受万人敬仰的帝国圣女，竟靠着生生抽干闺蜜的神血来维持神力。而那个被夺走一切的真正功臣，在绝望中第14次选择咬舌自尽。深夜的阴暗地牢深处，突然响起了沉重的脚步声，走来的正是受人敬仰的圣女拉维恩。旁边的神职人员连忙上前劝阻，说没必要亲自来这种肮脏地方。拉维恩却摆出一副悲天悯人的模样，声称绝不会放弃任何迷途的羔羊，更何况的牢深处关着的还是他曾经最珍贵的朋友。这番伪善的言辞让不知情的手下感动不已。阴暗的地牢深处，真正的圣女戴娜正被铁链死死挂起，连嘴巴都被严密的封住。随着沉重的铁门被推开，拉维恩缓缓走了进来。他假惺惺的打发走四周守卫，直到密室里只剩下他们2个人。拉维恩立刻收起伪善的面具，一边抱怨近期自身的神力枯竭，一边气势汹汹地走向被捆绑的戴娜。当看到桌上空荡荡的药瓶时，拉维恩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。他狠狠盯着虚弱的戴娜，声音里全是致命的威胁，喝问这次的取血量为何变少了，甚至叫嚣是不是皮痒了，想挨刀子。就在气氛剑拔弩张之际，骑士卡利德突然推门而入，他径直单膝下跪，主动向圣女拉维恩请命，说这种放血的脏活交给他来做就好。拉维恩听完顿时面露邪笑，称赞有骑士代劳再好不过。然而这一幕对被绑在墙上的戴娜来说，无异于晴天霹雳，她根本不敢相信昔日最信任的伙伴竟然彻底背叛了自己。拉维恩在旁边冷声叮嘱，这次需要的神血分量极大，千万不能有一丝一毫的浪费。卡利德没有半点犹豫，抽出了寒光闪烁的神圣宝剑，随着冰冷的剑锋无情划过，鲜血瞬间狂喷而出，地牢里只剩下戴娜痛苦万分的惨叫。卡利德下手极其残忍，嫣红的鲜血很快装满了药瓶。拉维恩在一旁冷眼旁观，眼神里没有丝毫怜悯。卡利德恭敬地奉上装满鲜血的药瓶，拉维恩接过去，轻轻摇晃，像是在欣赏无上的珍宝。紧接着，他竟然当场仰起头来，将这整瓶鲜血一饮而尽。神血刚一下肚，拉维恩身上轰然爆发出璀璨的神芒，他得意至极地狂笑起来，赞叹戴娜的神力果然非同凡响。而被死死捆绑的戴娜，只能用满含恨意的目光怒视着眼前这个禽兽。拉维恩饮尽神血之后，反而倒打一耙恶人先告状，他把所有的罪过全扣在戴娜头上，叫嚣要不是戴娜抢走本属于他的尊荣，自己根本不必每天来这恶臭地牢抽血。拉维恩甚至嚣张地动手凌辱，冷笑着讽刺戴娜，若觉得不公，就去向女神祈祷忏悔。被抽干鲜血的戴娜意识逐渐模糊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拉维恩与卡利德扬长而去。临走前，拉维恩丢下冰冷刺骨的告别，随着沉重的铁门轰然关闭，地牢再次陷入无边无际的漆黑与绝望。这就是如今看似光鲜亮丽的奥斯汀帝国，在这里，圣女的尊贵地位甚至能与皇帝平起平坐。但世人鲜少知道的是，在这无尽的光明到来之前，这片大地曾是一座彻头彻尾的炼狱。当年可怕的瘟疫肆虐大荒，残暴的魔物横行霸道，无边的大地上布满了绝望的尸骸。那是一个彻底看不到希望的黑暗时代，没有任何人知道这片人间地狱究竟该如何救赎。绝望的士兵们被魔物大军逼入绝境，以为今日必将全军覆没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道神圣的曙光撕裂阴霾，伟大的女神埃斯皮托斯亲临这片陷落的废墟，崩盘的战局在瞬间发生逆转。有了神力的加持，军队重新燃起滔天的斗志，高喊着女神尊号，向魔物发动大反攻。在女神的庇护下，帝国终于将黑暗势力彻底荡平，由此开启了长达数百年的辉煌时代。靠着这份神圣的救赎，帝国走向了前所未有的黄金巅峰。人们建立起宏伟的神殿，虔诚供奉能够与女神沟通的圣女，沉溺在似乎永无止境的和平之中。阴暗潮湿的地牢深处，戴娜依然被沉重的枷锁捆死。突然，寂静的走廊里传来一阵细碎的脚步声，那扇尘封已久的铁门被缓缓推开。嘘，该给死囚喂饭了。几名侍女提着油灯，小心翼翼地走入地牢。新来的侍女安妮一看到眼前的惨状，吓得当场愣在原地。同伴连忙扯住安妮，要她闭嘴，警告她这里关押的可不是寻常犯人，他们的任务仅仅是例行灌汤，多余的事情绝对不要过问。可就在他们准备动手灌食的刹那，被悬挂着的戴娜突然猛地抬头，那双摄人心魄的眼睛直勾勾锁定了安妮。你能听到我的精神传音对吧？立刻帮我把嘴上的封印解开。一道冰冷至极的声音在安妮脑海中轰然炸响，同伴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安妮就已经像失魂落魄的傀儡般走了过去，伸出手就要去解开那道禁锢。同伴这一声厉喝让安妮猛地清醒过来，完全想不起自己刚才为何失控。嘴上的封印被揭开后，戴娜终于能够发出声音，她深深地注视着安妮，轻声说了句谢谢。可谁也没有料到，她挣脱封印后的第一件事竟是毫不犹豫地咬舌自尽。刹那间，整个地牢陷入一片混乱，侍女们吓得尖叫连连，疯狂喊人前去召集祭司。所有人都以为这个可怜人彻底咽气了，可谁又能想到，对于这位被帝国抹杀的真正圣女戴娜而言，这仅仅是她第14次死亡的开始。在一声声急促的呼唤中，戴娜猛地惊醒过来，还沉浸在死亡的恐惧里，整个人彻底懵了。就在这时，耳边传来一道关切的声音，询问她是不是身体不适。戴娜定睛一看，彻底愣在当场，眼前满脸担忧的女孩居然是拉维恩。看对方的身形模样，分明还是个小孩子。她环顾四周，才发现周围大有不同，这里根本不是阴暗的地牢，而是神殿的训练室。难道说自己又一次重生了吗？
拉维恩见他状态不对，伸手想要去触碰他，戴娜却本能的退缩躲开，气氛顿时有些尴尬。戴娜连忙低下头，借口说自己只是胃不舒服，还客气地道谢。拉维恩叹了口气，抱怨说听到他这么见外，心里真的很难受，接着又笑着凑上前，强调他们可是好朋友。看着拉维恩灿烂的笑容，戴娜只觉得讽刺无比。曾经自己也傻傻相信过这笑容，可结果又如何？当他被守卫用长枪死按在地上，哭喊着求对方放过时，换来的却只有拉维恩肆无忌惮的嘲笑。前世的记忆瞬间涌上心头，拉维恩恶毒的言语至今还在耳边回响。那个女人曾高高在上帝警告说他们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让戴娜认清自己的身份。可一睁眼，眼前的拉维恩却满脸温柔，劝她不舒服就快去休息。戴娜只能强装镇定，随便应付了几句，便急忙转身跑开。还没走多远，周围的议论声就传了过来，大家都在私下嘲讽，说他一个卑微的见习生，凭什么能和高贵的拉维恩搭话？神殿里严苛的等级规矩，压得人根本喘不过气。旁人还在热烈议论，笃定拉维恩将来必能当上圣女。戴娜听在耳中，心里只有无尽的冷笑。由于重生的强烈副作用，她的身体实在撑不住了，只能硬着头皮去请假，结果又换来一顿嘲讽。导师责备她没有神力，还不努力，周围人也在等着看她的笑话。戴娜只能低头妥协，随后急忙转身离开。刚走出大门，身体就彻底到达了极限，直接重重栽倒在地。熟悉的窒息感从心涌来，自己竟然又一次复活了，这让戴娜彻底崩溃。为什么连死都成了一种奢望？但现在不是绝望的时候，她必须立刻确认今天到底是什么日子。她一把推开大门，无论还要重生多少次，房间里的陈设毫无变化。戴娜熟练地抽开抽屉，翻出了自己的日记本，定睛一看，上面的日期赫然写着381年8月。戴娜整个人彻底愣住了，因为前2次重生，她都是在382年4月醒来，这一世竟然提前了整整1年。难道冥冥之中有什么被改变了？这会是她逃离轮回的最后机会吗？可这个念头刚一萌生，她就立刻合上了日记，不敢再继续妄想。期望越大，最终换来的只有更深的背叛与绝望。况且，就算时间提前了，又能如何？作为一个身无分文的神殿锅，她根本无处可逃。曾经拼尽全力想要摆脱命运，最终却依然被拽回原点。如果这一世注定要重复折磨，那至少祈求上天这次能给他一个不一样的结局。为了摆脱这无休止的折磨，戴娜做出了一个疯狂的决定。她试图用最极端的方式强行结束自己的生命，残酷的现实却给了她一记重锤。地上的血迹尚未凝固，体内的神力就自发运转起来，瞬间将伤口愈合得完好如初。这股神力如今成了禁锢她的枷锁，只要神力依然存在，她连选择死亡的权利都没有。在这座与世隔绝的神殿里，她根本无能为力，唯一的解脱之法就是像前世那样，依靠地牢里的神圣道具封印神力。这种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轮回，究竟什么时候才是尽头？戴娜推门走到了院子里，凝视着耸立在神殿前的女神雕像。曾经的她也曾虔诚地崇拜着这里的一切，可谁又能想到，在来到神殿之前，戴娜不过是个流落街头的小乞丐，每天只能向路人伸手乞讨，讨要一口微薄的食物。直到那天，一位神父在人群中注意到了她。老神父仔细打量过她后，说出了一句彻底改变她命运的话：这小女孩体内竟然蕴藏着罕见的神力。就因为这句话，戴娜被带回了这座神殿。虽然这里的人从未给她好脸色，但至少从那天起，她再也不用忍饥挨冻。修女推开房门，告诉她，以后这里就是她的房间。对于一个从小流浪、从未感受过温暖的孩子来说，能拥有一个属于自己的角落，就已经觉得是莫大的恩赐。可谁又能料到后来她会因此失去一切？她站在女神雕像前，内心装满了委屈与不甘。为什么要赋予她这该死的神力？为什么要让她来到世上受尽折磨？她真的不想再被任何人利用了，甚至卑微的向女神祈祷，求她直接夺走自己的生命。她真的快要撑不下去了。就在万念俱灰的时刻，阵风拂过神殿，他脑海中猛然闪过一件大事。如果记忆没有偏差，这个时期的神殿似乎即将举办一场盛大的庆典。戴娜脑海中灵光闪现，瞬间产生了一个大胆的计划。神殿每年都会举办盛大的庆典，帝国4大公爵都会亲临现场，这其中就包括那位凶名在外的大人物德温大公。传闻凡是他领兵打过的仗，就从来没有输过，所过之处寸草不生，简直就是一个嗜血的杀神。戴娜打定了主意，要是敢当众去招惹这种狠角色，对方肯定会当场要了自己的命。可他光顾着出神，脚下突然一撞，手里的苹果唰的洒了一地。面对别人的责怪，戴娜只能低声道歉。看着散落一地的苹果，戴娜心里比谁都清楚，那该死的神力会自动治愈她，靠自己根本死不掉。既然自己下不去手，就只能借别人的刀了。她必须死在那个怪物大公手里。戴娜急匆匆往前跑，身后却突然传来一声呼唤，这声音让她停下了脚步。回头一看，居然是卡利德。他温柔地问戴娜要去哪里。作为名门望族出身的见习骑士，卡利德在神殿里人气极高，也是唯一对戴娜温柔的人。可戴娜心里再清楚不过，等卡利德以后成了圣骑士，一切就全变了。在戴娜前几世遭受折磨时，这个看似温柔的男人却从来没有伸出过援手，他不过是个虚伪的家伙罢了。卡利德关切地问他怎么了，戴娜却只是冷冷地回了一句，说自己没事。他找了个借口说要去帮忙准备庆典，便急匆匆转身离开，只留下卡利德一个人站在原地，纳闷自己是不是做错了什么。画面一转，来到了特尔西亚家族气派的府邸。
在这里有一位备受瞩目地管家本，女仆们一看到他，就兴奋地围上来打招呼。本也总是挂着温柔的微笑，礼貌地回应每个人，在大家眼里，他简直就是完美的代名词。难怪大公会把我留在身边整整10年，甚至有传言说，只要是府邸里的事情，就没有本不知道的，连飞过一只鸟，他都能叫出名字。可实际上，这差事可真没大家想的那么轻松。本在心里默默叹气，伺候这位德温大公真不是一般的累。去神殿参加庆典，大伙都穿得一身白，可德温偏要穿得一身黑。本刚想劝他多准备一套衣服，德温回头冷冷看了一眼，本吓得立马把话咽了回去。两人刚走到楼下，小儿子裘德就兴高采烈冲了过来，看着这小子脸上的创可贴，德温问他是不是又跟人打架了。裘德挠着头打哈哈，硬说是赛跑受的伤。德温也懒得深究，交代他在家别惹事。一旁的丹尼斯合上书本，沉稳地接过了话茬，说有他在绝对出不了乱子。德温准备出门，顺口问两个儿子想要什么礼物。丹尼斯倒是一如既往爱学习，指明要一本神殿限时发售的绝版书。轮到裘德时，这小子直接语出惊人，大喊着想要一个妹妹。这话一出，在场的所有人直接傻眼了。德温无语地问他到底在想什么，结果裘德理直气壮地抱怨说别人家都有妹妹，就他没有。德温叹了口气，训斥他别整天胡闹。裘德一听，顿时有些赌气地转过身去，小声嘟囔着反正每次都会被拒绝。裘德甚至赌气觉得父亲就是偏心哥哥丹尼斯，这话让德温有些始料未及。他耐下心来劝说道，如果只是想要个同龄玩伴，找个侍从就行，唯独妹妹绝对不行。裘德不解地追问为什么，德温只能实话实说，因为他们现在没有母亲。可小孩子哪懂这些？裘德反问这有什么关系？这下可把德温给难住了，这种事根本没法跟小孩子解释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看向一旁的丹尼斯，想让大儿子帮忙解围。丹尼斯推了推眼镜，淡定地说，其实这事倒也不是不行。这话一出，父子俩都愣住了。丹尼斯笑了笑，提出了一个意想不到的办法，直接去领养一个不就好了。马车在干道上不紧不慢地行驶，德温靠在车厢里，脸色阴沉，一言不发。身旁随从本轻声开口劝慰大公，阁下不必把小少爷的话放在心上，小孩子的想法总是变幻莫测。德温叹息一声，无奈回应，起初我也以为那只是一句玩笑，可如今心里却怎么也放不下。因为没有母亲陪伴，德温总觉得深深亏欠孩子。过去无论他们要什么都会无条件满足，可到头来用物质代替陪伴，反而彻底害了他们。孩子们对轻易得到的东西迅速失去兴趣，甚至连与人相处都变得冷漠无比。他们一天天长大，却仿佛彻底失去了爱人的能力。德温心中灵光一闪，倘若真能领养一个善良的孩子，或许能让那两个臭小子学会怎样去爱。一旁的本听闻这个想法，瞬间愣住，这可完全不像大公平日雷厉风行的作风。但他直觉感到大公这次格外认真。德温打定主意，准备在此次出行中物色合适人选。说话间，马车已然抵达神殿。神殿的庆祝典礼举办得盛大隆重，台上的人滔滔不绝宣读祝福，台下的德温却只觉得枯燥乏味，忍不住连连叹气。而此时的戴娜正躲在角落暗中观察，看着被人群簇拥高高在上的德温，他心中顿时凉了大半。距离如此遥远，别说寻找机会刺杀自己，甚至连靠近他的可能都没有。就在戴娜准备行动时，身后突然传来同伴嚣张的呼喝，对方理直气壮地命令他去仓库搬运椅子。对方借口自己事务繁忙，把修女交代的杂活全甩给了戴娜。戴娜指了指自己，对方却连表面功夫都不做，直接当众大声嘲讽，说他不过是个卑微低贱的孤儿，根本没有资格拒绝命令。若是换作以往，戴娜或许只能默默忍气吞声，可这一次他没有退缩，冷冷对了回去，提醒对方这原本就是他自己的任务。这句话瞬间将对方彻底激怒，指着戴娜大声质问，强调自己身份高贵，而戴娜一出生就注定卑微低劣。四周的嘲笑声铺天盖地而来，都在指责他自不量力。戴娜低头沉默不语，世上又有谁愿意一出生就是孤儿？然而这一切冲突其实全都在他的掌控之中。戴娜悄悄斜眼看向大殿门口，他猛地站起身子，因为他惊觉大公突然失去了踪影。他焦急地向四处张望，这可是自己梦寐以求的唯一机会。终于在人群缝隙中，他捕捉到了那个正要离开的黑色背影。可还没等他迈开脚步，刚才找茬的女孩一把死死拽住他，大声厉色质问他要去哪里。这一声喧哗直接惊动了巡视的修女，修女厉声训斥两人不该在典礼上胡闹。恶毒女孩反应极快，立刻恶人先告状，声称是戴娜突然发疯站起，自己只是在好心劝阻，暗中还低声威胁戴娜乖乖配合。修女目光严肃地盯紧戴娜，追问她究竟要去何处。戴娜只能咬紧牙关，顺着谎言应答，谎称自己正要前往搬运椅子。她内心焦急万分，若是再耽搁片刻，大公恐怕就要彻底消失在视野中。修女冷声警告他别再惹是生非，命令他赶紧前去干活。戴娜赶忙答应下来，拔腿便朝大殿之外疾奔而去。戴娜在庞大的神殿里拼命穿梭寻找，倘若错失这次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她的解脱计划将彻底泡汤。可放眼望去，周围根本没有那个人的身影。就在他几近绝望的关头，前方终于浮现出那个熟悉的挺拔背影。德温大公赫然就在前方，正步履沉稳地准备离开神殿，凝视着那个高大威严的背影。戴娜内心不禁泛起阵阵恐惧，这可是个威名远扬杀人不眨眼的怪物，自己真要主动送上前去寻死吗？可一想到过往遭遇的痛苦折磨，她明白自己早已没有任何退路，
这绝对是唯一能让自己解脱的机会。他一咬牙，下定决心，径直朝对方发狠冲了上去。戴娜再也顾不上暴露身份，扯开嗓子大声叫住了正要离开的德温。这突兀的喊声瞬间惊动了四周守卫，拔出利剑，齐刷刷如潮水般将他死死包围。面对眼前闪烁着寒芒的冰冷刀锋，戴娜没有丝毫退缩惧色，反而扯着嗓子大声恳求，声称自己有至关重要的机密相告，恳请大公赐予片刻时间。打量着眼前这个瘦弱胆大的女孩，德温示意守卫退下放行。待到戴娜快步走到跟前，德温居高临下，眼神冷漠的发问：“看你这身修女服饰，你应该就是本期的圣女候选人吧？”德温语气冰冷地质问对方，貌似拦下自己究竟有什么图谋。戴娜表面虚着应付，心中却在飞速盘算着距离。要想伤到这个实力恐怖的男人，自己就必须再贴近一些。他强行压下剧烈的心跳，让自己冷静，紧接着猛地从袖口抽出藏好的匕首，尖叫着朝德温胸口狠刺过去。这突如其来的刺杀举动，把周围的侍卫吓得魂飞魄散，惊恐的大喊：“大公，小心！”然而德温连眉头都没有皱一下，反手精准死死扣住了他的手腕。看着眼前这个自不量力的孱弱女孩，德温心中只感到荒谬至极，竟然真的有人敢在神殿当众行刺自己。他发力一把夺过刺来的匕首，嘴角挂着冷笑，嘲讽质问：“难道你以为凭这种幼童玩具就能杀死我？”紧接着，德温将锋利的刀尖反向直准了戴娜，厉声命令他立刻如实招来。究竟是幕后什么势力指使你来的？无尽的折磨像逃不掉的死循环。拉维恩阴冷的宣告还在耳边回响。逃离地狱的戴娜真能躲过这一劫吗？画面转过，德温正挥舞匕首，死死逼问：究竟是谁派戴娜来行刺的？若不说出幕后指使，现在就送他上路。面对这致命的威胁，戴娜不仅没有任何害怕，反而嘴角微微上扬，笑了出来。对他而言，死亡反而是求之不得的解脱。看着眼前这个古怪的少女，德温心中无比纳闷，死到临头怎么还能笑得出来？戴娜看着自己的双手，这一次终于能彻底解脱了，只要这一刀刺下，就能告别痛苦。寒光闪过，鲜血飞溅，戴娜脱力般倒在地上。德温忍不住冷笑一声，这场景简直荒谬透顶。这小丫头根本不是来刺杀的，分明是送上门来寻死的。德温再次厉声质问，是不是神殿指使他来的？对方究竟给了什么好处？可戴娜只是默默垂头，咬紧牙关，一言不发。见他死不开口，德温果断挥手下令，直接把他押送回神殿去。一听到要被送回神殿，戴娜彻底陷入疯狂，拼尽全身力气大喊让人停下，千万不要把我送回神殿，求求你现在就杀了我！德温猛地停下脚步，转身冷冷地打量着他。戴娜狼狈地趴在地上哀求，自己绝对不会有丝毫反抗，只要能死在这个地方怎样都行，他宁愿死在这里，也绝不再回那个可怕的地狱。这番话让德温若有所思，立刻挥手命令守卫松手。守卫闻言赶忙放开少女。德温步履沉稳地走到戴娜面前，弯下腰低沉地问了一句：小丫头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戴娜怯生生地抬起头，声音微弱地说自己今年12岁了。听到这个岁数，德温眼神深邃地审视着眼前的小女孩。谁能想到，平日里冷酷无情的凶悍大公，竟然破天荒伸出手，温柔地摸了摸她的头。德温直视着她的眼睛，缓缓开口道：既然你宁死也不肯回神殿，那要不要来做我的女儿？这话犹如惊雷炸响，戴娜整个人彻底懵了。做这位大公的女儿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戴娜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战战兢兢地小声确认：您真的决定要收养我吗？旁边的随从急得大喊大叫：收养刺客是不是太草率了？德温面色极其平静，表示自己原本就在寻找合适的孩子，况且他现在非常中意戴娜。戴娜眼神依旧有些犹豫，低声说自己只是卑微的孤儿，根本配不上这份今天的大好运。德温对此全不在意，霸气十足地告诉他，只要成为他的女儿，他就是普天之下尊贵无比的人。高贵的身份对一直被踩在泥泞里的戴娜来说，简直就像是一场不敢醒来的美梦。戴娜在内心深处告诫自己，不要再继续胡思乱想了，眼下最要紧的事情是必须立刻摆脱神殿的魔爪。她缓缓抬起头，下定决心，坚定地答应，请您收养我吧。看着眼前的女孩，德温心里却在不断盘算，这孩子根本不会使用刀刃，本性也称不上凶残恶劣，到底承受过怎样非人的折磨，才能让12岁的孩子一心求死？德温正准备带他离开，忽然再次停下脚步问他，对了，你究竟叫什么名字？听到这个问题，戴娜整个人僵在了原地。在这个冰冷无情的地方，从来没有人关心过他的姓名。德温微微点头，让戴娜先在此处耐心等待几天，等手续全部办妥就来接他。为了表达友好，德温特意挤出了一个微笑，可那凶狠的脸庞笑起来十分吓人，吓得戴娜本能的后退了一步。德温气氛有些尴尬，连忙解释自己天生面相凶恶，笑起来确实不太好看。不料戴娜却轻轻摇了摇头，说只是太久没有其他人对自己露出过这样温柔的笑容了。这话让旁边的随从听得满头大汗，自家大公这表情也能叫温柔吗？这姑娘以前究竟过着怎样惨烈的生活？德温狠瞪了随从一眼，警告他少多嘴，随后转头告诉戴娜，等本周的庆典结束，就可以直接带她回庄园了，还要再等漫长的5天吗？戴娜默默抬头看着天空，只能祈祷时间能过得快一些。神殿的神官一脸不可置信，询问德温是否真要收养圣女候选人。德温态度异常坚决，当场给出了肯定的答复。这话让对面的神官面面相觑，脸上满是为难的表情。
神官试着打起太极，声称候选人都是神殿至宝，原则上绝对不能放人。但随后神官又话锋一转，表示只要不是热门人选，倒也不是完全没有商量余地。神官翻着名册询问公爵相中了谁，德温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报出了戴娜的名字。神官听到这个名字，当场愣住，翻遍名册才在角落找到，原来对方只是个贫民窟出身的低等候选人，这让神官百思不得其解，不懂公爵为何偏偏挑了个最不起眼的存在。不知死活的神官还在出言奉劝，直言这丫头神力极其微弱，对大公根本毫无价值，建议换个更有潜力的苗子。德温眼神一冷，直接反问：我的选择有问题吗？我看你们是不想要舌头了。冰冷的杀意瞬间席卷全场，神官吓得面如土色，不敢吭声。旁边的本见状立刻上前打断，直接拍板定下人选，警告对方别让大公重复第二遍。紧接着本掏出支票递了过去，微笑表示这是大公的一点心意。神官凑近看清上面的金额，当场吓得目瞪口呆，那上面赫然写着整整100万金币，沉甸甸的巨款瞬间砸得神殿上下再无半点意义。本笑着催促神官以最快速度办妥收养手续，看在巨款的份上，神官自然满口答应。等德温与本前脚刚离开，这两个神官便撕下了伪装，他们根本没打算将钱上交神殿，而是当即决定私吞这笔天降横财。反正对方只是个无人问津的平民孤儿。此时另一边的神殿小屋内，戴娜身上的伤口已彻底愈合，望着窗外明媚的阳光，她感到这一切宛如梦境。曾经因为体内那股诡异的力量，她以为自己终生都将困死在这阴暗之地，没想如今竟真能离开。可她的内心依然忐忑不安，高门贵族的心思向来难以揣摩，万一这只是大公的一时兴起，自己又该何去何从？万一大公中途反悔，他的下场恐怕会更加凄惨。即便真的进了大公府邸，还要面对大公的双胞胎儿子丹尼斯与裘德。在那些云端的贵族眼中，平民出身的孤儿与蝼蚁无异。不过这一切对他而言都已不再重要，他踏入公爵府的唯一目的不过是寻找一个彻底解脱的机会，只要能支撑到那一刻便足矣。修女居高临下的严厉警告，抵达大公府后必须百依百顺，听从吩咐，出了神殿的大门就绝不允许再次返回，最好将这里的一切过往通通抹去。戴娜试探着低声发问，倘若对方中途反悔抛弃了自己，又该如何是好？修女冷笑着给出了无情的回复，那就自生自灭去吧，如今的神殿早已没有你的立足之地。听闻此言，戴娜彻底看清了神殿的虚伪，暗骂从前的自己过于愚蠢，竟会对这冰冷修道院抱有幻想。收拾好行李走出长廊，他迎面撞上了拉维恩。拉维恩满脸狐疑地打量着包裹，纳闷这卑微的丫头清早要前往何处。见修女恭敬地迎上前来招呼，拉维恩随口编造了刚做完晨祷的谎言，他装作关切地打听一大早要把这丫头带往何处。修女迟疑片刻后坦言告知，戴娜今日便要前往大公府邸，乃是大公阁下亲自选定的养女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拉维恩如遭雷击，当场愣在原地。他强压下心中的嫉恨，假意声称二人私交甚笃，想要单独与戴娜道别。修女并未产生怀疑，爽快地转身离开。可刚走到偏僻无人的拐角，拉维恩便瞬间撕下了伪装的面具。他死死掐住戴娜的胳膊，厉声质问她是不是早就暗中勾结大公。戴娜连声否认，拉维恩却满眼嫉恨与阴狠，发疯般质问区区一个贱民，凭什么被大公相中？拉维恩肆意嘲弄戴娜卑贱的出身，骂她不过是个毫无价值的废物孤儿。然而下一秒，拉维恩却骤然松开了双手，瞬间变脸堆满笑容，连声道歉，声称刚才不过是一时失言。他甚至装出一副委屈落泪的模样，狡辩是因为舍不得好友离去才举止失控。听到朋友这两个字，戴娜心中泛起阵阵恶心与讽刺，正是眼前这个蛇蝎妇人曾经亲手将她推入万劫不复的深渊，如今竟能若无其事的演戏伪装，盯着拉维恩丑陋虚伪的嘴脸。戴娜在心底暗下决心，过往遭受的一切苦难血债，来日定要这女人百倍奉还。戴娜神色真诚地看向拉维恩，表示离别之际想奉上一份真挚的祝福。拉维恩心生疑虑，不知这被欺凌的丫头究竟意欲何为。戴娜主动握紧拉维恩的手，口中深情地祝愿对方日后能成为仁慈的圣女，可内心深处却在疯狂地诅咒这毒妇终其一生也别想踏上圣坛。她表面含笑祝愿对方前程似锦，心中却期盼对方也沦入绝境，亲身体验自己曾历经的绝望与痛苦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戴娜狠狠甩开了对方的手，冷笑着表示祝福完毕。拉维恩虽感诡异莫名，却依旧皮笑肉不笑的道谢。拉维恩死死凝视着戴娜远去的背影，一股莫名的寒意骤然涌上心头。刚才那丫头的眼神犀利如刀，仿佛早已洞穿了自己隐藏的所有阴谋，令他感到极度不安。不过拉维恩很快收敛神色，发出一声冷笑，将这股不安强行压下。在他看来，今日一别后，这低贱的孤儿便会永远消失，两人此生绝无可能再次相见。月光洒落在阳台上，女人静静凝视着夜空，听到身后的脚步声，她微笑着转过身来，走来的正是德温。她有些担心地上前问他为何半夜吹冷风。女人抬头看着星空，轻声对德温说道：如果以后我们能有一个女儿。修女指着远处的林荫小路，告诉戴娜路的尽头会有人接应。神殿重门轰然关闭，彻底切断了她的退路。戴娜独自走在林荫道上，虽然重获自由，前路却依然一片未知。看着远处矗立的城堡，她心里无比清楚过往的自己毫无选择，而这一次命运又会将她带往何方。
曾经被背叛、被折磨的痛苦，还有无数次重生轮回的绝望，早已将他逼上绝路。但这一次完全不同，在被彻底抛弃之前，是他主动踢开了神殿，失去了顶替的圣女。他倒要看看神殿还能撑多久。刚走到小路尽头，一辆豪华马车早已停在路边。公爵助手本恭敬地迎上前，笑着向他行礼，表示自己已在此恭候多时。本态度客气地自我介绍，承诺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将全心服侍这位新大小姐。戴娜显得有些局促，主动向本打招呼问好。看着向自己躬身行礼的女孩，本赶忙连连摆手，直言小姐过于客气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尊崇，戴娜浑身感到很不自在，毕竟曾经的她从没受过这种待遇。本微微一笑，神色十分严肃地提醒道：“从现在起，您已经是特尔西亚家族的一员，这是帝国唯一的公国，而您就是大公唯一的女儿。您的一举一动都代表着整个家族的荣誉。”得知自己的言行竟然与如此庞大的家族绑定，戴娜心里满是惶恐。本看出了她的不安，柔声安慰道：“感到陌生非常正常，以后慢慢习惯就好。”戴娜跟着本踏上马车，直到此刻她才有了实感，自己真的要成为公爵养女了。坐进车厢后，戴娜主动开口致谢：“多谢您特意前来接我。”对面端坐的德温面色冷淡，语气平静地表示自己不过是在履行承诺。望着眼前冷漠的公爵，戴娜心里反而踏实了许多。对方显然不是虚伪谎言之徒，这可比那些口蜜腹剑的小人好太多。比如那个无比虚伪的拉维恩。只不过车厢内的氛围一时间尴尬到了极点。德温打量着躲在角落的戴娜，心里不禁暗自纳闷，这姑娘坐得如此之远，难道是自己长得太吓人了？注意到她身旁破旧的小包，德温主动开口打破沉寂，询问她是否只带了这点行李。戴娜老老实实低头回答，自己本就没有任何衣物积蓄。德温顺口接道：“那以后需要购置的东西可就多了。”不料戴娜听到这话，顿时吓得浑身一抖，赶忙慌张摆手拒绝。她把头埋得极低，声音微弱如蚊呐，称自己什么都不需要，因为在她心里用不了多久，这一切荣华富贵都将与她无关。这下彻底轮到德温犯愁了。若这丫头能像家里的裘德那样，天天缠着他索要礼物，事情倒还简单。如今他什么都不敢要，自己究竟该送些什么，才能真正让他展露笑颜？凝视着眼前的女孩，德温脑海中灵光一闪，他突然想起多年前对妻子许下的那个深情承诺，将来若有了女儿，一定要赋予她一个如璀璨繁星般闪耀的名字——埃斯特。德温注视着女孩，沉声说道：“为了祝福你的全新开始，我要赠予你一个新名字，从今日起，你的名字就叫埃斯特，意味像璀璨繁星般闪耀的孩子。”他满心局促的怯声说道：“如此美好的名字，根本不配用在我的身上。长期置身于无尽黑暗中的他，从未敢奢望自己也能有展露光芒的一天。”德温坚定的摇头，断然否定了他的自卑。从此刻起，你将比世上任何人都要耀眼，因为你是特尔西亚家族唯一的千金。凡是你所渴望的一切，我都会倾尽全力满足你。这番话瞬间击中了戴娜的心房，哪怕早已做好放弃生命的准备，这一刻她却生出了贪念。即便只有这短暂的一刻，她也渴望拥有专属于自己的璀璨姓名。多年积压的无尽委屈在此刻彻底溃堤，埃斯特终于放下所有防备，带着哽咽轻声致谢：“多谢您公爵大人。”车轮滚滚向前，原本满是戒备的女孩，此时已在对面安然睡去。看着她安静柔和的睡脸，德温心中泛起一阵酸楚，这本该是他这个年纪应有的模样。可回想起他此前那绝望的眼神，德温的心就像被重重揪紧，那是看淡生死，随时准备赴死的眼神。这种眼神，他只在尸横遍野的战场上见过。这孩子曾经究竟受过何种折磨？德温细细打量着睡梦中的埃斯特，这才注意到他身上的衣物破旧肮脏且极不合身。无尽的怒火瞬间在德温胸中喷涌，那群虚伪的神殿神职竟敢如此虐待他的女儿，这笔血债他绝不会善罢甘休。他当即向着车厢外怒声暴喝。本守在车外的本赶忙恭敬应声，询问公爵大人有何吩咐。德温冷声下达命令，马车立刻掉头前往服装店。车外的本瞬间满头大悟，不明白为何要突然掉头折返。德温态度极其果断，直接点名前往顶级高定店奥达尔。男孩轻声开口：“你现在终于有家了。那位大公是个怎样的人？”埃斯特摇了摇头：“我也不太清楚，但他和以前见过的那些人都不一样。”他接着说道：“他不是个虚伪的人，而且非常守信用。”听到这里，男孩脸上露出了温和的笑容：“那就好，之前我一直很担心你，现在总算能放心了。”埃斯特有些不敢相信：“你居然一直在担心我？”男孩语气温柔：“那是当然，我可是一直都在看着你呢。”埃斯特转过头看着身边的男孩，一时间有些失神：“你到底是谁？”还没等他想明白，耳边就传来了呼唤声：“埃斯特，快醒醒！”埃斯特猛地惊醒，有些慌乱的道歉：“对不起，我竟然睡熟了。”德温语气温和：“没关系，下车吧，带你去个地方。”埃斯特还有些迷糊，德温接着解释：“这里是特尔西亚非常有名的地方。”马车停在了一栋华丽的建筑前，这里正是大名鼎鼎的克里斯汀高定店。德温看着他，平静的开口：“从现在开始，你需要准备各种各样的礼服了。”听到这句话，埃斯特整个人都傻了。马车刚停稳，克里斯汀就急匆匆地迎了出来，他满脸热情地打招呼，对大公的突然造访感到十分意外。德温道也直接坦言自己没有提前预约，这次来是为了给一个年轻女孩挑选衣服。克里斯听完有些诧异，女孩。此时的埃斯特躲在后面，看着自己身上破旧的衣服，担心对方会嫌弃自己太脏。然而克里斯汀并没有任何嫌弃，反而温柔地蹲下身子向德温确认：“这就是需要新衣服的小小姐吗？”德温给出了肯定的回答。克里斯汀微笑着问：“你叫什么名字啊？”
埃斯特一时间有些恍惚，下意识的想要报出救名字，我叫戴。话还没说完，德温便在一旁沉声打断。埃斯特。克里斯汀热情的拉起埃斯特，带他往里走。德温也在一旁温和的交代，说自己和本就在旁边等着，让他别有压力，看中什么尽管挑。克里斯汀把他安顿在舒服的沙发上，还塞给他几本画册，让他先挑着玩。可面对这么漂亮的大沙发，埃斯特却显得有些局促。他小心翼翼地问克里斯汀，自己真的能坐在这里吗？克里斯汀笑着告诉他，这有什么不行的。埃斯特这才猛地意识到，这里已经不是神殿了，以前在那个地方，要是敢不打招呼就坐下，肯定少不了一顿打骂。看着眼前温柔的克里斯汀，他轻声说了句谢谢。一旁的克里斯汀正悄悄地量着这个女孩，大公亲自带人过来，这可是破天荒的第一回。不过这孩子看起来确实有些局促，只是紧紧抱着画册。但克里斯汀是谁啊？那可是顶级高定店的老板娘。她立刻拿出店里的招牌新款，热情地向埃斯特推荐，直夸她皮肤白，穿这件粉色礼服肯定好看。看着眼前这件华丽的裙子，埃斯特却有些退缩了。这么贵重的衣服，他以前连想都不敢想。他有些慌乱的摆手，小声解释说自己平时根本没有机会穿。克里斯汀一听，立刻又爆出好几套不同风格的裙子，一件比一件精致漂亮。这下子可把没见过世面的埃斯特给彻底看花了眼。看着眼前这些华丽的裙子，埃斯特有些为难地小声嘀咕：“这些衣服太华丽了，我穿不合适吧？”克里斯汀倒也贴心，立刻拿来画册，让他挑自己喜欢的。埃斯特小心翼翼地指了指，选了几个最朴素的款式。克里斯汀一眼就看穿了，这孩子是不想太张扬。他温柔地笑了笑，说自己已经明白他的喜好了。接着，克里斯汀又夸他长得这么精致可爱，其实穿什么都会很好看。埃斯特有些不敢相信，自己真的可以吗？克里斯汀自信地拍拍胸脯，说自己最喜欢帮人打扮了，让埃斯特把一切都交给自己，保证会像魔法一样神奇。魔法这个词对埃斯特来说实在是太陌生了，但看着克里斯汀那充满自信的笑容，他心里竟然隐隐有些期待。而在试衣间外，德温和本已经等了很久，德温忍不住直犯嘀咕，换个衣服怎么要这么长时间？就在这时，本在一旁轻声提醒，说人已经出来了。德温下意识转过头去，这一看，他整个人直接愣在了原地。走出来的埃斯特已经换上了一身精致的新裙子，他有些局促地揪着衣角，小声地问德温，自己看起来是不是很奇怪？看着换上新裙子的埃斯特，德温一时间有些恍惚，他好像在女孩身上看到了亡妻艾琳的影子。如果当年他们能有个女儿，大概也就是这个样子吧。回过神来，德温由衷地夸赞道，这身衣服真的很适合你。听到这话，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他有些局促地揪着裙摆，小声地嘟囔着，能试穿这么漂亮的衣服，自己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可德温哪里肯就这么算了，他直接转头问克里斯汀，店里难道就这一件吗？克里斯汀立刻心领神会，笑着说还有好多呢。一听还要继续试，埃斯特慌得连连摆手说有一件就足够了。德温却霸气地表示自己最不缺的就是钱，让他只管去试，自己会一直在这里等他。埃斯特心里满是惶恐，这么好的待遇他以前连想都不敢想。克里斯汀这下可算是找着乐子了，拉着埃斯特一套接一套的试，什么可爱的、甜美的、优雅的，全给这孩子安排上了。克里斯汀在一旁激动地直拍手，直夸埃斯特就是个天生的衣架子。看着眼前这一幕，德温连眼睛都没眨一下，直接转头叫了一声本赶忙应声。德温语气平淡的吩咐，把刚才试过的那些全都买下来。本笑着答应，心里却忍不住直犯嘀咕，这位大公大人这是要彻底开启宠女模式了呀。可克里斯汀的热情还没完，嘴上说着这是最后一件，手里却又拿出了新花样。埃斯特整个人都快被折腾散架了，最后好不容易才定下来，把他之前挑中的那7套全部打包。看着累瘫在椅子上的埃斯特，德温走过去轻声说道，要是还想要别的，随时跟我说，再多挑几件也无所谓。埃斯特有气无力的摆手，不用了，真的已经够了。就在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克里斯汀拿着那身破旧的衣服追了出来，有些为难地问德温，公爵大人，埃斯特小姐换下来的旧衣服该怎么处理？德温看都没看那件破衣服，冷冷地丢下一句，直接扔了吧，他以后再也用不着这些了。听到这话，身后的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其实埃斯特心里很清楚，像他这样的人随时都有可能再次被抛弃，可今天发生的一切真的就像魔法一样，如果这只是一场美梦，他宁愿永远都不要醒来。随着马车缓缓停下，一座无比宏伟的城堡赫然出现在眼前。德温转过头告诉他，以后这里就是他的家了。看着眼前这梦幻般的城堡，埃斯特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马车刚停稳，城堡大门一开，2排仆人早就恭恭敬敬地候着了，管家也赶紧迎上来行礼。德温迈步往里走，顺口问了一句双胞胎在哪？管家说人在楼上呢。跟在后面的埃斯特看着这大阵仗，心里直犯嘀咕，这人也太多了，让他紧张的直揪衣服。德温刚想让人把那俩小子叫下来，楼梯上就传来一声大喊，裘德一溜烟的从楼上冲了下来，兴奋的直嚷嚷，问他爸什么时候回来的。这下可热闹了，裘德一眼就瞧见了德温身边的陌生女孩，扯着嗓子就问他爸这丫头到底是谁。德温眉头一皱，直接训斥他太没礼貌。埃斯特在旁边紧张的直揪衣服，他立刻反应过来，这俩人就是大公家的双胞胎少爷。被训了一顿的裘德满脸不服气，直嘟囔不知道名字能怎么叫。
而旁边戴眼镜的丹尼斯却一句话都没说，只是冷冷地盯着埃斯特，那冰冷的眼神看得埃斯特心里直发毛。德温道：“没废话，直接命令2个儿子下楼打招呼。”德温直接宣布，埃斯特以后就是他们的妹妹了。这话一出，裘德整个人都懵了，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突然多了个妹妹。埃斯特在一旁心里直犯嘀咕，觉得自己就像个突然闯进来的外人，他们肯定不会欢迎自己。还没等他想明白，裘德就一溜烟冲到了他跟前，直勾勾地盯着他瞧，觉得这个新妹妹可太有意思了。裘德甚至傻乎乎地问他爸，怎么这么快就生了个妹妹出来？旁边的丹尼斯实在看不下去，直接伸手捏住裘德的脸，骂他是个笨蛋，这明明是领养回来的。德温叹了口气，承认了丹尼斯的说法。裘德倒是一点不认生，凑上前直接盘问起来，问埃斯特叫什么，以前又是住在哪里的。埃斯特有些犹豫，但还是老老实实的回答，说自己叫埃斯特，是从神殿出来的。一听是从神殿来的，裘德顿时来了兴趣，刚想继续刨根问底，结果德温直接在后面沉下了脸，冷冷的警告裘德，要是再这么没礼貌，就直接把他的家庭教师给叫过来。这一招果然好使，裘德瞬间就老实了，找了个借口就想赶紧溜之大吉。可德温哪能这么轻易放过他，直接出声把人给叫住了。德温吩咐他，既然埃斯特已经是妹妹了，那就由他带着去熟悉环境。这下裘德可彻底炸毛了，直嚷嚷着为什么是自己，他还急着去跟朋友聚会呢。裘德还在做最后的挣扎，嚷嚷着让丹尼斯带路，结果一转头，丹尼斯早就溜得没影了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德温冷冰冰的声音就传了过来，问他是不是想抗命。这下裘德彻底没脾气了，胳膊拧不过大腿，他只能老老实实带着埃斯特上楼。2楼是父亲的住处，3楼和4楼是客房。他指了指楼上，说自己的房间也在4楼，让埃斯特在3楼随便挑一间。裘德边走边在心里抱怨，本来今天还要找朋友炫耀，结果被父亲硬压着来带路，真是郁闷坏了。可走着走着，他忍不住回头瞄了埃斯特一眼，这仔细一瞧，他心里突然打了个激灵，这新来的妹妹怎么看着有点像母亲？裘德没接话，直接带他走进了房间。当眼前的光彩洒满整间屋子，华丽优雅的陈设显露无遗，埃斯特看愣在原地，这里简直美得让人不敢相信。看到埃斯特选了这间房，裘德急得直接叫出了声，问他是不是真要选这间。埃斯特倒也通情达理，问是不是不能用，不能用的话自己可以换一间。裘德这下有些尴尬了，支支吾吾的解释说，这其实是他平时偷溜出去的秘密基地。看着埃斯特疑惑的样子，裘德最后还是妥协了，说这间房可以给他用，不过他可不打算做赔本买卖，顺势提出了一个条件，要埃斯特陪他去见一个人。埃斯特有些好奇的问那人是谁，裘德却一脸嫌弃的摆摆手，说只是个认识的傻瓜。接着他直接伸出了手指，非要和埃斯特拉钩约定。虽然有些摸不着头脑，但埃斯特还是伸出了手指，和裘德拉钩做好了约定。还没等2人多说几句，管家就找了过来，说大公现在要见他。埃斯特只能先赶过去，可一进门，眼前的景象直接让他看呆了。整张桌子上摆满了各式各样精致的甜点，看着正准备吃点心的德温，埃斯特忍不住犯嘀咕，这位看起来冷冰冰的大公居然是个甜食爱好者。看折满桌的甜点，埃斯特却一口都没动。德温有些纳闷地问，怎么了？是不喜欢甜食吗？埃斯特只是小声说了句没什么。德温也没多问，直接把收养文件推到了他面前，只要在上面签了字，他就正式成为这个家的一员了。看着眼前的协议，埃斯特心里却有些不是滋味，明明签个字就能留下，可这种用契约绑定的关系反而让他觉得更加疏远了。签好字后，德温向他表示祝贺，埃斯特也只是礼貌地道了谢，脸上并没有多少喜悦。看着无精打采的埃斯特，德温心里直犯嘀咕，本以为这孩子会很高兴，怎么反倒一点精神都没有？这丫头心里到底在想些什么？签完字后，埃斯特坐立不安，只想赶紧离开这个地方。结果一抬头，一块点心直接递到了嘴边。德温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坐到了他身边。德温轻声说尝尝看。埃斯特试着咬了一口，这味道直接把他给惊艳到了，这也太好吃了。看着他吃得开心，德温也跟着笑了起来。德温温柔地对他说，以后想吃多少都行，在这个家里绝对不会再让你受委屈。他希望这个饱受折磨的孩子以后每天都能开开心心的。德温温柔地对他说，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女儿了。夜深了，管家轻声来报说埃斯特已经睡下了。德温点了点头表示自己知道了，但他并没有去休息，而是转过头看向了坐在对面的2个儿子。这下子父子3人的谈判要开始了。新的一天悄然开始，柔和的阳光洒在古老城堡上。埃斯特在华丽的房间里醒来，只觉得眼前的阳光有些刺眼。他早已记不清自己有多久没睡过如此安稳的好觉了。以前在阴暗潮湿的神殿地下室，他习惯了在恐惧与寒冷中醒来，面对如今突如其来的舒适与奢华，他反而感到一阵手足无措。就在这时，房门被轻轻推开，专属女仆多罗西带着微笑走进来，热情地向他问好。埃斯特有些局促不安，下意识地用敬语小心回答。多罗西见状连忙提醒他，之前不是约定好要轻松交谈吗？这样称呼可就太见外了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道歉，坦言自己还没适应身份的转变。多罗西笑着安慰他，以后日子还长，慢慢就会习惯。随后便催促他起身准备去吃早餐。多罗西笑着主动提议要帮埃斯特好好打扮一番，埃斯特没有拒绝，
甜甜地道了一声谢谢。这新生活的第一步看起来比想象中顺畅得多。收拾妥当之后，埃斯特满怀期待地来到餐厅，可刚一跨进门，眼前的景象却让他瞬间停住脚。偌大的精致餐桌上居然只摆放了3套餐具，这背后的意味再明显不过，这个家根本就没准备他的那份。也是，自己本就不是这里的血亲，又何必自作多情去期待呢？就在他满心失落准备退缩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冷峻的声音，问他傻站在门口干什么。来人正是丹尼斯。他主动开口解释，没摆餐具只是因为还不清楚他习惯坐哪个位置，叫他别在门口傻站着。他还顺口埋怨了一句，求的那小子到现在都还没起床。听到这番话，埃斯特悬着的心这才落了地，有些不好意思的跟在他身后入座。两人在餐桌前对面坐，空气中弥漫着一丝微妙的尴尬。丹尼斯主动打破沉默，向他再次确认了姓名。埃斯特拘谨地应了一声，随后丹尼斯便吩咐身旁的管家给埃斯特也倒上一杯温水。管家立刻恭敬地上前伺候，这突如其来的细心照顾让埃斯特受宠若惊。丹尼斯看着管家倒水，主动找起话题，直言早起多喝水对身体好，还建议埃斯特以后也要多喝。这一出直接让埃斯特愣在原地。他原本以为这个戴眼镜的哥哥对自己会有很大的偏见，没想到对方居然会主动关心他。看着丹尼斯脸上温和的笑容，埃斯特心中的戒备终于彻底放下。不过这两兄弟态度之所以转变，全靠昨晚大公德温的严厉警告。在昨晚的家庭会议上，德温直接给2个儿子立下铁律，不管埃斯特以前是什么身份，现在他就是这个家不可侵犯的一员，谁要是敢欺负他，绝不姑息。德温还特意点名了小儿子裘德，让他收敛那毛躁冲动的脾气。裘德当时就急得嗷嗷直叫，抱怨为什么倒霉的总是自己，结果被旁边的丹尼斯无情吐槽。最后德温抛出重磅真相，之所以把埃斯特带回家，正是因为这2个小子以前天天吵着想要一个妹妹。德温神情严肃地给儿子们下死命令，从今往后必须把埃斯特当亲妹妹保护，全心全意地与她相处。画面切回现在的餐桌前，丹尼斯打量着眼前的女孩，心里忍不住直犯嘀咕，他还是头一次见父亲对此外人如此上心，这个埃斯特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？正思索间，埃斯特捧着水杯小声说了句：“这水真好喝。”丹尼斯听完全懵了，一杯普通的水能有什么好喝的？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的低声解释，因为以前在残酷的神殿里，他连一口干净的水都喝不上。这话一出，丹尼斯顿时语塞，不知该如何回应。就在这时，德温大笑着走进了餐厅，熟稔的跟2个孩子打招呼。看到他们相处的如此融洽，德温心里总算踏实了许多。德温笑着走进来打招呼，丹尼斯礼貌地喊了一声父亲，可轮到埃斯特时，他却有些局促地称呼他为大公阁下。听到这个生疏的敬称，德温眼中闪过一丝失落，但他很快调整好情绪，明白感情建立不能操之过急，得给这孩子足够的适应时间。德温笑着坐下，特意提到厨师为了这顿早餐费尽心思，希望埃斯特能吃得开心。看着满桌丰盛精致的餐点，埃斯特心里却泛起了嘀咕，能上桌吃饭就已经像做梦一样，没想到这一切还是专门为他准备的。可看着眼前摆放繁复的餐具，他一下子陷入了难堪，自己根本不会使用这些高级礼仪工具，要是待会出洋相被大家讨厌该怎么办？就在他纠结万分的时候，旁边突然响起餐具碰击的清脆声音，原来是丹尼斯已经神色自若地动起了刀叉。看着丹尼斯自然娴熟地拿起刀叉，埃斯特瞬间领会了他的用心，他这是在用实际行动暗中教自己。既然不懂豪门规矩，那就跟着他的动作一步步学。丹尼斯用余光悄悄观察，发现这丫头确实极其聪颖，一点就透。坐在主位上的德温将这一切看在眼里，欣慰之余心也彻底放了下来。看来丹尼斯这孩子比想象中更懂得照顾妹妹。用餐结束后，多罗西正帮埃斯特梳理头发，管家说是裘德少爷有口信带给他。埃斯特有些诧异，哥哥找自己能有什么事？管家接着补充，裘德少爷约他下午2点半在哈贝尔花园不见不散，还特意提到了昨天的约定。埃斯特这才恍然大悟，昨天拉钩打印的事情，看来对方是真的记在心上了。本以为裘德当时只是随口一说，没想到他竟然真的当成了大事。埃斯特连忙让管家代为转告，自己一定会准时到达。见他如此积极认真，多罗西忍不住调侃打趣，问他是不是特别期待这次见面。埃斯特被说的有些害羞低头，这可是他从小到大第一次与同龄人有了真正的约定，心里怎能不期待不高兴？热心肠的多罗西立刻行动起来，精心帮他打扮准备，还特地装好了一整箱野餐点心，换上漂亮轻盈的新裙子，迈步走进阳光明媚的花园。看着眼前一眼望不到边的璀璨花海，埃斯特整个人都被震撼得目瞪口呆。这片花园比他想象中还要宏伟壮阔。多罗西满脸自豪地介绍，这里是领地上最顶级的花园，就连打理的园丁都是帝国顶尖大师。说完便拿出了准备好的丰盛点心。两人在雕花长椅上坐下，静静等待着裘德的到来。坐在阳光下，埃斯特心中浮现出万千感慨，以前在神殿里根本没有人把他当成活人看待，更别提像现在这样能与他人拥有平等的约定。他凝视着远方，满心憧憬着裘德早点出现。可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，连天空都渐渐暗了下来，周围却依旧安静的可怕。这下连多罗西也彻底傻了眼，明明说好的2点半，裘德少爷居然到现在还没露面。多罗西在心里无奈叹气，裘德少爷向来是个没定性的急性子，这会儿恐怕早把约定抛到九霄云外去了。他小心翼翼地试探问埃斯特，要不咱们还是先回房间吧。
埃斯特局促的紧绞着手指，眼神中带着一丝坚持，轻声对多罗西说，自己想再多等等看，毕竟裘德特意让人带信说会来，而且这可是他人生中第一个约定，他实在不想就这么轻易放弃。多罗西看着懂事的让人心疼的埃斯特，心中一阵酸楚。就在气氛僵持不下时，一个男孩急匆匆的从远处跑来，嘴里还不停大声嚷嚷抱怨着裘德，直言裘德肯定是在撒谎骗人，怎么可能会凭空多出一个妹妹。多罗西和埃斯特同时循声望去，这个突如其来的不速之客究竟会是谁？这小胖子一边喘着粗气，一边用怀疑的眼神打量眼前的新面孔。他语气冲冲的大声质问，自己以前从没在这个家里见过他，难道他就是裘德口中那个传说中的妹妹？埃斯特被这突如其来的盘问弄得一愣，一时间不知该如何回应。埃斯特有些局促的开口，声音里带着几分犹豫。旁边的塞巴斯蒂安冷着脸强行打断，质问他到底是什么身份。还没等女孩给出解释，塞巴斯蒂安便发出了一声冷笑，直接迈开大步强行逼近。他一把抓住了埃斯特的手臂，语气中满是嘲讽与不屑，嘲笑裘德一定是急疯了头，才会找个假冒货来扮演妹妹。塞巴斯蒂安极其嫌弃地甩开双手，口中还在肆意挖苦抱怨，说这丫头瘦得连抓手的地方都没有。随行的女仆吓得连忙上前扶住，大声制止塞巴斯蒂安这种无理行为。埃斯特这才回过神来，眼前这个傲慢无礼的家伙正是传闻中的塞巴斯蒂安。还没等他彻底站稳身子，塞巴斯蒂安又恶狠狠地凑了过来，不怀好意地逼问收了多少报酬，只要他肯如实交代，自己愿意出双倍的价格。这些刺耳的逼问与嘲讽让埃斯特瞬间想起了在神殿被辱骂的过去，那些痛苦的回忆汹涌而来，让他整个人陷入了恍惚。可塞巴斯蒂安依旧不依不饶，看到埃斯特受到如此委屈，多罗西立刻站出来据理力争，警告塞巴斯蒂安，如果再不收手，就把今天的事原本告知大公。听到大公的名号，塞巴斯蒂安顿时有些心虚了，难道这丫头真的是裘德的妹妹？他重新打量着面前的女孩，嘴硬的冷哼一声，辩解说发色和眼睛完全不像，自己才会误以为她是骗子。接着他又肆意嘲讽说，这种蠢货根本比不上自己的妹妹。临走之前，他还不忘凶恶地警告多罗西，严禁向大人告状。发泄完情绪后，这才扬长而去，只留下遭受羞辱的埃斯特站在原地，看着对方离去的背影。埃斯特低着头，感到无比疲惫，轻轻向多罗西表示想要休息。多罗西在一旁轻声劝慰，希望他不要把那些恶毒的话放在心上。埃斯特只是微微摇了摇头，表示自己并没有介意，可心里却早已充满了挫败感。哪怕如今已经被大公家正式收养，可真正面对那些贵族时，自卑感依然会死死笼罩着他，甚至连反驳的勇气都没有。夕阳渐沉，就在他情绪最低落的时候，身边突然传来了一声清脆的犬吠。埃斯特有些疑惑地转过头，结果直接对上了一张热情的大狗脸。多罗西见状笑着开口解释，这正是裘德少爷养的宠物狗，名字叫做哈皮。哈皮的突然出现，让原本情绪低落的埃斯特心情顿时好了不少。这小家伙一点也不认生，围着他不停地撒娇蹭身体。多罗西见状轻声询问，小姐，我们要不要先回府邸休息？埃斯特轻轻摇了摇头，表示今天天气这么好，又有哈皮在旁边陪伴，自己想在花园里再多待会儿。而此时的另一边，裘德正满肚子火气地往回走，嘴里还在不停地抱怨，说自己大老远跑去拍卖会，结果连那只传说会说话的鸟都没见到，真是白白折腾了一趟。裘德顺口向身旁询问了时间，结果管家一开口，直接把他给说的当场愣住，竟然已经到了下午5点半。他嘴上小声嘟囔着，坚信埃斯特肯定早就回屋了，毕竟谁会蠢到在花园里傻等3个小时，大不了等会儿回去向他道个歉。可话虽如此，他心里还是隐隐有些不踏实，脚下的步子不知不觉就向着花园方向挪动。当他终于走到花园门口，眼前的一幕让他彻底哑口无言，那个瘦弱单薄的身影竟然真的还在原地安静的等待。埃斯特转过头去，发现走来的正是裘德。裘德急忙一路小跑过来，开口就是气急败坏的大喊，质问他是不是犯傻，天都黑了怎么还待在户外？这迎面而来的一顿训斥把埃斯特整得有些发懵。裘德嘴上依旧不肯饶人，凶巴巴地质问他为何不回屋。可看到一旁陪伴的哈皮时，心里其实早已虚得不行。意识到自己刚才的语气过于生硬，埃斯特却显得格外平静，淡淡的解释自己并非在等他，只是单纯喜欢这里的风景，这才多停留了一会儿。随后他挣扎着站起身，表示既然少爷已经到了。可话还没说完，因为久站导致双腿发麻，脚下一软，整个人径直向前栽倒了过去。裘德反应极快，一把上前将他稳稳接住，没好气的当场拆穿，指责他这副模样哪像没事。埃斯特还想嘴硬坚持，小声嘀咕着自己真的无碍。裘德无奈的叹了一口气，直接在他面前蹲下了身子，催促他赶紧爬上来。埃斯特有些局促不安，声音微弱的表示自己还能行走。裘德干脆找了个借口，嚷嚷着自己膝盖有些发疼，催他别再磨磨蹭蹭。在女仆与哈皮的注视下，裘德强行将他背在了背上。埃斯特心里有些忐忑，怯生生地询问裘德少爷，自己是不是显得太沉了？裘德却撇了撇嘴，吐槽他轻的就像片羽毛，根本感觉不到什么重量。接着他又满抱怨的开口，质问他为何总是称呼自己为少爷，既然大家如今是一家人，以后直接叫名字就行。埃斯特愣了一下，试探着轻轻唤了一声裘德。裘德背着
他一步步向前走，突然别别扭扭的低头道歉，承认今天是自己迟到了。埃斯特一时间有些没反应过来，毕竟这位小少爷平日里脾气火爆，能主动认错简直破天荒。埃斯特轻声开口安慰，表示只要他最终赶来就没有关系。可裘德却十分较真，拍着胸脯保证以后绝不再迟到，更绝对不会对他食言。埃斯特为了让他彻底宽心，顺口提及等待的过程其实挺开心，结果这话瞬间露出了破绽。裘德立马抓住了把柄，嚷嚷着他刚才明明嘴硬说没等。这下轮到埃斯特不知所措，只能支支吾吾的试图敷衍过去。裘德收起了笑脸，神情无比严肃地告诉他，以后绝不要觉得等待是件好玩的事，要是日后有谁敢让他苦等，自己绝对不会放过对方。听着这霸道的宣言，埃斯特心里涌起阵阵暖意。在这个冰冷陌生的城堡中，他似乎终于找到了那个能无条件站在自己身后的人。埃斯特趴在裘德的背上，不知不觉中沉睡去。这份久违的温暖让他感到无比安心。裘德突然感觉到背上一重，整个人瞬间愣在了原地。身旁的女仆小声提醒埃斯特小姐，一定是彻底累坏了。裘德有些尴尬地清了清嗓子，心里却油然升起一股自豪感，觉得自己终于有了做哥哥的担当。不过帅气不过3秒，他很快就体会到了艰难。虽然女孩轻如羽毛，但背久了依旧让人吃不消。他在心里暗暗懊悔，平时没有好好锻炼身体。夜幕降临，裘德终于把人一路背回了城堡。赶来的仆人们见状吓了一跳，纷纷上前想要接手帮忙。裘德却一口拒绝了众人，坚持要亲自把他送回房间。在心里他早已下定决心，凡是答应埃斯特的事，自己就一定要做到。此刻高楼的窗户旁，丹尼斯正静静地俯瞰着这一切。裘德虽然累得大口喘气，依然咬牙把女孩背进了屋子。埃斯特再次被噩梦缠身，浑身滚烫，陷入迷糊，在痛苦中不停地挣扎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温暖的手贴上额头，迷糊之中，那个熟悉的男孩再次出现，轻声呼唤着他的名字，问他是不是醒了。埃斯特费力地睁开眼睛，果然又是那个总在梦里陪伴他的男孩。男孩守在床边温柔安慰，表示高烧已经退下，很快就会好起来。看着如此虚弱的埃斯特，男孩满心都是疼惜，只求他千万不要再生病，因为只要他一受折磨，自己的心也会跟着绞痛。那只手上传来的温度让埃斯特感到无比温暖，可他心里却充满了困惑，这个守在床边的人到底是谁，又为何对自己如此关怀？当他终于彻底睁开眼，身旁守候的女仆顿时惊呼，急忙大喊着跑去通报大公，说埃斯特小姐终于醒来了。看着四周完全陌生的环境，埃斯特一时有些失神。就在这时，门外突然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埃斯特刚一睁眼，裘德就急切地凑上前来，连声询问认不认得自己。这副极其紧张的架势，把刚醒的埃斯特直接看愣，有些疑惑地询问大家为何都在这里。德温在身旁低声解释说，他从花园回来就发高烧，整整昏睡了2天2夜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埃斯特心里猛地一沉，难道自己作为圣女的觉醒已经提前开始了吗？看着众人关切的目光，埃斯特有些局促不安，小声地说了一句对不起。德温却温柔地摸了摸他的头，安慰他生病根本无需道歉，只要能够退烧就好。德温关切地追问是否平时身体就很虚弱，埃斯特连忙摇头否认。德温推测是长途跋涉太累，决定立刻叫医生来检查。一旁的裘德看着这一幕，眼神变得异常复杂。裘德前脚刚离开，就让人送来一只粉色兔子玩偶，还硬撑着面子表示这小东西长得跟他一模一样。埃斯特看着怀里的玩偶，觉得这位小少爷确实很有意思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次身体产生的异样，分明就是圣女觉醒的前兆，而且时间比上一世提前许多。难道是因为这一世的轨迹改变，连带着觉醒也发生了变化？比起这些，更让他在意的是发高烧时梦里的那个男孩。梦中的他满心满眼都在求他千万不要再生病，那种真实的关切感，绝不像是虚无的梦境。可那个一直守在身边的人，到底会是谁呢？埃斯特抱紧玩偶缩在床上，心里充满了迷茫，那份温暖的触感到现在还萦绕在心头。门外传来多罗西的声音，询问能否推门进来。埃斯特应了一声，让对方直接进来。结果房门一开，后面居然跟了一大群人。埃斯特满脸茫然，询问多罗西后面都是谁。多罗西连忙解释，这是大公吩咐的命令，专门请来医生做详细检查，生怕他是长途跋涉累坏了。看着蜂拥而上的医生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惊呆了。折腾了整整半天，埃斯特累得软声求饶，表示自己真的已经没事。就在这时，刚处理完公事的德温也抽空赶来看望他了。德温一进房间，就发现埃斯特的状态不对劲，看起来比此前更加虚弱，这让德温立刻警惕起来，甚至用怀疑的目光质问医生。吓得埃斯特连忙开口解释，说自己只是被反复检查折腾坏了。医生为了稳妥起见，决定重新再检查一遍。这可把埃斯特折磨得够呛，只盼着这场折腾赶快结束。可就在这时候，埃斯特突然注意到医生的目光有些不太对劲，那根本不是看病人的眼神，反而带着强烈的审视与戒备。医生一边切脉，一边用那种古怪的眼神盯着他，让埃斯特心里一阵阵发毛。好在医生很快收回了手，对德温躬身解释道，埃斯特身体并无大碍，只是过于瘦弱，需要补充营养。那个医生的眼神分明带着看脏东西般的厌恶。以前在神殿生活的时候，他天天都能看到这种目光，可要是那医生在大公面前乱说，事情可就糟糕了。想到这里，埃斯特有些局促不安的开口道歉，说自己非常抱歉，折腾了半天，结果根本没事。德温听到这番话，整个人微微愣了一下，
他坐到床边，神情极其认真地告诉他，生病这种事根本不需要道歉。埃斯特还想继续解释，德温却直接打断了他，表示不管以前在神殿过得如何，只要能确认他现在身体健康，大家心里就很高兴了，所以他什么都不用害怕。听到这些温暖的话语，埃斯特心中那股不安瞬间消散了大半，那些因为害怕被讨厌而说的自责，也终于能够彻底放下。这股从未体验过的关怀，让埃斯特忍不住鼻尖发酸。他轻声向德温说了一声谢谢。外面很快下起了倾盆大雨，德温回到书房坐下，心思却早已飘到了孩子们身上。要不是手头还有堆积如山的工作，他恨不得立刻跑过去探望。一旁的助手本看着德温坐立不安，忍不住在心里暗自偷笑。谁能想到外界传闻中冷酷无情的怪物大公，私底下竟然是个操碎心的父亲。窗外的暴雨越下越大，德温突然回想起埃斯特在神殿时就总是心神不宁，这种雷雨天恐怕更加难熬。德温正准备吩咐本去探望，门外就传来了急切的敲门声。德温沉声质问发生什么事了，女仆慌慌张张地跑来通报，说埃斯特小姐突然身体极度不适。一听到这个消息，德温什么顾虑都顾不上了，立刻拔腿向外狂奔。他猛地推开房门，焦急地大喊埃斯特的名字。房间里一片昏暗，看着床上蜷缩成一团的小小身影，德温试探着低唤了一句埃斯特。听到声音，埃斯特有些迟疑地转过头，大公阁下。看到他平安无事，德温悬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他轻声安慰道，是我，现在已经没事了。埃斯特声音剧烈颤抖着哀求，大公阁下，求求您现在就杀了我吧。他哭泣着表示自己连呼吸都感到害怕，甚至无比恐惧自己居然还活着，所以求他帮自己彻底解脱。这字字句句如同利刃一般狠狠扎在德温心上。窗外雷声大作，暴雨倾盆而下，在这阴森的角落里正关着可怜的戴娜。拉维恩冷笑着走近，直言讨厌这种鬼天气，既然心情不好，就只能拿戴娜出气。被困在笼子里的戴娜嘴被死死堵住，根本无处可逃，她只能苦苦哀求，求拉维恩放过自己，说自己真的知道错了。就在无尽的痛苦中，耳边突然传来呼喊，德温一把抓紧他的肩膀，这才把他从可怕的梦魇中拉回现实。埃斯特在德温怀里渐渐清醒，有些迷茫的开口问，大公阁下。德温轻声安慰他，只要自己在，什么事都不会发生。接着又问他知不知道自己在哪。埃斯特语气带着迟疑，问自己是不是还在神殿。德温温柔地告诉他，这里是府邸，他早已离开神殿了。听到这句话，埃斯特小声道歉，说自己不该闹出这么大动静。他接着喃喃自语，以前在神殿被关起来时，每到下雨天，拉维恩就会对他。话还没说完，埃斯特猛地反应过来，赶紧改口说没什么，自己只是做了个噩梦。可拉维恩这个名字瞬间让德温警惕起来，那些人在神殿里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德温直接将他抱了起来，轻声安慰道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直到雷声完全停下。这突如其来的温柔让埃斯特不知所措，他小声嘀咕，害怕耽误大公的工作。德温却根本不在乎，表示在房间里办公也是一样的。把他安顿好之后，德温突然开口询问，是不是在神殿有人欺负过他？这一问直接戳中了埃斯特最深的秘密。埃斯特慌忙否认，可他那眼神闪烁的样子根本瞒不过德温的眼睛。德温没有当场拆穿，只是换了个话题，问他害怕雷声多久了。听埃斯特说害怕了很久，德温心疼地摸了摸他的头，一字一句的郑重承诺，无论以前在神殿发生过什么，在这里绝对没人能伤害你，因为我会拼尽全力保护你。德温再次轻声承诺，从今往后有他在，就绝不会让他再受伤害。就在这时，房门突然被推开，裘德揉着眼睛走进来，好奇地问父亲怎么也在。听到裘德是因为担心妹妹才跑来的，德温心里也是一软。裘德一溜烟爬上床，拍着胸脯保证今晚自己留下来，一定会好好保护妹妹。德温看着两个孩子，笑着提议，以后只要遇到下雨天，大家都可以睡在一起。听到这话，裘德高兴坏了。德温温柔地承诺会一直守着他们，直到他们不再害怕雷声。埃斯特怯生生地问，等他们睡熟了，大公阁下会不会离开？德温轻声回答，自己哪儿也不去，就在这里守着你们。身边是沉睡的裘德，耳边是德温温暖的声音。这一刻，埃斯特心里漫长的恐惧终于慢慢散去。埃斯特在睡梦中呢喃，希望那个人能在身边。看着他终于安稳睡去，德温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德温轻轻带上房门来到走廊，本赶紧迎上来询问。德温低声说孩子们都睡了，可脸色却极为凝重。他断定埃斯特在神殿绝对受过虐待。本听后大吃一惊，资料上可什么都没写。德温直接下达铁命令，让本去彻查中央神殿，特别是那个叫拉维恩的见习圣女。本有些犹豫，提醒说那可是公爵的女儿。德温冷哼一声，管她是谁的女儿，只要感动埃斯特就必须付出代价。不知不觉暴风雨已经停歇，温暖的阳光洒进城堡。埃斯特醒来时，整个人都懵了，身旁是睡得正香的裘德，而另一边德温竟然真的守整夜。谁能想到这两个尊贵的人居然真的陪了他一整夜？看着身边的父子俩，埃斯特心里泛起阵阵温暖。大公留下来是为了不让他害怕吧？这种被人在乎的感觉，就像拥有了真正的家人。风波过去之后，生活重回正轨，但让埃斯特意外的是，无论德温还是裘德，谁都没有再提及那个雨夜，更没有追问他崩溃的原因。他们用这种方式小心翼翼地保护着他，不想让他回忆起痛苦的过去。这份体贴让埃斯特心里热乎乎的。就在他低头赶路时，前面突然出现了一道身影，原来是拿着书的丹尼斯。埃斯特有些局促地打招呼，丹尼斯倒是一如既往沉稳，手里还捧着书本，
见他如此刻苦，埃斯特忍不住感叹他天天都在看书。丹尼斯顺势合上手中的书，主动提出带他去花园透透气。二人一前一后走在花园里，埃斯特暗暗感到奇怪，这条路和平时走的可不太一样。还没等他想明白，前面的丹尼斯突然冒出句，说要先向他道歉。这话一出，直接把埃斯特整懵了。丹尼斯直接摊牌承认自己刚才撒了谎，去花园只是个借口，只有这样埃斯特才会跟他走。这下埃斯特更加迷茫。丹尼斯接着解释，裘德心思单纯，可能早就认了他这个妹妹，但自己没办法这么快接受。不过他特意把人带出来，并不是为了排挤他，而是想重新认识一下这个突然多出来的妹妹。暴雨倾盆的深夜，丹尼斯独坐在房间看书，时间已晚，他刚合上书，走就撞见裘德抱着枕头，迷迷糊糊往前走，深夜偷溜出房间。这弟弟究竟要去哪里？丹尼斯悄悄跟上去，听见房间内传来父亲的声音。原来父亲心系埃斯特早已守在房内。裘德兴奋的喧闹声随即传来，新妹妹已将弟弟彻底征服，只留丹尼斯一人站在门外，心中五味杂陈。丹尼斯心中反复琢磨，父亲与裘德为何都对他如此上心？这女孩究竟有什么魔力？虽然嘴上拒绝承认妹妹，但他也不得不承认，埃斯特确实机敏过人，这让他对新妹妹愈发好奇。两人不知不觉走到偏僻角落，高墙之上竟然破开一个大洞。埃斯特看着墙洞满脸发懵，丹尼斯却满脸淡定，直言这只是普通墙洞。埃斯特心中顿时打起退堂鼓，他前脚刚说为接纳自己，后脚就把自己领到荒凉破墙洞，难道是想偷偷将自己驱逐出去？正当他胡思乱想之际，丹尼斯突然指着洞口表示二人要从这里溜出去，这下彻底把埃斯特给整不会了。丹尼斯耐心解释，从此处离开才不会被旁人发现，他需要去村里办理要事，询问埃斯特是否同行。虽然钻墙洞有尸体面，埃斯特还是咬牙决定跟随。窄小的洞口极难通行，为了跟紧丹尼斯的脚步，他顾不上淑女形象，奋力挤出。费劲钻出墙洞后，丹尼斯早已在洞外等候，他带着一丝意外打量他：“你居然真的钻过来了？”埃斯特无奈回应：“不是你让我跟着的吗？”丹尼斯不再言语，只是若有所思地凝视着他，这反倒让埃斯特心里有些发毛。他究竟在打什么算盘？见埃斯特答应得如此干脆，丹尼斯决定即刻带他出发。今天还有数个地点需要前往。二人很快踏入喧闹的集市，街上彩旗飘扬，叫卖声不断。埃斯特从小在神殿长大，从未见过这般热烈的景象，整个人瞬间看呆。看着身侧满脸新奇的妹妹，丹尼斯心中浮现疑虑：父亲真的只是在神殿巧遇他吗？思索间，丹尼斯突然停下脚步，声称自己临时有急事办理。埃斯特面露疑惑，询问是否需要一同前往。丹尼斯直接挥手拒绝，表示自己一人处理即可。这下彻底将埃斯特晾在原地，特意带他出门，为何转眼就要独自离开？丹尼斯指向旁边的角落，询问他能否在原地等待片刻。埃斯特有些犹豫不安，小声确认自己要单独等待吗？丹尼斯承诺很快返回，还反问他是否心生抗拒。埃斯特最终选择妥协，答应留在原地等候。丹尼斯不再多言，转身迅速融入喧嚣的人群。看着丹尼斯背影渐渐远去，埃斯特只能孤零零站在原地。街上人潮汹涌，却没有一个熟悉的面孔。时间一分一秒流逝，丹尼斯迟迟没有现身，注视着空荡荡的街头。埃斯特心底一片冰凉，自己真的又遭抛弃了吗？其实从丹尼斯提议出门的那一刻，他就已隐约预料到这个结局。毕竟自己只是个冒牌货，被对方厌恶本就是情理之中，他早已做好随时离去的准备。可一想到大公与裘德给过的温暖，眼眶依然忍不住泛红。还没从失落中缓过神来，一阵嘈杂的脚步声突然逼近，两个不怀好意的男人围了上来，其中一人露出邪恶的笑容，质问他为何独自留在此处，另一人量着他的华丽衣裳，认定这是个落单的有钱小姐。面对步步紧逼的陌生人，埃斯特瞬间警惕起来。两名绑匪打着如意算盘，看埃斯特穿着讨胶，认定绑架他定能大赚一笔。还没等他们动手，埃斯特却突然开口，问他们能否直接杀了自己。这话一出，两名绑匪瞬间愣在当场。这小姑娘脑子里究竟在想什么？埃斯特脸色平静地解释，自己已被家人抛弃，绑架他根本榨不出任何赎金，与其白费力气，不如直接痛快解决，甚至主动提出可以为他们递刀。就在这荒诞的关头，身后突然传来熟悉的声音，丹尼斯竟然在此时折返回来。丹尼斯上前表示自己办理琐事耽搁了片刻，随后冷眼扫过两名陌生男子，询问埃斯特是否认识他们。而绑匪心中却欣喜若狂，以为今天撞了大运，竟然能一次绑架两个贵族小孩。丹尼斯发出冷笑逼问这两个家伙知不知道自己在威胁谁。绑匪仔细打量，这才认出标志性的发色，这绝对是特尔西亚家族的人。可大公何时又多了个女儿？丹尼斯根本不给他们琢磨的机会，直接一把将埃斯特挡在身后，叫嚣要动手就赶紧，看看接下来谁下场更惨。那股不容侵犯的霸道气势，瞬间将两名绑匪彻底镇住。招惹特尔西亚大公的家族，岂不是自寻死路？两人骂骂咧咧的灰溜溜逃窜，危险终于消退。埃斯特刚松一口气，丹尼斯却猛然转身，对着他大声怒吼起来。他大声质问埃斯特，脑子里究竟在想些什么？哪有正常人被绑架还会主动求死，甚至帮忙递刀？看着眼前吓傻的妹妹，丹尼斯有些说不出话。他重重叹了一口气，终于说出了真相。他承认是故意留下她的，只想看看这个新妹妹在落单时会露出什么马脚，所以他才找借口离开，一直躲在暗处偷看，试图试探出她的真面目。
听到这个事情原委，埃斯特反而松了一口气，原来他不是厌恶自己，仅仅是在进行试探。看着他无所谓的态度，丹尼斯心里更加堵得慌，连忙开口极力解释，绝没有想过要让他冒生命危险。面对满脸无辜的女孩，丹尼斯心里暗暗发堵，他到底经历过什么惨剧，才会把生死看得如此轻描淡写？他为何能如此轻易寻死，仿佛生命没有任何价值？心里满是愧疚的丹尼斯主动向埃斯特郑重道歉，保证以后再也不试探他，更绝对不会将他抛弃。接着他神色极其认真地叮嘱，以后千万别再提轻生的话，一定要好好珍惜自己。听到这句话的瞬间，埃斯特整个人当场愣住。在他的过往记忆里，拉维恩总是不断咒骂他，说他的出生就是一种罪恶，根本就不该活在这个世上。从小就被全盘否定的人，突然听到有人劝他好好活着，这一刻让他彻底不知所措，甚至觉得像是一场幻觉。丹尼斯轻声清了清嗓子，提醒他现在也有了在乎他的家人，我们该一起回家了。埃斯特有些不敢置信，小声试探着询问，可你之前不是斩钉截铁说根本没把我当成妹妹吗？这句话一出口，丹尼斯当场被呛得哑口无言，尴尬的摆了摆手，让埃斯特把那些混账话全忘掉。随后他神色极其郑重的叮嘱，以后绝对不许把死字挂在嘴边。听到这句话的瞬间，埃斯特心里的防线彻底崩溃，他第一次真真切切感受到自己也是被家人深深关心着的。他露出笑容答应下来，牵起丹尼斯的手，一起踏上了回家的路。清晨的阳光照进大殿，餐桌上的气氛却压抑到了极点。德温突然冷冷开口，直接叫了丹尼斯的名字，吓得丹尼斯手里的餐具差点掉落。德温盯着他厉声质问，关于昨天发生的荒唐事，你难道没有什么想解释的吗？丹尼斯倒也十分干脆，立刻低头当场认错，承认是自己一时冲动，保证绝不会再犯。看到儿子态度诚恳，德温的脸色才稍有缓和，他语重心长的再次叮嘱，虽然埃斯特刚来这个家，但他早已是我们的家人。一旁的裘德听得一头雾水，完全搞不懂发生了什么。德温斩钉截铁地命令丹尼斯，以后必须无条件照顾好这个妹妹。然而事情并未就此结束，德温语气一转，表示还有一件大事，要听听两个儿子的意见。你们的生日快到了，今年打算举办一场特别的派对。裘德一听，顿时兴奋不已，嚷嚷着要举办大型化妆舞会。丹尼斯却一脸嫌弃，提议举办沉稳的读书交流会。看着两个哥哥争执不下，埃斯特在一旁安静坐着，德温却突然把目光落在了他身上。德温直接打断了儿子的争吵，神色极其严肃地表示，这次的生日宴会，他有一个更加重大的决定，那就是在全场贵宾面前正式把埃斯特介绍给所有人。埃斯特整个人彻底愣在原地，他怎么也没有料到父亲会做出如此惊人的决定。他不可置信地指了指自己。德温耐心向他解释，双胞胎生日时各路显贵都会登门，正好借此良机将他公之于众。裘德在旁边听得劲头十足，兴奋地嚷嚷着要在宴会上大出风头。丹尼斯则在一旁冷冷泼下血水，让他少把妹妹扯进幼稚的拉扯中。两人瞬间又吵成了一团。看着吵闹不休的哥哥们，埃斯特心里却越来越慌乱。他原本只想低调隐忍，等时机成熟便默默离开，可如今的发展完全超出了他的掌控。就在他惶恐不安时，德温再次温柔地叫了他的名字。德温告诉他，宴会在3个月后，自己已经高价请好了顶尖礼仪老师，这段时间足够他做好一切准备。看着惴惴不安的女儿，德温露出了无比温和的笑意，希望这场宴会能成为他最美好的回忆。面对这份沉甸甸的关爱，埃斯特最终轻轻点头答应。本拿着整理好的名册，向德温汇报礼仪老师的筛选进展。虽然候选人皆是顶级名流，但最合适的那一位却极难请动，因为对方规定1年只教1名学生，况且人家正在指导伯爵之子，对方给出的酬劳极其丰厚。德温听完连眉头都没皱一下，直接下令出3倍天价砸下来，反正公爵府最不缺的就是金钱，这才大手粗的手段，让本在内心忍不住犯嘀咕，以前对待2位少爷都没见这么上心，如今为了刚回来的埃斯特，公爵大人居然如此痛下血本。不过正事尚未结束，本紧接着汇报了秘密调查的进展，那是关于埃斯特在神殿里的过往。本神色凝重的报告，神殿内部根本查不到任何禁闭或体罚的记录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德温整个人瞬间愣住。如果神殿里真的毫无虐待迹象，那埃斯特此前极度反常的恐惧究竟是在哪里经受的摧残？本继续汇报侦查的结果，神殿里能够惩戒人的场所就那么几个，倘若真存在惨无人道的虐待，风声绝不可能封锁得如此严密。德温听完陷入了沉沉思索，如果神殿里确实全无猫腻，那埃斯特之前种种濒临崩溃的绝望又该如何解释？就在这时，本再次提到了另一个关键线索。他在调阅圣女候选人名单时，发现最终名册上竟然只有一个人，那个人正是拉维恩，而且他的出身显赫无比，居然是布劳恩斯公爵的掌上明珠。德温立刻冷声追问消息是否属实，本斩钉截铁地给出了肯定答复。像拉维恩那样性格的人，怎么看都不像是会肆意欺凌他人的角色。德温听完若有所思，地下8微点，吩咐本继续加派人手盯着，一旦有任何风吹草动立刻回报。然而
接下来的跟踪调查却让整个局势变得愈发扑朔迷离。神殿的一切运作无比正常，根本找不到丝毫受虐待的铁证。可倘若真的风平浪静，埃斯特此前那些寻死觅活的痛苦表现又该怎么解释？凝望着窗外浓重如墨的夜色，德温心中充斥着巨大的疑惑。埃斯特在神殿那段失落的时光里，究竟承受了何等可怕的磨难？埃斯特看着手里精致的画纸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在这个新家里，他居然可以随意使用这么昂贵的纸张，这日子过得简直太幸福了。要知道以前在神殿的时候，别说是这种高级画纸，哪怕只是在草稿纸上涂鸦两笔，都会被修女狠狠地训斥责骂。但现在他终于可以自由自在地画画，这种久违的快乐让他整个人彻底放松下来。刚画完一张，埃斯特又开始思考下一幅。一旁的女仆只是充满温柔地看着他，女仆凑过去看了一眼，忍不住发出了一声惊呼。他颤抖着双手接过那张画纸，整个人瞬间看呆了。女仆指着画纸，满脸不可置信，这上面画的竟然就是他自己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说：“因为多罗西平时最照顾自己，所以这幅画是特意送给他的礼物。”这下可把女仆感动坏了，捧着画纸直夸埃斯特是艺术天才，甚至兴奋地嚷嚷着要立刻去向大公汇报这个好消息。埃斯特一听，顿时急坏了，连忙摆手否认，说自己根本没那么厉害，因为在他的记忆里，以前在神殿的时候，只要自己动笔，就会被所有人冷嘲热讽，说他画的一塌糊涂，毫无天赋。可眼前的女仆却一脸认真的坚持：“小姐，您真的就是个神童。”这突如其来的夸奖让埃斯特彻底愣在了原地。女仆多罗西拿着画赞不绝口，只夸埃斯特是个绝顶天才。这夸张的称赞让埃斯特感到十分不好意思。就在这时，丹尼斯顺着声音走了过来，听到动静的埃斯特赶紧礼貌地向他打招呼，可这一声客气的称呼却让丹尼斯心里有些不是滋味。他直接坐到埃斯特身边，主动拉起了话头：“你既然能直接叫裘德的名字，为什么偏偏对我这么客气？叫少爷听起来实在太生分了。”他别过脸去小声嘀咕着：“既然大家都是一家人，以后直接叫他的名字就行。”埃斯特怎么也没想到，这个平时傲娇的哥哥居然会主动要求拉近关系。他试探着喊出了丹尼斯的名字。听到这声呼唤，丹尼斯有些不自然地清了清嗓子，顺着台阶往下说：“自己毕竟是哥哥，以后就要这么叫。”为了掩饰心中的尴尬，丹尼斯赶紧转移了话题，问他喜不喜欢看书，还顺手递过去几本自己挑选的书籍。不过他的注意力很快就被地上的画纸吸引，顺口问他是不是在画画。埃斯特局促地解释，这只是自己随便画着玩的。丹尼斯看着地上的画纸，问他是不是很喜欢画画。埃斯特有些害羞，小声说只是有一点点喜欢。丹尼斯盯着他看了一会儿，突然提出一个请求，问他能不能帮自己也画一幅。这下可把埃斯特给难住了，他连忙摆手说自己画的不好。一旁的女仆多罗西赶紧帮腔，只夸自家小姐其实特别有才华。丹尼斯顺着话茬继续邀请，说既然大家都这么夸奖了，那就帮他也画一张吧。面对哥哥满怀期待的目光，埃斯特犹豫了一下，最终还是害羞的答应试试看。听到这话，丹尼斯立刻高兴了起来。两人在沙发上坐好，房间里只剩下画笔沙沙作响的声音。这还是埃斯特第一次给自己的亲人画肖像，不知道最后出来的效果究竟会是什么模样。看着埃斯特专注画画的样子，丹尼斯在一旁默默观察，觉得这个妹妹认真起来还挺有意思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丹尼斯突然注意到有些不对劲，他猛地一激灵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埃斯特有些疑惑地抬起头，问他怎么了。丹尼斯赶紧打了个哈哈，说没事，让他继续画，心里却直打嘀咕，刚才难道是自己眼花了吗？没一会儿功夫，埃斯特就停下了手中的画笔，说自己已经画好了。丹尼斯有些不敢相信，这作画速度也实在太快了。埃斯特局促地把画递过去，小声嘀咕着自己画的不好，让他不要抱太大期望。他其实特别担心画得太差会让哥哥失望。丹尼斯接过画纸一看，整个人瞬间僵住了，连双手都有些不听使唤。紧接着他直接大声嚷嚷起来，说这幅画画的太不可思议了，既然拥有这种顶尖天赋，之前为什么要隐瞒大家？这水平根本不像个小孩子能画出来的。看着激动万分的哥哥，埃斯特却彻底懵了，他不知所措的小声自语，这种程度的画难道不是谁都能画得出来吗？丹尼斯有些不敢相信，追问他是不是在神殿学过画画。埃斯特轻轻摇了摇头，得知根本没人叫过他。丹尼斯这下更加吃惊了，他忍不住摸了摸妹妹的头，直夸她是个绝世天才，应该为此感到无比自豪。接着他像发现了无价之宝一样，拿着画急匆匆地跑了出去，说要赶紧拿去给别人炫耀。看着哥哥跑开的背影，埃斯特有些失神，原来自己也有真正擅长的事情，这种被认可的感觉让他甚至贪心的想要得到更多夸奖。就在这时，一辆马车缓缓驶进了大门。德温刚从外面回来，脸色看起来不太好看。管家小心翼翼地询问，是不是训练又出了问题？德温叹了口气，抱怨道：“那帮人平时懒散惯了，真要打起仗来，根本指望不上。现在连个能信任的人都没有。”不过他很快话锋一转，打听起埃斯特最近的情况。管家如实回答：“小姐现在正待在花园里。”德温以为他只是在散步，没想到管家却接着说：“埃斯特正在花园里画画。”听到这个回答，德温整个人都愣住了，显然完全出乎他的意料。德温有些不敢相信，管家却非常肯定地表示，小姐在画画上其实极具天赋。这下德温彻底坐不住了，他若有所思地追问，埃斯特具体在花园的什么位置？
德温正大步往花园这边走来，他嘴里不断念叨着，想亲眼见识一下埃斯特的画作。远远的就看到埃斯特正坐在凉亭里，正聚精会神地画着什么。德温看着女儿专注的样子，忍不住夸了一句：“这孩子真是够专心的，连有人来了都不知道。”一旁的管家忍不住打趣：“老爷，您真的很疼爱小姐呢。”德温被说的有些不好意思，赶紧示意他别出声。此时的埃斯特刚画完一张，正琢磨着接下来该画点什么，突然他感觉身后有一道视线盯着自己，他疑惑的一回头，整个人都愣住了。谁能想到德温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坐在了旁边的椅子上，连姿势都摆好了，就等着他画呢。埃斯特有些惊讶的问：“您什么时候回来的？”德温笑着回答：“刚回来，听管家说你在花园画画，我就直接过来了。”德温温柔地看着他说：“听说你画画很厉害，甚至还给丹尼斯画了一幅。”埃斯特有些局促地低下头，小声承认了，但又赶紧补充说自己画的并不好。德温却笑着说：“管家可是把你夸上了天。”接着他一脸期待地问：“能不能也帮我画一幅？”埃斯特一听，整个人都慌了，连连摆手说：“这怎么行？自己真的画得不够好。”德温看他这么紧张，便温柔地安慰他：“如果觉得太勉强就算了，自己不想强迫他。”接着德温叹了口气，说：“最近总觉得办公室有点单调，本来还想着挂一幅肖像画呢。”他故意装出一副失落的样子，说：“既然你不想画，那他只能去找别的画家了。”这以退为进的一招让埃斯特顿时急了。管家在旁边差点笑出声。德温以前最讨厌画肖像画了，现在为了哄女儿，连这种瞎话都编得出来。偏偏埃斯特还真信了，一听德温要去找别人，他顿时急得不行。他赶紧结结巴巴地答应下来，说只要德温不嫌弃自己，愿意试一试。德温强忍着笑意又确认了一遍，埃斯特只能红着脸点头。德温这下高兴了，温柔地摸了摸他的头，说自己非常期待这幅画。就在这边一片温馨的时候，庄园的另一边，本正急匆匆地往这边走来，看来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要汇报。本急匆匆地赶了过来，一见到管家就急着打听德温的下落，说是有重要的事情要汇报。管家往旁边指了指，说埃斯特正在给德温画肖像画呢。此时的德温正一脸温柔地配合着，而埃斯特则画得格外专注。本一听，整个人都懵了，忍不住脱口而出：“德温以前不是最讨厌画肖像画吗？怎么今天转性了？”这话刚一出口，德温一个警告的眼神就扫了过来，吓得本赶紧改口说自己是在做梦。管家也在一旁小声警告他闭嘴，要是让埃斯特听到，可就穿帮了。管家小声解释，埃斯特在画画上很有天赋，德温现在高兴还来不及呢。看着眼前这温馨的一幕，本忍不住有些感慨，外面的人都把德温当成怪物，可谁能想到他在女儿面前竟然也有这么温柔的一面。德温突然叫了他一声，问他是不是真的很喜欢画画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承认了，说画画确实很有意思。德温看着桌上的画，顺势提议要不要送他去系统的学习美术。这提议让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德温接着表态，只要是他感兴趣的东西，不管是音乐还是文学，他都会无条件全力支持。这突如其来的关爱让埃斯特有些不知所措，他为什么会对自己这么好？这在以前是想都不敢想的。埃斯特小声的道谢，德温却只是温柔的笑了笑，说在他面前永远不需要说谢谢，只要他开口，他随时都在。埃斯特心里其实一直很矛盾，他总觉得自己不能沉溺于这份温柔，必须随时做好离开的准备，可偏偏在这么短的时间里，他已经习惯了这里的一切。画笔停下，埃斯特有些忐忑地把画递了过去，他心里直打鼓，要是画得不好让父亲失望了，那该怎么办？德温接过画纸，整个人直接愣住了，他没有立刻评价，而是把旁边的本和管家叫了过来，让他们也一起看看。管家凑过去一瞧，顿时惊得说不出话来。德温却一脸得意地问他们怎么样。德温一脸得意地问大家，这画是不是画得特别好？本和管家凑近一看，直接被惊到了。本忍不住感叹，这简直就是艺术品，甚至带有一种神圣的感觉，猜测这可能是神殿的影响。德温听了更自豪了，直言埃斯特的天赋不能被浪费。他当场宣布要把这幅画放在接下来的晚宴上展示，让所有人都开开眼。为了配得上这幅画，德温还特意打听起之前拍卖会买回来的名贵画框，结果管家有些尴尬的回答，那个画框已经被丹尼斯拿去装自己的画了。德温这才想起来，丹尼斯之前也收到了一幅画，不过他可不打算就这么算了，立刻吩咐管家再去重新找一个更大更显眼的画框，反正这幅画必须在晚宴上亮相。交代完这些，德温温柔地向埃斯特道谢，说自己非常喜欢这份礼物。这下埃斯特的心终于放了起来。埃斯特在一旁看得有些出神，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个被大家称为怪物的人笑起来居然会这么好看，甚至让他觉得有些不真实。看到女儿一直盯着自己，德温有些好奇地问他怎么了。埃斯特赶紧慌乱地摇头否认，他有些害羞地低下头，心里一阵小鹿乱撞。这种被父亲宠溺的感觉，他还是第一次体会到。一年一度的豪门晚宴正式拉开帷幕，豪宅内宾客云集，全场满是对大公德温的虚伪奉承。然而德温坐在主位上，脸上写满了冷漠与厌烦，面对满堂谄媚，他连装都懒得装，冷冰冰地反问一句：你们真觉得是这样吗？一瞬间，全场气氛骤降到冰点，众人被噎得面面相觑，尴尬的不知所措。就在这时，手下赶来汇报，说准备的东西已经齐备。刚才还冷若冰霜的德温态度瞬间大变，他抬手示意全场肃静，声称要占用大家一点时间。所有宾客瞬间懵了，完全猜不出这位冷酷的大公究竟要干什么。看褶台上被巨幅白布遮盖的物件，底下宾客交头接耳，
纷纷猜测里面的玄机。德温缓缓起身环视全场，嘴角扬起一抹笑容。大家一定很想知道这里面究竟是什么吧？话音未落，他一把扯下白布，一幅华丽传神的肖像画瞬间展现在所有人面前，全场顿时炸开了锅，众人纷纷惊叹，这种细腻画风简直闻所未闻。宾客们议论纷纷，疯狂猜测这是哪位名家的新作。唯独台下的本杰明死死盯着画作，察觉到了不对劲，这画里散发出的能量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他极其确定这绝对是神圣力量。就在大家还在猜是哪位名家时，德温当场站出来声称，那些大师都不算什么，因为这幅画出自他女儿之手。此话一出，底下的人全傻眼了。大公什么时候凭空多出了个女儿？虽然之前听过收养传闻，但谁也没想到他会如此重视。德温看着议论纷纷的宾客，高调承认收养事实，并特意强调这个女儿是他和儿子的心头肉。紧接着，德温语气瞬间冷肃，宣布过几天将专门办场宴会，希望大家都能捧场。底下的宾客战战兢兢，谁敢说半个不字？夜色渐深，满是波折的晚宴终于结束。但新小姐的惊天传闻必将传遍整个帝国。晚宴外的露台上，德温独自吹着夜风，感慨今晚真是个聊天的绝佳时机。就在这时，本杰明缓缓走来，主动打了声招呼。这两个好久不见的老朋友终于碰上了面。德温有些意外，还以为对方今晚赶不过来了。本杰明解释说，是因为半路马车轮子坏了，才耽搁了时间。聊起昔日往事，德温忍不住打趣，当年要不是有本杰明陪着说话，自己恐怕都撑不过那场战争。虽然本杰明客气应着，但心思显然没在叙旧上。德温一眼看出了不对劲，直接开口问他，看你这样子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本杰明迟疑着开口，说自己有个很为难的请求，想请德温帮个忙。德温倒是一脸轻松，让他有话直说，毕竟本杰明是他少数信任的人。本杰明犹豫再三，提到了刚才那幅肖像画。他神色严肃地问德温，那幅画真的是他女儿亲手画的吗？德温有些纳闷，直接给出肯定回答，不明白对方为什么突然问这个。本杰明没有明说，但画里的神圣力量根本瞒不过他的眼睛，这种级别的力量连帝国大神官都做不到，除非她是传说中的圣女。可偏偏画出这幅画的人却是大公刚认下的女儿。本杰明心里很清楚，埃斯特既然是泰尔西亚家的人，又怎会拥有神殿专有的神圣力量？虽然想不通原因，但他还是决定试一试。本杰明看着德温，试探着问，能不能请大公的女儿为诺亚大人画一幅肖像画？听到这个名字，德温整个人都愣住了。他没想到本杰明还在照顾诺亚，忍不住感叹他真是个忠臣。本杰明眼神坚定，就算所有人都背叛了诺亚，他也绝对不会离开。本杰明再次恳求，毕竟诺亚从小受尽折磨，一直独自在和病魔抗争，这幅画或许是他最后的希望了。本杰明叹了口气，说只想在诺亚还活着的时候给他留下一幅肖像画。德温沉默了半晌，最终还是松了口，说会回去问问女儿的意见，但他特意强调决定权在埃斯特手里，自己绝对不会强迫他。本杰明连连点头致谢，看着本杰明感激的样子，德温心里其实也没底，不知道自己答应这件事到底是对是错。几天后的一个晚上，埃斯特的房间里突然传出了一阵惊呼，原来是他前几天刚种下的风信子，竟然在短短几天内长得又大又茂盛，甚至还散发着微光。埃斯特看着这盆花觉得不可思议，旁边的女仆更是看傻了眼，这生长速度简直就像是魔法一样。女仆看着开得正旺的花，忍不住惊叹，这花怎么长得这么好？小姐真是太厉害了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的道谢，可他心里却一点也高兴不起来，因为他很清楚，这种风信子对神圣力量极其敏感，一旦接触到神圣力量，就会疯了一样的生长。本来只是想测试一下，结果却完全超出了控制，这股力量觉醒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。按照正常情况，圣女的力量不该这么早显现，要是被神殿的人发现她已经觉醒，肯定会再次把她抓回去关起来。原本还计划着要在力量暴露之前偷偷逃跑，可现在计划全被打乱了，这下麻烦大了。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神殿深处人群骚动，大家都在热切地议论拉维恩，夸她是下一任圣女的热门人选，连祭司们都在为她定制专属礼服。在所有人眼里，她就是高贵纯洁的完美化身。拉维恩捧着药瓶往前走，迎面碰上的神官赶紧行礼，连声夸赞她每日如此勤勉。拉维恩微微一笑，称这只是本分。当神官问其手里的药水，他语气温柔地解释，这是为塞斯皮亚圣女准备的安神药。神官被感动得热泪盈眶，直夸他是女神最虔诚的仆人。神官奉上准备好的药材，嘴里塞满阿谀奉承，预祝他顺利登上圣女宝座。拉维恩笑着接了过来，推开沉重的神殿大门，拉维恩走进了塞斯皮亚的病房。病床上的老圣女虚弱不堪，听到动静微弱的开口，问是不是拉维恩过来了。拉维恩微笑着快步走到床前，此刻的塞斯皮亚面色惨白，生命气息微弱到了极点。拉维恩贴心地将药水放下，柔声询问他今日感觉如何。塞斯皮亚长叹了一口气，坦言自己行将木就，似乎听到了女神的召唤。拉维恩急忙连连摇头，红着眼眶求老圣女别说丧气话，还央求女神不要这么快把人带走。看着他这副依依不舍的模样，老圣女心中满是欣慰。塞斯皮亚虚弱地道了一声谢，拉维恩强忍着内心的悲痛，照顾老圣女重新躺下休息，转身准备调制药水。可在握紧药瓶的瞬间，他的动作突然停顿了一下。这瓶药正是布劳恩斯公爵暗中派人秘密送来的，父亲当时明确警告他，想稳坐圣女宝座，
就必须除掉老圣女。拉维恩眼神越发冰冷，毫不犹豫地将剧毒倒进杯中。在公爵的阴谋算计下，老圣女的结局早已注定。拉维恩一边调配药水，一边在心中得意盘算，只要饮下这杯剧毒，老圣女很快就会彻底解脱。他端着药杯走到床前，伪装出极其温柔的语气，催促塞斯皮亚赶紧喝药，还特意叮嘱要全部喝完。看着对方毫无防备地咽下剧毒，拉维恩嘴角勾起得逞的阴笑。与此同时，大公府的花园里，女仆看着手里的东西，好奇询问：“这难道就是花种吗？”为了测试体内的神圣力量，埃斯特想尝试培育风信子。女仆多罗西二话不说，立刻跑去向园丁讨要花种。看着跑开的女仆，埃斯特稍微松了一口气。按照前世的记忆，距离力量完全觉醒本该还有半年。圣女的神圣力量对植物影响最大，而风信子最为敏感。想知道自己恢复了多少力量，催熟风信子就是最直接的办法。回想以前在神殿受尽欺侮，因为没神力，连草都养不活。如今看着盛开的花朵，他在心中默祷时间还来得及。大清早的花园里一片喧嚣，原本没动静的风信子，竟在一夜之间全部盛开，连园丁都懵了，完全解释不清。躲在树身后的埃斯特瞬间慌了，他原本只想暗中测试，没料到神圣力量如此失控，竟然催熟了整片花园。照这个失控的觉醒速度，根本撑不到半年，最多几个月他就会彻底暴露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一阵脚步声，埃斯特咬牙做出决定，原定的逃跑计划必须立刻提前。看着充满温暖的大公府，埃斯特发现自己的内心正在动摇，这绝对是个危险的信号。他在心中一遍便警告自己，绝不能贪恋这里的温暖，必须为接下来的离开做好准备。可越是克制心理，就越是难受痛苦。就在他心乱如麻的时刻，一只手突然伸了过来，德温极其温柔地询问他是不是遇到了什么烦心事，还叮嘱他一定要小心伤着自己。看着男人眼中毫无保留的关切，埃斯特彻底愣在原地。这突如其来的温柔让他好不容易下定的决心再次动摇。德温见埃斯特神情不对，还打趣说要是讨厌眼前的树，随时可以帮他彻底砍掉。埃斯特被吓了一跳，赶忙摇头解释说跟树无关。德温眼神里写满了心疼，伸手轻碰他撞红的地方，提醒他千万照顾好自己。这温柔的一碰让嘴硬的埃斯特瞬间破功。德温看着孩子默默感叹，原来这就是当父亲的感觉，只要一眼没看住就担心他受伤。越想越不放心的他，居然又动了砍树的念头，搞得埃斯特在一旁哭笑不得。还没等他找树的麻烦，视线就被旁边盛开的风信子吸引。埃斯特整个人有些慌乱，连一句完整的话都说不出来。德温看着他紧张的模样，温和的提议换个安静的地方细聊。埃斯特虽然有些迟疑，但还是乖乖点头答应。两人来到凉亭落座，刚坐下，德温就抛出一个重磅问题。他直视着埃斯特，问他以前在神殿的时候，体内的神圣力量是不是就很强？这句话直接戳中埃斯特软肋，他吓得连忙摇头否认，小心翼翼反问德温为何突然这么问。德温顺势指向花园里的风信子，解释说这种花对神圣力量最敏感。埃斯特顿时心跳加速，生怕体内秘密彻底暴露，一时不知该如何解释。看出他的不安，德温笑着温声安慰说花开得非常漂亮，他并没有做错。紧接着德温神色变得严肃起来，提出想请埃斯特帮个忙，唯一个人绘制肖像画。埃斯特听得一愣，可德温话刚说到一半却戛然而止，因为他猛然想起那位诺亚大人正隐匿在圣所之中，而帝国如今的局势盘根错节，一旦出现差错，把埃斯特卷入其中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德温此时十分头疼，面对本杰明的拜托，他实在无法拒绝。可话已出口，他又心生悔意，忙改口让埃斯特不必当真。没成想埃斯特竟一口答应下来，主动询问是不是要绘制肖像。这般爽快的反应让德温愣在当场，埃斯特却觉得既然有人需要自己的画作，他就愿意挺身而出。德温神情庄重地提醒他，此事绝非表面这般简单，甚至伴随着巨大危险。埃斯特却眼神平静地摇摇头，表示自己早已不惧危险。听到这番话，德温心里满是疼惜，他温柔地抚摸埃斯特的头，语气无比坚定地许下承诺，只要有他在，绝不会让坏事发生，因为她是他德温的女儿。看着满眼关切的德温，埃斯特心里一阵纠结，犹豫许久，还是小声开口询问。他小心翼翼地探听，询问神殿那边最近是否有新动向。德温转过头，平静地回答：目前并未听到任何特别消息。听闻此言，埃斯特悬着的心终于稍稍放下，看来神殿方面暂时还未察觉异常。他偷偷攥紧了衣角，手心泛起隐隐的光芒，在内心深处一遍便鼓励自己，一切困难终将过去。马车一路颠簸穿过密林，最终停在森林深处。车夫在车外高声提醒，前面的路马车无法通行，接下来的路程只能靠他步行。埃斯特提着画箱走下马车，车夫指向前方的隐秘小路，说明沿着小路直走就能看到小屋。他此行的任务就是绘制屋中人的肖像，可车夫特意严肃交代，他只有2个小时的留存时间。时间一到，无论画作是否完成，都必须立刻撤离。显而易见，此地凶险万分，多留一刻都是危机。沿着小路走到尽头，神秘小屋终于显露全貌。随着木门吱呀一声被推开，屋内的神秘人物即将揭晓。推开门的瞬间，埃斯特彻底愣在原地。屋里飘散的金色光辉，他绝对不会认错。这荒郊野外居然隐藏着神圣圣所。极具蹊跷的是，帝国所有圣所均由神殿掌管，为何无人知晓的深山里会独立存在这样一座圣所？他提着画箱缓步走入，想要一探究竟。
可还没走出几步，他突然停下脚步，一股莫名的刺骨寒意骤然袭上心头。这股冷冽至极的寒气究竟源自何处？顺着冷风吹来的方向望去，源头正是那扇紧闭的深处房门。既然已经来到这里，便再无退缩的理由。他果断推开了房门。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房间内居然静静躺着一个人。随着他一步步走近，看清眼前的画面时，整个人彻底陷入震惊。躺在床上的竟然是一个年纪不大的男孩。埃斯特越看越觉蹊跷，眼前这个男孩的轮廓为何看起来如此眼熟？但现在可不是发呆的时候，作画时间只有2个小时，他必须立刻动笔才行。打完招呼后，他迅速架好了画架，可真等坐下来要画时，气氛却显得格外尴尬。对着一个睡着的人画肖像，感觉确实非常怪异。不过当他仔细观察少年的面容，忍不住在心里暗暗惊叹，这家伙的长相也未免太好看了。看着少年闭眼熟睡的模样，埃斯特再次暗自感叹，这长相实在太精致了。在他认识的人里面，大概也只有拉维恩能与他媲美。至于大公和几位哥哥，那是英俊的风格，跟这种精致美貌截然不同。可越看那种熟悉感就越发强烈。这张脸到底在哪里见过？为什么总觉得自己早就认识他？想不通也只能先动笔。可真正画起来，埃斯特又陷入了难题。对方一直闭着眼睛，他根本无法得知他睁眼时的风采，画不出最关键的眼神，整张脸就没办法完美收尾。眼看时间1分1秒流逝，对方却没有半点要醒的迹象。再这么拖延下去，今天恐怕根本交不了差。埃斯特叹了口气，只能硬着头皮继续往下画。画着画着，埃斯特突然感到浑身乏力，仿佛体内的精力被悄然抽走一般。自己究竟在这里待了多久？就在这时，他注意到少年的手臂露在背外，这大冷天的，要是冻伤可就糟糕了。刚才自己怎么会没发现呢？他伸手想帮对方把手放回被子里，看着这个沉睡不醒的少年，埃斯特心中隐隐泛起一阵酸楚。你究竟是谁？为什么会独自一人躺在这里？难道就不会觉得孤单吗？看着面前沉睡的少年，埃斯特不由得想起了自己的过去。当初被囚禁在神殿地牢时，那种绝望与孤单，他这辈子都无法忘记。所以他绝不希望眼前的少年也承受同样的痛苦。他轻轻握住男孩的手，决定分给他一部分神圣力量，哪怕只有一点点，只要能让他好转起来就好。随着璀璨的金光绽放，神圣力量缓缓流入男孩体内。待光芒消散，埃斯特猛地回过神来。然而当他看清当下的状况时，整个人彻底呆住了。自己一时冲动，居然消耗了这么多神圣力量。他赶紧收敛心神，准备老老实实回去画画。然而还没等他收回手，床上的男孩突然有了反应，猛然伸手死死抓住了他的手掌。这一幕把埃斯特吓得够呛，这家伙不是一直在重度昏睡吗？男孩迷迷糊糊地睁开双眼，充满警惕地质问他是何人。埃斯特顿时慌了手脚，结结巴巴地想要道歉解释，可话还没说完，男孩就已经彻底清醒过来。看清眼前的女孩后，男孩整个人当场愣住，紧接着他猛地坐起身，严厉质问埃斯特为何会出现在这里。这突如其来的严厉质问让埃斯特更加紧张不安，只能小声解释说自己只是受邀过来帮他画肖像画的。埃斯特急忙解释道，如果早知道他是醒着的，自己绝不会随便碰他，现在只希望他能立刻松开手。男孩听得一头雾水，可手上的握力却丝毫没有减弱。埃斯特只能硬着头皮继续说明自己真的只是来画画的，刚才只是看他状态不对劲，才忍不住多管了闲事。听到这番解释，男孩整个人当场愣住了。埃斯特见状连忙补充，画作其实已经完成的差不多了，就只剩眼睛还没有画好。男孩这才如梦初醒，注视着眼前的女孩，沉声询问她的姓名。埃斯特虽然心生犹豫，但还是如实说出了名字，表示自己名叫埃斯特。听到这个名字的瞬间，男孩的神情彻底变了，他难以置信地重复着这个名字，似乎在反复确认眼前之人的真实性。随后他脸上浮现出无比温柔的笑意，喃喃自语道，自己是不是在做梦？看到男孩如此反应，埃斯特彻底懵了，这家伙的表情怎么看起来像是很久以前就认识自己一样。埃斯特神色尴尬，小声商量着能否先松开手。男孩嘴上痛快答应，可手上的力道反而加重了几分。这下埃斯特彻底无语了，这家伙根本没有放手的打算。男孩微笑着问道，你今天专门过来就是为了帮我画画对吗？埃斯特只能如实承认，说是有人拜托他过来的。听到这里，男孩眼中满是喜色，猜测这肯定是本杰明特意安排的。埃斯特赶紧解释，自己只要把眼睛补画完毕就要离开。一听他要走，男孩顿时急切起来，追问为什么要走得这么匆忙。埃斯特感到十分无奈，说明自己被限定了只能逗留2个小时。男孩这才恍然大悟，明白原来存在时间限制。不过他脑筋转得极快，立时提议道，既然如此，今天就先别画了，改天再过来接着画如何？听闻这个出人意料的提议，埃斯特整个人都傻眼了，这家伙脑子里到底在打什么算盘？男孩嘴角微扬说道，既然只剩下眼睛还没有画，那只要他一直闭着眼睛，这幅画不就永远无法完工了吗？他笑着建议道，不如等下一次过来的时候再继续把画完成吧。这出乎意料的举动把埃斯特整个人彻底整懵了，他结结巴巴地质问他到底是什么意思。看着诺亚装可怜的模样，埃斯特脑子一热答应了下来。可话刚出口他就后悔了，自己怎么能被对方牵着鼻子走？他赶忙找借口推脱，说自己只是个画画的做不了主。可诺亚根本不吃这套，不仅把事情全揽过去，还捂着胸口直喊心疼，装作得了一场无药可救的怪病。面对诺亚的无赖提议，埃斯特只能含糊应了一声。谁知对方顺杆爬开始诉苦，说自己从小
就被囚禁在此，连一个能说话的朋友都没有。听到这里，埃斯特顿时心软，这种孤独的滋味他比谁都清楚，只能轻声开口安慰他。诺亚闻言立刻露出笑容，伸手一把紧紧攥住埃斯特，直言能遇到他真的很幸运。随后便把话题转到了屋外。诺亚轻声感慨这里与世隔绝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笑容，心里却感到一阵沉重。这个男孩究竟在这里被关了多久？这份孤独瞬间勾起他最深处的回忆。曾经的他也曾被关在黑屋子里，绝望地拍打大门，喊着放他出去。想到当年绝望的场景，埃斯特整个人彻底愣在原地。诺亚突然凑近，唤着他的名字，看着出神的埃斯特笑着发问。埃斯特被吓了一跳，慌忙否认。诺亚顺势再次发起追问，拉着他的手语气满是恳求，希望他下一次还能再来。面对对方充满期盼的眼神，埃斯特到底还是心软了，答应回去询问上面的意见。诺亚顿时高兴地拉钩约定，埃斯特也只能无奈含笑应下。约定好之后，埃斯特拎起画箱告辞，诺亚在身后挥手同他道别，声称会一直在此处等他。埃斯特一路上默默琢磨，若以后能常见面，或许能成为朋友。夜幕降临，神殿内却并不平静。拉维恩神色各异地找了过来，神官打过招呼后便主动退下。拉维恩推开大门，唤着圣女，可看清屋内的情景时，他整个人彻底惊呆在原地。原本卧床的圣女塞斯皮亚居然完好无损地站了起来，身上还散发着耀眼的神圣微光。拉维恩心里顿时慌乱万分，明明自己暗中加大了毒药剂量，对方为何还能像没事人一样？还没等拉维恩想明白，圣女缓缓开口，宣布降下神谕，下一任圣女继承人即将现世，唯有找到那个女孩才能救国。拉维恩表面装出惊喜万分的模样，赶忙追问神谕中的继承人身份，心里却暗骂对方临死前发疯。可当圣女说出神谕的具体内容，指明新圣女拥有粉红眼睛与灰褐色长发，拉维恩整个人瞬间如遭雷击。还没等拉维恩缓过神来，圣女突然浑身一震，清醒过来。清醒后的圣女一脸茫然，根本不记得自己刚才说了什么。拉维恩在身旁冷声提醒，复述了神谕里的外貌特征：灰褐色头发与粉红色眼睛。圣女听后脸色大变，这根本不符合布劳恩斯家族的传承。她慌忙改口称自己只是在说梦话。看到在一旁默不作声的拉维恩，圣女借口身体累了，急忙离开。但神谕既然已经说出口，有些事情怕是再也瞒不住了。拉维恩心里充满了万般不甘。家族与帝国约定圣女3代一出，原本下一任位置早已非她莫属，可如今神谕却说继承人是个灰褐色头发的底层女孩，这根本就不合常理。拉维恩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圣女刚才口中的那个女孩到底会是谁？拉维恩想起了小时候，父亲严肃地告诉他，他生来就是要成为圣女的。那时候的他还很懵懂，根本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父亲一把按住他的肩膀，警告他绝对不能有别的想法，更别想去过普通人的生活。在父亲眼里，成为圣女是他唯一的未来。年幼的拉维恩只能乖乖答应，保证自己一定会做到。从那一刻起，这个目标就成了他人生的全部。拉维恩脑子里全是父亲当年的期许，他必须成为让家族骄傲的圣女。深夜的神殿里，拉维恩独自走在走廊上，他觉得圣女一定是糊涂了，才会说出那种胡话。毕竟根据当年的古老约定，布劳恩斯家族每3代就会诞生一位圣女，这规矩从建国起就没变过。除了他，拉维恩根本不可能有别人。圣女肯定是快死了，脑子开始不正常了。拉维恩在走廊上碰到了凯恩，凯恩恭敬地向他行礼。凯恩告诉拉维恩，公爵夫人送来了礼物和信件，非常担心他在神殿里太辛苦。拉维恩听完只是淡淡的表示自己晚点会回信。接着凯恩又传达了公爵大人的口信，说公爵近期打算亲自来神殿一趟，而且对他一直以来的表现非常满意。听到父亲的消息，拉维恩心里五味杂陈，毕竟父亲的期望就是压在他身上最重的担子。拉维恩话锋一转，问起了诺亚的情况。凯恩有些为难地表示，诺亚至今还在沉睡，根本没办法给出任何回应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拉维恩心里顿时泛起了嘀咕，这都整整3个月了，按理说人早就该醒了，难道这中间又出了什么变故？凯恩的沉默让拉维恩察觉到了异样，看来皇室和神殿的关系已经恶化到了极点，要是神殿真的撒手不管，那诺亚的处境就危险了。毕竟诺亚得的那种怪病必须定期靠高阶神力续命，一旦断了治疗，他根本撑不了多久。拉维恩绝对不能让这种事发生。收起心思后，拉维恩让凯恩3天后再来拿回信，可紧接着他又交代了一件事，下次出门他要亲自去见诺亚。这决定让凯恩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凯恩听到这个决定，整个人都懵了，赶紧劝阻拉维恩，说现在盯着他的人太多，这时候去见诺亚实在太冒险。可拉维恩根本不听，直接反问这有什么问题？诺亚可是他的未婚夫，去见未来的丈夫天经地义。看着凯恩还在犹豫，拉维恩索性决定秘密前往，并警告凯恩绝对不能走漏风声，尤其是不能让他父亲知道。凯恩只能无奈答应。拉维恩在心里默默念叨，让诺亚再等等他，他很快就会过去。画面一转，时间来到了白天，林间的小木屋里一片安静。诺亚看着自己的双手，感觉身体前所未有的轻松。以前虽然也接受过神力治疗，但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舒服过。这股神奇的力量让他不由得想起了埃斯特，那个拥有粉红眼睛的女孩，他真的很想再见她一面。就在这时，房门突然被推开，本杰明看着已经起身的诺亚，整个人都傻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诺亚却只是微微一笑，主动跟本杰明打了个招呼。
本杰明一看到诺亚醒来，直接扑在床边哭出了声。他实在太害怕诺亚这次挺不过去。诺亚有些抱歉的笑了笑，问自己这次到底睡了多久。本杰明抽泣着回答：整整3个月，以前可从来没有睡过这么久。诺亚无奈的调侃他是个爱哭鬼，但紧接着他问起了一件更关心的事，是不是本杰明把埃斯特送过来的？本杰明顿时愣住了，诺亚却是一脸轻松，说自己现在感觉好极了，只要有埃斯特在，他甚至不需要神殿的治疗。本杰明有些犹豫的开口，想告诉他关于埃斯特的现状，没等本杰明说完，诺亚就直接打断了他，问埃斯特是不是已经被大公收养了。这下本杰明彻底懵了，诺亚怎么会知道这件事？看着本杰明震惊的样子，诺亚只是微微一笑，因为这一切都和他梦里见到的一模一样。诺亚心里很清楚，想要保住性命，就必须把埃斯特留在身边。可偏偏大公是个难缠的角色，这事办起来可不容易。他试探着问本杰明，能不能把埃斯特带过来？本杰明一脸为难，毕竟大公的脾气谁都清楚，能不能成还真不好说。就在这时，本杰明突然提起拉维恩过几天要来探望他。听到这个名字，诺亚脸上没什么波澜，只是吩咐本杰明立刻给特尔西亚家送信，他必须尽快见到埃斯特。至于拉维恩，也是时候该做个了断了，断虚假的关系没必要再继续演下去。天气晴朗，本根在德温身后汇报近况，提到裘德已安全抵达剑术营，接下来3周都会寄信回来。德温听后十分欣慰，觉得裘德性格开朗，到哪里都能交到朋友。随后本又提起另一件事，关于给埃斯特寻找家庭教师的进展。德温顿时来了兴趣，连忙询问具体情况。本表示一切顺利，只要涉及埃斯特的事情，大公都格外上心。新教师2天后就能抵达。德温微微点头，只希望埃斯特能喜欢这个老师。然而话音未落，他突然停下了脚步。这个时间，埃斯特怎么独自待在窗边？此时的埃斯特正看向窗外发呆。自从那天分别之后，那个人的身影就反复出现在他脑海，根本挥之不去。埃斯特拖着下巴轻叹一口气，仔细想想自己甚至还不知道对方的名字。要是下一次还能重逢，高低的问问姓名，甚至能不能尝试交个朋友。正当他出神打量窗外时，德温的声音突然从身后传来，笑着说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他，还特意询问能否坐在他身边。埃斯特有些意外，德温语气温和的解释，帮他安排了一位顶尖的家庭教师，对方虽然年轻，却是名副其实的学院天才，跟着他一定能学到不少新东西。这让埃斯特心中涌起阵阵暖意，过去在神殿从没有人如此关心过他，大公怎么会对自己这么好？他连忙乖巧的开口道谢，保证自己一定会努力学习。德温看着他懂事守规矩的模样，嘴角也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新家庭教师今天就要到了，众人齐聚在客厅等待。丹尼斯看着坐在对面的德温，忍不住当场拆穿，既然是给埃斯特找老师，怎么父亲反倒成了最紧张的那个人？德温嘴硬的反驳，一边疯狂抖腿，一边死不承认自己紧张，就连一旁的本都有些看不下去，低声提醒他别把沙发给抖坏了。随后丹尼斯叹了口气，小声抱怨说自己其实也想和埃斯特一起上课。德温顺势拆台，直言你以前不是最喜欢单独学习吗？丹尼斯推了推眼镜，硬着头皮解释，那可完全不一样，要是能和埃斯特一起听课，学习效率说不定会更高。看着丹尼斯这副别扭的模样，埃斯特满脸懵懂，完全没搞明白两人在争论什么。德温还在琢磨丹尼斯的心思，女仆突然推门进来汇报，表示家庭教师的马车已经抵达庄园。话音刚落，德温彻底绷不住了，他起身的动作太大，直接把前方的茶桌都给掀翻，吓得女仆赶紧询问情况。德温只能强行保持镇定，招呼大家一起前往大厅迎接。没过多久，马车在庄园门口稳稳停下，这位备受瞩目的天才教师终于现身，来人正是詹姆斯·格里菲斯，一出场便自带瞩目光彩。德温亲自在前方带路，将詹姆斯请进会客室，准备介绍自己的孩子们。丹尼斯表现得十分得体，主动上前自我介绍，顺便提了一句还在训练营的裘德。旁边的埃斯特略显紧张，也跟着小声报上了自己的名字。新老师的温和微笑，这让埃斯特放下防备，直觉告诉他，这个人应该非常好相处。詹姆斯主动提出建议，今天先试上一堂短课，等课程结束后，大家再来细谈具体合同。德温听后也觉得十分靠谱，当即点头答应。在女仆的带领下，一行人朝书房走去。走着走着，詹姆斯心里打起嘀咕，他忍不住转过身，小心翼翼地询问德温：“大公殿下，您待会儿也要一起听课吗？”德温双手环抱胸前，理直气壮地反问：“难道不行吗？他必须亲自把关，看看这位老师究竟水平如何。”詹姆斯这下彻底明白了，这位看似冷酷的大公，其实比任何人都在乎自己的孩子。丹尼斯也凑上前来询问能否跟着一起听课，詹姆斯自然没有异议，一口答应下来。试听课随之正式开讲。老师讲课生动有趣，两个孩子听得极其投入。每当遇到深奥的地方，丹尼斯还在一旁耐心地帮忙讲解。一直在后方密切关注的德温看到这融洽的一幕，悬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以前在神殿里，那些枯燥的历史和神话，埃斯特听过无数遍，却从未觉得有什么意思。如今换了全新的讲法，他才赫然发现，原来汲取知识竟然是一件如此快乐的事情。老师轻轻合上书本，宣布今天的试听课到此结束，下一次将讲解帝国4大直系家族的由来。然而
他刚准备宣布下课，一抬头却直接愣在原地。丹尼斯和埃斯特正眼巴巴地望着他，脸上写满了意犹未尽，显然完全没有听够。老师忍不住温和地笑了起来，主动提议可以再多讲一会儿。听到这句话，埃斯特整个人瞬间精神大振，后面的德温也微微点头，示意老师可以继续讲解。得到家长的明确许诺，老师重新翻开书本，带着孩子们继续探索知识。这堂视听课显然取得了巨大的成功。特尔西亚府邸又迎来了新动静，管家恭敬地迎上前去，热烈欢迎裘德少爷回府。裘德笑着打了个招呼，感慨自己这一走就是整整1个月，心里还真有些想念家里。管家关切地询问他在训练营的情况，裘德自信满满地表示，虽然训练十分艰苦，但自己如今确实变强了不少。随后他打听起家人的近况，询问埃斯特和父亲以及丹尼斯是否安好，得知大家都一切顺利，裘德这才彻底放下心来。管家看着眼前的少年，感叹他这趟历练确实成熟了许多。然而还没等他进屋门，裘德却突然停下了脚步，表示自己得先去一个地方。管家有些纳闷，连忙询问他要去哪里。裘德的目光瞬间冰冷下来，语气极其严苛地开口，自己必须先去让某个人为曾经做过的错事付出代价。女仆有些犹豫地透露，那个叫塞巴斯蒂安的家伙之前对埃斯特小姐态度极其恶劣。听到这话，裘德的火气蹭的就上来了，当场追问对方究竟说了什么。得知那家伙竟然辱骂妹妹是傻子，裘德彻底坐不住了，自己本就因食言感到愧疚，现在居然还有人敢骑到妹妹头上欺负。裘德直接找上了塞巴斯蒂安的跟班，突然闯进来一个生面孔，屋里的人顿时窃窃私语，都在琢磨这人到底什么来头。有个不怕死的还想上前挑衅，裘德根本懒得跟他们废话，直接开门见山询问塞巴斯蒂安的下落。对方还想嘴硬硬撑，裘德眼神瞬间冷了下来，警告他们趁自己还能耐着性子，最好老实交代，毕竟他现在的脾气糟糕透顶。而此时的另一边，塞巴斯蒂安正躲在屋里向人抱怨，说起之前裘德去训练营时自己有多痛快，可他哪里会料到天大的麻烦已经悄然找上门了。塞巴斯蒂安还在屋里不停抱怨裘德管得太宽，话还没说完，门外就传来了紧急通报声。听说裘德找上门来，塞巴斯蒂安根本不当回事，觉得对方不过是个毛头小子，凭什么要听他的指挥？可他还没来得及抽身溜走，大门就被暴力一脚踹开，裘德怒不可遏的声音在门外炸响。塞巴斯蒂安瞬间彻底慌了神，紧接着他的跟班被重重扔了进来。裘德面色阴沉地步入房间，看着一步步逼近的裘德，塞巴斯蒂安连话都说不利索了。裘德可不打算轻易善罢甘休，开门见山就要当面算账，敢骂埃斯特是傻子，这笔账今天必须加倍算清。房间里很快传出凄惨的叫声。等一切回归平静，这两个家伙已经被收拾得服服帖帖，脸上满是伤痕，看他们以后还敢不敢狂妄嘴贱。看着跪在面前的两个人，裘德眼神冰冷地开口，质问塞巴斯蒂安为何要躲在这种地方。塞巴斯蒂安还企图嘴硬狡辩，裘德直接切入正题，严厉质问他怎敢欺负自己的妹妹。塞巴斯蒂安这下彻底急了眼，觉得在手下面前丢尽了颜面，索性梗着脖子大声吵嚷，喊着那丫头的长相与裘德截然不同，自己怎么可能知道她是裘德的妹妹。这句话一出，裘德积压的怒火彻底爆发，只听屋内轰然一声巨响，塞巴斯蒂安瞬间被揍得鼻青脸肿。裘德冷冷留下最后警告，要是再敢有下一次，就绝不是挨一顿打这么简单了。裘德缓慢蹲下身子，问塞巴斯蒂安挨打痛不痛，是不是心里觉得万分委屈？可他给埃斯特带来的伤害远比肉体上的疼痛要深得多。塞巴斯蒂安依然试图辩解，声称自己根本没有动过手。裘德冷冷的回击，伤害一个人从来不只有动手这一种方式，恶劣的语言同样能留下难以愈合的伤痕。其实他自己以前也没能领悟这个道理。他不禁回想起了那天塞巴斯蒂安对埃斯特冷嘲热讽，根本不相信她是尊贵大公家的养女，那些尖酸刻薄的话语给埃斯特造成了巨大伤害。要不是自己那天把塞巴斯蒂安叫来，埃斯特根本无需承受这些难听的冷言冷语。原来他一直都在为这件事自责不已。当时埃斯特重病缠身，他始终觉得是因为自己没有守信，才导致妹妹承受了这份罪过，内心充斥着无尽的愧疚。强行收回思绪，裘德厉声命令眼前的胖子必须立刻去给埃斯特当面道歉。塞巴斯蒂安起初态度依然嚣张，梗着脖子反问凭什么。裘德只是冷冷的向前逼近一步，塞巴斯蒂安瞬间吓得气焰全无，跪在地上连连叩头答应。解决掉了这个祸患，裘德终于长舒了一口气。现在他只想立刻赶去见自己的妹妹。埃斯特正学习的格外投入，突然想起了一件极其重要的事情，之前画好的那一幅肖像画至今还没有进行最后的收尾，究竟要怎样向公爵大人开口才好？他会允许自己出门吗？要是能早点再去一次就好了。脑海中又浮现出那个少年的声音，说现在只剩下他孤零零一个人了，拜托埃斯特一定要快点赶回去。这个念头刚刚冒出来，埃斯特赶忙摇了摇头，功课还没有温习完毕，自己怎么又开始走神分心了？埃斯特轻轻拍了拍脸颊，强迫自己不再继续胡思乱想，毕竟他还答应了詹姆斯老师，要在开课之前把所有作业完成，只要把这些任务全部搞定，他就能理直气壮地去提出请求。要是能够完美写完，老师应该会再次夸奖自己吧。正用心书写着，窗外突然传来了一声惨叫，顿时把埃斯特吓了一大跳。这巨大的动静明显来自后院，他赶忙跑到窗前向下张望，
此时的后院早已乱作一团，好几个仆人紧紧围在一起，地上还躺着一个痛苦呻吟的男人。大家七手八脚的围上去查看，这才发现他是被毒蛇咬伤，伤口处已经泛起红肿。这下整座庄园瞬间炸开了锅，平日里精心打理的花园，怎么会凭空钻出凶残的毒蛇？循着惨叫传来的方向，埃斯特一路小跑赶到了院子里。此时仆人们正慌乱的乱成一团，四处张望，搜寻着那条咬人的毒蛇。顺着大家惊恐指向的位置，那条潜伏的毒蛇终于露出了真面目。然而这绝不是一条普通的毒蛇，它的全身竟散发着诡异的红光，透着一股说不出的阴森邪气。亲眼看到这一幕，埃斯特彻底愣在了原地，看着眼前吐着信子的毒蛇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，因为他惊奇地发现自己竟然能听懂这条蛇的语言。原来他刚刚突然咬人，只是为了保护肚子里的宝宝。而另一边被咬伤的汉斯，此时情况已经万分危急，整只脚都开始发紫变黑，再不施救，恐怕性命难保。埃斯特心里纠结万分，他确实有办法解开剧毒，可一旦在众人面前出手，自己隐藏的秘密就彻底保不住了。看到埃斯特突然跑出来，女仆多罗西顿时急坏了，大喊着危险催他赶紧回屋。可埃斯特却突然开口询问，上次那个好吃的甜甜圈是不是汉斯亲手做的？得到多罗西肯定的回答后，埃斯特不禁想起了过去，自从她觉醒成为圣女，生了一场大病之后，庄园里的仆人们就对她照顾得无微不至，尤其是汉斯总是偷偷给她做各种糕点。既然大家对自己这么好，现在汉斯危在旦夕，她又怎么能见死不救？这一刻她终于下定了决心，汉斯以前对她那么好，这一次她绝不能袖手旁观。还没等旁边的女仆反应过来，埃斯特就已经迈开步子，径直走向了那条剧毒的魔兽。这可把身后的女仆吓坏了，在后面急得大声惊呼。可埃斯特根本没有停下，他神色冷静地拨开人群，只说了一句让开。大家伙这下彻底慌了神，那可是会要人命的毒蛇，谁敢让自家小姐去冒这个险？纷纷拦在前面苦苦劝阻，但埃斯特态度异常坚决，命令所有人立刻退下。看着埃斯特那坚定的眼神，仆人们谁也不敢动手去拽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走向毒蛇。面对让人闻风丧胆的魔兽，埃斯特脸上没有丝毫惧色，反而温柔地蹲下身子，轻声询问他能否听懂说话。那条白蛇似乎有些意外，埃斯特继续耐心地安抚他，说自己知道他只是害怕，只是想保护肚子里的宝宝，并承诺这里没人会伤害他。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原本狂躁不安的白蛇在听到这些话后竟然安静下来，甚至主动用头蹭了蹭他的手掌。这不可思议的画面直接把周围的所有人都看傻了。埃斯特转头询问旁边的仆人有没有空着的篮子，大家虽然满脸疑惑，但还是手忙脚乱地递上一个竹篮。埃斯特温柔地招了招手，那条凶狠的毒蛇竟然真的乖乖爬进了篮子里，老老实实地盘成了一团。全场瞬间炸开了锅，大家面面相觑，不敢置信，这可是剧毒的魔兽啊，怎么在小姐面前温顺的像个宠物？危机还没有彻底解除，埃斯特转头看向到地不起的汉斯，他现在的情况非常糟糕，要是再不赶紧施救就没命了。可看着痛苦挣扎的汉斯，埃斯特眼中却闪过一丝犹豫，因为在他的记忆深处，那些曾经得知他秘密的人带给他的只有无尽的痛苦。曾经因为自己与众不同，他总是遭受排挤和利用，甚至被坏人当成工具来伤害。可看着眼前痛苦呻吟的汉斯，善良的他终究还是狠不下心。埃斯特缓缓伸出了双手，耀眼的金色光芒瞬间绽放，将受伤的汉斯整个人笼罩其中。这神圣而温暖的力量让在场的所有人瞬间看呆了，汉斯更是不敢置信的大喊，自己的伤口竟然不疼了，连体内的剧毒也彻底消失不见。埃斯特这才松了一口气，这是他第一次用力量救人，幸好最后成功了。可还没等他高兴太久，周围却传来了异样的议论声。仆人们看着他的眼神不再是先前的感激，反而多了一丝恐惧和防备。大家开始在背后指指点点，毕竟这种超自然的力量在普通人眼里实在是太诡异了。虽然早就料到会是这个结果，但埃斯特心里还是感到一阵难过。他没有多做解释，只是轻声叮嘱汉斯好好休息。埃斯特抱起装有白蛇的篮子，默默转身准备离开。仆人们虽然心生畏惧，但谁也不敢上前阻拦。看着他孤单离去的背影，人群中很快传来了小声的议论。有人觉得这股力量太诡异，甚至觉得这位小姐有些可怕。听到这些话，刚刚被救醒的汉斯坐不住了，直接大声反驳起来，说不管怎么说，埃斯特小姐都救了他的命。汉斯活动着完好如初的脚，这下大家彻底没话说了，纷纷惊叹于这神奇的治愈术，心里也开始感到无比惭愧。刚才光顾着害怕，竟然连句谢谢都没说。而此时独自往回走的埃斯特心里还在有些打鼓，担心大家以后都会躲着自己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身后的仆人们早就改变了看法，大家都在由衷的夸赞他心肠好，甚至开始商量着要给他准备最爱吃的甜点。善良的人终究会被温柔以待。仆人们正热火朝天地商量着要如何好好感谢埃斯特，大家一拍即合，决定去准备他最爱的甜甜圈。而另一边，埃斯特正抱着篮子默默走着，篮子里的小白蛇似乎察觉到了他的低落，发出微弱的声音，小声安慰着他。埃斯特见状，轻声回应，温柔地抚摸着他，说自己没事。埃斯特在院中暗施治愈术，金色的治疗光芒拔地而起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这神迹般的一幕早已被楼上的丹尼斯全程收进眼底。丹尼斯站在窗前彻底震惊，能与毒蛇沟通，还能施展神圣治愈术，这恐怖的能力让他瞬间联想到绝密传闻。他立刻冲向书柜，疯狂翻找，终于在角落里
掏出那本尘封的古书，泛黄的页面上赫然记载着属于圣女的绝对秘密。古书上的记载清晰无比，真正的圣女能够沟通万物，更拥有无可匹敌的治愈神力，那正是拯救帝国的至高力量。丹尼斯越看越心惊，疯狂向后翻阅。要确认圣女身份，除了看圣花开放，最关键的标志就是发动力量时显现的金色双眼，所有细节完全吻合。丹尼斯脑海中瞬间轰鸣，难怪看埃斯特总有种不可侵犯的神圣感，她竟然就是传说中的圣女。可如果记载属实，背后的水实在太深了。父亲是不是早就看穿了一切？难道这才是他执意收养埃斯特的真正原因？丹尼斯越想越觉得脊背发凉。按帝国铁律，同时代决不可能诞生2位圣女。如今神殿显然还被蒙在鼓里，倘若神殿早知真相，绝不可能放任大公家领养埃斯特。可若是哪天真相大白，神殿绝对会不择手段上门抢人。想到这里的严峻后果，丹尼斯彻底下定了决心，无论如何，埃斯特都是他的妹妹。为了守护妹妹，丹尼斯开始昼夜不停查阅资料，做好了迎战一切危机的准备。而此时的埃斯特正神情严肃地跟白蛇约法3章，警告他绝不许在府内伤人，否则连自己也保不住他。一旁的女仆看在眼里，心惊肉跳，战战兢兢地问他是否真要养这条毒蛇。哪怕埃斯特再三保证蛇听得懂，女仆依然吓得脸色发白，更无比担心大公知道后的雷霆大怒。这下可把埃斯特难住了，到底该怎么跟大公解释这条蛇的存在？待女仆退下后，埃斯特看着小蛇，轻声打听起它的来历。埃斯特低声问他有没有别的去处，小白蛇却直接顺势缠上他的手臂，死心塌地赖上了他。既然对方执意跟随，埃斯特便给他取名本本，叮嘱他日后必须乖乖听话。比起养蛇的小事，更致命的隐患已经悄然浮现。埃斯特低头看向手背，隐隐泛起一道金色的神秘印记。自从上次高烧昏迷之后，这个圣女觉醒的标记就越来越清晰，如今再也无法遮掩。小蛇仿佛察觉到他的不安，懂事地蹭了蹭他的手心。虽然力量尚未完全爆发，但这个印记就像悬在头顶的定时炸弹，只希望彻底觉醒之前，千万不要掀起惊天波澜。或许是刚才救人耗尽了精力，强烈疲惫感瞬间涌了上来。眼看离晚饭尚早，埃斯特决定带着本本先睡个午觉。另一边，女仆刚忙完手中的杂物，就忧心忡忡地往回赶。她始终放不下心，生怕那条毒蛇抱起伤人。然而当她蹑手蹑脚推开门缝，眼前的景象却让她当场愣住。埃斯特靠着软垫沉沉入睡，小白蛇则乖巧地盘在一旁，一人一蛇显得无比和谐温馨。女仆悬着的心终于落地，她不忍打扰这片宁静，默默许下祝福后，便悄然关门退了出去。不知不觉已是夜幕降临，偏僻的林中小屋里，一场秘密会面正悄然上演。诺亚端坐在桌前，斜睨着推门而入的来客，冷冷抱怨对方来得太慢。赶来的拉维恩神色无奈，解释自己身上担着要职，能冒险偷溜出来已是万幸。拉维恩狐疑地盯着诺亚，逼问他究竟是如何苏醒的，毕竟自己从未向他注入过神圣力量。诺亚却显得云淡风轻，直言自己即便失去了力量，贵为帝国皇子，自然留有逆天改命的后手。拉维恩听后心中冷笑，亏自己以为他濒临死亡，火速赶来，结果对方根本完好无损。诺亚忍不住出言质问，即便他强行苏醒，又能如何？不过是个毫无威慑力的低阶候选人，又能在这场局势中掀起什么风浪？面对诺亚的反问，拉维恩嘴角勾起一抹嘲讽的笑意，直言对方的想法太过天真，自己可绝非什么任人宰割的小角色，而是公认的下一任圣女。紧接着，他更直接抛出了一枚重磅炸弹，除了掌控绝密力量的圣女身份外，他竟然还是帝国皇子的合法未婚妻。面对他的炫耀，诺亚却显得十分平静，因为布劳恩斯家族3代必出圣女，拉维恩作为嫡女顺理成章。拉维恩见他记着这些，更加得意，坦言从小到大都在以此为目标，家族给他灌输的唯一宿命就是成为万人敬仰的圣女。拉维恩满脸自信，声称帝国没人比他更适合当圣女。诺亚虽然认可他的野心，却冷冷地警告他做人贪心不足，抢夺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早晚会引火烧身。拉维恩听后很不服气，追问诺亚到底是什么意思。诺亚没有正面解释，只让他好好想想，是不是存了不该有的心思。拉维恩嘴上否认，心里却根本没当回事。他坚信只要握住圣女之位，天底下就没有得不到的东西。看着他傲慢离去的背影，诺亚懒得再劝，既然自寻死路，以后是苦是甜，只能自己承担。拉维恩被诺亚冷淡的态度打懵了，眼前这个男人完全脱离了掌控。诺亚更是当面戳穿他的谎言，冷笑道当年自己刚一患病，布劳恩斯家族就急着退婚，如今怎么又有脸提起婚约？拉维恩脸色一变，急忙辩解，声称当年退婚并非本意，全是为了家族和帝国大局被迫妥协。诺亚听完忍不住笑出声来，直接把话彻底说亮。当初先毁约退婚的可不是他，拉维恩该不会以为自己会为了神圣力量去巴结他吧？诺亚一步步逼近，语气冷酷到了极点，哪怕没有拉维恩，他也多的是办法拿到神圣力量。比起插手别人的事，不如先替他自己的前途好好担担心。拉维恩怎么也想不通，曾经的废柴诺亚为何敢如此强势？诺亚却懒得废话，直接下了逐客令，嘲讽他这次注定白跑一趟。拉维恩心中极度不甘，坚信诺亚迟早会因为怪病求到他这个未来圣女头上。然而话还没说完，诺亚就冷冷打断了他，抛出一个让他心神俱震的问题：他就这么确定自己真能当上下一任圣女吗？
这句话精准刺中了拉维恩的软肋。真正的圣女预言早已流传开来，拥有粉红双眸与灰褐色长发的少女才是神明真正选中的天选之人。而拉维恩的外貌根本对不上号。裘德刚一踏进家门，就听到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：埃斯特居然带回了一条毒蛇。听到管家汇报花园的骚动，裘德急得当场变了脸色。那可是致命的剧毒之物，怎么就没一个人敢拦着他？得知埃斯特已经回房睡下，裘德依然心悬到了嗓子眼，必须亲自去确认妹妹的安危。一路上，裘德满心自责，懊悔自己没有早点赶回来，万一妹妹受了伤，他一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。他轻手轻脚来到门前，本想偷偷确认一眼，可推开门缝的瞬间，屋里的景象让他彻底愣在原地。本该躺在床上的埃斯特，此刻竟然裹着被子，整个人直接睡在了冰冷的地板上。裘德顿时心疼坏了，大冷天的睡在地上，受凉感冒了该怎么办？为了不打扰妹妹熟睡，他小心翼翼地凑过去，准备将她抱回床上。然而刚一弯腰伸手，被窝里突然窜出一道漆黑的影，两只猩红的眼眸在暗处闪着异光。裘德吓得失声尖叫，整个人瞬间僵在原地。这声惨叫撕裂了安静。埃斯特迷迷糊糊地睁开双眼，还没搞清状况，裘德指着被窝歇斯底里的大喊：“埃斯特，快过来！被子里有怪物！”埃斯特揉着眼睛，睡眼惺忪，整个人还没完全清醒。裘德哪敢有半点耽搁，一把将妹妹抱入怀中，火速拉开与危险的距离。他指着起伏的被窝，满脸惊恐，逼问屋里怎么会有这种危险猛兽。埃斯特却显得异常镇定，伸手拍了拍哥哥的肩膀，表示根本没什么好害怕的。在裘德震惊的目光中，他轻声召唤出一条通体雪白的巨蛇，甚至落落大方地介绍起来，这是他刚收养的乖巧宠物，绝对不会伤害任何人。听完妹妹的介绍，裘德彻底当场石化，这明明是令人闻风丧胆的毒蛇，怎么到了妹妹嘴里就成了听话的宠物？裘德看着府邸里的危险大蛇，心里一直捏着一把汗。饲养这种异兽，要是被发现，可就麻烦了。埃斯特却觉得根本没什么大不了。看着体型异常庞大的白蛇本本，裘德怎么看都觉得它绝对不是凡物。埃斯特耐心地向哥哥解释，这小家伙不仅非常听话，而且绝对不会主动伤人。话虽如此，裘德还是本能地躲远，嘴上说着不怕，脚下退得比谁都快。在埃斯特催促下，才硬着头皮挪回来。见白蛇乖乖钻回被窝，裘德才得知妹妹给他取名本本。看着眼前神奇的妹妹，裘德忍不住大为感叹，能把巨蛇训得这么听话，这驯兽天赋实在惊人。埃斯特听了心里也有些小得意。看到裘德突然出现，埃斯特有些意外地问他何时回府。裘德笑着解释一半完事就赶了回来，连衣服都没顾上换就跑来找他。看到哥哥对自己如此关切，埃斯特心里感到暖洋洋的。不过一想到本本的安置问题，埃斯特又开始发愁起来。他小声询问裘德，父亲会同意他在府里养蛇吗？裘德无奈地叹了口气，直言这事情恐怕有点悬，毕竟本本的体型太吓人，以父亲严厉的性格绝不会轻易答应。看着妹妹失落的样子，裘德突然想起一件关键小事，问他为何至今还称呼父亲为公爵大人。在裘德看来，埃斯特回府已经很久，老是这么身份的称呼，大家根本不像是一家人。面对哥哥的埋怨，埃斯特有些局促地低下头，坦言自己还需要一点时间来适应。裘德虽无奈，也能理解妹妹的顾虑，只希望她能早日真正融入这个家。裘德眼珠子一转，凑到埃斯特耳边悄悄出了个主意，既然不好意思叫爸爸，不如换个更亲近的尊称。听到这个出人意料的提议，埃斯特整个人当场愣住了。转眼到了晚饭时间，餐桌上的气氛显得相当热闹。裘德刚一坐下，就忍不住吹嘘，说这次出门办差对手弱得不堪一击，自己完全就是去度假的。一旁的丹尼斯听得直翻白眼，根本懒得当面拆穿他。德温难得开口夸赞了一句，说裘德最近个头长高了不少。这下可把裘德给得意坏了，一边显摆肌肉，一边还不忘损丹尼斯。此时的埃斯特心思完全不在丰盛的晚饭上，他正陷入两难的抉择中。本本的事情还没有向父亲交代，可眼下欢快的气氛，他实在不知道该怎么打破沉寂。就在他犹豫要不要吃完饭再说时，一旁的裘德却突然开口抢话。他笑着向德温汇报，说埃斯特今天早上有要紧事想对您说。德温闻言转过头来，询问他到底想说什么。看着父亲威严的面孔，埃斯特紧张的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埃斯特深吸一口气，终于把憋在心里的话说了出来，小心翼翼地问德温能否养个宠物。德温并未多想，顺口询问他具体想养什么。这下可把埃斯特给难住了，支支吾吾半天不敢吐露实情。眼看实在躲不过去，埃斯特心一横，直接吐出一个字：蛇。这话一出，德温的嘴角都忍不住抽搐起来，甚至开始自我怀疑，问现在外面是不是流行养这种东西。埃斯特吓得赶紧摇头解释，并非潮流，只是自己单纯想养。德温叹了口气，追问他究竟想养什么品种。裘德小声回答，是一条巨大的异蛇。德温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立刻提醒那种大蛇通常剧毒无比，而且攻击性极强，非常危险。追问他是哪来的这种危险猛兽，他直接当场拍板表示绝对不行。这下埃斯特彻底泄了气，但为了本本，他还是硬着头皮争取，紧张地强调那条蛇真的很听话，自己完全有能力控制好它。德温根本不信他能驾驭猛兽，直接把利害关系陈述清楚，说那种剧毒大蛇连专业驯兽师都搞不定，一旦被咬伤，甚至连解药都配不出，所以这件事绝对没有任何商量余地。看着德温态度如此坚决，埃斯特彻底凉了半截，看来养蛇这事是真的没戏了。
就在他准备彻底放弃时，一旁的裘德突然疯狂给他使眼色，小声催促他赶紧用那一招。埃斯特心里更加纠结，刚才裘德确实给他出过妙招，说德温这人向来吃软不吃硬，只要他肯改口，换个称呼，撒个娇，这事情说不定就能迎来转机。可真到了要叫出口的关头，埃斯特紧张的浑身发抖，那声称呼他真的能喊出口吗？埃斯特深吸一口气，终于鼓起勇气，小声喊了一声父亲。听到这声久违的称呼，德温整个人瞬间愣在当场。既然已经叫出了口，埃斯特索性豁出去了，带着哭腔哀求能否就答应他。这一声父亲叫完，埃斯特自己先顶不住了，整颗心紧张的乱成了一团。其实这绝招还是裘德教他的，说只要这么称呼，德温绝对无法招架。这一声父亲刚喊出口，埃斯特自己先紧张的不行，德温更是直接愣在原地，半天都没反应过来。他有些不敢置信的追问：“你刚刚叫我什么？”这下埃斯特心里更没底了，生怕自己说错话惹他生气，连忙小声开口道歉。谁知道德温却微微一笑，表示自己其实非常喜欢这个称呼，还让埃斯特以后都这么叫他。看着眼前小心翼翼的小女儿，德温不禁想起了他刚来时的模样，眼神里毫无生机，随时都会彻底消失一样。如今看到女儿终于愿意亲近自己，德温脸上露出了难得的温柔，德温心里彻底软成一片。这一声父亲叫出来，说明女儿终于开始对他敞开心扉。埃斯特赶紧趁热打铁，询问能不能顺势留下本本。德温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直接大方的松了口，既然连名字都取好了，那就放心的养吧。不过他还是严肃的叮嘱，毕竟那是危险动物，平时照顾必须加倍小心。埃斯特连连点头答应，心里简直乐开了花。没想到这招居然真的管用。德温有些不好意思的咳嗽了一声，问埃斯特能不能把刚才的称呼当面再叫一遍。旁边的两个哥哥听得目瞪口呆。埃斯特试探着又叫了一声父亲，德温脸上瞬间满是笑容，直言这第二声听起来比刚才还要顺耳。叫完这一声，埃斯特害羞的恨不得把头埋进盘子里，压根不敢抬眼看人。德温倒是心情大好，交代完还要处理公务，就高高兴兴的离开了餐桌。结果刚走到走廊，德温就彻底装不下去了，身后跟着的助手本还没反应过来，德温就长舒一口气，当场兴奋的叫出了声。他怎么也没想到女儿这次居然会主动叫他父亲。德温有些不好意思的清了清嗓子，主动跟本分享了这个好消息，说埃斯特今天终于开口叫他父亲了。本听了也由衷替他高兴，没想到公爵大人居然真的得偿所愿。德温语气里充满温柔，感叹女儿那颗紧闭的心房终于开始对自己敞开。看着埃斯特一点点融入这个家，德温心里别提有多美了。这种激动的心情简直和当年双胞胎第一次开口时一模一样。本忍不住笑出声来，调侃公爵大人就是个不折不扣的女儿奴，但也承认自从埃斯特到来后，这个冷清的家确实多了不少温暖。德温心里一动，突然想送女儿一份大礼，转头询问本之前是不是发现了一个新矿。本有些摸不着头脑，老实回答确实发现了一个钻石矿，虽然规模较小，商业价值也有待评估。德温一开口，直接把本吓得当场愣住，他居然要把刚发现的钻石矿直接送给埃斯特。德温还理直气壮地表示，小女孩不都喜欢闪闪发光的东西吗？本赶紧劝他保持冷静，这礼物送的实在太夸张了，万一吓到孩子可怎么办？德温这下直接愣在了原地，显然他根本没想过这一层。不过公爵大人嘴硬得很，立马找借口回应，说是为了让女儿早点学会理财。本在一旁看破不说破，这分明就是无药可救的女儿奴。德温可不管那么多，当场拍板决定，让本立刻把产权文件送去书房。另一边，吃饱喝足的埃斯特正独自在花园里晒太阳，看着晴朗的天气，他正琢磨着去散散步，还是回去写詹姆斯留的作业，顺便照顾一下本本。就在这时，旁边突然传来一阵推推搡搡的动静，埃斯特疑惑地转过头去，不知道又是谁找上门来了。原来是府里的几个仆人走了过来，带头的人正是之前被他治好腿的汉斯。汉斯有些紧张地打了个招呼，询问能否打扰他一下。埃斯特一眼就认出了他，赶紧关切地询问他的腿伤如何。汉斯笑着表示已经彻底痊愈，这全多亏了小姐的神圣治疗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埃斯特总算松了一口气，毕竟那是他第一次使用神圣力量，心里其实一直没底。就在这时，旁边的仆人们开始小声催促汉斯。汉斯一转头，捧出了一个精致的草莓蛋糕，上面还写着埃斯特的名字。这下把埃斯特惊得愣在原地，指着自己半天没反应过来，这居然是专门送给他的礼物。汉斯不好意思地解释，那天自己实在太害怕，也太震撼，都没来得及好好道谢，所以今天特意准备了这个惊喜。汉斯一脸真诚地向埃斯特道谢，表示要不是他那天出手相救，自己这条命怕是早就没了。这番话直接说到了埃斯特心坎里，以前他听到的全是嫌弃与辱骂，哪里听过这么温柔的感谢。汉斯接着表示，大家其实都特别感激他，尤其是他那天对付大蛇的英姿，简直太厉害了。埃斯特这才彻底放下心来，原来大家并没有讨厌自己。可没想到，埃斯特突然眼眶一红，落下了眼泪，这下可把几个仆人给吓坏了。汉斯以为是蛋糕不合胃口，急得手忙脚乱，想要去换别的甜点。埃斯特赶紧开口解释，表示根本不是因为这个。
为了证明自己没事，他赶紧挖了一大口蛋糕塞进嘴里，这甜滋滋的味道一下肚，整个人瞬间被治愈，脸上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直夸这蛋糕简直太好吃了。以前受了那么多的委屈，埃斯特总觉得自己是个多余的人，但现在看着眼前大家真诚的笑脸，他终于深刻的明白，自己再也不用过那种被人嫌弃的日子。从这一刻开始，他真的能在家族里过上幸福充实的生活。这蛋糕一入口，埃斯特整个人都美滋滋的，虽然没有平时吃的那么甜，但味道刚刚好。旁边的女仆赶紧提醒，好吃也得少吃点，免得一会儿牙疼。埃斯特嘴上乖巧的答应着，心里却暗暗琢磨，那就最后再吃一口。就在这时，门外突然传来动静，丹尼斯推门走了进来，问他是不是在这儿。看到是丹尼斯，埃斯特赶紧打了个招呼，解释说自己正在吃汉斯送的蛋糕。一听有蛋糕，丹尼斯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埃斯特直接塞了一嘴。这味道确实不错，连丹尼斯都忍不住夸赞，汉斯这次真是用心了。埃斯特有些好奇的问，你今天来找我是有什么事吗？丹尼斯有些好奇的问，能不能看看你早上提到的那条巨蛇？埃斯特一听，立马痛快的答应了。没一会儿，埃斯特就把本本带了过来。这小家伙在篮子里缩成一团，看起来还挺乖巧。不过丹尼斯却神色严肃的提醒，虽然这小家伙现在看着挺小，但它的毒性非常强，平时必须加倍小心。埃斯特有些疑惑的问，它真的有那么危险吗？丹尼斯肯定地点了点头，解释说，这种巨蛇的毒性在所有蛇类里都是数一数二的。看着本本在埃斯特怀里温顺的样子，丹尼斯忍不住感叹，看来这小家伙真的很喜欢你，在你身边居然这么安静。埃斯特温柔地摸了摸本本，笑着答应说自己一定会小心的。就在这时，丹尼斯突然有些欲言又止。埃斯特有些奇怪地看着他，不知道他还要说什么。丹尼斯有些不好意思地清了清嗓子，问他最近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。埃斯特摇了摇头，说自己其实没什么烦恼。丹尼斯听完笑了笑，叮嘱他以后要是遇到麻烦，一定要随时来找他，毕竟他可是当哥哥的，今天特意过来就是为了跟他说这些。这番话让埃斯特有些意外。丹尼斯笑着问他听懂了没，埃斯特赶紧乖巧的指点头。看着丹尼斯离开的背影，埃斯特心里直犯嘀咕，怎么今天大家对他都这么好？回想起刚才那些温暖的话，就像是在告诉他千万不要放弃。怀里的本本突然动了一下，埃斯特赶紧小声安慰他，说自己并没有哭，他只是觉得有些不可思议，心里一点也不难过，这其实是高兴的眼泪。看着怀里温顺的小家伙，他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可这一刻，他却突然有些不知所措，因为他发现自己好像再也不想死去了。埃斯特总觉得现在的幸福只是一场美梦，迟早有醒来的一天。因为一旦他作为圣女觉醒，神殿的人就会找上门，把他关进暗无天日的地下室。但至少在这一刻，他真的很想活下去，因为他现在有了家人。自从离开神殿后，家人们给了他数不清的爱与温暖，让他第一次觉得活着是这么美好的一件事。以前他之所以放弃挣扎，全是因为拉维恩，但这一次他绝对不会再让拉维恩夺走属于他的生活了。埃斯特终于下定了决心，现在的他可是特尔西亚家的人，就算以后真的觉醒成了圣女，拉维恩也休想再像以前那样摆布他。他看着身边的本本，在心里暗暗发誓，自己一定要好好活下去，去创造更多美好的回忆。而他现在最想做的就是真正融入这个家，成为他们不可分割的一份子。只要能在这个家里平安长大，迟早有一天，他要把拉维恩欠他的账一笔笔算清楚。这一次他绝对不会再坐以待毙。就在埃斯特暗自下定决心的时候，外面的世界似乎也开始变得不太平静了。神殿的会议室里正吵个不停，大祭司克里斯佩一拍桌子，示意大家安静下来。等所有人安静后，克里斯佩宣布会议正式开始，并介绍今天有一位特别嘉宾。布拉翁斯公爵微笑着走了进来，跟在座的各位打了个招呼。底下的祭司赶紧起立迎接，感谢公爵大人对神殿的慷慨资助。布拉翁斯公爵笑着表示，自己也是女神的信徒，出点力是应该的。客套完之后，克里斯佩直接切入了今天的主题。他严肃地表示，今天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讨论圣女塞斯皮亚的健康状况。这话一出，底下的祭司们顿时又议论了起来。克里斯佩脸色严肃地宣布，圣女的身体状况最近又恶化了，连大祭司们都束手无策。布拉翁斯公爵在一旁听着没有说话。克里斯佩接着强调，帝国能有今天的和平，全靠女神的庇护，所以圣女的力量绝对不能出差错，他们必须重视这件事。克里斯佩突然点名年轻祭司拉皮斯，让他汇报最新情况。拉皮斯紧张地站起身，说这半年来他们想尽了办法，但圣女的病情还是没有好转。听到这里，布拉翁斯公爵的眼神暗了下去。拉皮斯硬着头皮说出了真相，因为得了一种怪病，圣女恐怕只剩下不到1年的寿命了。这话一出，底下的祭司们顿时炸开了锅，大家交头接耳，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克里斯佩示意大家安静，说今天找大家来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麻烦。他提议必须立刻选出下一任圣女的候选人。底下的祭司们一听，觉得这事有点不合规矩，毕竟现在的圣女还在世。克里斯佩却冷笑了一声，提醒大家，要是再这么拖下去，神殿的权力可就要被皇室给夺走了，这可是他们绝对不能接受的。拉皮斯一听也急了，绝敌确实不能再等了，必须尽快采取行动。有人小声嘀咕，虽然新圣女还没觉醒，但眼下不是刚好有一个最合适的人选吗？听到这里，布拉翁斯公爵得意地笑了起来。大家口中那个最合适的人选，不是别人，正是布拉翁斯公爵的女儿拉维恩。布拉翁斯一听到拉维恩的名字，在场祭司纷纷表态支持。在这个关键时刻，他确实是最稳妥的选择。
大祭司克里斯佩当场拍板，为了赶在皇室插手前巩固权力，必须尽快把拉维恩推上去。可这场看似完美的权力交接，背后竟隐藏着致命的阴谋。众祭司纷纷向布拉翁斯公爵道喜，公爵表面谦虚，内心却得意万分，这都是他用重金砸出来的结果。可还没高兴多久，克里斯佩就抛出重磅炸弹，2名祭司竟然私自拐卖圣女候选人，全场顿时一片哗然。可一听说被卖的只是个贫民窟孤儿，大家的态度瞬间反转，甚至觉得丢掉废物换来捐赠十分划算。克里斯佩却当场泼下一盆冷水，那笔巨额捐款神殿一分没收到，全被那2个叛徒私吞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买走孤儿的人竟来自特尔西亚家族，所有人都百思不得其解，像德温那样冷酷的好战分子为何会收养一个神殿候选人，甚至还慷慨捐出巨款？这个叫埃斯特的女孩到底有何特别？比起这个秘辛，眼前最紧要的还是惩处叛徒。克里斯佩提议必须痛下狠手，杀鸡儆猴，警告众人。散会之后，公爵在走廊碰到了女儿拉维恩。拉维恩笑着迎上前询问进展，公爵敷衍了几句，神色凝重地拉着女儿走向密室。拉维恩带着父亲走进安静的茶室，贴心地为他斟上热茶。面对父亲的关切，他表现得得体又乖巧。公爵喝了口茶，压低声音探听风声，问起下一任圣女的预言。拉维恩脸色微变，现任圣女已病入膏肓，神殿内部其实早就收到了神谕，预言中的下一任圣女虽出身在帝国最底层，却拥有至高无上的高贵灵魂。她长着花朵般粉红的双眸与大地般灰褐的长发。拉维恩脑海中突然响起一道诡异的声音，质问她究竟是不是真正的圣女。公爵的呼唤打断了他的失神，拉维恩连忙找借口掩饰过去。公爵并未起疑，只当他是太焦急，随口提到神殿目前尚未公开预言，还得耐心等待。拉维恩强装镇定，叮嘱父亲一有消息立刻通知，随后却忍不住试探，万一最后觉醒的另有其人该怎么办？话音未落，公爵重重将茶杯摔在桌上，冷冷打断了女儿的退缩。在这个家族里，她生来就必须是至高无上的圣女，任何阻碍都将被无情扫清。公爵的眼神无比狠辣，哪怕真的有其他人觉醒，这个圣女宝座也只能属于你，一切阻碍他都会亲手清理干净。拉维恩低头应许乖巧地退了出去，可公爵独自一人时，焦躁却迅速爬满眉头。为了将女儿送上高位，他暗中动用了太多阴险手段，可神殿那边竟迟迟没有显现神迹，现任圣女又苟延残喘拖延时间，加上德温近期的诡异举动，绝不能让任何差错毁掉大局。与此同时，埃斯特历经波折，终于再次站在了林间木屋门前。为了能重回这栋木屋，埃斯特之前可是费尽了心思。当时德温态度坚决，认为林间木屋过于危险，一口拒绝了他的请求。可埃斯特死死拉着德温的衣角，软磨硬泡，苦苦哀求，承诺自己绝不会惹祸。面对女儿般的撒娇，铁血大公最终败下阵来软化态度。埃斯特满心感激，下定决心回去后要好好报答德温。然而推开那扇紧闭的木门，屋内却死记得反常。埃斯特试探着说明来意，回应他的只有一片虚无。听到身后的动静，埃斯特警惕地回过头，没想到对方一眼就认出了他，这让埃斯特瞬间戒备起来，因为他根本没见过这个人。对方礼貌地自我介绍，声称自己是这栋木屋的管家帕伦。看着对方温和的笑容，埃斯特这才稍微放松了警惕。可当他询问那个男孩的下落时，帕伦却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说那孩子因为特殊原因又陷入了沉睡。埃斯特心中不免有些担忧，只能跟着帕伦朝房间走去。房门被轻轻推开，床上躺着的正是沉睡的诺亚，看样子一时半会根本醒不过来。还没等埃斯特多问，管家帕伦就准备告辞，叮嘱他有事就摇动桌上的铃铛。看着管家匆忙离去的背影，埃斯特顿时有些慌乱，对方居然把他一个人丢在了这里。随着房门缓缓关上，房间里只剩下他们2个人。埃斯特看着床上毫无生气的诺亚，心中充满了疑惑，为什么他每次都在沉睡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看着紧闭双眼的诺亚，埃斯特有些犯难，这样根本没办法画肖像画。想到管家说他生了重病，埃斯特决定尝试用神圣力量帮他治疗，看看能不能让他醒过来。他缓缓将手伸了过去，随着一阵耀眼的光芒亮起，他再次感受到了那种奇妙的共鸣。可紧接着，他体内的力量开始飞速流逝，这股巨大的消耗让他有些吃不消。就在他快要支撑不住时，床上的诺亚竟然真的睁开了眼，甚至还直接叫出了他的名字。埃斯特有些局促地解释，自己是来履行承诺帮他画画的，可诺亚只是静静地看着他，一言不发。随后诺亚的嘴角微微上扬，感谢他遵守了承诺。看到诺亚挣扎着想要下床，埃斯特赶紧上前劝阻，担心他的身体吃不消。诺亚却显得十分轻松，说多亏了埃斯特的力量，自己才能这么快醒过来。埃斯特心中微微一惊，难道他知道自己刚才用了神圣力量？诺亚没有过多解释，直接问他是不是来继续画画的。埃斯特连忙点头。这时诺亚突然话锋一转，询问埃斯特能不能帮他一个忙。还没等埃斯特反应过来，2人就已经来到了木屋外的草地上。看着眼前生机勃勃的美景，埃斯特整个人都看呆了。诺亚笑着告诉他，每当自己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会来这里放松。埃斯特刚想开口，却突然意识到自己还不知道他的名字。诺亚似乎看穿了他的心思，主动自我介绍说他叫诺亚，让埃斯特以后直接叫他的名字就好。埃斯特有些局促地轻唤了一声，诺亚笑了笑，示意他不用这么拘束。犹豫再三，埃斯特还是问出了心中的疑惑。他问诺亚
为什么总是陷入沉睡。诺亚不仅没有生气，反而觉得这是埃斯特在关心他。他无奈地解释道，自己得了一种无法治愈的怪病，根本无法长时间保持清醒，大部分时间都只能在床上度过。诺亚看着他，问他是否听过神之诅咒。原来世上所有的活物生来都拥有一股生命力，可一旦染上这种怪病，生命力就会被迅速烧光。如果没有神圣力量的补充，根本就活不到成年。埃斯特在神殿的古籍中确实见过关于这种诅咒的记载，没想到现实中真的存在。这下他彻底明白了，难怪刚才帮他治疗时，自己体内的力量会流失的那么快，原来全被这怪病吸走了。诺亚看着眼前的女孩，轻声叫着她的名字，坦言自己以前早就放弃了挣扎，可他接下来的话却让埃斯特彻底愣在了原地。诺亚自嘲地笑了笑，说自己不仅身体残破，还身患绝症，连身边的亲人都已经离他而去，最后只能被丢在这里等死。可就在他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，埃斯特却突然闯入了他的世界。诺亚缓缓走上前，再次提起了刚才的那个请求。他直勾勾地盯着埃斯特，开门见山地问他是否愿意帮自己这个忙。埃斯特有些不知所措，不知道自己能帮上什么忙。诺亚温柔地笑了笑，安慰他不用紧张，这并不是什么难事。随后他收起笑容，无比认真地看着埃斯特，说自己其实只是希望从现在开始，埃斯特能一直留在他身边。诺亚这突如其来的邀请让埃斯特彻底愣在当场，不仅态度熟络得过分，还要求他彻底留在这里。埃斯特尚未来得及开口拒绝，诺亚便微笑着说出缘由，称自己能从昏迷中苏醒，全靠他紧握的手与神圣之力。埃斯特此时才恍然大悟，对方只是盯上了他的力量，毕竟对抗神之诅咒，无异于向无底洞注入狂澜。即便数名高阶神官联手，也只能勉强维持半日性命。若非他常年躲在圣地之内，根本不可能活到今天。如今神殿内部极度腐败，天价圣水与神官祷告难求，诺亚提出这种过分请求，倒也算是有情可原。可转念一想，埃斯特心中再次泛起警惕，诺亚真的只是为了驱邪治病吗？对方莫非早已看穿自己圣女身份？倘若他只是虚情假意的利用，甚至日后痛下杀手反水。就在他思绪万千的关头，诺亚忽然轻声呼唤他的名字，这声呼唤让埃斯特猛地惊醒。诺亚察觉异样，连忙凑上前来，关切地询问体况。埃斯特赶忙借口遮掩，谎称只是沙尘迷了双眼。诺亚面露一色，自言明明吩咐管家帕伦打扫干净，回头定要对其严加责问。看着诺亚关怀备至的眼神，埃斯特情绪逐渐平复，自嘲或许真的多虑了，毕竟自己尚未觉醒力量。两人不过触碰数次，对方绝无可能看出端倪。即便理智如此劝慰，他心头那抹不安却依然难以挥去。诺亚轻轻拉住埃斯特的手，语气温柔的让人沉沦，表示若此请求让其难做，大可当场回绝，他绝不愿见埃斯特受半分委屈。听闻这番体贴关切，埃斯特内心掀起一阵涟漪，分明相识未久，这种被温柔相待的体感，却带着说不出的熟悉。明明诺亚才是命悬一线的求救者，为何态度毫无半点强硬？难道比起性命攸关，他更在意埃斯特是否为难？想起往昔因圣女身份频频遭人利用，埃斯特的心防线动摇了。他语带犹豫地解释，自己无法终日留在此地，外出需经家中许可，长久不归家人定会忧心。听到家人二字，诺亚的神情瞬间微不可察的一愣。见对方陷入沉默，埃斯特连忙补上一句，倘若父亲首肯，自己可定期前来施救探望，不知这般折中方案可否？诺亚听罢失笑出声，反问他可知此言含义。诺亚含笑开口，称有此承诺便已心满意足，随后向埃斯特致以诚挚谢意。诺亚直言此地偏僻隐秘，难以寻觅，若刚才埃斯特一口回绝，自己恐怕真的走投无路。能得此应允，内心着实欢喜万分。埃斯特暗自诧异，对方竟会如此容易满足。诺亚主动许诺，日后必定倾尽全力予以报答。尽管眼下身单力薄，无能为力，待到病愈康复定能成为他坚实的依靠，甚至直言届时任凭埃斯特差遣利用。埃斯特顺势应下心底，却仍存疑虑，不知他口中的日后究竟何时降临。微风轻拂过草地，两人的交谈暂告段落。就在此刻，身后毫无征兆地绽放刺眼光芒。埃斯特迅猛回头，直觉深处有双眼睛正冷冷窥视。诺亚面露疑惑，询问是否发生了意外。埃斯特迟疑片刻，吐露自己似乎捕获到了旁人的视线。诺亚直言绝不可能，此地除却他们二人，平日里根本罕有人质。埃斯特打个哈哈掩饰过去，自嘲是草木皆兵，多虑了。可他心中无比清楚，刚才的感知绝非错觉，那股力量不仅与他产生了强烈共鸣，那道目光更是真实得令人发指。原本以为这只是圣女力量的常规反应，如今看来事态发展远超想象。刚才窥视他的究竟是何方神圣？与此同时，远处一间昏暗压抑的卧房内，塞斯皮亚从噩梦中惊怒苏醒，整个人彻底陷入茫然。他万万没有预料到，自己竟在梦境中窥见那个少女。塞斯皮亚死死凝视着虚空，刚才那一幕过于清晰震撼，那股独一无二的力量波动，绝无出错。可能那个少女正是他们苦苦寻找的神圣继承者。塞斯皮亚百思不得其解，梦中承接新圣女之位的少女根本并非拉维恩，可拉维恩分明是布拉翁斯家唯一的女儿。那个坐拥神圣力量的女孩究竟是谁？难道是与女神的契约发生了偏差，甚至连自己缠身的不治恶疾也与此相关？未等塞斯皮亚理清复杂思绪，门外突兀响起了沉闷的说话声。门外的交谈声清晰传入室内，有人正谄媚恭喜拉维恩成为下任圣女。
塞斯皮亚脑中轰然作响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更让他始料未及的是，门外二人竟在秘密密谋，要成被加大给圣女投喂的药量，甚至冷酷宣称，既然大局已定，便无需再留着那个无用的累赘。门外的密谋仍在继续，对方甚至残忍提到，要让圣女尽快升天觐见女神。塞斯皮亚瞬间醍醐灌顶，原来拉维恩平日呈上的根本不是良药，而是见血封喉的致命剧毒。极度震撼恐慌之下，塞斯皮亚不慎碰到了床边的相框，这微弱的响动瞬间警醒了门外的二人。拉维恩沉声开口，表示要亲自推门一探究竟。房门被轰然推开的瞬间，拉维恩试探着询问他是否醒来。所幸塞斯皮亚反应极其敏捷，瞬间躺回原处，假装沉睡。看着毫无破绽的房间，拉维恩暗自纳闷，只当是自己听错异响。待拉维恩离去后，塞斯皮亚才敢大口喘息。他心知肚明，若被对方发现阴谋泄露，必将招致杀身之祸。这分明是神殿与拉维恩家族联手布置的惊天杀局，绝不能让他们得逞。塞斯皮亚下定决心，必须赶在一切沦陷前找到梦中女孩。塞斯皮亚脑海中挥之不去的全是梦境里那个神秘的身影，那个真正继承了神圣原力，即将登顶新任圣女之位的少女。换上新裙子的埃斯特让女仆多罗西直接看呆了，这身红白相间的礼服简直就是为她量身定做。多罗西忍不住一顿赞叹，透露这可是德温公爵亲自挑选，看来这位高冷的父亲这次是真的用心了。埃斯特心里却有些疑惑，德温这次单独带她出门，还特意准备了华丽的新衣服，究竟是要去什么地方？多罗西赶紧握住他的手，安慰说：“跟着公爵大人肯定没错，一定是个特别好玩的地方。”听到这里，埃斯特才稍微松了口气。此时德温已换好正装，在楼下等候。看到走下楼的父亲，埃斯特立刻高兴地迎上去。埃斯特一路小跑下楼，有些害羞地询问德温是不是让自己等了很久。德温微微一笑，表示自己也是刚刚到达，还顺口夸赞裙子非常适合他。听到父亲的夸奖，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，小声承诺会好好珍惜这件礼物。这时管家本走上前汇报，提醒马车已经准备妥当。登上马车后，埃斯特还是抑制不住好奇，询问是不是要去很远的地方。德温没有正面回答，只是神秘地笑了笑，表示到了地方自然就会明白，还希望他能喜欢那里。这让埃斯特更加纳闷，到底是什么样的神秘目的地需要如此保密？马车一路颠簸，穿过一片茂密的树林，终于缓缓停了下来。德温率先走下马车，向车内的埃斯特伸出手，看着眼前高耸入云的大山，德温直接抛出一个重磅消息，接下来他们需要徒步爬上去，这让埃斯特瞬间愣在原地。德温看着崎岖不平的山路，担心埃斯特体力吃不消，居然主动提出要背他上山，这可把旁边的守卫们吓了一跳，哪能让尊贵的公爵大人干这种苦差事？众人争先恐后凑上前，抢着要替大人分担，结果德温一个冷眼扫过去，瞬间把守卫们全部逼退。没料到埃斯特却非常懂事地拒绝了，坚持要靠自己走上去。看到女儿如此坚强要胜，德温脸上写满了失望，但也只能选择妥协，叮嘱他如果累了千万别硬撑，这让周围的守卫看得目瞪口呆。谁能想到平时冷酷无情的公爵在女儿面前竟然如此温柔？德温冷冷地扫了手下一眼，质问他们在乱看什么，吓得周围人赶紧低头缩回去。随后他走在最前面领路，表示翻过前面那个山头就到了。埃斯特一步一步咬牙坚持往上走，心里实在好奇的不行，父亲究竟要带他看什么景象？没走几步，德温还是心疼得看不下去，一把将埃斯特抱了起来。埃斯特吓得连忙喊着要下来，德温却完全不听，只说了句你轻得很，就这么稳稳地抱他登顶。直到站在最高处，德温才让他向山下俯瞰，顺着他指的方向望去，眼前出现的震撼景象让埃斯特瞬间彻底看呆。山谷里热火朝天，一群矿工正在紧张地开采。德温抱紧埃斯特，问他看到了什么。埃斯特有些好奇地回答，大家似乎在挖掘什么宝物。德温扬起嘴角解释，这下面其实是一座巨大矿山。听到钻石矿3个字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，他以前哪见过这种大场面？德温接下来的话更是直接刷新了他的认知。德温一脸平静地宣布，以后这里产出的所有钻石全都归埃斯特一个人所有。这下埃斯特彻底慌了手脚，连忙摆手表示拒绝，直言这份礼物实在太贵重。德温却完全不在意，只是温柔地注视着他，表示这根本不算什么，因为她是自己的宝贝女儿。看着父亲温暖的笑脸，埃斯特想起了管家本曾经的提醒，作为帝国唯一公爵的女儿，自己的一举一动都代表着家族荣誉。想到这里，埃斯特暗暗下定决心，以后绝对不能再懦弱胆小，必须变得更加自信从容。埃斯特有些不敢相信，小心翼翼地询问德温，贵族平时送礼都是这么大手笔吗？德温为了不给女儿心理负担，面不改色地表示偶尔也会这样。听得旁边的侍卫们狂翻白眼，这可是家族的核心资产，公爵大人宠女儿简直没有底线。就在这时，管家本上前汇报，表示一切都已准备就绪。德温二话不说，抱起埃斯特，带着他走向休息区。到了现场一看，面前竟然布置了一整桌无比丰盛的下午茶。德温语气极其温柔，表示担心他爬山受累，所以特意提前安排了这些。埃斯特品尝着甜美饮品，高兴得像是出外野餐。看着女儿如今能吃能睡，不再像从前那样战战兢兢，德温心里无比欣慰。然而谁也没有料到，德温突然再次开口，表示自己其实还准备了另一份惊喜。埃斯特直接听懵了，送完整座矿山居然还没有结束。紧接着德温打开了一个精致的礼盒，里面装满了熠熠生辉的极品钻石。
埃斯特凝视着盒子里面的闪耀宝物，不敢相信的小声发问：“这些难道全都是钻石吗？”德温笑着耐心解释：“这只是刚从矿里挖出来的原石，还没来得及精细打磨，让他拿去当小玩具打发时间。”接着德温轻声询问：“还记不记得刚收养他时的承诺？自己说过会把最好的全给他，如今这个承诺依然有效？”德温眼神里满是无尽温柔，表示今天特意带他来到这里，就是想给他留下一段美好的回忆。他希望埃斯特未来的日子能像这些钻石一样闪耀夺目，永远被幸福和爱意包围。最后德温轻声说了一句：“谢谢，你愿意成为我的家人。”埃斯特看着眼前闪闪发光的顶级钻石，埃斯特觉得这一切就像在做梦。以往一无所有的他，如今竟成了整座宝藏矿山的主人。前世在神殿度过的惨淡岁月，他连饱饭都吃不上，处处都要看别人的冷眼，但那些屈辱日子再也不会有了。现在的埃斯特是个货真价实的小富婆，想要彻底摆脱神殿的死死控制，甚至正面对抗死敌拉维恩，没有庞大资金根本行不通。而这座矿山就是他以后最大的逆袭底牌。正当埃斯特出神思考时，女仆多罗西突然推门进来，冷不丁的一声唤醒了他，直接递过去一颗无比璀璨的钻石。埃斯特微笑着叫住多罗西，这突如其来的重力把多罗西彻底给整懵了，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埃斯特温声解释说：“听说你妹妹最近准备结婚，这颗钻石就拿去当结婚贺礼吧。”多罗西吓得连忙摆手拒绝，如此昂贵的矿山之宝，自己一个小女仆哪能承受得起？埃斯特却微笑着执意让她收下，表示平时多亏了多罗西照顾，自己才能顺利适应这里的环境。况且整座矿山都是自己的，以后这种宝贝要多少有多少。听到这里，多罗西感动得一把抱住埃斯特，直言能遇到这么温柔的大小姐，是自己这辈子最大的幸运。埃斯特心中暗自感叹，能遇上多罗西这样忠诚的人，同样也是自己的幸运。多罗西却满脸忧虑地叮嘱他，千万不能把这宝贝随便送给外人。埃斯特有些委屈地低声询问：“那送给咱们府里的仆人总可以吧？”夜幕降临，整座公爵府归于一片死寂。本该躺在床上安睡的埃斯特，却悄悄溜到房门前向外张望。原来刚才在床上的熟睡，只是为了稳住多罗西的演戏。虽然心里觉得有些抱歉，但为了隐藏身上的秘密，他只能选择暂时隐瞒。埃斯特加快脚步在走廊里小跑，一旦被人发现深夜溜出房间，可就彻底说不清了。可就在他经过拐角时，旁边的房门却突然被人推开。裘德看着埃斯特远去的背影，心中纳闷，他这么晚究竟要去哪？夜深人静之时，埃斯特独身来到了哈贝尔花园，这里密林遮掩，最适合避开旁人秘密修炼。他缓缓张开双臂，尝试调动体内沉睡的庞大力量。为了应对接下来的致命危机，他必须尽快掌控自己的神力。虽然体内的圣力无比充沛，但治愈能力却迟迟没有突破，这让埃斯特苦恼不已。正当他犯难时，耳边突然传来了清冽的水声，不远处赫然耸立着一座喷泉，这让他瞬间联想到在神殿的岁月，那时祭司们都是借用圣水练习，眼前这池水刚好能拿来尝试。埃斯特将双手伸向清澈的水面，全神贯注引导体内的力量，期待着这一次能够取得突破。埃斯特把所有精神凝聚在双手，小心翼翼地控制着力量的输出，绝不能让圣水力量中途溃散。只要能够成功净化这池水，就证明自己的修炼方向没有错。随着他闭眼全力发力，手背上的神圣印记骤然迸发出耀眼强光。然而谁也没想到，这股积蓄的力量实在太过于恐怖。只听轰的一声巨响，池水直接炸开漫天水花，水还没来得及彻底净化，埃斯特自己先被淋成了落汤鸡。他抹了抹脸上的水珠，满心无奈，看来刚才还是有点用力过猛了。然而当他仔细查看池水时，发现原本普通的池水清澈无比，甚至隐隐散发出圣水的耀光，这意味着他的第一次尝试效果好到了超乎想象的程度。他凑近仔细观察，整个人顿时彻底懵了，整整一喷泉的普通池水竟被他一口气全部转化成了顶级圣水。要知道在神殿之中，高阶祭司绝世祷告数日，也只能勉强凝练出一小瓶圣水，他倒好直接造出了整整一池子。这要是被旁人撞见，自己圣女的身份就彻底瞒不住了。可面对这么大的喷泉，他根本无处隐藏。注视着池水，埃斯特突然想起神殿的秘法，传说实力强大的圣女能借助圣水窥探到远方的画面。虽然这招秘术极难掌握，但眼下也只能放手一试。他再次催动体内潜能，试图查看那个一直谋害他的拉维恩到底暗中搞着什么阴谋。水面随着力量波动逐渐清晰，拉维恩的身影果然浮现出来。由于画面中的光线极度昏暗，拉维恩身侧隐约站着一个老妇人。还没等埃斯特看清老妇人的长相，那老妇人竟猛地转过头来，阴森恐怖的面容直勾勾盯着前方，吓得埃斯特浑身发冷。更让他倒吸一口凉气的是，圣水中映出的神秘老妇人居然是圣女塞斯皮亚。等他稍微冷静下来，仔细回想刚才看到的画面，绝对不会有错。这位高高在上的圣女突然不再公开露面，谁能想到她早已病重卧床不起？而且塞斯皮亚刚才的状态极不对劲，直到察觉埃斯特的存在才产生反应。难不成是拉维恩暗中动了什么手脚？神殿内部肯定藏着绝密丑闻，但以那帮人的雷霆作风，为了掩盖真相，绝对会严密封锁。现在想查，根本无从下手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清澈池水，决定咬牙再尝试一次。既然刚才能够顺利连接，这次应该也不会出错。他试着缩小连接的范围，试图寻找身边的线索。
随着体内力量再次发动，他的手心亮起耀眼的金光。可还没等他看清画面，心脏却猛地一阵剧痛，视线瞬间变得一片模糊，眼前重叠出无数残影，身体摇摇欲坠，根本无法发力。就在他彻底失去意识倒下的瞬间，一道身影猛地冲了过来。裘德冲过来，一把抱住了他。无论他如何焦急摇晃呼喊，怀里的人都没有一丝反应，已经彻底陷入昏迷。他本是看埃斯特半夜出门，心生担心，才偷偷跟在身后，谁能想到居然会撞见这一幕。那股耀眼的金色光芒，绝对不是普通人能拥有的力量。看着昏迷不醒的埃斯特，连他也一时间慌了手脚。与此同时，公爵府外人心惶惶，府医埃比安焦急地走来走去，甚至紧张到不断咬着手指。看他这副惊慌失措的模样，显然遇到了极其棘手的难题。这位看似普通的府医埃比安，身上却隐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他竟然天生拥有感知神圣力量的天赋。早在先前为埃斯特看诊时，他就察觉到了他体内惊人的神力，这也让他瞬间恍然大悟。难怪公爵大人会破例收养一个孤儿，只可惜他地位低下，平时根本没有机会接触埃斯特。就在他还在门前暗自盘算时，前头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。裘德抱着昏迷不醒的埃斯特，直接一路狂奔，冲到了他的面前。埃比安见状，赶忙迎了上去，主动表明自己府医的身份，声称自己只是刚好路过。裘德闻言，如同抓住了救命稻草，急忙让他检查怀里的埃斯特，这可把埃比安给乐坏了。正愁没有机会接近对方，没想到大好机会主动送上门来。然而还没等他伸出手去，身后突然传来一声严厉的冷喝，逼得他瞬间硬生生停下动作。谁也没想到丹尼斯竟然会在此时赶到，而且一开口就充满了极强的敌意与警惕。丹尼斯大步走上前来，冷冷要求裘德立刻把埃斯特交给他。裘德顿时焦急万分，直言埃斯特已经昏迷，必须抓紧时间让医生诊治。可丹尼斯态度极其笃定，一旁的埃比安急坏了，要是人被直接带走，自己可就彻底失去了检查机会。他赶忙上前，微笑着打圆场，表示自己只是简单查看一眼，以防万一。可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裘德就冰冷地打断了他，严厉训斥让他立刻离开。埃比安还想再开口争取，裘德一道极其冰冷的眼神扫过，可怕的压迫感让他瞬间哑口无言。他哪里还敢继续多管闲事，只能悻悻地老实退到一旁。可他心里却忍不住暗自犯嘀咕，这分明只是个年轻孩子，怎么会有如此恐怖的气场？医生离开后，丹尼斯立刻质问裘德，为何能随便便把埃斯特交给外人？裘德觉得莫名其妙，解释说这明明是自家的府医，根本谈不上是什么外人。丹尼斯面无表情的冷冷丢下一句，立刻跟我过来。裘德小心抱着埃斯特跟在身后，充满疑惑的追问要前往何处。丹尼斯头也不回的沉声回应关于埃斯特隐藏的秘密。为了不吵醒昏迷的埃斯特，两人特意放轻了脚步，正准备把他送回房间，可刚走到门口，一阵异样的嘶嘶声突然响起，直接拦住了他们的去路。谁能想到公爵府里养的那条宠物蛇，此刻正死死盯着他们。裘德顿时警惕起来，以为这小家伙要发起攻击，丹尼斯却伸手拦住了他，解释说他只是在担心埃斯特。丹尼斯轻声安抚着宠物蛇，保证他们只是想照顾埃斯特。这条蛇居然真的听懂了，乖乖侧过身子让开了路。这灵性的一幕让旁边的裘德看傻了眼。好在有惊无险，埃斯特终于被安全送回了床上。看着床上熟睡的埃斯特，裘德还是有些不敢相信。丹尼斯在一旁低声确认，他现在确实只是睡熟了。可紧接着，丹尼斯就追问起发现他的经过，这下直接把裘德给问住了。为了弄清真相，裘德把当时的情形一五一十说了出来。回想起那神奇的一幕，裘德到现在都觉得像是在做梦。不仅手背上能凭空出现发光的水流，甚至连府里那条蛇都听他的指挥。他忍不住向丹尼斯打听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然而丹尼斯听完，却问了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问题。他问裘德，看着这样的埃斯特，心里难道就不会感到害怕吗？裘德被问得一头雾水，在他眼里，埃斯特可是自己的妹妹，自己怎么可能会害怕她？看着裘德这副理所当然的态度，丹尼斯一时间陷入了沉默。丹尼斯先给裘德打了个预防针，让大家做好心理准备，紧接着丢出一句重磅炸弹，他觉得埃斯特就是圣女。这句话一出，裘德整个人都听傻了，那可是神殿至高无上的存在，连帝国皇帝都不敢轻易招惹，眼前这个娇小的女孩怎么可能？帝国神殿里早就有了圣女塞斯皮亚，怎么可能又跑出一个？丹尼斯叹了口气，表示这件事他也觉得蹊跷。可埃斯特身上那股惊人的神力和治愈力，今天大家全都是亲眼所见。听完这番分析，裘德陷入了沉思。他缓缓走到床边，看着眼前还在熟睡的妹妹，实在难以想象她身上竟然背负着如此惊人的身份。裘德守在床边，还是无法接受这个事实。在他眼里，埃斯特怎么可能会是圣女？回想起刚才在花园里看到埃斯特无助倒下的那一幕，他到现在都还后怕的不行。如果每次使用神力都要付出晕倒的代价，那他宁可不要什么神力，他只希望妹妹能平平安安的。在裘德心里，不管埃斯特身上有多少秘密，她都只是自己最宝贝的妹妹。听到这话，丹尼斯也跟着释怀了。是啊，不管她是不是圣女，这一点永远都不会改变。不过眼下还有个大问题，神殿那边应该还没察觉到埃斯特的异样吧？如果父亲知道这件事，绝对不会像现在这样毫无动静。所以眼下最稳妥的办法就是把这个秘密烂在肚子里。裘德突然开口，问了一个最让人担心的问题：要是这件事情泄露出去，
以神殿和帝国的作风，埃斯特绝对会被强行带走。一想到妹妹可能会被抢走，裘德这下是真的急了，他绝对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。丹尼斯也冷笑了一声，表示赞同。既然成了他们家的人，谁也别想把他带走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父亲到底知不知道这件事？丹尼斯觉得父亲应该还不知情，所以目前只能由他们几个先把这个秘密死死守住。兄弟俩最终达成共识，等时机合适再告诉父亲。一夜过去，第二天清晨的阳光照进房间，埃斯特迷迷糊糊的醒来，脑子里一片混乱。他只记得自己在花园里倒下，却怎么也想不起来自己是怎么回来的。这时，女仆多罗西推门进来，手里还捧着一束新鲜的小苍兰，说是看花园里开得漂亮，特意摘来给他瞧瞧。看着眼前娇艳的花朵，埃斯特忍不住伸手去碰，可就在他指尖触碰的这下可把埃斯特吓坏了，神力居然直接让花盛开了。幸好女仆只是有些纳闷，以为是自己记错了尺寸，这才没有起疑心。还没等埃斯特松口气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动静，多罗西立刻警惕起来，质问对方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，毕竟这根本不是他的工作区域。谁能想到那人扑通一声直接跪倒在地，哭喊着自己犯下了重罪，求埃斯特饶他一命。这突如其来的变故直接把埃斯特给整懵了。跪在地上痛哭的赫拉让多罗西气得当场发火，大声质问到底怎么回事。赫拉这才抽搭搭的坦白，说前几天打扫房间时偷拿了埃斯特扔掉的画去卖。旁边的多罗西瞬间炸毛，这丫头胆子也太大了，居然敢私自变卖主人的东西。埃斯特伸手拦住发火的多罗西，让赫拉冷静下来，把话说完。赫拉哭着解释，自己起初只是觉得扔了可惜，没想到这些画在市场大受欢迎，甚至惊动了神殿的人。听到神殿这两个字，埃斯特心里咯噔一下，预感事情绝对不简单。赫拉接着交代，神殿祭司亲自找上门，开出无法拒绝的巨额报酬，吵着要见画画的人。还没等赫拉拒绝，他母亲就财迷心窍，替他应了下来。赫拉跪在地上不断求饶，哭诉弟弟生了重病，无钱医治，自己才自作主张用画换取了祭司的治疗。多罗西在一旁气急败坏，私下和神殿做交易，一旦暴露就全完了。埃斯特却没有急着发怒，反而先询问孩子的状况，得知孩子已经彻底痊愈，埃斯特这才松了一口气，只要人没事，送出几幅画倒也无妨。不过事情显然还没结束，埃斯特追问神殿后续的动作，赫拉摇了摇头，从怀里掏出一枚精致信物，说凭此物可以直接进入神殿。埃斯特仔细端详那枚信物，这样是分明属于大公领地的神殿，事情顿时变得更加复杂。埃斯特最终选择心软，决定亲自去一趟神殿。跪地谢恩的赫拉如释重负，多罗西虽有顾虑，却无法改变埃斯特的决定。其实此去神殿并非单纯替赫拉收拾残局，埃斯特心里一直存有疑虑。此前在小木屋绝境之中，他就察觉到了异样的气息，或许这次神殿之行能顺藤摸瓜找到真相。收拾妥当后，埃斯特带人来到了神殿门口，望着眼前宏伟壮丽的建筑，这里比想象中更加庞大。多罗西在身旁低声介绍，这座神殿是大公斥巨资建造，堪称领地财富的象征。埃斯特微笑着点头回应，神殿在帝国的势力确实盘根错节。多罗西有些担忧地询问，真的要隐藏身份进去吗？埃斯特眼神坚定，假装成赫拉的家眷更方便行动。多罗西心里依旧打鼓，生怕神殿守卫狗眼看人低，将他们当成普通平民轰走。埃斯特却表现得十分坦然，毕竟手里握着关键凭证。神殿共有3个通道入口，既然拿着信物，走工作人员通道最为稳妥。然而两人刚走到门口，就被冰冷的守卫厉声喝止。守卫面露凶光，厉声警告：神殿重地禁止外人闯入，你们到底是干什么的？守卫那高高在上的傲慢态度，让埃斯特不禁冷笑。看来天下的神殿都是一个样，他也懒得废话，直接将怀里的信物掏了出来。守卫看清信物的瞬间，脸色骤然大变，这居然是新任大祭司的贵宾信物。守卫不敢怠慢，一路小跑赶去核实。看着守卫慌乱的背影，埃斯特只觉得十分可笑。没过多久，守卫一路小跑地折返回来，虽然眼神中充满怀疑，也只能毕恭毕敬放行。守卫在前方引路，埃斯特与多罗西默默跟在身后。走到半路，守卫伸手指向旁边的广场，外面早已排起了长龙。守卫低声解释，这些人全在等待大祭司召见。看来这位新任大祭司确实有着极高的地位。带路的守卫趾高气扬地表示，不用排队就能直接面见大人物，这可是天大的恩赏。埃斯特只是淡淡回应，完全没有放在心上。守卫只当他是没见过世面的平民，再次厉声警告，等会儿进去切记不要得罪大人物。看着神殿内虔诚叩拜的信徒，埃斯特心中只有冷讽，若神明真的庇佑世人，百姓又怎会如此苦难？不知不觉间，几人来到了走廊的最深处，守卫停下脚步，示意大祭司就在门内。按照神殿的严苛规矩，只允许埃斯特一人独进。多罗西满脸担忧，也只能被迫留在门外。埃斯特独自推开沉重的木门，缓步走进了房间。屋里摆放着奢华的茶点，一位身穿华丽神袍的男人正微笑着立在桌前。男人语气温和的开口：“你就是拿着贵宾信物的孩子吧？欢迎到来，愿女神与你同在。”听到这句虚伪的客套，埃斯特停下了脚步，看着眼前这个道貌岸然的大祭司，埃斯特的双眸微微眯起。大祭司帕拉斯端起茶杯笑问：“你平时喜欢喝茶吗？”埃斯特面色平淡的回答：“经常喝。”帕拉斯打量着面前的女孩，坦言自己确实有些意外，没想到能画出神圣画作的，居然是个这么小的孩子。
埃斯特神色自若地反问：“我的年纪有什么问题吗？”帕拉斯笑着摇了摇头，直言年纪小反而更加合适，因为从那些画作里面能感受到极为纯净的神圣力量，才以为画师是个年长的前辈。埃斯特不想跟他多绕弯子，直接开门见山地质问：“你费尽心思要见我到底是为了什么？”帕拉斯沉吟片刻，随后缓缓开口透露了真实意图。他想让埃斯特帮忙画一幅肖像。埃斯特眼中闪过一丝疑惑，究竟要画的人是谁？帕拉斯并未直接说明，嘴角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微笑。他开始低声描述起那个神秘人物，拥有全帝国最顶尖的神圣力量，也是距离女神最近的守护者。听到这些震撼的描述，埃斯特瞬间反应了过来，他有些不敢置信地反问：“难道您说的就是那位圣女殿下？”帕拉斯微笑着点了点头，给出了绝对肯定的答复。他真正需要的正是圣女塞斯皮亚的私密肖像。埃斯特心中猛然一震，只要圣女还活着，自己就一定有机会见到对方，这无疑是千载难逢的契机。他没有丝毫犹豫，当场应下委托。帕拉斯露出了赞许的笑容，夸赞他做出了最明智的选择。但埃斯特依然心存疑虑，为何要将如此重任托付给街头画师？帕拉斯低声解释道：“此事必须在暗中秘密进行，绝对不能让第三个人知晓。”两人约定好2天后正式动身。走出神殿的路上，埃斯特后知后觉地意识到，这或许是自己接近圣女的唯一机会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想起了父亲德温，听说他最近就在附近的驻地带兵训练。还没等他细想，前方突然传来一阵严厉的怒吼声，催促士兵加快训练动作。埃斯特忍不住好奇地探头张望，驻地深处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听到训练场内部的动静，埃斯特一时间陷入了犹豫。如果父亲知道自己偷偷跑来，会不会当场发火，甚至禁止他前往首都神殿？越想心里越没底。他正准备转身偷偷离开，结果刚一回头，就撞见了一位金发骑士。对方态度十分恭敬，主动询问他是否需要帮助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，生怕打扰到大家训练。骑士却温和地笑着表示没关系，并伸手指向里面，透露德温就在训练场内部，可以直接进去相见。既然已经来到了这里，埃斯特只能硬着头皮往里走。刚来到场地边缘，就看到德温正神情严厉地训斥士兵，要求所有人收紧动作幅度。看着父亲这副威严的模样，埃斯特一时间不敢上前，只能躲在角落里偷偷观察。德温在训练场中央大声纠正动作，身边的金发骑士低声介绍，大家私底下都非常崇拜他。话音刚落，德温便拔剑下场示范，一招一式干净利落，极具威压。埃斯特在旁边看得目瞪口呆，一时激动之下，竟然当场鼓起了掌。这阵掌声瞬间打破了现场的严肃。德温原本有些恼火地转过身，可看清来人是埃斯特后，整个人直接愣在原地。周围的士兵也纷纷小声议论起来。德温连忙收起长剑，走上前来，疑惑地问他怎么突然跑到了这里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在谈正事之前，先将准备好的鲜花递了过去。德温收下鲜花后十分开心，语气温柔地向女儿道谢，这让埃斯特终于松了一口气，顺势提出了自己的请求。可一听到埃斯特想去首都的中央神殿，德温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他实在无法理解，女儿先前明明极其排斥神殿，如今为何主动送上门去？更让德温恼火的是，那个叫赫拉的女仆竟然私自卖画，还把埃斯特牵扯进神殿的麻烦中。他怒不可遏地表示要抓人严刑拷打，吓得埃斯特赶紧上前伸手拦住。冷静下来之后，埃斯特说出了自己的真实考量。虽然神殿确实让他感到不安，但有些核心秘密，他必须亲自去确认真相。埃斯特的神情格外坚决，坦言如果错过这次机会，恐怕再也见不到圣女了。他满眼恳求地看着德温，德温沉默了许久，坦言自己内心里1000个不情愿，根本不想让女儿重回那个危险之地。可看着埃斯特眼神中的执着，德温最终还是选择了妥协。他轻轻将女儿拥入怀中，无奈地长叹了一声。德温嘴角挂着温柔的微笑，感慨以前总以为是自己拯救了埃斯特，现在才明白其实是埃斯特选择了他。听到父亲这番真情实感的话，埃斯特心里充满了感动。德温最后只提出了唯一的条件，那就是无论如何都要平安归来。埃斯特重重得点了点头。埃斯特绽露出格外灿烂的笑容，毫不犹豫地大声回应：“那是当然的，因为这里早就已经是我真正的家了。”德温终于松口同意，让埃斯特前往中央神殿，但他提出了一个硬性条件，必须带上贴身保镖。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，小声嘀咕着自己去也可以。德温一听，当场拒绝，这么远的路他怎么可能放心？他立刻叫来骑士队长，询问今年有多少刚成年的骑士。得知大概有20个人后，德温大手一挥，命令把这20人全部叫来，他要亲自给女儿挑选保镖。埃斯特顿时被这阵仗吓到了，只是挑个保镖而已，父亲居然要搞得这么夸张。德温却一脸严肃地表示，要不是条件不允许，他恨不得派100个骑士跟着，根本不给埃斯特拒绝的机会。德温拉着他直奔训练场，看着训练场上黑压压的一片人，德温的眉头瞬间皱了起来。不是说好只有20个人吗？这人数怎么看都超标了。骑士队长有些尴尬的解释，大家一听是给大小姐当保镖，全都挤破头抢着要报名，毕竟谁不想保护可爱的大小姐。德温冷冷地扫视了一圈，强大的威压让骑士们不敢动弹，他们心里那点小算盘早就被德温一眼看穿，无非是想借机挣个好前程。德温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把决定全交给了女儿，问埃斯特想选谁保护自己。这下可把埃斯特给难住了，看着眼前一排排精神抖擞的骑士，他一时间根本不知道怎么选。
就在双方僵持不下的时候，人群中突然走出来一个人。德温疑惑地看了过去，走出来的居然是金发骑士维克托。看着主动站出来的维克托，埃斯特一眼就认出了他。他赶紧凑到德温耳边，小声说出自己的决定。如果非要选一个的话，他想选最右边的那位金发骑士。听到这个决定，维克托整个人都愣了一下，周围的骑士也开始小声议论。德温其实早就注意过维克托，这小子虽然训练成绩拔尖，但那招蜂引蝶的女人缘实在让人头疼。不过既然女儿喜欢，德温当场宣布其他人解散，这可把旁边的骑士们羡慕坏了。德温神色严肃地交托任务，维克托立刻拍着胸口保证，一定会用生命保护大小姐的安全。看着眼前的女孩，维克托温柔地笑了笑，随后他单膝跪地，轻轻牵起埃斯特的手，郑重地许下了效忠誓言。维克托正深情款款地行着骑士礼，这画面看着虽然浪漫，却直接把埃斯特给整不会了。还没等维克托得意2秒，周围的温度骤然下降，德温黑着脸走了过来，那眼神简直能杀人，冷冰冰地质问他到底在干什么。这可把骑士队长吓得够呛，生怕德温当场把人给劈了。埃斯特也慌忙摆手解释说，维克托的嘴唇根本没碰到手，这只是个普通的骑士礼。听到女儿这么说，德温这才勉强压下火气，但他还是狠狠警告了维克托，要是再敢动手动脚，绝对不会放过他。看着这个不省心的保镖，德温心里还是直打鼓，甚至琢磨着要不要多派几个人。第二天一早，队伍还没动身，裘德就先闹起了脾气。他实在想不通，为什么自己不能跟着去保护妹妹。埃斯特在一旁有些为难，丹尼斯赶紧过来解释，裘德的身份太敏感，要是被认出来会惹麻烦。看着哥哥这么舍不得自己，埃斯特直接扑过去抱住他，安慰说自己很快就会回来。裘德也只能无奈妥协，千叮咛万嘱咐让他注意安全。丹尼斯在一旁看着直摇头，提醒裘德不要太沾人。随后他转头看向保镖维克托，原本温和的脸色瞬间冷了下去，警告他要是让妹妹少一根头发，后果自己看着办。这扑面而来的压迫感让维克托连连保证绝对拼死保护，心里直嘀咕这家人真不好惹。临行前，丹尼斯又塞给埃斯特一个沉甸甸的袋子，里面不仅有充足的盘缠，甚至还准备了家族的印章。丹尼斯不仅准备了盘缠，还贴心的塞了好多珠宝，就怕妹妹在外面受委屈。埃斯特甜甜的向哥哥道谢，临走前，丹尼斯温柔的抱住妹妹，叮嘱她一路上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埃斯特也认真的保证自己一定会平平安安早点回家。随着车轮缓缓转动，马车载着埃斯特正式踏上了前往首都的旅程。看着窗外渐渐远去的风景，埃斯特深深吸了一口气。这一次他要主动回到那个曾经让他抗拒的中央神殿，去揭开所有的秘密。马车缓缓停在热闹街头，维克托低声提醒埃斯特，目的地已经到了，穿过前面狭窄的暗巷，就能搭上神殿派来的马车。神殿特意安排接应，说明这趟行程必须极度低调。为了避人耳目，埃斯特建议改个称呼，别再一口一个小姐的叫他。维克托顿时吓得脸色发青，生怕被公爵大人知道自己失了礼数。埃斯特拍着胸脯保证绝对保密，看着他真诚无邪的眼神，维克托心中的顾虑瞬间消散。他清了清嗓子，提议两人在路上假扮亲兄妹。埃斯特欣然答应。维克托按捺下内心的不安，硬着头皮带他走入巷子。神殿的人早已在角落等候，神殿祭司早已恭候在巷口，客客气气地迎上前来。埃斯特有些疑惑，为何不从正面大门进入？祭司解释，本次行动必须绝对保密，只能走祭司专用的秘密通道。神殿选择在闭馆后接见，就是为了彻底隔绝外人视线。跟随祭司的脚步，几人步步深入神殿核心，穿过冰冷空旷的长廊，一扇沉重隐蔽的大门挡住去路。这里位置偏僻，确实适合藏匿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众人还没靠近，守卫便冷冰冰的横枪拦路，厉声要求出示通行证。守卫态度极其傲慢，极少数人知道的密道却防守如此严密。堂堂圣女的居住地，走廊深处竟然不见半个仆人，死寂的气氛透着说不出的诡异。领路的祭司突然停下脚步，严厉警告两人不得泄露半字，紧接着又提出硬性要求，维克托绝对不能跟进去。埃斯特态度异常坚决，直言维克托是自己的哥哥，如果不让哥哥陪同，自己便立刻转身离开。祭司迫于无奈，只能妥协。重重的大门在身后关上，一踏入室内，埃斯特就感到一阵窒息与恶心。走廊里点满阴森的蜡烛，比起圣女宫殿更像阴暗地牢。维克托察觉到他的异样，急忙劝他立刻撤离。埃斯特强行稳住心神，表示自己身体并无大碍。可踏入这里的瞬间，前13次死亡的痛苦记忆瞬间涌现。过往的轮回中，他都在神殿地牢里惨烈收场，只因圣女之力降临在他身上，便遭受了暗无天日的非人折谋。这里虽然挂着圣女宫殿的名号，每走一步却像走在过去的噩梦里。维克托也敏锐察觉到了异样，这地方毫无生气，死寂的可怕。但这一次一切都不一样了，他已经拥有了守护自己的家人，家人的爱给了他对抗噩梦的勇气。守在门前的修女低声告知，仪式所需物品已经准备完毕，那位贝雷多祭司今日绝不会来打扰。埃斯特礼貌道谢，打发修女先行退下。看着眼前紧闭的沉重木门，维克托紧张地确认目标是否在内。埃斯特坚定地点头，让维克托在门外守候，他要独自跨过这扇门，面对终局。维克托虽然心存担忧，也只能遵命按键守在门外。随着大门被推开一道缝隙，埃斯特跟随祭司缓步走进房间。在最深处的病榻之上，正躺着气息奄奄的圣女塞斯皮亚。这是埃斯特第一次如此近距离接触圣女。祭司快步扑到床前，声音颤抖地呼唤着圣女，
询问对方是否还能认出自己。躺在床上的塞斯皮亚面色惨白，连转动眼珠的力气都没有。祭司眼神落寞，哀叹自己千里赶来，只求能见圣女最后一面。埃斯特将这一切看在眼里，心中升起怀疑，两人之间的关系绝非普通祭司与圣女。祭司转过身叹息，直言圣女命不久矣，希望埃斯特趁她尚在人世，为她画下最后的肖像。埃斯特轻轻点头应允，祭司识趣的退离房间，将空间留给两人。埃斯特叹了口气，默默铺开画板调配颜料。虽早有耳闻圣女病入膏肓，却没想到情况糟糕到如此地步。高高在上的圣女，如今竟衰竭的不成样貌。若这真是塞斯皮亚留在世上的最后一幅画，自己绝不能敷衍，必须全神贯注完成记录。房间里只剩画笔划过画纸的沙沙声。埃斯特运笔如飞，不料原本毫无生气的塞斯皮亚突然直挺挺地坐了起来。埃斯特试探性的低呼声下，塞斯皮亚死死盯着他，用极度沙哑的声音质问：“你究竟是怎么闯进这里的？”塞斯皮亚紧盯前来的埃斯特，声音沙哑地质问：“你究竟是怎么认识我的？”还没等埃斯特开口，塞斯皮亚便当场拆穿真相，指出他曾用圣水窥探过自己，而且当时自己就已经有所察觉。塞斯皮亚追问他如何闯入这里，是否由帕拉斯神父带路。埃斯特有些尴尬地解释，这一切纯属巧合，是帕拉斯神父看到了他的画作，才主动登门相询。塞斯皮亚坦诚交代，最初在梦中见到塞斯皮亚时，以为是神明在向自己招示。他看着眼前的埃斯特，语气里充满复杂情绪，直言埃斯特早已超越了他，如今埃斯特才是那个完美的圣女。这句话让埃斯特彻底困惑，同一时代觉不可能出现两位圣女。他忍不住询问塞斯皮亚是否知晓背后的真正原因。塞斯皮亚无奈地摇了摇头，表示自己也是首次遭遇这种情况，或许是因为自己的生命已到尽头，圣女之力正在不可逆的流失。倘若事实真是如此，局势将变得空前严峻，这意味着神殿根本没有收到任何新启示，整个神殿的信仰根基即将迎来彻底塌陷。埃斯特原本以为能从塞斯皮亚身上解开心中谜团，这已经是他经历的第14轮人生，前13次他都被困在无尽噩梦中，唯独这一世走上了全新的轨迹。他无比渴望确认自己能否彻底斩断神殿的枷锁，去拥抱属于自己的真正人生。埃斯特摇了摇头，向塞斯皮亚确认是否向神殿透露过梦境的事。塞斯皮亚坦白自己从未对任何人提起过半字。塞斯皮亚的语气中满是无尽凄凉，直言自己被神殿利用殆尽后被彻底抛弃，神殿根本不在意神明的真正旨意，早已私下指定拉维恩作为新圣女，自己将一生的热血献给神殿与帝国，到头来却只换得这般凄惨下场。既然神殿如此冷酷无情，自己凭什么还要为他们卖命？塞斯皮亚转头看向埃斯特，抛出内心最深沉的疑问。凡是拥有胜利的人，无一例外都会被神殿死死掌控，可眼前这个神秘的小女孩究竟是什么身份？为何能脱离神殿的控制，安然生活在外面的世界？塞斯皮亚直视着眼前的女孩，追问她是否真的拥有这种神圣力量。埃斯特没有当场回答，而是缓步走到床边坐下。圣夏，您应该拥有读取他人记忆的能力吧？自己曾听说过获得女神祝福的真正圣女能够窥探别人的记忆过往。塞斯皮亚大吃一惊，没想到这个隐秘会被他知晓，只要对方不产生抗拒，自己确实能够读取记忆。埃斯特神色坚定，那请您亲自看一眼吧。塞斯皮亚伸出手掌读取他的记忆，然而刚踏入埃斯特的记忆世界，塞斯皮亚便被眼前的景象彻底震惊。记忆深处全是不绝于耳的惨叫声，那个叫拉维恩的女人正肆无忌惮地折磨着埃斯特，绝望的哭喊与求救声响彻四周。塞斯皮亚浑身剧烈一震，整个人呆立当场。他万万没有想到，眼前这个看似娇弱的小女孩竟然承受过如此恐怖折磨。得知残酷真相的塞斯皮亚精神瞬间崩溃，他止不住地向埃斯特痛哭道歉。万万没想到埃斯特为神殿献出13次生命，甚至遭受了如此丧尽天良的折磨，愧疚自己没能尽早保护好他。看着塞斯皮亚真实的痛苦反应，埃斯特心里终于有了答案。原来这位圣女对阴谋一无所知，曾经遭受拉维恩残酷折磨时，他一度以为圣女也是幕后同谋。如今看来，塞斯皮亚同样只是被神殿摆布的傀儡。塞斯皮亚长叹一口气，询问他接下来有什么打算。埃斯特感到一阵无奈，原本想来寻找破局线索，结果女神并未向塞斯皮亚透露任何启示。塞斯皮亚深深注视着眼前的女孩，在心中做出了最后的决断。他说自己还能为埃斯特做最后一件事，希望埃斯特能给他最后一次机会，去弥补前几世遭受的所有苦难。就在这时，紧闭的房门被重重推开，维克托悬着的心终于落地，连忙询问画作是否已经完成。埃斯特轻声回应说早已绘制完毕。接过这幅珍贵的肖像画，祭司激动得浑身发抖，画中展现的面容仿佛让时光倒流回了当年，那位睿智健康的圣女再次重现世间。这份天大的人情，祭司铭记于心。他当场许下郑重承诺，日后只要埃斯特开口请求，他定会全力以赴相助。在维克托护送离开神殿的路上，埃斯特的脑海中不断回想着塞斯皮亚最后的誓言。神殿急于扶持拉维恩上位，但只要塞斯皮亚还没咽下最后一口气，拉维恩的圣女身份就永远名不正言顺。为了不让拉维恩的恶毒野心得逞，哪怕要忍受无休止的病痛折磨，塞斯皮亚也是要咬牙坚守到底。这一次换他来为埃斯特遮风挡雨，塞斯皮亚心里比谁都清楚，埃斯特必须趁现在积聚力量，
只要是那个孩子，就一定能脱颖而出。况且他的身边还有值得信赖的伙伴在全力护航，绝不能让拉维恩的野心企图得逞，更不能让一个居心叵测的冒牌货取代真正拥有神圣力量的主人。要想彻底推翻这早已腐朽不堪的神殿，唯有埃斯特才能做到，她才是真正被女神选中的圣女。躺在病床上的塞斯皮亚非常明白，这恐怕是他们此生唯一也是最后一次见面的契机。过去没能保护好那个可怜的孩子，现在他要赌上一切去弥补错过的时间，哪怕耗尽最后一口气，也要为埃斯特争取到成长的宝贵时机。真是冤家路窄，刚要离开神殿的埃斯特迎面就撞上了宿敌拉维恩。埃斯特心里咯噔一下，暗道这个女人怎么会在这里？拉维恩主动上前搭话，眼神却若有若无的往埃斯特身上瞟。大祭司客套的向拉维恩道喜，恭喜他成为新圣女的候选人。拉维恩立刻换上一副温柔面孔，谦虚的表示自己一定会加倍努力。大祭司叹了口气，提到圣女塞斯皮亚的身体状况依旧很差。拉维恩一脸虔诚的表示，自己每天都在为圣女祈祷颂药，一定会照顾她到最后。看着拉维恩假惺惺的嘴脸，埃斯特只觉得一阵恶心。大祭司没有起意，叮嘱了几句，便准备带人离开。可就在这时，拉维恩突然叫住了他们，指着埃斯特质问大祭司身后那个年轻女孩是谁。大祭司连忙在一旁打圆场，解释说这只是自己的仆人。拉维恩的目光却死死锁在埃斯特身上，气氛顿时紧张到了极点。难道被认出来了？埃斯特心里直打鼓。大祭司赶紧在一旁打圆场，催促着说时间不早该出发了。本以为能就此蒙混过关，谁知拉维恩突然在背后喊停。拉维恩死死盯着埃斯特，总觉得这个女孩哪里不对劲。他直接发难，要求埃斯特摘下面纱。这要是摘了面纱，之前的伪装可就全白费了。关键时刻，大祭司一步跨上前，挡在埃斯特身前，解释说这是自己从南方借来的侍从。拉维恩肯定是认错人了。拉维恩半信半疑，盯着埃斯特那双粉红色的眼睛，最后还是挥手放他们离开。直到走出神殿大门，大家才算松了一口气。大祭司有些纳闷的询问埃斯特是不是跟拉维恩以前认识。埃斯特摇了摇头，矢口否认。可他心里清楚，刚才差一点就穿帮了。要是拉维恩再看仔细点，今天谁也别想走掉。祭司把他们送到花园，交代完出路，便感激地向他们告别。多亏了埃斯特画的肖像画，这趟神殿之行才算圆满结束。两人鞠躬告别，准备动身回去。这一路上，埃斯特总算能松口气了。刚才撞见拉维恩，着实把他吓得不轻。现在他只想赶紧回家。可谁能想到，刚走到大门口，埃斯特突然停下了脚步。今天在大门值班的守卫居然是卡利德。刚躲过一个拉维恩，现在又来一个卡利德，这运气也是没谁了。埃斯特低着头往外走，心里一直默念，千万别被认出来，只要穿过这道大门，今天就算安全了。可偏偏怕什么来什么，卡利德一转头，直接把他拦了下来，认出了他是戴娜，坚称这眼睛的颜色绝对不会错。眼看就要穿帮，旁边的维克多一把将埃斯特护在身后，冷冷的丢下一句：“你认错人了。”顺带嘲讽神殿骑士真没礼貌。这下卡利德也上火了，直接侧身挡住去路飞要盘查身份。眼看周围的人开始指指点点，埃斯特赶紧拉住维克多，示意他别闹大，这才勉强脱身，只留下卡利德在原地一脸纳闷。卡利德拉住埃斯特，满脸担忧地追问他之前突然消失去了哪里。埃斯特只能硬着头皮应付，说自己有不得已的苦衷，只想赶紧离开。卡利德却不依不饶，追问他是不是要回神殿，还关切地询问他的身体状况。这嘘寒问暖反而让埃斯特浑身不自在。就在这时，卡利德突然盯着他的头发，嘟囔了一句：“说起来，你也是灰褐色的头发啊。”这一句话直接让埃斯特警惕起来，他试探着询问为什么突然提起发色。卡利德神秘地凑过来，透露了一个神殿的绝对机密。原来拉维恩最近正在暗中搜寻所有拥有灰褐色头发的女孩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懵了。难道是塞斯皮亚把他供出来了？不对，塞斯皮亚明明答应过会保守秘密。他脑子里飞快地转着，突然想通了，难怪刚才在大殿里拉维恩会突然叫住他，还非要摘下他的面纱。原来拉维恩早就盯上这个发色了。这地方是真不能待了，拉维恩随时可能找上门来。埃斯特一刻也不想多留，转身就走。卡利德在后面根本拦不住，卡利德这一伸手，直接把两人的关系推到了冰点。埃斯特冷冷地丢下一句：“我们可没熟到能叙旧的地步。”卡利德整个人都懵了，他怎么也想不到眼前的女孩变得这么冷酷。这算哪门子冷酷？前几世只要有机会，卡利德就会毫不犹豫地对他动手。明明是他一次次选择背叛，现在倒装起深情来了。不过埃斯特没打算当场撕破脸，他只是意味深长地留下一句：“别失望，我们迟早还会再见的。”是啊，确实会再见，但那一天将是神殿彻底覆灭的日子。而卡利德作为拉维恩的守护者，终究要和埃斯特兵戎相见。卡利德急切追问，究竟要等到何时？埃斯特头也没回，只冷冷留下一句：“可能是下个月，也可能是10年后。”卡利德咬紧牙关，只能答应，直言自己会一直等下去，希望下次见面两人能好好聊聊。看着埃斯特离去的背影，卡利德在心里默默道别。可谁能想到，才刚脱离危险区域，埃斯特整个人径直挺挺栽倒了下去。维克托冲上前，赶忙扶住，嚷着要立刻叫医生。埃斯特摆了摆手，示意不用。又是遭遇拉维恩，又是面对卡利德，刚才精神高度紧张，现在这一放松，埃斯特连走路的力气都没了。维克托二话不说，直接在他面前蹲下身来，要一路
被他回去。埃斯特本想拒绝，但现在的身体状况确实一步也走不动了，只能到了声线，趴在了维克托背上。维克托一边走一边开起玩笑，说他轻的就像羽毛一样，要是允许的话，能这么一路背回特尔西亚去。埃斯特被说的有些不好意思，连忙反驳说自己哪有那么轻。走着走着，埃斯特忍不住小声发问：在别人家里当哥哥的背妹妹也是常有的事吗？维克托温和地笑了笑，说这得看各家的情况，但他的情况绝对是个例外。埃斯特一头雾水，追问怎么就例外了。维克托耐心地解释，因为她就像一只小猫一样，又漂亮又可爱，让人只要看上一眼就会忍不住想要去关照她。埃斯特被说的不好意思，直呼维克托是在骗人。维克托却笑着保证自己从不说假话。眼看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维克托提议先在京城找个旅店住下。埃斯特轻轻点了点头，趴在他背上慢慢闭上了眼睛。迷迷糊糊中，耳边响起了一阵温柔的摇篮曲，这旋律他明明从没听过，心里却升起一股说不出的熟悉感。就在这时，街上突然爆发出一阵喊叫声，一个小偷正拿着短刀横冲直撞，后面的人边追边喊着抓贼。维克托一下子停住了脚步，看着这突如其来的闹剧，心里盘算着要不要伸脚给绊倒。背着埃斯特，维克托投鼠忌器，不敢乱动。谁知小偷横冲直撞过来，刀尖直接划破了埃斯特的裙角。维克托气得当场大骂，可背着人又没法追上去，他赶忙停下脚步，紧张地询问埃斯特有没有受伤。埃斯特迷迷糊糊睁开眼，看了看被割破的裙摆，显得异常平静，说自己一点事也没有。维克托还不放心，话成这样真没碰到伤着。埃斯特打了个哈欠，说有他在身边保护，自己当然没事。说完又放心地趴在他肩上睡熟了。维克托看着背上的女孩，心里满是感慨，平时看着娇弱的小姑娘遭遇险情竟能如此坦然。在维克托印象里，埃斯特一直是个温柔娇弱的小姑娘，跟冷酷的特尔西亚家显得格格不入。可经历了今天这一出，甚至听到卡利德叫她戴娜，维克托心里明白，这小姑娘绝没有表面看起来那么简单。看来等这次回去的专门向公爵申请，继续留在他身边当专属护卫才行。另一边，德温带着本前去拜访。诺亚热情地向这位公爵打起招呼。德温顺口问候起他的身体状况，诺亚倒也坦诚，说自己的情况大有好转，身子骨已经恢复得差不多了。德温有些纳闷，毕竟这重病可没听说过能治好。诺亚抿了口茶，笑着说是自己运气好遇到了个天使。这话直接把德温给问懵了，什么天使能有这本事？诺亚倒也不急着解释，反而夸其手里的茶味道不错。德温语气平淡，说这就是领地自家种的，味道也就那样。诺亚顺感就爬笑嘻嘻地说，看来自己挺适合在领地生活。德温随口客套说喜欢的话可以打包带走，结果诺亚摆了摆手说那倒不用，以后多来拜访几趟就行。眼看这弯绕的越来越远，德温干脆开门见山问他今天到底有什么事。诺亚放下茶杯，态度立马认真了起来，抛出了一句石破天惊的话，他想直接搬到大公领地去住。这话一出，德温直接愣在了当场。德温整个人都听傻了，当场质疑自己是不是产生了幻听。诺亚却一脸云淡风轻，亲口承认自己就是要搬来特尔西亚。德温神色陡然一沉，提醒他别忘了皇帝的严厉敕令，堂堂皇子绝对不能私居圣所之外。诺亚依然无比淡定，表示那道限制再过1年就会失效，只要彻底破除身上的神之诅咒，他就回向父皇坦白交代。德温心里依旧半信半疑，神之诅咒哪有那么容易解除？诺亚斩钉截铁地表示，破局的关键就在加埃河。这话一出，不仅德温听得一头雾水，旁边的本更是觉得匪夷所思，自家领地居然还有这种神仙河流。德温忍不住叹了口气，直言这件事根本难以令人信服。诺亚倒也不急着争辩，笑称自己就是活生生的证据，能从神之诅咒中活下来的，全天下可就只有他一个人。诺亚奉劝德温好好考虑，只要这身上的怪病能够根治，他在所有人眼里的地位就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巨变，从无人问津的病秧子蜕变成受女神庇佑的奇迹皇子。德温可没那么容易被忽悠，开门见山直接拆穿他。以前明明对权势毫无兴趣，现在弄这一出摆明了是揣着政治动机。诺亚倒也坦坦荡荡，笑眯眯地承认了自己的欲望，直言眼下确实迫切需要力量，而这一切竟是为了帮某个人。德温心里快速盘算着利害，诺亚虽然只是第7皇子，顺位排在后头，却深得当今皇帝的独宠。要不是有这该死的诅咒缠身，皇太子的宝座指不定早就落入他手。当今皇后可是诺亚的亲生母亲，论背景论手腕，这小子都有夺嫡的绝对资本。一旦真让他治好绝症，重返朝堂，整个局势必定彻底改写。诺亚干脆把筹码全部摊在明面上，许诺只要日后登基大统，绝少不了特尔西亚的滔天好处。德温倒觉得十分有趣，居然有人敢跑来和他谈条件。他最终松口答应让诺亚留下，但提出了铁律硬性条件，必须住在无人打扰的偏僻偏殿，免得招惹无谓的风言风语。诺亚也极为干脆，当场全盘爽快接受。德温带领诺亚准备离开，走到门口时，诺亚看着墙上的画，顺口一问：这画难道也是埃斯特画的吗？这个名字刚一出口，德温前一刻还客客气气，下一秒狂暴杀气瞬间爆表，死死盯住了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皇子。德温声音冰冷入骨，质问他什么时候和我女儿熟到了能直呼其名的地步。诺亚吓得打了个哈哈，赶忙解释两人年纪相仿，顺理成章就成了朋友。德温没有再多说什么，就这么阴沉冷酷的死死盯着他，吓得诺亚连忙找借口溜之大吉。看着诺亚狼狈离开的背影，
德温心里无比清楚，眼下三皇子虽然呼声最高，甚至背后还有神殿撑腰，可一旦小皇子杀回朝堂，势必会掀起一场腥风血雨。不过朝堂如何混乱都无所谓，这小子要是敢对埃斯特动心思，那可就别怪他心狠手辣。画面一转，埃斯特和维克托来到了京城最顶级的服装店门前。维克托在旁介绍，这家店名气响亮，连皇室高层都在这里定做礼服。埃斯特看着奢华无比的大门，忍不住驻足打量，这门上的镶嵌装饰，难道全部都是纯金的吗？维克托顺着他的视线看了看，确认确实是纯金打造，随后便领着他迈步走入店内。二人刚一跨进门槛，店员就热情地迎上前来，询问埃斯特想要挑选什么款式。埃斯特指了指身上的衣服，表示想找件和现在差不多的，省得穿回去过于招摇。谁知店员顺势仔细打量，注意到他裙摆破旧的狼狈模样，脸色和态度瞬间发生了翻转。他发出一声轻蔑的冷笑，语气里满是刻薄挖苦，嘲讽店里可不卖便宜布料，劝他们趁早去平民集市购买。埃斯特神色波澜不惊，只淡定让对方先拿出来看看。店员撇了撇嘴，翻个白眼，领着两人往里走，嘴里还不忘继续冷嘲热讽，直言这里的衣物昂贵无比，弄坏了他们根本赔偿不起，只准在1楼随便看看，绝对不许上手触摸。听到这狗眼看人低的风凉话，维克托暴怒正要亮明真实身份，却被埃斯特伸手一把拦了下来。刚走到大厅中央，周围的贵妇们便纷纷议论开来，对着他被割破的裙角指指点点，一句接一句，全是刻薄挖苦。身后的维克托哪能忍受这种羞辱，当场就要彻底爆发。反观埃斯特却依旧像个没事人一样，仿佛被全场嘲笑的人根本就不是自己。周围贵妇酸言酸语的声音恨不得传遍整家店铺，身后的维克托肺都要气炸了，当场就想冲过去找他们理论。埃斯特倒是一脸平静，直言反正以后也不会再见，随便挑选一件能穿的就行。谁知那帮贵妇越说越过分，甚至开始当众攻击他的家教。就在这时，真正的大人物站了出来，服装店老板多洛丽丝缓上前，一句话就让叫嚣的贵妇哑口无言。在他眼里，只要进门的就是贵客，能被这位小姑娘看上布料，反而是店里的荣幸。这番话说的滴水不漏，刚才闹事的人连声都不敢吭。以往见多了因外表遭人挑剔的事，如今碰到这么通情达理的人，连埃斯特都觉得十分新鲜。多洛丽丝赶忙上前赔礼道歉，直言是自己御下不严。埃斯特心态很好，表示自己完全没放在心上。见老板娘这么热情，埃斯特就随手指了一件，直言看哪件都差不多。谁知这话一出，多洛丽丝的职业之魂瞬间被点燃，随便挑简直是在砸他的招牌。多洛丽丝当即挽起袖子，把店里的款式成堆往外搬，这正是把旁边的维克托都给看傻了。挑到最后，多洛丽丝觉得1楼的衣服根本不够档次，当即决定带人去2楼挑选。埃斯特却顺口说了一句，刚才店员交代过自己只能在1楼待着。老板娘一听这话，眼神瞬间冷了下来。刚才叫嚣的几个店员吓得赶忙往后缩，收拾完手下，多洛丽丝一把拉起埃斯特，风风火火就往楼上走。这突如其来的热情，连维克托都差点没反应过来，只能一路小跑跟了上去。多洛丽丝在楼上一阵翻找，终于掏出了自家的压箱底宝贝，那是一件未公开发售的独款长裙，原本是要直接送进皇宫的珍品，连埃斯特都看得移不开眼，这确实是他见过最华丽的衣服。多洛丽丝笑得合不拢嘴，直言一看到埃斯特就觉得这衣服非他莫属。这话一出，倒让埃斯特受宠若惊。多洛丽丝的热情彻底爆发，干脆把眼前的小姑娘当成灵感源泉，转身又跑去狂风扫落叶般搜罗。面对这阵仗，埃斯特站在原地，整个人都麻了。等终于折腾完，整间房间里已经堆满了大大小小打包好的礼盒。多洛丽丝看着自己的成果，这才不好意思的干笑起来，承认自己买的确实太夸张了。埃斯特看着满屋子的衣服，直接霸气开口，这些他全要了。多洛丽丝一下子被噎住了，赶忙出言提醒，这一整屋的衣服价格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可埃斯特哪会差钱，他顺手拉开随身的小袋子，里面装满了金币和宝石。原来出门前，丹尼斯早就考虑到了这一切，不仅给妹妹准备了足够的盘缠，连公爵家的印章都给装进去了。埃斯特顺势拿出一颗巨大的钻石，问店里能不能用宝石结账。多洛丽丝直接看傻了眼，这么大规格的钻石，普通人连见都没见过，周围的人甚至怀疑他是偷来的。没有宝石的鉴定证书，埃斯特一点都不慌，顺手掏出了那个神秘物件。可当多洛丽丝看清那是公爵印章时，整个人彻底傻在原地，那竟然是顶级公爵家族的徽记。他战战兢兢地开口试探，难不成父亲大人就是那位德温大公？埃斯特甜甜一笑，直接大方承认了身份。这下子整间店的人彻底吓傻了。采购完大包小包，一行人坐上了回程的马车，看着满车厢的战利品，维克托笑着问他是不是很喜欢今天买的东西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包裹，小声坦白了心里话，过去他一无所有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别人拥有，可如今能凭自己的能力去消费，那种踏实又快乐的感觉，他这辈子都是头一次体会。看着小姑娘脸上久违的笑容，连维克托的心都被治愈了。埃斯特还沉浸在刚才的采购里，直夸店里的人太热情了。维克托在一旁无奈的提醒，要不是亮出了公爵家的身份，那些人的态度怎么可能变这么快？不过这趟出门，埃斯特已经心满意足，一想到家里还有人等着自己，他恨不得马上飞回去。不知不觉天色已晚，马车一路颠簸，终于在深夜驶回了城堡。可刚一踏下马车，还没来得及休息，
管家和多罗西就火急火燎地冲了过来，连气都顾不上喘一口，拉着他就要往屋里走，说是府里出大麻烦了，这大半夜的搞这么大动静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看着管家火烧屁股的模样，埃斯特和维克托都有些发懵，自己不过是迟回来了一天，怎么家里就彻底乱套了？管家叹了口气，说德温此时正在会议室等着。为了证明事情有多严重，管家还指着自己的脸抱怨，说这2天愁得满脸都是皱纹。埃斯特忍不住小声拆台，说他以前不就长这样吗？这一下直接把管家给整不会了。看着身上刚买的华丽长裙，埃斯特本想先回房间换衣服，可管家哪里顾得上这些，直接竖起大拇指一顿猛夸，说他现在这样简直可爱极了，催着他赶紧过去。埃斯特也只能红着脸答应下来。管家带着埃斯特刚走到门口，还没来得及敲门，里面就传来一阵噼里啪啦的巨响，这动静把门外的2人都吓了一跳。守在一旁的本一看到埃斯特，整个人就像见到了救星，他红着眼眶迎上来抱怨，说公爵大人因为担心他，已经整整1晚没合眼了，连带着大家也跟着提心吊胆。听到父亲竟然在为自己担心，埃斯特一时间有些不敢相信。本在一旁轻声安慰，直言只要他平安回来，公爵大人一定会非常高兴。说完他便深吸一口气推开大门，可门一开，屋里的气氛压抑得让人喘不过气。德温正黑着脸坐在主位上，语气冷得像要掉冰渣，警告本要是没有要紧事就立刻滚出去。本顶着压力赶忙大声通报，说埃斯特小姐已经安全回来了。这话一出，原本满脸怒气的德温一下子愣在了原地。听到女儿回来的消息，德温整个人都愣住了，直到看见门口那个小小的身影，埃斯特怯生生地喊了一声父亲。这一下德温连1秒钟都不想多等，他唰的一下收起桌上的文件，当场宣布散会。原本被折磨得不轻的下属们简直像遇到了救世主，围着埃斯特一顿千恩万谢，连滚带爬地逃出了会议室。等闲杂人等都走光了，德温的脸色一下子变得无比温柔，他轻声唤着女儿的名字，让她到自己身边来。看着眼前这个满眼关切的父亲，埃斯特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一双有力的大手稳稳抱起。这一刻，所有的疲惫和不安都烟消云散。德温在他耳边轻声说道：“欢迎回家。”埃斯特甜甜地应了一声，这声父亲直接把德温的心融化了。桌上早就摆满了各种精致的甜点，德温把女儿抱在怀里，生怕她出门受了半点委屈，连声追问她有没有生病或者受伤。埃斯特笑着摇头直言自己好得很。可当德温问起在外面有没有被欺负，埃斯特脑海里闪过画面，那是他在服装店被贵妇刁难的场景。不过一想到多洛丽丝老板娘帮了自己，他决定把这件事瞒下来，免得父亲一怒之下把人家的店给砸了。于是他摇了摇头说一切都好。德温哪里看不出女儿的小心思，但他没有拆穿，只是温柔地笑了笑，打算趁着这个机会把这2天错过的时光都补回来。而此时在门外偷看的本和管家终于长长的松了一口气，公爵大人的脾气总算消了，今晚大家终于能睡个安稳觉了。夜深了，折腾了一整天，埃斯特终于躺回了自己温暖的被窝。德温坐在床边，温柔地摸着女儿的头，心疼她这一路奔波肯定累坏了。埃斯特还想嘴硬撑一下，结果直接被父亲无情拆穿，说他刚才回房的路上哈欠就没停过。看着女儿害羞的样子，德温宠溺地笑了笑，俯下身轻轻抱住了她。只要女儿能平安回来，对他来说就是最大的慰藉。感受到父亲怀抱的温度，埃斯特也伸出小手紧紧回抱住了她。这一声晚安叫得无比自然。等女儿睡熟后，德温看着自己的双手，这一刻他比谁都满足。以前这个孩子在自己面前总是小心翼翼，如今他终于愿意慢慢卸下防备了。就在这时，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，手下维克多在外面低声求见。德温脸上的温柔立刻收起，恢复了往日的威严，让人推门进来。深夜被叫进书房，维克托心里其实挺忐忑的。德温开门见山，让他把今天发生的一切一字不漏交代清楚。听完汇报，德温的脸色沉了下去。神殿那边得继续盯着，但眼下还有更急着要办的事，赶在服装店里对埃斯特指手画脚。德温直接下了死命令，要把当时在场的所有人全部查个底朝天。敢质疑他宝贝女儿的教养，这笔账他绝对要让那些人加倍奉还。一旁的维克托暗自庆幸，幸好自己当时没多嘴。不过汇报完工作，维克托并没有立刻离开，他大着胆子提出了一个憋了很久的请求，他想成为埃斯特的专属护卫。这话一出，屋里的气氛唰的一下变了。德温缓缓抬起头，那眼神简直能杀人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德温冷冷地看着维克托，直言这个请求太突然了，想在骑士团里向上爬，跑来当护卫，岂不是自断前程？面对公爵的严厉质问，维克托没有丝毫退缩，直言能守护埃斯特小姐就是自己最高的荣誉。虽说这小子平时传言不少，但论手上的真本事，在骑士团里确实数一数二。德温沉思片刻，终于松了口，直言可以给他1年时间，可这1年中要是出了任何差错，这账全都要算在他头上。能拿下这个难得的机会，维克托赶紧立下军令状，保证拿性命去守护小姐。他前脚刚退出书房，本后脚就迎面走了进来。深夜被公爵紧急召见，显然是有要紧事交代。德温半点废话没有，直接提起了王都的那家服装店，当场下令派人过去，把店里的新裙子全定下来。女儿在外面受的委屈，他要用自己的方式全部补回来。本听到公爵的吩咐，整个人都彻底听傻了。明明4个月前才亲自把那家店的申请给驳了，怎么现在又要连夜让人开业？德温半点都不尴尬，直接当场改口，破例到底，只要是宝贝女儿喜欢的，就算是打自己的脸，
那也得破例到底。另一边，刚从书房出来的维克托这才后知后觉地松了口气。面对公爵带来的庞大压力，能把这差事保住确实不容易。一想到能成为埃斯特的专属护卫，维克托心里别提多高兴了，甚至都开始暗暗琢磨，小姐听到这个消息会高兴成什么样。就在他路过走廊时，正好撞见了埃斯特身边的侍女。既然以后要在同一个府里共事，打个招呼也是理所应当。维克托刚想上前打个招呼，谁知道侍女一回头，那架势就像要吃了他一样，狠话一句没说，转身甩头就走。这一下直接把维克托整不会了，压根想不起自己到底哪里得罪了对方。而在深不见底的夜色里，拉维恩独自一人走在林子里，心里那股委屈再也藏不住了。自己明明成了圣女候选人，可连个能真心分享喜悦的人都没有，甚至连名义上的未婚夫都根本没把她放在心上。不过在他看来，只要现任圣女一倒下，那个至高无上的位置迟早都是属于他的。拉维恩暗自发狠，觉得对方迟早会为轻视他而后悔。可当他推开门走进去，却发现周围的气氛诡异到了极点。屋里积满了尘土，放眼望去空空如也，根本不像是有人住过的样子。拉维恩赶忙四处搜寻，翻遍了房间里里外外，竟然空无一人。要知道这可是隐蔽的圣所，凭对方自己绝不可能无声无息的离开。一个念头瞬间涌上心头，难道说他是被人给硬生生绑走了？原本以为是被绑架，谁知桌上竟然留着一封字条，上面清清楚楚写着他要回到属于自己的地方，让拉维恩别再去找他。这下拉维恩彻底炸了，原来人根本就不是被绑走的，而是自己偷跑的。他万万没想到诺亚居然连声招呼都不打，留下一张纸条就拍拍屁股走人。自己在对方心里难道就这么微不足道吗？手下话还没说出口，拉维恩就冷冷地吐出一句：诺亚走了。听到诺亚偷跑的消息，手下吓得嘴都合不上，直问这到底是不是绑架。拉维恩根本没心思多解释，直接下死命令，无论如何必须把人找回来。在他看来，诺亚身上带着神的诅咒，就算跑又能跑去哪里？到头来能救他的只有自己这个下一任圣女，他一定要让诺亚意识到这一点。画面一转，另一边的气氛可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埃斯特坐在屋里，听到侍女说话，好奇地转过头追问：多罗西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多罗西情绪激昂地道歉：那家伙绝对是个大花花公子。埃斯特觉得有些奇怪，上次不是说只是误会吗？可多罗西态度相当坚决，直言身边不少姐妹都被维克托给伤透了心。在他看来，维克托虽然实力顶尖，做护卫没得说，但那轻浮的性格实在让人不放心。至于维克托到底帅不帅，埃斯特倒是没什么概念，毕竟天天看着父亲和哥哥们，还有长相俊美的诺亚，他的眼光早就被养高了。正当多罗西还在屋里大声提醒，让埃斯特千万要提防维克托时，门外的维克托手刚敲下去，就把坏话听了个正着，整个人直接愣在了门口。维克托刚一推门进来，多罗西虽然吓了一跳，但很快就理直气壮地当面质问：怪他到处撩人，伤害姑娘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指责，维克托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十分自信地理了理衣领。大家都喜欢他，那也是没办法的事，难道长得太帅也有罪吗？多罗西气得当场吐槽他脸皮厚，可维克托倒是一脸坦然，直言以后要一起共事，劝他还是趁早习惯的好。梳理好头发，埃斯特这才想起正事，屋里还有2个小家伙等着他去喂。他一路赶回房间，窝里的小家伙立马探出头来。前阵子去王都神殿时，家里居然添了新成员，大蛇顺利产下了小蛇。可奇怪的是，巨蛇向来都是下蛋，这次不仅是直接生下来的，而且还只生了这一只。更让人心急的是，大蛇生完之后就一直在沉睡，不仅不吃不喝，连平时最基本的感应都断了。埃斯特守在一旁，只盼着他能快点醒过来。就在这时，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，裘德推门走进来，问他现在方不方便。裘德表示自己正好有空，顺手递过来一份东西，让埃斯特先瞧瞧。埃斯特接过一看，竟然是一封邀请函。拆开信纸，上面的内容相当客气，邀请特尔西亚家的小辈共进晚餐，落款正是塞巴斯蒂安。一听到这个名字，埃斯特立马反应过来，这不就是4大贵族之一比塞尔家的那位吗？裘德也坦言，对方几天前就送来了帖子，说是想为之前在花园里的失礼当面道歉。话虽这么说，但埃斯特心里是10000个不情愿。一想起那家伙之前那副高高在上的嘴脸，他就浑身不自在，压根不想再跟对方有什么瓜葛。裘德一眼就看出了妹妹的顾虑，语气相当宠溺：要是不想去，那咱们就不去。裘德直接给妹妹撑腰，就算对方想道歉，不想去也完全不必勉强，毕竟原谅从来都不是义务。听完哥哥这番话，埃斯特冷静下来，仔细一想，比塞尔家毕竟是4大贵族之一，地位丝毫不输给自家，以后要是真到了跟神殿叫板的时候，确实离不开强大势力的支持，想壮大自己的筹码，这个机会还真不能错过。他转头向裘德确认，对方真说是来赔罪的。得到肯定的答复后，埃斯特当即拍板，这趟晚宴他决定去了。不过埃斯特心里有数，只要哥哥陪着自己一块去，就没什么好怕的。这可把裘德给乐坏了，二话不说立马跑去给对方回信。看着裘德兴高采烈离开，一旁的女仆多罗西心里还是有些发慌，忍不住小声确认：真要跟那位少爷见面吗？埃斯特只是温和地安慰他：放心吧，不会有事的。埃斯特干脆利落地开口，请大家帮忙挑选赴宴的礼服。如今有了家人的陪伴，他心里再也没有半点顾虑。转眼就到了比塞尔庄园，塞巴斯蒂安正在花园里嘟囔，直言要不是看在裘德的面子上，自己才不想请他们来。
这话刚出口，就被一旁的母亲抓了个正着，当场挨了一顿训，连怀里的小妹珍妮都被吓到了，吓得她赶紧慌忙赔不是。看着委屈的小妹，塞巴斯蒂安忍不住发问：“珍妮最近是不是状态不太好？”母亲无奈地叹了口气，直言这孩子从早开始就没什么精神，连饭都没吃下多少。就在这时，下人急匆匆跑来通报，特尔西亚家的贵客已经到府上了。马车刚在庄园停稳，裘德就贴心地扶着埃斯特下了车。埃斯特顺口向哥哥道了谢，裘德也是相当受用。可还没等两人走上几步，就撞见了立在门口的塞巴斯蒂安。裘德还以为对方是特意在这迎宾，打趣地问了一句：“客人到了，怎么还傻愣在原地？”这一问不要紧，塞巴斯蒂安当场就给整不会了，吞吞吐吐半天说不出句完整话，整个人失控的不行。这反常的举动直接把裘德和埃斯特给看懵了，完全摸不透这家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在塞巴斯蒂安的记忆里，埃斯特只是个干瘪瘦弱的黄毛丫头，他甚至怀疑这是裘德找来的冒牌货。当初他满脑子都是傲慢，还盘算着待会儿怎么把他欺负哭，可现实却狠狠扇了他一巴掌。眼前的埃斯特精致的像个洋娃娃，裘德看着傻站着的塞巴斯蒂安，忍不住开口打趣，问他怎么跟个木头人一样。塞巴斯蒂安彻底懵了，这跟之前在花园见到的真的是同一个人吗？他的心理防线在这一刻彻底崩溃。塞巴斯蒂安在心里疯狂否认，可他不争气的心跳却在不断加速。幸好管家及时上前迎接，才打破了这尴尬的局面。塞巴斯蒂安故意抱怨他们来得太慢，裘德却毫不客气地对了回去。随后裘德大方地介绍起妹妹，埃斯特礼貌地主动打招呼，塞巴斯蒂安却满脸通红，结结巴巴地勉强挤出一句你好。这别扭的反应让埃斯特有些纳闷，以为对方依然非常讨厌自己。这时裘德准备先去拜访公爵夫人，让妹妹和塞巴斯蒂安单独待一会儿。可一转头，裘德的眼神瞬间冰冷，他凑到塞巴斯蒂安耳边低声警告，要是敢乱说话，后果自负。塞巴斯蒂安被吓得连声答应，裘德这才微笑着跟妹妹告别，跟着管家转身离开。现在只剩下他们两个人，气氛瞬间变得微妙起来。看着眼前脸红得像番茄的少年，埃斯特忍不住怀疑他是不是生病了。塞巴斯蒂安别扭地清了清嗓子，主动提起上次在花园的冲突。他承认自己当时说话太重，只是因为跟裘德不对付才迁怒于他。听到这个解释，埃斯特有些意外，他疑惑地歪着头看向对方。塞巴斯蒂安被看得彻底绷不住了，急急忙忙摆手让他赶紧移开视线。埃斯特有些莫名其妙地转过头，心想这家伙还真是个怪人。塞巴斯蒂安深吸一口气，再次道歉，接着从身后掏出一个红彤彤的大苹果，别扭地递过去作为赔礼。看着这个突如其来的苹果，埃斯特愣了一下，随即笑出了声。这种赔礼方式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埃斯特笑着收下苹果，表示很喜欢。塞巴斯蒂安局促地解释说，这是他特意挑选的最结实的一个。得知埃斯特愿意原谅自己，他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连声道谢。两人一边交谈一边走进大厅，迎面遇上了塞巴斯蒂安的母亲公爵夫人。公爵夫人一看到埃斯特，满眼都是惊喜。埃斯特优雅地提起裙摆行礼致谢，这得体的举止让夫人赞不绝口，只夸他可爱且礼仪，无可挑剔。随后，公爵夫人突然转头质问儿子有没有好好向埃斯特道歉。塞巴斯蒂安急得想捂住母亲的嘴，幸好埃斯特主动出声帮他解围，公爵夫人这才笑着打圆场，希望两个孩子以后能好好相处。可聊着聊着，夫人的目光却定定地落在埃斯特脸上，无法移开。这突如其来的异样关注让埃斯特心里有些疑惑不解。公爵夫人感叹埃斯特的长相竟然与她年轻时的闺蜜艾琳一模一样。还没等埃斯特开口询问，管家便急匆匆赶来向夫人汇报急事。公爵夫人只能先行离开，临走前叮嘱塞巴斯蒂安好好招待贵客。前往会客室的路上，埃斯特还在疑惑艾琳的身份。裘德看穿了妹妹的心思，漫不经心地丢出一个重磅消息：艾琳其实就是他们已故的母亲。这个真相让埃斯特瞬间愣住，原来自己和已故公爵夫人长得一模一样。难道公爵当初收养自己只是因为这张相似的脸吗？这个猜测让埃斯特心里有些堵得慌。就在这时，耳边突然传来隐约的哭声，还没等裘德开口询问情况，一名女仆就慌慌张张地冲了过来。女仆惊慌失措地大喊出事了，众人急忙跟着赶了过去。原来是小妹珍妮突发高烧，躺在床上，呼吸急促，情况十分危急。医生在一旁束手无策，直言这高烧退得极其不寻常。公爵夫人急得不知所措，塞巴斯蒂安也慌忙冲进房间，埃斯特和裘德紧随其后。可刚一进屋，埃斯特就愣在原地，在他的特殊视线里，一团诡异的黑气正死死缠绕着孩子。这根本不是普通的生病，这股黑暗力量到底从何而来？难道就是眼前这股黑气害得孩子陷入了重度昏迷？裘德急忙上前打听情况，塞巴斯蒂安无奈地摇了摇头，说早上本以为只是普通感冒，谁能想到病情恶化得这么迅速。屋里的医师早已束手无策，根本查不出具体的病因。埃斯特悄悄凑到裘德身边，低声询问他能否看见那股异样。裘德听得一头雾水，反问这屋里难道还有别人存在？这下埃斯特彻底确定了，这股可怕的黑气全场只有他能看见，这根本就不是什么普通疾病，而是记载中代表神之诅咒降临的前兆。医师长长地叹了一口气，再这么持续高烧下去，孩子恐怕真的保不住了。就算去隔壁领地请名医，最快也得明天才能赶到。眼下唯一能救人的办法，就是去求神殿的神官出手，借用神圣力量来拯救性命。
可一听到神殿这2个字，夫人却显得异常犹豫，这让一旁的埃斯特十分纳闷。埃斯特低声询问裘德为什么不去求神殿帮忙。裘德解释说两家因为账目纠纷早已闹僵，具体细节他也不太清楚。看着病床上奄奄一息的孩子，夫人自责的痛哭流涕，一时间完全不知所措。埃斯特看着这一幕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裘德察觉到了妹妹的异样，连忙凑过来低声询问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，想先回家。看到埃斯特摇头，裘德柔的看着他，问他是不是有什么想帮忙的。看着心思被二哥一眼看穿，埃斯特也不再遮遮掩掩，他赶忙低声拜托裘德能不能帮忙把屋里的人全部引开。听到这个请求，裘德嘴角露出了自信的笑容，直言这可是自己的拿手好戏。他交代妹妹在原地等候，说完身形一闪就冲了出去。夫人还在满脸抱歉的准备安排马车，话还没说完，房间里突然爆发出一阵巨响。谁能想到裘德居然直接在屋里大肆破坏，下人们吓得尖叫着上前阻止，整间房屋瞬间乱成一团，所有人的注意力全被他吸引了过去。裘德这么一闹，成功把屋里所有人的注意力给引了过去，大家呼啦一下全冲了出去。趁着这个绝佳的空档，埃斯特立刻闪身来到了病床前，看着饱受折磨的孩子，埃斯特不再有丝毫犹豫，直接催动体内潜藏的力量，一道温暖的光芒唰的一下彻底散开。等夫人反应过来赶回房间，推开门的瞬间，整个人彻底看傻了。原本危在旦夕的孩子，此刻正神采奕奕地趴在埃斯特怀里。埃斯特笑着轻声开口：“小妹妹现在已经彻底康复了。”看到原本奄奄一息的孩子，一下子变得神采奕奕，在场的所有人都目瞪口呆，一时直呼这简直就是神迹。夫人悬着的心终于彻底落了地。趁着大人在说客套话，裘德悄悄凑到埃斯特身边，低声逼问他刚才是不是偷偷出手了。埃斯特赶忙开口否认，可裘德眼神里写满了根本不信。夫人接着走上前，满脸感激地向埃斯特道谢，夸赞他既懂事又体贴，搞得埃斯特都有些不好意思。可就在这时，气氛突然变了。埃斯特猛地感觉有人在死死盯着自己，他一抬头，餐桌对面的塞巴斯蒂安正若有所思地看着他。看着对面的埃斯特，对方越看越觉得不可思议。这女孩不仅长得出众，身上还带着一股神秘的气息，甚至刚才救人的奇迹，搞不好真跟他脱不了干系。塞巴斯蒂安正胡思乱想，好奇埃斯特心里有没有喜欢的人，结果念头还没转完，餐桌对面的气氛瞬间降到冰点。裘德周身萦绕着可怕的黑气，眼神冰冷的死死盯着他，那恐怖的杀气分明在警告，要是敢对埃斯特有什么非分之想，绝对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这强大的威压瞬间席卷全场，直接把对方吓得打了个响嗝，缩着脖子再也不敢抬头乱看。夜幕降临，这次拜访终于到了尾声。夫人十分热情地向埃斯特道别，邀请他以后经常过来玩。可另一边气氛却完全变了样。塞巴斯蒂安悄悄拉住裘德，低声打听埃斯特有没有男朋友。裘德一听，当场就炸了，直言妹妹年纪还小，警告对方少打歪主意。塞巴斯蒂安见状，赶忙换了个说法，询问生日派对上能否邀请埃斯特当舞伴。听到这句话，裘德彻底暴走，他斩钉截铁的当场拒绝，直言埃斯特的舞伴只能是他，谁也别想抢走妹妹。他还当面把对方损了一顿，说埃斯特根本看不上他。看着两人吵成一团，夫人忍不住笑了起来，觉得大家关系真好，只留埃斯特站在原地，尴尬的不知所措。其实，在即将到来的联合生日派对上，裘德也一直在暗暗期待，能在盛大的宴会上和埃斯特共舞一曲。告别了热情的这家人，马车乘着月色踏上归途。见妹妹一路上十分安静，裘德贴心的凑过来打听累不累，甚至主动提出可以把大腿借给他当枕头。埃斯特被他逗得连连摇头，表示自己一点都不累。比起困意，他心里一直记挂着别的事。看着窗外流淌的河流，埃斯特轻声开口打听，因为詹姆斯之前曾专门向他提到过这条河。这条贯穿领地的大河，水位居然下降得如此厉害，原本宽阔的河道，如今有些地方干得像条小水沟。裘德听完也认真起来，难道这条大河真的要干涸了？这可绝不是小事。裘德想起前几天父亲和本商量事情时，就提到偏远省份已经有了干旱的苗头。听到干旱2个字，埃斯特心头一紧。帝国各地都有神殿坐镇，即便遇上灾荒，高阶神官也能借用神力撑一阵子。可现在连这条大河都要枯竭了，这意味着一场更大的危机正在步步逼近。眼看灾难即将临头，神殿本该立刻祭拜女神，向各地输送胜利，可如今神殿毫无动静，再这么耗下去，边境的百姓可就彻底遭殃了。就在埃斯特暗自焦虑时，坐在对面的裘德突然支支吾吾地凑了过来，他小心翼翼地打听埃斯特能否用自己的力量把干涸的大河恢复如初。这句话一出，埃斯特彻底傻眼了。见妹妹反应这么大，裘德一下子慌了神，连忙摆手打哈哈，叫他赶紧忘掉刚才的话。可这话既然说出口，哪里还能瞒得过去？联想起之前在宅邸时，裘德毫不犹豫帮他打掩护，再加上刚才这句话，埃斯特心里彻底有了底。埃斯特不再拐弯抹角，当面质问裘德到底瞒了多少事。被埃斯特死死盯着，裘德终于扛不住了，立马把兄弟给卖了。他直呼这可不怪他，全是丹尼斯让他装作不知道的。原来那天在花园里埃斯特晕倒之前，裘德就亲眼看见他竟然能直接操纵喷泉里的水。裘德老实坦白，丹尼斯早就发现过好几次，甚至直言他用的就是圣女的力量。这下埃斯特彻底坐不住了，原来自己隐藏的秘密早就被看穿了。裘德收起玩世不恭的样子，认真的问他，难道你真的是传说中的圣女？
面对这个问题，埃斯特心里乱成了一团。如果自己亲口承认，大家会怎么对待他？按帝国的规定，凡是拥有胜利的人全都要归顺神殿，家人会不会因此把他送回神殿，甚至彻底抛弃他？他鼓起勇气看向裘德，声音带着一丝颤抖：“如果我真的是圣女，你们会怎么做？”在他心里，这家人早就变得无比重要，他根本不敢想象失去大家的后果。然而，裘德没有半点犹豫，反而笑得无比灿烂：“不管是不是圣女，你都是我最棒的妹妹，这一点永远不会变。”听到裘德这句话，埃斯特悬着的心一下子彻底落了地。裘德笑着告诉他：“只要安心留在大家身边就好。”埃斯特看着眼前的裘德，不由得心想：哥哥们真是不管性格还是脾气，都跟父亲一模一样。不过他心里还是有些后怕，忍不住开口打听：万一神殿非要把他带走呢？这话一出，裘德态度无比坚决，直言那就跟他们开战，无论如何也绝不会让任何人把他抢走。毕竟一家人就该整整齐齐在一起。听到这番话，埃斯特笑得很开心，原本压在心头的阴霾，在这一刻彻底消失干净。曾经紧紧封闭的心门，也终于在大家温暖的关怀下彻底打开了。黑夜之中，一队骑兵沿着偏僻小道狂奔。城堡守卫接到紧急消息，连忙慌乱地打开城门。谁也没想到深夜带队突袭的人，居然是帝国大公德温。守卫们私下暗自嘀咕：这位大公深夜亲自出动，究竟是在追查什么？德温根本没有心思废话，直接命人带路赶往贫民窟。身旁的本迅速拿出地图，指明了最快赶去的小路。德温严厉叮嘱城堡守卫，日出之前务必守好城门，随后便带队杀向贫民窟。事情还要回到几周前，关于埃斯特的身世情报，本终于查到了关键线索。埃斯特进入神殿前的一切记录，全被人暗中彻底抹除，唯一的线索只指向那个荒凉的贫民窟，甚至连中央神殿当年也只是从无名小神官手里低价将他买走。听完汇报，德温心里已然明白，神殿绝不会平白无故收留一个毫无背景的孤儿。既然书面记录查不出更多，他决定亲自去一探究竟。毕竟从第一眼见到埃斯特起，那种莫名的熟悉感就一直萦绕在他的心头，他必须亲自揭开这个谜团。德温越想越觉得反常，埃斯特身上的疑点实在太多，可无论手下如何深入追查，线索都像是被凭空抹掉了一般。按常理，整个帝国都有神殿，出现拥有胜利的人被收养，本是再正常不过的事。偏偏所有隐秘的线索全指向了这个偏远的废弃荒村。经过一路疯狂疾驰，德温终于带队赶到了目的地，眼前一片破败萧条，很难想象这里居然还有人居住。手下赶忙上前汇报，整个村子加起来甚至不到10户。就在德温准备深入调查时，暗处突然走出一个神秘老者，老头满脸冷笑，语气刁钻，直言这种鬼地方可不是贵族大人该来的尊贵之地。面对这不怀好意的来者，德温脸色冰冷，一言不发。德温冷眼环顾四周，发现破损角落堆着不少名贵饰品，那绝不是普通农户能拥有的财物。他当即对身旁下令，把村里所有人统统抓起来。本听完，全场愣住，这些人看起来不都是普通村民吗？德温冷冷道破残酷真相，这里根本没有无辜村民，分明就是个打劫的贼窝。骑兵们动作极其迅捷，转眼就将所有恶徒按倒在地，领头的那个嚣张老头也被死死按在泥地里。德温居高临下走到老头面前，开门见山直接逼问：前几年村子里有没有出现过粉色眼睛的女娃？老头吓得结结巴巴，连声喊着自己什么都不记得。老头依然在嘴硬狡辩，直言他们当年卖过的人实在太多，光凭眼睛颜色哪能记得住？这番话瞬间触怒德温，他拔出利剑，直接架在老头脖子上，冷冷警告对方，要是再不说实话，这根舌头留着也就没用了。利刃贴肉，老头瞬间彻底破防，吓得哭喊自己真的不知情，当年村里的孩子全由一个叫路西法的人处置。德温眉头一紧，路西法？老头急忙大声补充，那混蛋前几年说要处置那些孩子，结果卷走了所有的钱和年轻战力，随后便人间蒸发了。看老头这副绝望模样，他显然确实不知道更多细节。德温正打算转身离开，突然注意到老头怀里正死死抓着一个发光的宝贝，仔细看去，那竟是一条华丽至极的红宝石项链。德温厉声呵斥，手里拿的究竟是什么？老头吓得尖叫，这是他的财物。还没等他藏进怀里，本就已经上前一把强行抢过。本恭敬地将宝石项链呈递给德温，看着手里奢华的饰品，德温心里比谁都清楚，这种顶级货色绝不可能属于山沟里的劣等老贼。拿到项链的瞬间，德温心里已完全明白，既然要找的线索已经握在手中，眼前这群恶徒便再无留存价值。面对骑兵手下的请示，德温冷冷下达了最终屠灭令，一个不留，全部清理干净。处理完这群恶徒，他翻身上马，径直消失在漆黑夜色中。看着掌心中的红宝石项链，过往的记忆如潮水般涌上心头。曾有人亲口对他说过，这条项链是极其重要的关键信物，只要项链还在，哪怕相隔再远也能认出彼此。可谁能想到，如此珍贵之物，竟然真在这个肮脏贼窝里落了脚。看来当年牵扯出的庞大秘密，远比想象中更加凶险深奥。夜色寒风之下，德温紧紧攥着那条红宝石项链，口中轻声念出了那个久违的名字——艾琳。几天后，埃斯特趴在桌上不停叹气，一旁的多罗西急得团团转。再过几个星期就是2位少爷的生日，比起繁重的礼仪课，送什么礼物才是天大的难题。丹尼斯读遍了帝国的新书，根本不缺书看，另一位更是要啥有啥，完全不缺稀罕宝贝。
埃斯特抓破脑袋，硬是想不出半个好点子。正发愁时，抬头发现多罗西正死死盯着骑士维克托。维克托心里直打鼓，连忙解释自己什么都没干。埃斯特却突然眼前一亮，维克托平时陪着练剑，私下肯定不少交流。他赶忙开口打听：“维克托少爷平时最喜欢什么？”埃斯特满脸期待，就差把求救2个字写在头上，只要能想出好点子，让他做什么都行。维克托琢磨半天，直言自己平时只陪着练剑，要不送一把贵重精致的木剑。这话一出，埃斯特整个人都听傻了，这建议跟没说有什么区别？他赶忙换个方向，接着追问丹尼斯喜欢什么。维克托这下可来了劲，直言丹尼斯平时最爱看书，送本书准没错。听完这毫无新意的回答，埃斯特只能礼貌谢过，重新趴回桌上叹气，看来这主意是指望不上了。多罗西赶忙在一旁安慰：“只要是小姐送的，哪怕是一块普通石头，少爷们也绝对喜欢。”可埃斯特心里明白，少爷们是给了他新生活的家人，绝不能随便敷衍，必须送点特别的宝贝。他当即下定决心，叫上多罗西，准备出门去最热闹的商业街亲自挑选。多罗西吓了一大跳，没想到小姐说走就走。埃斯特眼神无比坚定，为了重要的人，这一趟他必须亲自跑一趟。街上人来人往，多罗西在一旁热情指路，又是古董街又是书房街，听得埃斯特眼花缭乱。真正站在街头，埃斯特心里却直犯嘀咕，一时冲动跑出来，到底买什么根本没头绪。如果去买书，丹尼斯那座宏伟的书房，全帝国的新书都是第一时间送达，想挑一本他没读过的，简直比登天还难。看来只能去古董街碰碰运气，指不定能淘到罕见的宝贝。但如果要送给诺亚，普通东西根本入不了他的眼，必须足够特别才行。正当埃斯特苦思冥想时，一道熟悉的身影从身边擦过，耳边突然传来一声低唤。埃斯特猛地转过头，谁能想到居然会在街头撞见诺亚。诺亚凑得极近，问埃斯特到底在发什么呆，自己喊了好几声都没有回应。埃斯特这才彻底回过神来，诺亚怎么会突然出现在这里？后面的维克托和多罗西瞬间冲上前，还以为碰上了什么可疑分子。维克托拔剑就要直接动手，埃斯特赶忙死死拦住，连声解释这是自己的朋友，好说歹说才把双方劝开。听到朋友这2个字，诺亚轻声念叨起来。埃斯特心里直打鼓，诺亚因为身上的诅咒，平时根本离不开圣域，这次大老远跑出来，难道是出了什么大事？结果诺亚却轻笑起来，直言2人之前明明有约定，自己等了半天没等到人，这才亲自找上门来。听到约定这2个字，埃斯特瞬间傻了眼，糟糕，最近光顾着发愁生日礼物，居然把约定的事忘得一干二净。埃斯特赶忙连声解释，自己真不是故意的，最近事情实在太多。诺亚倒是一点没有生气，他凑到埃斯特耳边轻声坦白，自从上次吸收了他的胜利，身体状况好了不少，这才能够出来四处走走。紧接着一句话直接让人招架不住，他说自己实在太想见他了。这话一出，埃斯特唰的一下退开，质问他干嘛贴得这么近。诺亚却笑得一脸无辜，直言这样才能听得更清楚。这人向来神秘莫测，做事总是让人琢磨不透，每次跟他说话一不留神就会被牵着走。身后的多罗西和维克托更是一脸懵圈，完全不知道该不该上前打扰。诺亚收起玩笑，顺口问起他要去哪里。埃斯特这才想起正事，直言自己是出来挑选礼物的。埃斯特顺口解释，哥哥们的生日快到了，自己特意出来挑选礼物。突然他灵机一动，顺势打听起诺亚的喜好，问他如果收到礼物最想要什么。谁能想到诺亚笑着脱口而出，自己最想要埃斯特。这句话一出，埃斯特彻底坐不住了，直嚷嚷让他别开玩笑。诺亚这才收起打趣，直言比起花里胡哨的饰品，自己更喜欢有诚意的真心。可埃斯特却犯了难，手写信这种东西随时能写，他想送的必须是足够特别的宝贝。看着埃斯特为了别人这么操心，诺亚小声咕哝着嫉妒。还没等埃斯特听清，诺亚直接伸出手，主动邀请他一起去挑选。这下有了他来帮忙，挑选礼物的差事总算有了眉目。难怪殿下今天如此行色匆匆，原来是为了去见埃斯特。就在不久前刚搬进新居的诺亚，不顾手头堆积如山的公文，直接把信件全塞给了本杰明，自己便一溜烟跑出了门。这会儿本杰明终于忙完工作，急匆匆赶来打听殿下的下落。随从指了指远处的方向，直言殿下正和埃斯特在一起。本杰明听完忍不住笑了起来，感慨殿下真是太喜欢那位小姐了。看着远处的诺亚，两人心里满是欣慰。自从和埃斯特接触后，殿下的身体一天比一天好，脸上甚至有了久违的笑容。要知道以前的殿下脸上根本看不到一丝笑意，如今这番巨大的变化实在让人难以置信。换做以前，谁能想到那位冷若冰霜的殿下脸上居然也会露出笑容？这一切的改变全是因为埃斯特这个看似普通的小姑娘，确实有着让人意想不到的魔力。此时街上正热闹非凡，诺亚兴致勃勃地在前面带路，一会儿看花灯，一会儿瞧镜子。可跟在身后的埃斯特却越逛心里越没底，总觉得哥哥们什么都不缺，实在不知道该送什么礼物。看着埃斯特一脸纠结的模样，诺亚突然轻轻叹了口气，酸溜溜的直言自己真是太羡慕他的哥哥们了。埃斯特听得一头雾水，疑惑地问他在羡慕什么。诺亚有些吃醋的解释，嫉妒他为了给哥哥们挑礼物，居然花了这么多心思。这一下直接把埃斯特给问住了。诺亚酸溜溜地凑了过去，直言自己非常嫉妒，因为这代表着埃斯特非常珍惜他的哥哥们。他甚至半开玩笑的打趣，希望以后
给他挑礼物时也能这么用心，这样埃斯特的脑子里就全是他了。这话一出，埃斯特整张脸刷的一下红透了，忍不住羞涩地质问他为什么总说些奇奇怪怪的话。看着眼前这个总是笑眯眯的少年，埃斯特有些琢磨不透，顺口问他怎么能一直保持微笑。诺亚的眼神变得更加温柔，直言自己以前根本不爱笑，全是因为遇到了埃斯特才变得喜欢微笑。旁边围观的两人都看傻了，甚至开始怀疑他们的关系，可埃斯特却只当他在开玩笑，根本没有往心里去。为了转移尴尬的话题，埃斯特顺口发出邀请，问他要不要来参加哥哥们的生日宴。结果刚才还游刃有余的诺亚瞬间愣在了原地，谁能想到刚才还聊得好好的，诺亚却突然开口拒绝了邀请，直言自己去不聊。这下轮到埃斯特愣住了，诺亚却突然凑了过来，问他是不是有些失望。埃斯特赶忙连声否认，直言去不聊也是没办法的事。可他这副慌乱的模样，在诺亚眼里简直可爱极了。诺亚突然让他等一下，接着在身上摸索起来。他示意埃斯特把手伸出来，轻轻将一张小纸条放在了他的手心里。原来这是他新住处的地址，他前几天刚搬到特尔西亚。诺亚温柔地握着他的手，叮嘱以后随时都可以去这里见他，让他不要太失望。得知他搬到了附近，埃斯特心里猛地一惊，但嘴上还是硬撑着，直嚷嚷自己真的没有失望。看着他嘴硬的可爱模样，诺亚忍不住笑出声来。埃斯特有些气鼓鼓的，总觉得这家伙是在故意捉弄自己。为了挽回面子，他主动提议下次见面会带些圣水送给他。埃斯特因为之前忘记了约定，心里多少有些过意不去。诺亚倒是一点也不介意，笑着表示自己会一直等着他，还特意叮嘱他一定要来找自己。夕阳西下，埃斯特前脚刚走，诺亚就收起了刚才的温柔。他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转头看向身后一直跟着的两个尾巴，直言自己真没想到这两个家伙居然一路暗中跟踪。本杰明和帕伦也是一脸无奈，直言这都是为了殿下的安全着想，毕竟要是被埃斯特发现，事情可就麻烦了。诺亚倒没有在这件事上纠结，转而向本杰明打听起交代的任务。得知一切都已顺利办妥，诺亚这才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准备带人回去听取详细汇报。不知不觉间，夜幕已经悄然降临。夜幕降临，本杰明带回了最新的调查进展。布拉翁斯家族已经开始暗中调查神殿与特尔西亚之前的秘密交易，只可惜关键的账本杰明早就没了线索，线人也全被清理干净，这条线索算是彻底断了。诺亚听完倒也没太意外，反而问起有没有其他消息。本杰明有些迟疑的透露，那位圣女候选人拉维恩最近一直在四处打听诺亚的下落，哪怕诺亚早就留信警告过他，对方也根本没有收手的意思。这块甩不掉的牛皮糖确实让人头疼。接着，本杰明又汇报了其他贵族的动向，有人急着求见，有人还在拖延时间。至于最关键的约书亚侯爵，目前还是没有任何消息。不过能查到这一步，对诺亚来说已经足够了。诺亚站起身，吩咐本杰明继续暗中接触皇帝派系，但绝不能暴露他的身份，毕竟要下一盘大棋，最需要的就是耐心和时间。手下恭敬地退了下去，只留下诺亚一个人。当周围彻底安静下来，他心里却全是那个女孩的身影。这难道就是一切的开始吗？明明才刚分开没多久，他居然就已经开始想念埃斯特了。天刚大亮，为了在即将到来的生日宴会上不出纰漏，埃斯特专门请来了詹姆斯教自己跳舞。随着拍子响起，詹姆斯耐心地在旁边喊着节奏，指导着每一个动作细节。这段时间的苦练确实没白费。一曲结束，埃斯特终于完美地跳了下来。他顾不上休息，赶紧向詹姆斯确认自己刚才是不是一个动作都没错。詹姆斯笑着夸赞，无论是转圈还是步伐都相当完美。不知不觉，詹姆斯已经教了他整整1个月，距离宴会也就剩几个星期了。听到老师说自己已经没啥可挑剔的，埃斯特这才彻底松了一口气，先前一直悬着的心总算落了地。毕竟跳舞这事儿，他以前压根没接触过，刚开始学的时候可真是吃尽了苦头。詹姆斯无意间低头一看，这才发现埃斯特的舞鞋底都彻底磨破了。原来为了技术舞蹈动作，他私底下又不知偷偷练了多久。面对老师的劝阻，埃斯特倒是一脸坦然，直言每当看到自己进步，心里就满满的成就感。看着眼前这个勤奋的女孩，詹姆斯心里感慨万分。说实话，刚接手教她的时候，詹姆斯还真捏了一把汗，以为这位贵族大小姐娇气难伺候，根本吃不了苦。可谁能想到，埃斯特不仅学得专心，甚至连历史和神学2门课也全拿了顶尖成绩。但真正让詹姆斯震撼的，还是接下来这件事。有一次检查埃斯特的写作作业，詹姆斯拿在手里一看，直接被惊到了。上面的每一条笔记和分析，竟然全是他独立思考得出的独到见解。面对老师的惊讶，埃斯特还以为自己犯了错，弱弱地问是不是不该乱写。詹姆斯连忙摆手，这哪是犯错，这简直是给了他一个天大的惊喜。詹姆斯止不住地犯嘀咕，这真的是个12岁孩子能写出的见解。虽然有些地方还稍显稚嫩，可那些跳跃的灵感和独到的应用，简直让人刮目相看。要是换成钻研多年的学者，倒也不稀奇，可他才仅仅12岁啊！这天赋要是在王都，那些老学者们怕是要抢着收他当学生。况且看他那负求之若渴的模样，满心满眼都写着对新知识的好奇。詹姆斯越想越激动，忍不住发自内心的夸赞：“小姐，你将来绝对会成为帝国的栋梁之才，我真心期待你的未来。”埃斯特听得满心欢喜，笑着回应：“真要到了那一天，那全都是多亏了詹姆斯老师啊！”
詹姆斯一听这话，心里顿时暖洋洋的，露出了无比欣慰的笑容。詹姆斯提议先休息一会儿，顺便透露，本已经提前把宴会上的曲目定了下来，待会儿就按那首曲子练习。埃斯特满口答应。就在这时，詹姆斯顺嘴问了一句：“这次宴会的舞伴选好了吗？”这话一出，埃斯特直接给听愣了。舞伴，他压根就没想过这茬。詹姆斯这才明白过来，这位大小姐对宴会规矩还一无所知。他赶忙解释，到时候必须由舞伴户送入场，而且作为主家，他还得第一批下场开舞。詹姆斯顺势提议，要不请几位哥哥里的某一位来当舞伴。埃斯特念叨着这个词，觉得这主意确实可行，点头答应了下来。转眼到了宴会筹备的日子，本拿着刚定好的流程表，开始给大伙说明具体的安排。这次的生日宴依旧和往年一样，在主大厅举行，整个流程分上下2场。待宾客们到齐，随着音乐响起，几位少爷先从中央台阶登场，接受大家的祝贺。裘德和丹尼斯听完，觉得这安排倒也还行。本接着说明，等到下半场开场，再安排埃斯特单独亮相，问大家觉得怎么样。谁能想到，这话刚说完，裘德提出了不同主意，与其让他单独走，倒不如让他跟着咱们一起入场。本觉得有些不妥，这明明是他们兄弟俩的生日宴，可德温完全不在意，直言只要孩子们高兴，想怎么安排都行。本见状也只能顺从的应下来。埃斯特在一旁听着，原本以为只是个普通的生日宴，没想到贵族办起事情来竟然这么讲究。就在这时，德温突然又有了新主意，他提议在宴会期间举办一场画展。本还以为是要展出哪位大师的作品，结果德温脱口而出，要展出的全都是埃斯特的画。这话一出，埃斯特当场就愣住了，公开展览自己的画作，这也太让人不好意思了。可德温满心都是想炫耀女儿，兴高采烈地征求她的同意。面对父亲这般热情，埃斯特哪还推脱得掉，最终也只能乖乖点头答应。本把画展的事记录了下来，埃斯特看着大家这么支持自己，心里热乎乎的。可还没等他高兴多久，舞伴的难题又摆在了面前，到底选谁好呢？话音刚落，裘德就抢先凑了上来，嚷嚷着要跟埃斯特组队，还不忘打压丹尼斯，直言对方跳舞水平差得要命。丹尼斯一听，当场就不乐意了，论礼仪明明自己才更熟练，两个人当场吵得不可开交。眼看这俩人越吵越凶，埃斯特赶忙举手喊停，小心翼翼提出了个新办法，要不2个人轮流来，一个人陪他跳半场。没想到这折中的办法还真管用，刚才还互不相让的兄弟俩，居然破天荒地都点头认同了。旁边的德温看着这2个活宝，也是乐得直摇头。随着宴会的各项安排尘埃落定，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而这场热闹的盛会才刚刚拉开序幕。为了在宴会上穿得漂亮，埃斯特来到了父亲预定的服装店，刚一进门，顶级礼服师多洛丽丝就带着侍女恭敬地迎了出来。埃斯特有些纳闷，这家名店以前分明只在王都才有。多洛丽丝笑着解释，自从上次埃斯特光顾之后，公爵大人就特许他们在本地开了分店。埃斯特这才恍然大悟，得知他今天来挑衣服，多洛丽丝特意赶过来，亲自引着众人往里面走。多洛丽丝满怀感激，直言能在这里开店一直是自己的梦想，如今能成真全靠埃斯特的功劳。埃斯特听得有些不好意思，直言自己其实什么也没干。多洛丽丝却干劲十足，拉着他就往里走，保证今天绝对拿出看家本领。只是看着对方这过分热情的样子，不知怎么的，埃斯特心里突然冒出一种说不出的微妙感。这种似曾相识的感觉让埃斯特觉得格外熟悉。多洛丽丝贴心地安排埃斯特坐下，随后一整排华丽的礼服被推了出来，光是打眼一瞧就让人移不开眼。多洛丽丝笑着表示，自己这次可是把压箱底的宝贝都拿了出来，特意选了最适合他的风格，让埃斯特拿着图册慢慢看。面对满屋子精致的服饰，埃斯特一时间还真有些犯难，每一套都好看的不行，简直让人挑花了眼。多洛丽丝在一旁温柔地询问，有没有哪一件格外打动他。埃斯特斟酌再三，最终挑出了其中3套最中意的服装。多洛丽丝见状连连赞叹，直言埃斯特的眼光真绝，这3套恰好是如今社交界最火爆的款式。选好了中意的款式，多洛丽丝立刻安排裁缝给埃斯特测量尺寸，量到一半，多洛丽丝打量着他，直言埃斯特这段时间又长高了，看这架式裙摆长度还得重新调整。等量完尺寸，多洛丽丝顺口提了一句，说埃斯特眼光真不错，选中的那件红色礼服，连帝国公主也订了一套，甚至多亏了他的品味，连社交圈下一季的流行风向都给直接带火了。埃斯特有些好奇，顺势打听起公主的近况，多洛丽丝倒也没有隐瞒，直言公主是店里的常客，只是最近不知遇到了什么烦心事，整个人消沉得很。贵为帝国公主，还能有什么烦恼？多洛丽丝压低声音透露，这一切全是因他那位七皇子弟弟起的头。多洛丽丝叹了口气，提到王都最近可不安生，全是因为七皇子的重病。埃斯特这才听说，原来七皇子中的是神的诅咒。多洛丽丝接着透露，听说七皇子的病情急剧恶化，连神殿都已经放话说彻底无药可救了。听到神的诅咒这几个字，埃斯特一下子想到了诺亚，回想起来，上一世他确实听说过这位七皇子。在那段可怕的过去里，拉维恩为了补充神力，一直在暗中抽取戴娜的血，甚至把所有的失忆和怒火全都狠毒地砸在戴娜身上。拉维恩疯狂地咒骂着，怪戴娜偷走了神力，才害得自己没能治好七皇子，沦为所有人的笑柄。想起这些痛苦的回忆，埃斯特心里沉了一下，但很快就把思绪拉了回来。那段噩梦早已过去，他绝不会再让自己重蹈覆辙。皇帝向来最疼爱七皇子，而神殿仗着女神的信仰，
势力大到能和皇室抗衡，加上最近神殿手里攥着圣女，皇室也只能步步退让。如今七皇子身忠神的诅咒对埃斯特来说反而成了绝佳的机会，只要能把七皇子的病治好，不仅能打破神殿掌控的局面，还能搭上皇室这条线，彻底把神殿连根拔起。埃斯特刚准备打听七皇子的名字，裁缝正好拿来了布料样本，多洛丽丝热情地叫他过去选面料，埃斯特也只能先把花验了回去。不过日子还长，打听名字这事倒也不急于一时。选完了衣服，埃斯特又回到了日常的练习中。埃斯特正在房间里忙活，好不容易才把大画布的底色打好，还没来得及歇口气，白蛇就慢吞吞地爬了进来。埃斯特顺手把他抱了起来，叮嘱他可别踩坏了画布。就在这时，走廊里传来了裘德的声音，埃斯特这才反应过来，这话可绝对不能让他提前看见。门刚被推开一条缝，埃斯特二话不说，直接冲了过去，一把将裘德硬生生给拦在了门外。这突如其来的一扑，把裘德整得完全懵了。诺亚笑着说道：“如果自己能有这么一个妹妹，收到她亲手画的画，绝对会开心坏了。”听完这番话，埃斯特感到有些不敢相信。其实他之前也想过送画，连给丹尼斯的礼物都准备好了，只是拿不准大家喜不喜欢，这才一直拿不定主意。诺亚温声开导他，直言礼物重在心意，只要是他送的东西，大家都会当成宝贝好好珍藏，根本不用有负担。这番话一下子说中了埃斯特的心事。前世的他一无所有，从来没有给别人送过礼物，这一世才会患得患失，生怕送的不够好。如今彻底解开了心结，埃斯特精神满满的回到大厅，准备迎接今天的课程。诺亚的一番话彻底打消了埃斯特的顾虑，过去他连想都不敢想家人会真的珍视自己送的礼物，直到现在他终于下定了决心，哥哥们收到礼物肯定会特别开心。埃斯特也在心里暗暗发誓，要把饱含心意的作品送给了自己新生活的家人。原本一切都计划的好好的，可谁也没想到裘德偏偏在这节骨眼上推门进来。为了保住这个精心准备的惊喜，埃斯特急得不行，死死把裘德给推到了门外，言辞声明这间房间绝对禁止进入。这下可把裘德给整懵了，完全搞不懂自己到底出了哪门子逆鳞。裘德好歹是剑术尖子生，埃斯特用尽全力推他，对自己来说跟没用力一样。裘德完全摸不着头脑，好奇房间里到底藏了什么，探着身子非要往里看。埃斯特急坏了，连声嚷着让他过会儿再来。两人在门口拉拉扯扯，动静闹得相当大。就在这时，走廊里响起了脚步声，丹尼斯慢悠悠地走了过来，直言在楼梯那边就听到了这边的闹腾。裘德顺势告起小报告，说埃斯特刚才那一嗓子把自己给吓了一跳。这下埃斯特彻底急了，光是防着一个裘德就已经拼尽全力，要是丹尼斯也跟着好奇，精心准备的惊喜怕是彻底保不住了。丹尼斯一走过来就直接给了裘德一下，让他别在这折腾妹妹，每次只要两人起争执，丹尼斯肯定毫无保留的站在埃斯特这边。裘德委屈坏了，直言埃斯特绝对瞒着大家干大事，毕竟都好几天不陪他玩了。丹尼斯被这么一说，也跟着起了好奇心。埃斯特急得不行，连声解释这只是准备给他们的惊喜。谁知丹尼斯顺水推舟，开玩笑说既然不重要，不如现在拿出来看看。埃斯特这下彻底急了，态度坚决的不行，硬是一点余地都不给。看着他死死护着秘密的可爱模样，丹尼斯差点没绷住，赶紧笑着表示不逗他了，只要妹妹不愿意绝对不强求。说完，丹尼斯转过头敲打裘德，让他赶紧打住，别老在这缠着妹妹。埃斯特这才长舒了一口气，好歹把秘密给保住了。还没等他彻底放下心来，裘德突然凑了过来，提出想让他帮个忙。这一下又把埃斯特给搞懵了。原来裘德缠着埃斯特是想让他展示那神奇的力量。只见埃斯特稍一发力，一道清澈的水流在房间里飞舞，温柔地滋养着花瓶里的花朵。裘德兴奋的不行，直夸这本事简直绝了，连平日里沉稳的丹尼斯也被眼前这一幕给惊到了。埃斯特心里明白，自从上次救了人之后，自己的神力就越来越稳定，如今已经能收发自如，但这也意味着离那一天越来越近了。丹尼斯连忙叫停裘德，叮嘱他以后绝对不能再让埃斯特随便展示这种能力，要是被外人看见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为了保护好埃斯特，任何隐患都得防着。裘德虽然嘴上有些不服软，心里其实比谁都清楚，看着两个哥哥全心全意维护自己，埃斯特心里别提有多暖了。裘德正准备往前凑，脚踝上突然传来一阵痒意，低头一看，大蛇正吐着舌头朝他卖萌。刚才还天不怕地不怕的少爷，这下直接给整不会了，一声尖叫瞬间破防，裘德吓得当场拔腿就跑，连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埃斯特埋怨小家伙不听话，丹尼斯在一旁看得直笑，没想到平日里上跳下窜的裘德，居然也有被一招制服的时候。裘德一溜烟跑出老远，还不忘扯着嗓子放狠话，让埃斯特回头必须好好坦白。热闹凑得差不多了，丹尼斯也主动准备离开，不再打扰妹妹的秘密计划。走之前，他还温和地为埃斯特加油打气。目送着哥哥们离开，房间门终于轻轻关上。折腾了这么一大通，屋里总算是彻底消停了。埃斯特长长的松了一口气。等所有人一走，埃斯特终于揭开了那块挡着的红布。原来他日夜筹备的惊喜是一幅巨大的家族画像，画里正是公爵父亲和两位哥哥。想起刚才哥哥们对他的偏爱和袒护，埃斯特心里别提有多甜了。埃斯特拿起画笔，准备将自己也画进其中。这幅属于全家人的画终于要完整了。埃斯特刚准备出门，多罗西就提着大包小包向他确认，是不是要把这些瓶子全装上马车。埃斯特连忙应下，毕竟待会儿到了目的地，这些东西可有大用场。
多罗西心里满是纳闷，明明路上准备的水已经够多，怎么还要额外带这么多？埃斯特嘴上没多解释，心里却早有了盘算，这可不是普通的水，全是他专门为诺亚准备的圣水，数量多到连他自己都有点发慌。其实这事还要从几天前说起，当时在喧闹的街区里，诺亚曾打趣着对他说，只要一想到能见到他，高兴的整夜都睡不着觉。虽然埃斯特觉得有些夸张，可对方的态度却无比认真，对他来说，比起什么圣水，能见到他才是最重要的事。回忆里，少年温柔的声音还在耳边，只要他能来，就是他最开心的事。多罗西的一声呼唤，才把埃斯特从思绪里拉了回来。他有些慌乱地收回心思，暗骂自己怎么又开始胡思乱想了。不过既然答应了，人家自然不能食言。这批瓶子里，他注入了比上次还要充沛的神力，有了这些防身，对方短时间内应该彻底安全了。只希望这份礼物真能让他高兴。看着这沉甸甸的大包小包，多罗西有些摸不着头脑，忍不住提醒，带这么多普通水实在太沉。埃斯特哪敢透露圣水的秘密，只能连忙找借口，硬说路上万一遇到突发状况，多备点总没坏处。就在这时，维克托跑来报告，准备就绪。结果多罗西一转头又跟他吵上了。看着这俩人日常斗嘴，埃斯特赶紧开口劝和，领着大家正式踏上了行程。马车一路摇摇晃晃，终于停在了一片深郊野外。看着四周茫茫的大山，埃斯特心里有些犯嘀咕，按理说给的地址就在附近，可这地方怎么看都太偏僻了。维克托拿出纸条仔细比对，确定就是这里没错。可看着周围的场景，埃斯特这才反应过来，这不正是父亲送给他的那座矿山附近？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？这地方离城中心远得很，还没开采宝石之前，纯粹就是个鸟不拉屎的荒山。难道对方专门挑这里落脚，就是为了图个安静，不被人打扰？维克托在前面领路，边走边提醒他注意脚下。穿过这片偏僻的山谷，维克托抬手往前方一指，目标终于露出了真容。顺着山路往前走，一行人终于来到了屋前。谁能想到，刚走到门口，正好碰到回来的诺亚。诺亚一抬头，整个人都给看懵了，怎么也没想到埃斯特竟然会出现在这里。面对询问，埃斯特反倒有些不好意思，连忙找了个借口，硬说是顺路经过。这句话可把诺亚给乐坏了，笑得那叫一个灿烂，直言只要他心里想着自己能亲自跑一趟就太开心了。埃斯特赶紧解释，说自己是为了之前的约定，这才专门跑来送东西。看着呈上来的整整一篮东西，诺亚还不忘继续打趣，说只要他有这份心意就够了。埃斯特被逗得接不上话，只能抱怨他又在拿自己开玩笑。就在几人说笑的时候，屋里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帕伦火急火燎地冲了出来。帕伦一看到埃斯特到来，高兴的嘴都没合拢过，直言没想到他会亲自跑这一趟。眼看帕伦感动的不行，旁边的诺亚赶紧出手打住，叫人把带过来的礼品全搬进屋里。礼物送到，埃斯特便准备告辞，顺便打算去自家那座矿山巡视一番。诺亚听到矿山两个字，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这段时间自己落脚的地方竟然就在埃斯特的名下。看着诺亚又开始打趣，埃斯特正打算告别离开，诺亚却赶忙叫住了他，提出想请他帮一个小忙。就这样，在诺亚的带领下，一行人顺路来到了矿山入口。埃斯特第一次亲眼看到自家的矿山，心里满是好奇，缓缓走进了光线昏暗的矿洞之中。逛矿洞这爱好听起来可够罕见的，不过转念一想，诺亚平时大部分时间都在养病，难怪对什么都新鲜。刚往里走没几步，矿山负责人格雷格就迎了上来，见对方直勾勾地盯着诺亚，埃斯特赶忙在中间互相介绍，这地方本来就没打算大搞，总共也就3、4个矿工，所以比起看冰冷的报告，他更愿意亲自跑来看现场。听到这，格雷格顺势询问要不要把那个给准备上，埃斯特连声答应，这可把一旁的诺亚给勾起了好奇心，完全猜不出到底要准备什么。见诺亚一脸纳闷，埃斯特回过头灿烂一笑，直接抛出了邀请，既然这么好奇，不如就一块来看看。在帝国之中，拥有私人矿山的贵族虽然不少，但像埃斯特这样亲自拿着工具下场挖矿的，绝对找不出第二个。只见埃斯特兴致勃勃地举起小号镐头，在他眼里，这哪里是在干苦力，简直就是在地里直接刨钱，玩的那叫一个不亦乐乎。旁边的诺亚见状，连忙提醒他注意安全。埃斯特心里可精明得很，硬石交给专业矿工去砸，自己专挑松软土层捡钻石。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干得热火朝天的几个工人，全都是他随身带来的侍从，凡是自己挖到的宝石，全归个人。这般福利，谁能不卖力干活？看着大家干得热火朝天，一旁的诺亚也动了心思，下场挖矿听起来确实新鲜，他也忍不住凑上前去，提出要亲手体验一把。埃斯特有些意想不到，这可全是干体力活。诺亚笑着摆摆手，表示自己刚才在旁边观察半天，这活计看起来并不算难。听他语气如此轻松，埃斯特满脸写着怀疑，直言这活对他实在太难。被这么一刺激，诺亚顿时来了脾气，非要亲自上手试上一试。埃斯特只好把镐头递给他，诺亚接过去掂量一番，工具拿在手里分量挺轻，地上的泥土看起来也松软。他高高举起工具，猛地往下一砸，只听当的一响，现场瞬间陷入了死寂。原来是他刚才用力过猛，镐头深深卡进了泥土之中，任凭他怎么折腾也拔不出来。埃斯特在旁边忍俊不禁，平时看起来神秘稳重的诺亚，居然也有这样吃瘪的时候。他笑着摇摇头，叫他退后，干活光靠一股蛮力可不行。
埃斯特顺势接过工具，熟练地调整好身体姿势，借着搞透自身的分量，对着地面就是一顿连击。这套干脆利落的操作，把旁边的诺亚彻底看呆了。这种粗活对于埃斯特来说，根本就是手到擒来。从小在神殿长大的他，为了生活什么杂活没干过，早已练出了一身熟练手艺。见诺亚虚心求教，埃斯特干脆当起了老师，细心讲解取出宝石的要领。对方的心思却根本没在宝石上，反而盯着埃斯特笑了起来，直言能和他待在一起，这活才变得更有趣。这话一出，瞬间把埃斯特整得手足无措，连忙嚷嚷着让他赶紧闭嘴。可对方却说自己是在吐露心声。埃斯特表面佯装镇定，内心早已经被搅得一片混乱。画面一转到了深夜，布拉翁斯公爵风尘仆仆赶回庄园，刚跨进大门，侍女就慌慌张张上前汇报，说是拉维恩深夜跑了过来。公爵心里感到万分纳闷，这个时间他不待在神殿，突然跑来庄园，究竟为了何事？侍女战战兢兢地解释，拉维恩一进来就如同发疯一般，不停地砸碎东西，撕毁物件，旁人根本劝解不住。公爵连忙快步走到房间门口，眼前的屋子早已是一片狼藉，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打击，能让拉维恩失控成这副模样？拉维恩瘫躺在床上，越想心里就越是恼火。对方留下的种种痕迹，怎么可能清理的不留痕迹？更让他焦躁不安的是，神殿里的那个家伙依然活着，而自己至今没有半点觉醒迹象，怎么就没有一件事顺心？就在他心烦意乱之际，门外突然传来了沉重的脚步声。父亲推开门，语气冰冷的斥责：“你现在本该在神殿学习，跑回庄园闹什么丢人现眼？”拉维恩赶忙出言辩解，声称自己只是因为事务繁重，感到太累才想休息。父亲当场冷笑了一声，毫不留情地数落起来：“交代给你的任务一塌糊涂，竟然还在私底下耗费精力去寻找那个失踪的七皇子。”父亲当即严厉喝止，要他立刻认清眼前现实。那个碍事的人好不容易消失，现在唯有全力坐稳圣女宝座，日后才能得到想要的一切。拉维恩的情绪瞬间彻底崩溃，大声嚷嚷着那个人非他莫属。父亲言辞警告他切勿本末倒置，唯有掌控权力才能得偿所愿。拉维恩深吸一口气，昂起头，大声宣誓，自己才是帝国唯一的合法圣女，谁也别想抢走属于他的荣耀。见女儿终于说出了想要的答案，父亲这才满意的收敛起怒气，提醒他只要握紧最高权力，七皇子自然逃不出他的掌心。拉维恩低下头，彻底认同了安排。安抚好拉维恩的情绪后，父亲吩咐他收拾好心情，天一亮就立刻返回神殿。拉维恩表面上乖乖服从，暗地里早已打好了算盘，只要顺利登上圣女之位，所有想要的东西都将手到擒来。然而在他准备离开房间时，父亲却突然再次叫住了他，交给了他一个新的任务，去查查神殿里是否有个叫做埃斯特的人。拉维恩听得满腹疑虑，这个陌生的名字在心里生根。诺亚看着刚挖出的原石，突然叫住了埃斯特，问他平时喜不喜欢首饰。埃斯特随口回了一句，说自己从没买过这些，对此也不怎么感兴趣。可对方接下来这句话直接打破了平静，诺亚居然当场提议要用这颗钻石做成戒指，而且还要跟他一人戴一枚。这话一出，连旁边偷看的仆人都惊呆了，埃斯特更是直接听傻，完全搞不懂对方突然搞这出到底是要干嘛。面对这个离谱的提议，埃斯特直接一口拒绝，说自己根本不需要什么戒指，这整座矿山都是他的，哪还缺这一两块石头？看他这副实在又认真的模样，诺亚忍不住笑出了声。既然劝不动他，也就不再客气，顺势把那颗钻石收了下来。埃斯特甚至还大方表示，只要他想拿多少都管够。面对这么个油盐不进的姑娘，诺亚彻底没了脾气，只觉得她可爱的要命，完全拿她一点办法也没有。眼看着招行不通，诺亚顺势岔开了话题，问起埃斯特是不是快到了他哥哥们的生日。得到肯定的答复后，诺亚顺着往下提议，看来到了那天，他又准备安排一场大动作。埃斯特迷迷糊糊的醒来，总觉得刚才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似乎出现了熟悉的身影，可到底梦到了什么，他怎么也记不清了。还没等他细想，侍女突然急慌慌推门进来，大声喊着他要迟到了，让他赶紧起来准备。埃斯特被整得一头雾水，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侍女急得不行，提醒他今天可是天大的日子，双胞胎哥哥们的生日终于到了。按照安排，今天不仅有早晨的宴会，还有巡视领地的大游行。因为埃斯特之前一直没公开身份，所以这次活动既是给哥哥们庆生，也是向全领地宣布他身份的大日子。这场盛宴要足足办上3天，光是今天他就要换好几套不同的礼服。全庄园的仆人早就忙得不可开交，换上华丽的礼服，埃斯特这才切身体会到这场盛宴的规模有多夸张。侍女一边帮他打理，一边唠起了家常，说每逢这种大日子，公爵府都会给百姓分发粮食。正因如此，被称为怪物公爵的父亲，在领地里其实深得人心。打扮妥当后，埃斯特独自走下1楼，整座庄园早就热闹非凡，搬物资的筹备晚宴的，每个人都在忙个不停。看着大家发自内心为哥哥们的生日忙碌，埃斯特心里也暖洋洋的。就在这时，一道熟悉的身影迎面走来，老管家德尔伯特终于等到了他。老管家走上前问起，埃斯特笑着解释自己是特意跑来看准备的惊喜。老管家止不住地赞赏，埃斯特嘴上说着不懂，心里别提有多开心了。这可是他精心准备的大礼，就等着给哥哥们一个大惊喜。他还不忘跟老管家确认，没把这事提前透露出去吧？老管家笑着用话安抚，直说大家伙现在还被蒙在鼓里呢。听到这话，埃斯特这才松了口气。眼看游行的时间到了，他怀着期待走出了大门。
刚一出门，远处就传来了热情的呼喊。顺着声音望过去，两位今天的大主角早已候在马车旁。丹尼斯和裘德一身盛装，老远就兴奋地向他挥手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哥哥们，平时看惯了他们穿便服，这一换上华丽的装束，简直和父亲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。他由衷地夸赞哥哥们今天真帅，哥俩反倒笑嘻嘻地夸起他来，直说他才是最惹人爱的那个。就在几人聊得正欢时，德温走到了大家面前，先是跟双胞胎道了声生日快乐，接着便提醒大家准备登车。听到车上准备了满满的花瓣，埃斯特感到有些好奇，听完解释才知道，在领地的传统里，撒花瓣代表着把祝福分享给所有人。他正听得入神，还没等反应过来，整个人就被父亲一把抱了起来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举动，埃斯特虽然有点意外，但看着父亲温和的神情，还是乖巧地应了一声。德温抱着他走向马车，向全领地展示的游行，这就正式拉开了序幕。兄弟俩在马车上相对而坐，眼里全是对接下来游行的期待。德温抱着埃斯特，笑着向大家提议，今天一定要过得难忘才行。埃斯特响亮地应了一声。这场精心筹备的盛宴，终于在欢声笑语中正式翻开了最热闹的一页。马车缓缓向前行驶，埃斯特突然叫住了两位哥哥，说要在赶到村子之前送给他们一份神秘小礼物。这话一出，哥俩顿时来了兴致，连声打听到底是什么。埃斯特倒有点不好意思了，直说这并不是什么惊艳的大宝贝，只是自己空闲时亲手做的小东西。当他把礼物拿出来的那一刻，哥俩一时间都没移开眼，原来这是一针一线、亲手绣着家族徽章的精致手绢。裘德高兴得不行，连忙把它收好，直夸这与今天的礼服简直是绝配。丹尼斯也恍然大悟，难怪这段时间妹妹总是神神秘秘，原来一直在暗中准备惊喜。听到哥哥们由衷的感谢，埃斯特心里悬着的石头总算是落了地，脸上洋溢着无比满足的笑容。看哥俩这么喜欢，埃斯特悬着的心总算放了下来。可还没等他高兴多久，身后突然传来一股强烈的视线，正直勾勾地盯着他。回头一看，原来是德温正目不转睛地看着这边，心里还一直在犯嘀咕：今天虽然是双胞胎的生日，可既然都绣了家族徽章，怎么也该有自己的那一份吧。看着父亲那满是期待的眼神，埃斯特立马会意，连忙又拿出了一份，说给哥哥们做的时候，也顺便给父亲做了一份。接过手绢的那一瞬间，德温明明心里乐坏了，嘴上却还在假装镇定，直说没必要这么费心，不过还是轻声说了句谢谢。看到大家这么高兴，埃斯特心里别提多满足了。这时旁边的哥俩又抢着要换手绢，虽然车里吵吵闹闹，可德温看着这温馨的一幕，心里却比谁都踏实。不知不觉间，一切早已和过去完全不一样了。看着眼前这温馨的一幕，德温不由得想起了去年，那时候他特意问过管家，问哥俩生日想怎么过，结果管家直摇头，说丹尼斯对宴会根本没兴趣，裘德也没表现出什么期待，最后也只能像往年那样随便准备份礼物了事。可谁能想到，仅仅过了一年，家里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听着周围的欢声笑语，看着埃斯特笑得那么开心，德温心里别提有多踏实了。只要孩子们能一直这么笑下去，对他来说就比什么都强。说话间，马车已经缓缓驶进了城镇，整条街上张灯结彩，到处都是欢呼的人群。埃斯特看着这热闹的场面，直接看傻了。原来有这么多人都是真心实意来给哥哥们庆生的。自从来到这个家，所有事情都颠覆了他的认知。在以前的神殿里，大家要么嫌恶地白他两眼，要么就当他是空气。可这里完全不一样，到处都是满满的善意。还没等他继续感慨，裘德就热热闹闹地叫了起来，拉着他赶紧一起加入这场狂欢。满天的花瓣伴着欢呼声散落，埃斯特看着这热闹的一幕，心里说不出的震撼。街道两旁全是真诚的祝福，这些善意源源不断地涌入心头，让他整个人都暖洋洋的。看着眼前这温馨的画面，埃斯特在心里默默许愿，希望大家都能得到幸福，这份温暖能够永远持续下去。没想到随着花瓣随风飘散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街上的领民突然停了下来，大家只觉得身体一暖，一股无法言喻的舒适感油然而生。人群里开始有人嘀咕，这感觉就像真的被神明祝福了一样，难道都是因为埃斯特小姐吗？原本大伙还好奇新来的小姐会是个什么样的人，这下彻底被埃斯特给征服了。游行结束后，一行人马不停蹄赶回了城堡，毕竟今晚的重头戏还在后头。还没等埃斯特缓过神来，造型团队就已经拥了上来。离晚宴开始只剩不到4个小时，留给他们的时间根本不够用。换衣服、梳头发、补妆容，一轮接着一轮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埃斯特被整得头晕脑胀，这贵族的舞会真不是一般人能搞定的。造型师和侍女们这一完工，直接全场看呆了，直夸这绝对是他这辈子做过最完美的一套装扮。埃斯特被夸的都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小声问着自己，这身真的合适吗？大家还在争着夸他可爱，门口突然响起了敲门声，侍从推门进来提醒时间已经到了。听着大家的叮嘱，埃斯特乖巧地点了点头。侍女突然叫住了埃斯特，说离开前还有个东西要看，那是今天刚刚送到的神秘包裹。盒子一打开，一条极其华丽的璀璨钻石项链就这么呈现在眼前。旁边的侍女直接给看呆了，直呼这绝对是顶级稀世珍宝，到底的是什么样的大人物才能送得起这么昂贵的礼物？其实埃斯特心里比谁都清楚，除了诺亚还能有谁呢？这正是那天他们俩一起从地下挖出的钻石，没想到才过了短短几天就被做成了这么精致的项链。不得不说，这般办事效率确实让人佩服。侍女连忙劝他赶紧戴上试试，说这条项链跟身上的裙子简直绝配。
埃斯特顺从地戴上了项链，这一戴上，连侍女都忍不住发出惊叹，简直就像量身定做的一样。只要她一出场，今晚绝对是全场的唯一焦点。可埃斯特心里却有点顾虑，今天明明是哥哥们的生日宴，自己抢了风头，是不是不太好？还没等他多想，门口就传来了沉稳的敲门声，是维克托奉命前来护送他了。可大门刚一推开，维克托直接愣在了原地。平日里见惯大场面的维克托，这会儿只夸今天的埃斯特美得让人完全移不开眼。埃斯特反而有些不好意思，小声问会不会太夸张了。话音刚落，维克托和侍女们疯狂点头，只夸今晚谁看了都会被彻底迷住。看着镜子里的凝练容颜，埃斯特心里比谁都清楚，她再也不是当年那个躲在神殿里受尽折磨的脆弱女孩了。现在的她是全新的埃斯特，是有家人竭力疼爱、被无尽幸福包围着的埃斯特。与此同时，晚宴大厅里早已宾客云集，能够强行挤进这场晚宴，对各路贵族来说那可真是耗尽了心思。大家私下里交头接耳，要不是为了攀附靠山，谁会砸下重金托关系硬挤进来？毕竟眼下局势动荡不安，谁都不愿意错失攀上特尔西亚家的大好机会。晚宴大厅的角落里，几位贵妇正凑在一起，聊的全是今晚的最大八卦。听说公爵大人今晚要正式宣布收养养女的事，这可把大家给彻底惊着了。大伙越猜越离谱，甚至怀疑公爵是不是在外面有了什么见不得光的秘密情人。毕竟以他的顶级条件，怎么会突然做出这种离奇决定？就在大家聊得热火朝天时，一位红发女人凑了过来，她神秘兮兮的低声交代：“这事可千万别往外瞎转。听说那个卑微女孩是从神殿里被带出来的，而且在神殿里的地位低得不能再低。”这话一下子在人群里炸开了锅。可还没等他们继续往下深挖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道冰冷的声音：“看来各位聊得挺投机啊，不如也让我听听如何？”刚才还兴高采烈嚼舌根的女人瞬间僵在了原地。来人不仅一口叫出了她的名字，还直言自家主人和神殿有些渊源，随后落落大方地报上姓名凯恩。另一边，盛大的宴会即将正式拉开帷幕，兄妹几人已经在后台准备就绪。可平时最爱闹腾的裘德这会儿却破天荒地安静了下来。埃斯特一眼就看出了不对劲，问他是不是心里发慌，被妹妹这么当场点破。裘德连忙慌张伸手否认。可今天到底是要向所有人正式介绍妹妹，换谁心里能不沉重呢？丹尼斯打趣着说：“这可一点都不像平日里的你。”裘德干脆紧紧拉住埃斯特的手：“有什么不像的？有两位哥哥陪在身边。”埃斯特心里的紧张一下子全都烟消云散了。就在这时，大厅高处传来了德温的声音。他先是感谢了到场的各位贵宾，随后话锋一转：“今天的宴会可不仅仅是为双胞胎庆祝生日，更有一件重磅大事要当场宣布。他要向在场的每一个人正式介绍特尔西亚家族最新迎来的一位至亲。”这话一出，台下的贵族们瞬间炸开了锅。德温没有多废话，直接看向了大厅入口，请出今晚真正的绝对主角。大门缓缓打开，璀璨的聚光灯唰的一下全落在了三人身上。裘德和丹尼斯一左一右，紧紧守在埃斯特两旁。哥哥们轻声鼓励着他：“到时间了，咱们一起进去。”三人一起迈开坚定脚步，向着喧嚣的大厅走去。高台上，德温微笑着转向众宾客，正式向全场隆重介绍。先是丹尼斯，接着是裘德，最后他的声音陡然提高：“埃斯特，特尔西亚。”宴会大厅里窃窃私语不断，所有人都在交头接耳。可当埃斯特现身的那一刻，全场瞬间变得鸦雀无声。谁能想到这个传闻中地位卑微的女孩，竟然美得像个精致的洋娃娃，一举一动都优雅的无可挑剔。刚才那些嚼舌根的贵妇们，此刻全都震惊的闭上了嘴，看着台下那些惊艳的目光，埃斯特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一半。这时德温微笑着迎了上来，他先祝两个儿子生日快乐，接着无比温柔的看向埃斯特：“埃斯特，今天你能站在这里，我真的很开心。”听到父亲这番话，埃斯特心里涌起一股暖意。谢谢您。这一刻，他终于真切地感受到自己在这个世界上真的有家了。裘德一上台就热情地打招呼，台下的名媛们瞬间沸腾起来。看着人气极高的哥哥，埃斯特也跟着放松了不少。这时丹尼斯和德温接过话茬：“今天不仅是双胞胎的生日，更是向所有人正式介绍新家人的日子。”随着德温温柔地唤出名字，埃斯特缓缓走到了聚光灯下。台下的贵族们顿时交头接耳，他们本以为对方是个上不了台面的锅儿，可眼前的埃斯特高贵的如同公主，巨大的反差让所有人都看呆了。虽然表面上落落大方，但听着台下的窃窃私语，埃斯特还是忍不住有些发慌。就在他有些退缩的时候，一旁的丹尼斯眼神瞬间冷了下去。那些风言风语，他绝不会坐视不管。裘德在台上当众宣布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埃斯特都是他们家最宝贝的一员。他希望在场的每一个人都能像庆祝他们生日一样，真心接纳这个妹妹。听到这番话，埃斯特心里全是感动。他其实比谁都清楚，自己能站在这里，到底鼓起了多大的勇气。以前在神殿的时候，那些贵族只懂得用偏见看人，连最底层的见习生都要分出3、6、9等。可现在不一样了，为了这些毫无保留爱他的家人，他绝对不能退缩。看着身边的哥哥们，还有眼前无比温柔的父亲，埃斯特心里充满了感动。这种毫无保留的爱，让他觉得以前受的委屈都值了。德温微微一笑，大声宣布宴会正式开始。台下的贵族们全看傻了，大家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那个传闻中冷酷无情的怪物公爵，今天居然像变了个人。他不仅把埃斯特抱在怀里，甚至还亲手喂他吃蛋糕，这分明就是捧在手心的掌上明珠。台下的贵妇们忍不住小声嘀咕：装模作样谁都会，但德温这宝贝劲儿
绝对是装不出来的。这时后台下的凯恩也盯上了埃斯特，他越看越觉得起疑，这举手投足根本不像出身低微的孤儿。更奇怪的是，神殿里根本没有叫埃斯特的见习生，这直接对上了家里长辈的交代，哪怕只是重名，也必须把这个人查个水落石出。那个凯恩盯着埃斯特，心里直犯嘀咕，现在线索还不够，绝不能轻举妄动。他决定先把这个秘密烂在肚子里。就在这时，大厅里的音乐突然变了，这分明是开场舞的信号。底下的宾客们一下子兴奋起来，大家都伸长了脖子往场子里瞧。要知道今天可是双胞胎兄弟的生日宴，按规矩开场舞本该是两位少爷的独角戏，可谁能想到丹尼斯和裘德根本没按套路出牌，他们俩齐刷刷走向埃斯特，大方的伸出了手，温柔的邀请他一起步入舞池。这一下全场直接看傻了，三个人一起跳开场舞，这在社交界简直闻所未闻。台下的人都在赞叹好可爱，可埃斯特心里却直打鼓，生怕自己一不小心再中要场合出洋相。看出了妹妹的紧张，丹尼斯温柔地安慰她，听说你为了今天连鞋底都练破了，放心吧，你绝对没问题。接着丹尼斯话锋一转，要说该担心的其实是旁边这位裘德，可是好久没跳过舞了。一听这话，裘德顿时急了，当场红着脸反驳起来。说来也奇怪，明明在进场之前埃斯特还紧张的不行，周围的议论声和音乐都让他感到害怕，可现在感受着左右两边紧紧握着他的手，还有那沉稳引导着他的步伐，他心里那点不安竟然一下子全散了。有哥哥们在身边，他终于能彻底放松下来。作为两位主角的舞伴，埃斯特在心里暗暗下定决心，今天一定要做到完美无瑕。随着音乐起伏节奏展开，三人的舞步配合的天衣无缝，每一个旋转都恰到好处。台下的贵族们全都看呆了，这种三人共同领舞的方式，大家此前简直闻所未闻，不仅新鲜奇特，更是优雅到了极点。眼前这惊艳的场面，就像一幅名画在眼前活了过来。最后一拍舞步完美落地，这场惊艳全场的开场舞终于顺利收官。全场唰的一下响起了热烈至极的掌声。随着音乐节奏一变，其他宾客纷纷携手跳进舞池。完成领舞使命的三人也顺势优雅退到了台后。刚脱离众人关注的视线，埃斯特就小声问两位哥哥，自己刚才没有出错吧？两位哥哥一听顿感欣慰，连声夸赞他表现得无可挑剔，比平时练习时跳的还要出色。丹尼斯打趣着说道，看来埃斯特天生就是大明星，裘德真该好好跟妹妹学学。这话一出，几个人顿时笑成了一团。在大厅的另一头，德温正远远凝视着孩子们，管家在一旁轻声劝道，看小姐如今适应得这么好，您总算能把心放回肚子里了。听到全场宾客对女儿赞不绝口，德温心里别提有多么骄傲，可转念一想又有些无奈，全场宾客都夸了个遍，偏偏自己这个当父亲的还没顾得上好好看上一眼。管家笑着打趣，谁让您刚才被热情的宾客围得死死的，想走都走不开呢。正说着，迎面就撞上了几位熟识的贵妇，德温这才收起心思，微笑着上前应酬起来。贵妇们拉着德温一顿猛夸，说裘德在学院剑术拿了第一，连丹尼斯的论文都得到了大臣们的高度评价。听到孩子们这么争气，德温表面上端得十分高冷，心里其实早就乐开了花。但这还不是最惊艳的，宾客们对埃斯特的画展赞不绝口，甚至有人想把他的作品直接引入帝都顶尖的画廊展出。好不容易寒暄完送走宾客，管家微笑着凑上前汇报，埃斯特还特意留了一手，专门准备了一幅画，正等着亲自展示给父亲和哥哥们呢。原来除了展出来的那些画，他还偷偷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，就挂在展厅最亮的地方。虽然手法还稍显稚嫩，但这是他亲手画出来的真心，就盼着父亲能够喜欢。德温二话不说，直接朝展厅走去。可当他停下脚步，抬头看向墙上画作的那一刻，整个人唰的一下愣在原地。画卷里没有外人的客套，只有他们一家四口紧紧靠在一起，每一个笑容都暖到了心里。直到这一刻，德温才彻底明白女儿给他的这份惊喜到底有多重。德温看着眼前的画，喃喃自语道，这就是他送的礼物。管家在一旁轻声询问，能听听您对这幅画的看法吗？德温微微点了点头。管家看着画感叹，连这幅画的名字都是小姐送给您和少爷们的礼物。当时他一笔一画画下这些，心里装着的全是对大家的爱。画框下方的名牌上写着家人2个字，看着这2个字，德温心里别提有多么温暖。这就是女儿最真实的真心。没错，他们本来就是一家人。德温立刻吩咐管家把孩子们都叫过来，大家一起看才算数。管家笑着确认，埃斯特小姐也一起叫来吗？德温语气格外温柔，那当然，快去吧。这一刻他只想和全家人一道好好守着这份宝贝。好不容易从热热闹闹的人堆里溜出来，埃斯特这才松了一口气。以前在神殿可从没应付过这么多贵族，今天大家不仅是来给哥哥们过生日，更是被埃斯特的话给彻底征服，围着他夸个没完，实在太消耗精力了。他只想赶紧找个安静的地方歇一会儿，可还没走几步，身后突然传来了一声呼唤，直接喊出了他的名字。埃斯特疑惑地转过身，本以为又是哪位缠人的宾客，可当他看清对方的样子时，直接愣在了原地。面前这个少年清了清嗓子，开口就把埃斯特夸了个遍，说他舞跳得好，连裙子也美得不行。埃斯特客客气气道谢，心里却冒出巨大的问号，搜遍脑海记忆，硬是想不起这人是谁。对方还在兴奋地聊着画展，埃斯特实在忍不住小声打断，那个请问我们认识吗？这句话一出，对方当场就急了，指着自己大声报出名字，是我呀，塞巴斯蒂安。埃斯特彻底惊呆了，眼前这个少年和记忆里
完全对不上号啊。塞巴斯蒂安这才不好意思坦白，听说埃斯特喜欢常锻炼的人，自己这段时间可是拼了命在健身。埃斯特心里直犯嘀咕，自己什么时候说过这种话？不过看对方这架势，他还是决定给足面子。塞巴斯蒂安赶忙趁热打铁，鼓起勇气发出了邀请，说自己辛苦练了这么久，就为了今晚能共舞一曲。可埃斯特今天实在太累了，只能委婉的拒绝。这一下直接把塞巴斯蒂安给整沮丧了，虽然遗憾，但也只能识趣的退一步，约定下次有机会再跳。看着对方垂头丧气离开的背影，埃斯特总算是把人给哄走了。周围重新安静了下来，他独自站在长廊边，终于能好好喘口气。晚风吹过露台，空气格外清新凉爽，刚才的热闹彻底散去，整个人都轻松了不少。埃斯特突然想起诺亚之前提过的那个请求，那天诺亚带着几分认真，问他能不能把社交界的第一支舞留给自己。埃斯特当时一头雾水，这和跟哥哥们跳舞有什么区别？况且诺亚又不去舞会，两个人哪有机会跳呢？听到他这机灵的问句，诺亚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眼神也跟着温柔了下来。他是真的特别想和埃斯特跳上一曲，谁能想到从天而降出现在露台上的竟然是诺亚。埃斯特彻底看傻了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诺亚笑着问，是不是吓到你了？埃斯特满脸疑惑，这可是高墙深院的侯爵府，他到底是怎么溜进来的？诺亚卖了个关子，直说这是个秘密，接着语气温柔的反问，难道见到我你不高兴吗？这话一出，埃斯特反倒有些不好意思了，连说话都带上了结巴，说自己当然高兴，只是没想到他真会来。诺亚轻笑了一声，直接向他伸出了手，要不要跟我一起出去走走？埃斯特看着眼前的这只手，这大半夜的，难道现在就要跟他偷溜出去？埃斯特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把手放进了诺亚的手心里。还没等他回过神，诺亚就像变魔术一样，捧出了一大束鲜花递到他面前。看着这突如其来的惊喜，埃斯特心里别提多高兴了。两人携手走在月光下，诺亚看着他脖子上的项链，装模作样的夸了起来，还打趣说肯定是因为送礼的人眼光太好，项链才这么衬他。埃斯特直接白了他一眼，这钻石可是咱们当初一起开采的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被当场揭穿，诺亚倒也不尴尬，可他接下来的那句话却让埃斯特彻底不淡定了。诺亚轻描淡写的说，其实原本是想把它做成戒指送给你的。戒指？埃斯特吓得说话都结巴了。看着他这反应，诺亚笑着留下一句话，下次他一定会亲手把戒指送给他，到时候可不许拒绝。分明离舞厅没多远，可一走到这月光下的花园，就像直接闯进了另一个世界。喧嚣的人群声听不见了，连悠扬的舞曲也彻底淡了下去。就这么和诺亚并肩走着，整个人一下子轻松了不少。可不知怎么的，心里却跟着泛起一阵阵涟漪。就在这时，诺亚突然停下脚步，喊住了他。诺亚笑着问，之前说的那支舞，要不咱们就在这儿跳吧？埃斯特整个人都懵了，脑子里瞬间只剩下满满的问号。舞厅里依旧热闹非凡，裘德刚礼貌结束一曲，心里正盘算着下一步，想赶紧找到埃斯特跳下一曲。可他环顾四周，整整一圈，妹妹根本不在德文那边。丹尼斯此刻被名媛们死死围住，指望他帮忙寻找，完全没戏。裘德只能一边礼貌应酬，一边在舞厅角落四处搜寻。妹妹人影没抓着，反倒撞见个大大的意外，墙角居然缩着一个高大身影，仔细一看，竟然是塞巴斯蒂安。堂堂大男人正缩在角落偷偷抹眼泪，裘德直接给整不会了，这又不是塞巴斯蒂安家办的宴会，好端端一个人怎么跑这儿躲着受委屈了？裘德刚打算开口询问，对方倒先恶人先告状，一口咬定全都是裘德的错。裘德被说的一头雾水，完全不知道自己招谁惹谁了。塞巴斯蒂安越说越觉得委屈，当年要不是裘德瞎传话说埃斯特喜欢爱运动的男生，他也不至于拼命跑去疯狂健身。裘德一听这话，当场炸毛，这小子居然还没断了对妹妹的念头。可塞巴斯蒂安只是抹泪摇头，直言现在一切都太晚了。裘德还没搞懂怎么回事，对方紧接着甩出一句重磅炸弹，埃斯特好像早就有了心上人。这句话一出，裘德彻底愣在原地，妹妹什么时候有了心仪对象，自己怎么连一点风声都没听到过？塞巴斯蒂安还在小声咕囔，虽然今晚舞肯定是跳不成了，但顺着刚才埃斯特走过去的方向，说不定还能找他聊上两句。这一看还真的大吃一惊，露台边上正站着一个意想不到的身影。塞巴斯蒂安边擦眼泪边回忆，刚才本想冲上去叫住埃斯特，结果远远就看见他正和诺亚紧紧拥在一起。他看向诺亚的眼神跟看其他人是完全不一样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那是动了真情。听到这番话，裘德心里直犯嘀咕，妹妹要是真有了心上人，绝不可能一点动静都不透露，看来等会儿必须亲自找他问个明白。回头一看，塞巴斯蒂安还在地上撒泼，裘德实在看不下去，赶忙连声催促他赶紧起来。可塞巴斯蒂安彻底决定摆烂，大喊反正都被拒绝了，今晚非要在宴会上大吃特吃。说罢谁也拽不住，撒腿就往食物区疯狂奔去，只留下裘德站在原地满脸无奈。还没等埃斯特反应过来，诺亚已经顺势牵起他的手迈开5步，谁知才刚走2步，埃斯特就结结实实一脚踩在诺亚脚上。埃斯特慌忙开口道歉，诺亚倒是一脸大度，只说自己一点感觉都没有。可他紧接着又坏笑着补了一句，再这么踩下去，自己这只脚怕是要当场废掉。埃斯特一下子急了，刚想反驳，一抬头看到诺亚眼里闪过狡黠，这才反应过来自己又被这小子套路了。
埃斯特气得当场就想停下，自己好心陪他共舞，这人不仅不上心，还一个劲拿自己寻开心。这下换成诺亚，彻底慌了神，连忙连声道歉，求他千万别停。诺亚压低声音，温柔哄着，直说他刚才焦急的小模样简直太可爱。埃斯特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只能轻叹一口气，由着他继续带动舞步。隔壁舞厅里灯火辉煌，吵闹非凡，而在这片无人打扰的花园深处，只有微风与虫鸣作伴。明明之前还说绝对不会来舞会，此刻却奇迹般出现在眼前，能在这片月光下与诺亚共舞，一切美好的就像是一场美梦，伴着习习微风与悠扬舞曲。埃斯特心中突然冒出一个疑问：诺亚究竟有着怎样的神秘身份？之前他还暗自猜测过，这小子会不会是哪家贵族的私生子？可就眼下的情况来看，真相显然远没有那么简单。埃斯特轻声唤了一声他的名字，随后说出藏在心底的感激：谢谢你今晚能赶过来。今天早晨收到那条项链时，他还以为诺亚今晚绝对无法缺席，毕竟他平时总得隐瞒真正身份，自己完全能够体谅他的难处。可正因如此，当他真的活生生站在面前，内心除了万分惊喜，更有说不出的甜蜜在蔓延。凝视着眼前的诺亚，埃斯特终于鼓起全部勇气，问出了隐藏最深的那个疑问：你到底是谁？那些你尚未揭开的秘密，可以听你亲口告诉我吗？面对眼前这双无比真诚的眼神，诺亚根本无法拒绝，只能任凭他在等待着回答。诺亚轻叹一声，坦言今晚本就是来向他交代一切，只是没料到埃斯特会抢先发问。看着近在咫尺的埃斯特，诺亚压低了嗓音，直言之前之所以一直犹豫不决，是害怕真相会彻底改变两人关系，甚至会将他从身边狠狠推开。埃斯特一时间没听明白，自己怎么可能会疏远他？可就在这一瞬间，脑海深处关于帝国诅咒的神秘传闻猛然间涌上心头。既然话已经说到这个份上，诺亚正色向他行了一个标准皇室礼，终于说出了隐藏许久的真实身份，他是奥斯汀帝国的七皇子诺亚范奥斯汀。听到那个响亮的名字，埃斯特整个人彻底愣在原地。早前他就听过传闻，七皇子身负可怕的神之诅咒，当时他虽然有所怀疑，却根本不敢往眼前这人身上想。谁能想到传说中那位神秘的皇子，竟然真的就是眼前的少年？看着发呆的埃斯特，诺亚连忙轻声开口解释，他并非故意隐瞒真相，只因外界谣言实在太多，他害怕真相一旦揭开，两人好不容易建立的信任就会彻底走向破裂。诺亚的语气充满小心翼翼，不断询问他是否生气，还是对自己产生了抗拒。埃斯特连忙摇头解释，自己只是太震惊，没反应过来，知道了诺亚的真实身份，反而让有些事彻底迎刃而解。身为身负诅咒的七皇子，在这个崇尚神权的帝国里，他的存在注定是皇室与神殿最大的麻烦。直到这一刻，埃斯特才真正听懂了两人第一次见面时诺亚说出的那番心酸话语。从小被囚禁在阴暗角落，没有朋友，也不能见任何人，仅仅因为他是皇子，再大的孤独也只能默默咽下。谁能想到在遇到自己之前，这个少年竟独自一人在黑暗里煎熬了那么多年。埃斯特轻声安慰对方，自己真的没有一丝生气，只是消息过于突然，一时半会儿没缓过神。诺亚有些不敢置信的确认。埃斯特笑着对他点点头，其实在他内心深处，自己身上也藏着无法言说的秘密。既然大家都有顾虑，他又怎会出言怪罪？此刻他完全想通了，难怪诺亚以前总是小心翼翼，换做任何人在那个位置都无法轻易向他人坦诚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少年，认真的告诉他，两人的关系绝不会有任何改变，无论他是何身份，他们永远都是最好的朋友。听完这番话，诺亚心中的大石终于落地，可听到朋友这两个字，眼神中还是闪过一丝无奈。还没等气氛缓和下来，诺亚却突然抛出一个坏消息，他说以后恐怕无法像现在这样频繁跑过来与他见面了。埃斯特心里猛地一紧，连忙追问其中缘由。诺亚坦然相告，多亏了埃斯特的全力相救，他体内的诅咒才被彻底压制。既然身体已经好转，他就不能继续躲在阴影里，是时候离开这里，去承担属于自己的责任了。埃斯特顺着他的话猜测，难道是要回到那座冰冷的皇宫？诺亚微微摇了摇头，虽然并非立刻回宫，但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完成。说到这里，诺亚突然停下脚步，凝视着埃斯特，轻声发问：埃斯特，你还记得我们当初的约定吗？埃斯特这才恍然大悟，当初在木屋时，诺亚就曾承诺，以后轮到他来伸出援手。诺亚坦白承认，虽然自己现在的力量还远远不够，但多亏埃斯特保住了他的性命，他才能一天天变得强大。随后，诺亚郑重许下誓言，别忘了无论何时何地，你都有我在背后守护。这番话彻底击中了埃斯特的心扉。可还没等两人继续叙旧，远处舞会的喧嚣打断了安静。好不容易甩掉缠人的贵族名媛，丹尼斯溜到阳台准备喘口气，结果一抬头，正好看见站在不远处的妹妹。丹尼斯有些纳闷，埃斯特怎么一个人跑到这里发呆？丹尼斯朝他大声招呼，夜风这么凉，跑出来吹什么风？赶紧跟我回屋去。看到走过来的是哥哥，埃斯特这才猛然回过神来。丹尼斯打量着他，怪不得满场找不到人，到底在这儿站了多久？埃斯特含糊其辞地应付，说自己也才刚出来一会儿。可丹尼斯哪有那么好骗，直勾勾盯着他的脸看了半天，突然开口质问：你的脸怎么红成这样？这下可把埃斯特问的手足无措，手忙脚乱的寻找借口，硬说是身上突然觉得闷热。丹尼斯听得一脸莫名其妙，这寒冬腊月的哪里来的热气？埃斯特根本不敢继续多说，拽着丹尼斯就往宴会厅里
走，强行把这个话题搪塞过去。看着热闹非凡的舞厅，埃斯特心里百感交集。这场如梦似幻的盛宴终于迎来了尾声。今夜不仅有亲人的陪伴，更在月光下听到了诺亚最真挚的心声。这梦幻般的一天，注定会让他铭记一生。回到房间，踩了一整晚高跟鞋的双脚酸痛难忍，女仆赶忙端来热汤水，替埃斯特舒缓疲惫。今晚过得开心吗？女仆一边忙活一边笑着打听。埃斯特嘴角抑制不住地上扬，直言自己开心极了。刚开始面对那么多人，心里确实忐忑不安。好在父亲和哥哥们始终守在身边，这才让他彻底放下心来。而且晚宴的美食极其可口，舞蹈也跳得十分过瘾。等躺回床上，埃斯特小声试探着问了一句：“你觉得我今晚闪亮吗？”女仆回答得极其坚定：“那当然了，您今晚绝对是全场最耀眼的明星。”可听完这话，埃斯特心里却泛起了一丝不安，自己真的配拥有这份幸福吗？今晚的美好简直不切实际，甚至让他隐隐感到害怕。万一这份快乐维持不了多久，该怎么办？女仆紧紧握住他的手，连忙出声安慰：“公爵大人和少爷们，还有我们所有人都会永远守护在您的身边。”女仆叮嘱他今晚好好休息。埃斯特乖巧地点头答应，还不忘贴心的补充一句：“以后可别再睡地毯上了，上床舒舒服服的睡。”女仆笑着答应下来，替他熄灭了房间的灯火，道了一声晚安。多罗西退下之后，房间里彻底归于宁静。可埃斯特躺在床上却翻来覆去难以入眠，他心里始终牵挂着，不知诺亚是否已经安全回到家中。回想着今天发生的一切，美好的就像做了一场梦。与此同时，城外的密林夜色里，诺亚静静立在远处，遥望着那扇泛着微光的窗户，直到手下低声催促，提醒他是时候动身启程了，他才缓缓收回目光。诺亚低声应了一句：“这就来。”既然埃斯特都在拼尽全力，自己又怎能继续停留在原地？晚安，埃斯特。用不了多久，我们一定会再次相见。神殿档案室里，拉维恩翻遍了所有记录，硬是查不出大公领养孩子的底细。按神殿规矩，凡是拥有神力的孩子，都必须由中央神殿统一监管。神殿怎么可能轻易放人？就在他百思不得其解时，突然想起多年前的旧事，当年大公亲自上门带走的那个平民女孩，难道就是现在的戴娜？拉维恩越想越觉得蹊跷，当年那个叫戴娜的女孩，神力极其微弱，凭什么能被送进大公府？更离奇的是，父亲突然下令让他暗中寻找叫埃斯特的女孩。自从预言降临，神殿一直在搜寻灰褐色头发的候选人，可找遍各地，连个粉色眼睛的影子都没见到。如果戴娜身上真的带有圣女印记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可拉维恩转念一想，又觉得这绝不可能。当年那个贱民只有挨打的份，圣女的尊荣怎么可能降临在他头上？正当他强行压下心中不安时，敲门声突然响起，贝雷多推门而入。拉维恩赶忙收起慌乱，打听起对方突然造访的真正意图。贝雷多开门见山带来一个惊人的消息，那位很久没有动静的圣女，最近竟然频繁苏醒，身体状况大幅好转。拉维恩心里极度不耐烦，光是平日修行就让他焦头烂额，现在居然还要去干端茶送药的杂活。抱怨归抱怨，他也只能硬着头皮走向后殿，从修女手里接过了刚熬好的药壶，轻轻扣响了那扇沉重的房门。推开房门的一瞬间，拉维恩整个人冻在原地。眼前的塞斯皮亚气色红润，根本不像久病之人。拉维恩心里瞬间掀起滔天大浪，难道手下人私下下的毒剂量根本不够？但他立刻强装镇定，堆起热络的笑容迎上前去，极尽奉承之能事。拉维恩顺势劝说对方按时服药，可话还没说完就被当场冷冷打断。塞斯皮亚态度坚决，直接命令他把药拿走。拉维恩心虚的想要硬撑，对方却突然直呼他的名字，沉声质问他自己究竟有什么非喝这壶药不可的理由。无形的威压铺天盖地而来，拉维恩吓得冷汗直流，只能低头赔罪狼狈退下。然而塞斯皮亚心中雪亮，即便现在停药，这具被剧毒侵蚀的身躯也撑不了多久。可他绝不会让神殿那群恶棍轻易得到梦寐以求的东西。面对急于求成的拉维恩，塞斯皮亚反倒极其耐心地给出许诺，声称下一任圣女的位置必定属于他，甚至微笑着祝愿他与神殿命运绑定。在这看似温柔的鼓励背后，隐藏着最深沉的复仇。他要亲眼看着拉维恩陪着这早已腐朽透顶的神殿，一步步坠入无底深渊。画面一转，埃斯特正准备推门出发，心里还小声打着嘀咕：难道自己今天来得太早了？走到长廊拐角处，他却猛地停下了脚步。墙上挂着的精美画作，正是他曾经亲手送给家人的合照。当初为了给哥哥们准备生日惊喜，他费尽心思才画好全家福。本以为大家不会太在乎，没想到会被如此郑重地挂在最显眼处。看着这份被珍惜的心意，埃斯特心里泛起阵阵暖意，甚至还有些不好意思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熟悉的声音，维克托早已在此等候多时，笑着问他是否准备妥当。只见维克托一身盛装，威风凛凛，埃斯特忍不住连声夸赞。维克托笑着打趣回应：今天这种大场合必须足够隆重。随后提醒他大公已在门外等待。埃斯特不敢有丝毫耽搁，一路小跑赶往府邸大门。远远就看见德温静立在马车旁，他赶忙跑上前低头致歉，生怕让父亲久等。德温语气温和坚毅，直言自己也才刚到不久，随即招呼他上车准备出发。坐进奢华马车那一刻，埃斯特内心充满期待，毕竟这一次他们要前往的正是至高无上的王宫，领地与皇城距离极为遥远，途经漫长森林与狂暴河流，马车颠簸一整天才能抵达。曾经求而不得的王宫之行，如今终于正式拉开序幕。
说起这次难得的进宫机会，全凭1周前的那场家庭晚餐。当时德温神色严肃地提及，皇帝陛下专门下达密令，要求见埃斯特一面。突如其来的消息让埃斯特暗自吃惊，这种顶级大场面，自己跟着前去总觉得不太合适。好在哥哥们纷纷出言打气，裘德摆手笑着安慰，王公又不是龙潭虎穴，就当去打个招呼而已。丹尼斯也贴心地递上甜点，轻声附和给妹妹撑腰。看着手里的甜食，埃斯特心中暗自盘算，要是前往王宫，岂不是有机会见到诺亚？一想到那个熟悉的身影，他瞬间打消所有顾虑，爽快的一口答应下来。德温当场定下出发时间，唯独留下裘德在旁边叹气。若非碰上学院实习忙不开，他恨不得直接跟着护送一趟。临行之际，哥哥们依然斗嘴不断。丹尼斯嘴上说着王宫早已去腻了，暗中却贴心祝愿他一路顺风。带着全家人的期待，马车终于驶向遥远的皇城，沿途风景美如画卷，可注视着窗外充沛清澈的河水，埃斯特心中却泛起重重疑惑。首都到处是一派繁华景象，可偏远领地却早已被严重旱灾折磨得哀鸿遍野。明明同在一方土地之下，差距为何如此悬殊？他忍不住向对面的德温发问：难道这场天灾近一点没波及到首都吗？德温神色平静地回答：首都坐拥神力与皇室庇佑，收成虽受轻微波及，但相比受灾领地，这里确实堪称绝对安全。德温接着低声解释，奥斯汀家族早就沿河修建好宏伟水坝，提前储蓄了海量水源，这才成功把旱灾损失降到最低，强行保住了首都的昌盛繁华。听完真相，埃斯特心中的迷茫愈发浓烈。既然皇室与父亲早知旱情危急，为何迟迟未能出手支援边境百姓？这背后难道真的有神殿在暗中强行阻拦？可做是无数黎民受苦陷入绝境，神殿究竟能从中谋取什么好处？尚未等他理清其中暗流，德温轻声提醒：目的地到了。随着马车稳稳停下，窗外的宏伟景象轰然呈现，一座金碧辉煌的巨大王宫毫无保留地展现在眼前。曾经在神殿受训时，他只能远远遥望王宫花园，如今真正踏入这宏伟奢华的大厅，反倒让埃斯特心里暗自打鼓。德温敏锐察觉到他的局促不安，体贴地询问要不要先回马车休息。埃斯特连忙摇了摇头，正事还没办妥，绝不能临阵退缩。趁着离面见皇帝尚有一段时间，德温顺势安排他去东宫花园散心，承诺等会开完会再来接他。有精锐护卫随行相伴，埃斯特倒也落得轻松自在，仰望着眼前遮天蔽日的巨幕，暗自嘀咕：这是否是庞大神力在暗中滋养？就在他漫无目的四处溜达时，耳边突然传来一阵极为微弱的打呼声。埃斯特还以为是自己产生了错觉，这里可是戒备森严的皇室花园，怎么会有人大白天在此偷懒酣睡？还没等他彻底想通，道路拐角处缓缓走出一道高挑身影，来人满脸倦意的低声抱怨：难得找到如此清静的地方补觉，结果硬生生被脚步声打扰了清梦。可当埃斯特彻底看清那人的面容，整个人瞬间震惊的愣在原地。本来以为在花园撞见了诺亚，可等对方走近才看清，这人的身材和气场完全不同，根本就不是同一个人。男人懒洋洋的打了个哈欠，当场盘问起他的身份。幸好旁边的侍卫维克托及时提醒，眼前这位正是帝国的第3王子达蒙。这下着实让人捏了一把汗。埃斯特不敢怠慢，连忙恭敬的行礼道歉，报上了自己的名字。可谁能想到，一听到特尔西亚这个姓氏，达蒙话里全是轻蔑，直接当面戳破他被收养的身份，甚至还旁若无人的打听大公的行踪，这态度简直是一点面子都不给留。埃斯特老实回答，父亲正在参加国事会议，自己不过是在附近散散步。达蒙看似随手一应，行为却极其无礼，径直走到他跟前，当面嘲讽他看起来毫无特别之处，凭什么能被大公收养？旁边的维克托见状，赶忙上前想要阻拦，却被达蒙随手推开。他不仅没有收敛，反而饶有兴致的追问，到底是用什么手段混进门的？面对3王子的咄咄逼人，埃斯特没有丝毫退缩，反而冷静的反问：殿下，这个问题我必须回答吗？面对王子的质问，埃斯特不仅没有慌乱，反而语气平静的回应：这并不是拒绝，只是他自己确实不知情。要是殿下真的好奇，大可以亲自去问大公，等自己以后弄明白了，也定会如实告知。这番回答滴水不漏，连旁边的侍卫维克托都大吃一惊，完全没想到这女孩能如此冷静。达蒙听完不怒反笑，直言就喜欢这种性格，随口打发他离开。埃斯特礼貌的道别，没敢多停留半刻，跟着维克托转身就走。然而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达蒙默念着埃斯特的名字，事情恐怕还没那么简单。摆脱了3王子的纠缠，维克托赶忙上前询问，生怕刚才的场面吓到了埃斯特。埃斯特笑着回应，直言自己并无大碍。可维克托心里依然不是滋味，3王子那些伤人的话他全看在眼里，明明自己就守在身边，却碍于身份无法挺身而出。察觉到侍卫的自责，埃斯特主动换了话题，好奇地打听起来，难道他就没想过去争取更显赫的皇家骑士吗？维克托温声回应，虽然皇家骑士固然风光，可自己对现状早已心满意足，毕竟能守护大公唯一的掌上明珠，这本身就是莫大的荣耀，无论如何他都会全力以赴守护到底。听完维克托这番话，埃斯特忍不住打趣，难怪大家伙都这么喜欢他。维克托被说得摸不着头脑，埃斯特赶忙打哈哈，把话题给搪塞了过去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了德温的声音，见父亲终于忙完，埃斯特连忙跑上前去。德温有些抱歉，本以为会议很快就能结束，没想到生生被耽搁了这么久。
埃斯特倒是不怎么在意，直言有护卫陪着，在花园逛得挺开心。趁着这会儿功夫，埃斯特顺口打听起接下来的行程。德温坦言，眼下只剩下面见陛下这一件事。可说到这儿，德温的语气却突然一沉，陛下这次居然提出要在私人会客室单独见他。一听要在私密地方见皇帝，埃斯特心里免不了有些犯怵。德温见状，连忙安抚。自从上次宴会之后，外界传闻一直不断，陛下大概也是为了保护他，不想招来太多的关注。听完父亲的解释，埃斯特这才稍微放下了心。即使父亲就在身旁，埃斯特心里依然七上八下。毕竟这位当今皇帝绝非善类，多年来顶着神殿的压迫，硬生生把皇权稳稳抓在手里。当初在课堂上听说他的功绩，只觉得这是个传奇人物，可真到了要面对面的时候，心里哪能不发慌？何况刚才还刚跟三王子打过交道。德温轻声提醒了一句，埃斯特赶忙收回思绪，跟紧父亲。随着门口侍卫的一声高喊，会客室大门被徐徐推开，屋里的皇帝随口吩咐让他们进来。德温带着埃斯特迈步入门，恭敬的俯身行礼，正是把小女儿介绍给眼前的至尊。谁能想到，眼前的皇帝不仅没有半点架子，反倒热情的让人招架不住。一看见埃斯特，皇帝就兴冲冲的打起招呼，直言自己早就迫不及待想见他，好奇到底是哪个小姑娘能把大公的心给俘获了。还没等两人反应过来，皇帝已经忙不迭地招呼他们入座，甚至提前备好了各种茶水点心，说是专门从首都名店买来的。看着眼前热情过头的皇帝，父女俩当场愣在原地。埃斯特心里直犯嘀咕，眼前这个自来熟的男人，居然就是传闻中那位铁血皇帝。这就是神圣奥斯汀帝国，在女神的庇护下，这里成了整片大陆上最繁荣的地方。但繁华的背后，却是一部写满鲜血的战争史。那些没得到神明眷顾的国家，为了抢夺这份恩赐，和帝国展开了长达数百年的厮杀。直到现任皇帝朱利叶斯登基，这场漫长的流血冲突才终于被彻底终结。皇帝不仅在内政上手段强硬，更在北方战场上取得了一场决定性的胜利。而亲手拿下这场胜利的，正是那位被称为怪物的德温大公。在历史课本上，这位皇帝可是个铁血手腕的传奇人物。在他的统治下，皇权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巅峰。可谁能想到，百闻不如一见，眼前的画风怎么完全不对劲？皇帝一边热情地递上精致点心，一边滔滔不绝地推荐，这可是首都最难买到的限定蛋糕，要不是他拦着，这店早就开满大街了。看着眼前这位毫无架子的95之尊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有些发懵，这跟传闻中的铁血帝王差的也太远了吧。皇帝看着埃斯特，眼里全是喜爱，直言要是早知道这孩子这么招人疼，早就该接进宫里来见见了。接着皇帝又兴致勃勃地提起，听说他在艺术上极有天赋，甚至还提到了瓦克家族的次子。皇帝一开口就停不下来，把德温平时怎么疼女儿的事全给抖了出来。德温听得直皱眉头，连忙出声打断：“陛下，您当着孩子的面说这些合适吗？”皇帝却根本不在乎，哈哈大笑着把话题转到埃斯特身上，问他第一次来皇宫感觉怎么样。埃斯特有些受宠若惊，老老实实的回答：“这里非常漂亮，尤其是花园，自己特别喜欢。”听到这个回答，皇帝笑得更开心了，甚至意味深长地说了句：“希望他以后能一直喜欢这里。”这话一出，气氛一下子就变了。埃斯特还没反应过来，德温的脸色已经沉了下去。德温直接出言提醒：“陛下，这孩子现在还太小了，况且皇子不是已经有未婚妻了吗？”听到婚约2个字，埃斯特整个人都傻了，这怎么好端端的突然扯到终身大事上去了？皇帝却不以为意，直言之前的婚约早就取消了，以前是看德温没有女儿，现在既然有了，那联姻的事自然可以提上日程。看着2个大人你来我往，这到底是在说什么啊？怎么自己莫名其妙就要被安排订婚了？就在这时，皇帝笑着抛出了底牌。大家都知道三王子达蒙，但他其实还有一个小儿子，也就是年纪相仿的第7王子。第7皇子难道说的是诺亚？这下埃斯特彻底乱了阵脚。德温在一旁也看清了局势，本以为皇帝只是好奇，没想到竟然动了联姻的心思。他不动声色地护住女儿，这门亲事他绝不同意。眼看女儿被吓到，德温直接冷脸表态：“陛下，这孩子还太小了，要是您再逼他，臣只能带他先行告退了。”皇帝一看大公真动了气，哈哈一笑，主动退了一步：“行了，行了，朕不逗你们了。”不过皇帝可没打算彻底放弃，他直言对埃斯特非常好奇，希望以后能经常见面。埃斯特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下来。为了缓和气氛，皇帝主动聊起了花园的话题。一听说埃斯特去了东宫的花园，皇帝笑着透露，那地方可是皇后亲自打理的。皇帝主动提议让埃斯特去中央花园逛逛，说那里的玫瑰开得正漂亮。德温看了看女儿，倒也没反对。埃斯特有些心动，问现在能不能去。皇帝笑着答应，还顺口提了一句，这个时间蕾娜可能也在花园里。蕾娜这个名字让埃斯特有些疑惑，但他还是动身前往。刚走进中央花园，埃斯特就被眼前的景象震撼到了。满园的红玫瑰开得热烈，比他以前见过的任何花都要美，连自家府邸都没这规模。只可惜这里只有贵族能进，维克托只能在外面守着，没法一起欣赏。埃斯特一边逛一边琢磨着，回去是不是也得在自家花园多安排点玫瑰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动静，埃斯特下意识地回头，这一回头正好撞见一个气质高雅的女孩。难道这就是皇帝口中的蕾娜？对方一转头，果然气场不一般。蕾娜有些疑惑地盘问他的身份。埃斯特不敢怠慢，赶紧恭敬的行礼，自报家门，说是特尔西亚家的埃斯特，还特意解释自己是拿了皇帝的许可才进来的。
听到这个名字，蕾娜若有所思地念叨着，本以为接下来的对话会很顺利，可谁能想到这位公主殿下毫无征兆地直接委屈地哭了起来。这下埃斯特彻底抓狂了，自己明明什么都没做啊，怎么就把人给惹哭了？他只能在心里疯狂呼唤父亲来救场。说来也怪，远在会客室的德温好像还真感应到了女儿的呼唤。埃斯特顺手递给蕾娜一块手帕，劝她一定要勇敢坚强。蕾娜拿着突如其来的手帕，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。谁能想到刚才还委屈落泪的公主，转眼竟微笑着聊天。蕾娜坦言听闻过她的名声，特尔西亚大公的宝贝养女，如今可是社交界的大红人。埃斯特心里泛起嘀咕，生怕这位公主也如三王子那般难缠。可蕾娜却越看她越喜欢，直夸她比传闻中更加讨喜，还像长辈一样温声叮嘱。在这深宫高墙之中，眼泪可是最大的弱点，万万不能轻易示人。蕾娜有种感叹，在这深宫之内，不抱任何目的展现善意的人实在太少，被当面夸奖，埃斯特反倒有些不好意思。气氛缓和之后，蕾娜主动提议讲自己的故事，埃斯特自然点头答应。然而蕾娜一开口便直接问他此前是否见过七王子诺亚。埃斯特当场愣住，完全不知消息是如何泄露的。蕾娜笑着解释，自己毕竟是诺亚的亲姐姐，想要打听弟弟的近况并不难。他兜了这么大一个圈子，最想确认的只有一件事：诺亚在宫外是否提起过他这个姐姐。说到这里，蕾娜道出了隐秘的遗憾。自从诺亚身上出现诅咒，姐弟二人便被迫分离，再未能见上一面。当初刚被放逐到圣所时，诺亚还会定时寄信过来，可后来信件越来越少，到了去年寄信彻底中断，整整1年再无音讯。蕾娜满心自责的坦白，所有人都以为诅咒让诺亚陷入沉睡，可他最害怕的是弟弟早已怨恨家族。听到这番话，埃斯特暗暗心惊。蕾娜继续倾诉，当年诺亚因诅咒被无情流放，皇室为了避开神殿眼线，甚至不敢私下前去探望。他无比担心诺亚会觉得自己被整个家族抛弃了。看着难过自责的蕾娜，埃斯特不禁想起了那个诺亚，他赶忙开口安慰公主，其实完全不必如此挂怀。蕾娜一时没明白他的意思。埃斯特耐心地解释，自己此前有幸见过诺亚几面，能真切感受他有多想好好活下去。他心中毫无怨恨，更不会埋怨家人，所以千万不必过于伤感。他如今一切安好。听完这番真挚的话语，蕾娜彻底愣在了原地。蕾娜打趣笑道，看来埃斯特和诺亚的关系真的很要好。这句话让埃斯特心里一慌，生怕自己一时失言冒犯了皇室。可蕾娜非但没有生气，反而温柔地宽慰他。听完这番话，心里顿时踏实了许多。诺亚向来体贴懂事，绝不会埋怨任何人。见埃斯特如此挂念弟弟，蕾娜心中无比欣慰，庆幸诺亚能遇到这样真诚的朋友。随后蕾娜正式亮明身份，以帝国大公主的名义热情邀请埃斯特共进茶饮，希望能多听听关于弟弟的琐事。面对这份真挚的邀请，埃斯特微笑着答应下来。看着终于放下心结的公主，埃斯特在心中默默感叹，诺亚虽然今日与公主接触不多，但能清晰感到他对你无微不至的牵挂。不知不觉间，自己居然也开始有些想念他了。夜幕降临，偏远的别庄沉浸在宁静之中，窗前伫立的诺亚若有所思。这段日子，那些诡异的梦境竟彻底消失了。此前在梦里总能见到埃斯特，满心关切地询问他的身份。虽然无法再入梦有些可惜，但也意味着命运终于重回轨道。这一次他不再是那个只能躲在梦中让人担忧的弱小男孩，他要彻底蜕变成强者的姿态，去守护自己最想守护的人。就在此刻，本杰明推门而入，恭敬地递上最新情报。皇宫那边终于有秘密信件送达了，信中字里行间催促极紧，希望他能尽快重返皇宫。看来皇帝终于决定亲自召见他，此前交代的要员名册也已全部整理完毕。本杰明心中十分犯嘀咕，毕竟三王子达蒙如今正是储君的热门候选，若是得知七王子回宫，那一派势力绝不会善罢甘休。诺亚眼神无比坚毅，倘若害怕三王子的威胁，自己便绝不会选择回去。这样千载难逢的反击机会，他绝不会放手。如今的他早已不再是当年任人宰割的模样，为了守护在乎的人，他必须勇敢地占上风口浪尖。与此同时，皇宫内依旧风和日丽。埃斯特静静站在廊下，似乎也在思索着什么。还没等埃斯特理清思绪，眼前却陡然出现了异状，一直守护在身侧的宠物竟毫无征兆地绽放出璀璨光芒。埃斯特整个人彻底愣住，完全不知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宠物突然发生异变，埃斯特赶紧带着它跑到丹尼斯的书房求助。丹尼斯翻遍了所有的医书，根本查不到鳞片变晶体的记录，按常理找医生也派不上用场，毕竟小家伙除了是睡，没有任何生病的症状。一筹莫展之际，丹尼斯突然换了思路，他抽出一本神话古籍。既然医学无法解释这突如其来的异变，说不定藏着更深的神秘力量。丹尼斯仔细查阅古书，果然找到了关键线索。传说中的古老灵兽身上的鳞片就会像水晶般发光，这正与小家伙的症状完全吻合。埃斯特忍不住开始琢磨，难道是自己的神力无意间刺激到了他？丹尼斯顺着古籍继续阅读，真相终于揭晓。这种灵兽一旦完成蜕变，就会化作保护圣女的强大力量，既是抵御灾祸的坚固盾牌，也是斩断危险的利剑。听到这里，埃斯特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虽然无法100%断定，但至少能确定小家伙没生怪病。向丹尼斯道谢后，埃斯特带着小家伙回到房间，看着他安静沉睡的样子，接下来只需耐心守护，静静等待蜕变完成的那一天。
埃斯特突然想起塞斯皮亚的事，当初为神殿付出一切，最后却落得被利用完就丢的下场。眼看中央神殿最近毫无动静，他催动神力隔空窥探，水面立马显现出了远处的画面。重病卧床的塞斯皮亚今天居然醒了，而拉维恩一直守在旁边。可拉维恩手里拿的那瓶药却让人起了疑心，水镜里的塞斯皮亚居然察觉到了这股视线，他吃力地动了动嘴唇，居然是在回应说自己很好。话还没说完，神力连接就开始消退，水面渐渐归于平静。虽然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但塞斯皮亚现在的状态确实比之前在神殿时好了不少。神力彻底消散前，那声鼓励无比清晰，必须要变得更强，身边的人都会成为助力。这句话瞬间点醒了埃斯特，光有神力远远不够，他需要的是在帝国之中谁都无法忽视的绝对实力。眼下父亲给的钻石矿就是最好的切入点，绝不能让他只是一笔死财产。埃斯特心里非常清楚，拉维恩当年能风光无两，可不单单是因为什么天赋，真正支撑拉维恩走到今天的是他背后庞大的家族力量。如今虽然贵为大公养女，埃斯特心里却比谁都清楚，光靠家族的名声支撑远远不够，他必须建立属于自己的地位。看着桌上的矿产资料和那一盒钻石，他下定决心，绝不能白白浪费圣女争取来的时间。而到了深夜，神殿深处却暗流涌动，拉维恩一直在暗中调查埃斯特的底细，手下恭敬地汇报着最新进展。平民出身的古尔戴娜和如今大公府的埃斯特，从记录上看完全是两个人。拉维恩对此心存怀疑，追问事情是否查得足够清楚。手下连忙解释，虽然确定埃斯特是从神殿被收养的孤儿，但他平日里的言谈举止完全就是一个训练有素的贵族千金。本以为能抓住对方的软肋，结果线索却在这里断了，事情似乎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言谈举止加上受教育程度，埃斯特怎么看都不像个平民孤儿。社交界甚至传出另一种说法，大公当年只是把亲生女儿寄养在神殿，如今才接回府里。这么一想，确实比之前的猜测合理多了。毕竟中央神殿根本没有收养记录，一个毫无神力的见习生，在大公府顶多算个下人。拉维恩索性叫停了调查，让手下向父亲如实汇报。手下告退后，拉维恩终于松了一口气，只要不再把精力浪费在无谓的人身上，继续在神殿站稳脚跟，等老圣女一死，这圣女的宝座迟早是他的。可话虽这么说，在他心里真的就彻底放下疑虑了吗？夜幕降临，神殿那边暗流涌动，而帝国皇宫深处也迎来了不寻常的贵客。本杰明领着一位披着斗篷的青年，缓缓走进了恢宏的宫殿，随着重型宫门轰然开启，好久不见的父子俩终于再次正面碰撞。站在窗前的皇帝缓缓转过身，确认眼前的诺亚身体确实痊愈，语气里这才泛起一丝松动。面对父亲惯常的冷酷与威严，诺亚表现得极其礼貌且克制。本杰明在一旁低声提醒，别看陛下表面冷若冰霜，这段时间其实一直在默默牵挂着您。听闻此言，诺亚只是微微一笑，若是放在过去，他定会感到寒心与失望，觉得父亲冷酷无情，根本不在乎亲生骨肉。可经历了生死浩劫之后，他如今彻底明白，父亲的肩上究竟背负着怎样沉重的帝国责任。皇帝凝视着眼前的儿子，沉声开口说：“你真的变了。”诺亚淡然一笑，直言死里逃生一次，看世界的眼界自然大不相同。皇帝开门见山地质问：“听说你打算重新回宫？”诺亚没有半点犹豫，当场给出了极为肯定的答复。皇帝却直接泼了一盆冷水，光是病情痊愈可远远不够，如今朝堂局势早已翻天覆地，即便你是嫡出的正牌皇子，曾经证明过非凡的能力，但如今支持三皇子的各方势力，还有神殿那群老狐狸，绝不可能坐视你重掌大权。面对这重重杀机，皇帝冷声逼问：“哪怕前方是万丈深渊，你还要强行回来？”诺亚非但没有半步退缩，嘴角反而勾起自信的弧度。他反问本杰明：“难道没向您汇报？您还是喜欢听我亲口交代？”这一次他可绝非单枪匹马归来，而是在暗夜之中建立起了完全属于自己的铁血势力。他不仅要拉拢朝中的中立派系，巩固皇帝手中的旧部，更要把守伸向未被神殿染指的新兴贵族力量。皇帝听完微微点赞，承认这步棋走得确实精妙，但若拿捏不好分寸，极易将保守派逼上绝路。诺亚坦然表示早已做好万全准备，至于具体的杀招，他现在还要先卖个关子。紧接着，他以皇子的身份向皇帝提出了一个惊天要求，请求给自己3年期限，只要3年时间，他必定彻底证明自己的绝对实力。皇帝一眼看穿了他的野心，这是要让太子之位整整悬空3年。神殿与三皇子势力绝不可能善罢甘休。诺亚眼神无比坚毅，正因为阻力遮天蔽日，他才更需要父皇的全力支持。皇帝听完畅快大笑，直言：“你小子倒是真会说话，也不知道是遗传了谁的狡黠。”不过他最终还是点头松了口，就给你这3年时间，若超过了这个期限，我也很难再压住朝中万千势力的口舌。在这3年里面，把你隐藏的所有底牌全都给我亮出来。有了父皇的终极许诺，诺亚郑重地点头应承，这场惊天动地的3年之约算是正式达成。岁月在不知不觉中飞快流逝，那些令人不安的变数也渐渐沉淀为了历史回忆。这几年里，每个人都在各自的领地中默默积蓄着改写命运的力量，怀着不安与期盼，属于他们的时代转折点正随着即将来临的严冬一步步逼近眼前。时光荏苒，清晨的大公府内早已呈现出一派忙碌景致。女仆多罗西正一路小跑，
急着赶去伺候埃斯特洗漱。途中遇到同伴，才得知离家半年的丹尼斯今日回府，加上刚刚归来的少爷，整座府邸上下全都在连轴运转。今天也是埃斯特开启新课程的日子，同伴们还不忘让多罗西带去祝福。多罗西不敢有丝毫耽搁，快速赶到了卧室门前，轻轻敲响了房门。门内很快传来温柔的回应。埃斯特笑着打趣：“今天你可比平时晚了许久。”多罗西连忙赔礼道歉，解释自己天未亮就在手忙脚乱。然而当他推开房门的瞬间，看清眼前的情形，却彻底惊愣在了原地。多罗西忍不住脱口而出：“小姐，怎么感觉又长高了许多？”不知不觉间，15岁的埃斯特早已褪去青涩，蜕变成了亭亭玉立的绝色少女。听着多罗西每日重复的夸赞，埃斯特满心无奈，直言自己早就不是小孩子了。多罗西一边为他梳理秀发，一边提起下午的要事。离家半年的丹尼斯马上就要抵府，虽然平日里书信往来不断，但一想到即将重逢，内心难免十分激动。多罗西忍不住打趣道：“可别像先前见少爷时那样，因为变化太大，差点连自家哥哥都不敢相认。”埃斯特赶忙开口辩解：“当时只是太久没见，有些反应不及。”多罗西满脸欣慰，大家这次专门抽空赶回来，全都是为了给予他最好的陪伴。等这个冬天彻底过去，埃斯特来到大公府就刚好整整4年了。这话让埃斯特陷入了短暂的恍惚，原来不知不觉之中，自己在这个温馨的家里已经度过了这么漫长的时光。从最初战战兢兢地踏入府邸，到如今被所有人小心翼翼的爱护，过去受过的所有创伤，早就被这4年的温暖彻底抚平。多罗西笑着追问：“马上就能见到久违的至亲，心里现在感觉如何？”埃斯特绽露出格外灿烂的笑容，他是真的无比期待这次重逢。离家数月的德温终于赶回府邸，一落脚便急切询问几个孩子的情况。管家连忙汇报，裘德早已提前赶回，丹尼斯预计下午抵达。至于埃斯特，此刻正乖乖在书房苦读。得知孩子们都在，德温决定今晚举办一家人的团聚家宴。德温脸色沉重地提到，最近边境的黑污染愈演愈烈，甚至亲自去东方调查都未能查明真相。这种异样极有可能与帝国的疫情息息相关。正当二人边走边聊时，迎面走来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正是刚赶回府上的裘德。裘德一眼撞上了刚进门的老爹德温，几年不见，这小子不仅长高了不少，整个人也显得干练干脆。德温顺口打听起女儿埃斯特，打算直接顺路去书房探望，裘德却连忙出言劝阻，直言现在过去恐怕很不合适。倒不是出了什么变故，而是埃斯特最近实在太拼命了，只要一钻进书房，旁人根本插不上话。此刻书房内，15岁的埃斯特正盯着一堆方案发愁。此前靠着老爹给的钻石矿打造景区，赚到了丰厚的第一桶金，可如何将资金继续运转起来，让他大动脑筋。就在他苦思冥想之际，房门突然被推开，站在门外的居然是久未谋面的父亲德温。推门而入的正是刚赶回家的德温。埃斯特又惊又喜，没想到父亲会这么快来到面前。德温笑着拥抱了女儿，顺势打听起他正在筹划的商业项目。埃斯特兴致勃勃地汇报起来，正盘算着下一步的扩张规划。提到这个矿山旅游项目，德温心里其实早就清清楚楚，早在归途之中，手下就已经将详细成果专门汇报。埃斯特提出的方案不仅大获成功，甚至带飞了周边好几个村庄，还没到社交出道的年纪，就展现出如此惊人的商业头脑，连教师詹姆斯都赞不绝口，夸他不仅基础扎实，想法新颖，平时更格外踏实拼命。看到女儿成长得如此优秀，德温心里满是欣慰与自豪。德温看着眼前的埃斯特，心里别提有多骄傲，甚至忍不住暗自偷乐，觉得女儿如此优秀，全凭继承了自己的顶级基因。紧接着他顺口提醒，丹尼斯今天下午就能抵家，算起来一家人已经很久没有这么齐整。到了下午，久违的欢聚家宴正式拉开帷幕。离家求学多年的丹尼斯一落座便分享起在国外的奇闻见识，不仅眼界大开，还提议日后带全家一同外出度假。看着成熟稳重的丹尼斯，埃斯特心里满是敬佩。在过去的3年里，大家都在悄然蜕变，不仅丹尼斯在学业上大放异彩，裘德也同样不甘示弱。即将从学院毕业的他，已经被众人公认为最接近剑圣的天才。丹尼斯很早便被大臣赏识，经常代表国家出使各地，这份顶级的外交能力在同龄人里绝无仅有。加上裘德也频繁奔赴边境斩杀魔物，看着2位哥哥如此耀眼，埃斯特心里满是佩服。不过他自己同样没闲着，凭着父亲赠予的钻石矿，硬是将矿山打造成顶流景区，收益甚至远超采矿本身。聊着聊着，裘德突然转入正题，打听起东部边境的污染异状，餐桌上的气氛瞬间变得凝重起来。丹尼斯坦言，边境土地确实在持续恶化，消逝多年的魔物也在频繁冒头。德温也补充道，近期的旱灾恐怕也与此脱不了干系。听到这里，埃斯特暗自盘算，按帝国铁律，这种浩劫必须由圣女卿出面解决。可棘手的是，虽然自己早已觉醒圣女之力，但明面上的正牌圣女却是另有其人。看着边境传来的告急情报，埃斯特陷入了深深的沉思。自从3年前离开后，他就再也没能重返回去。但他心里无比清楚，那位真正的圣女
分明还活在人世，这就让人感到万分诡异。既然圣女安在神殿，为何会任由边境污染、肆虐崩溃？想到这里，埃斯特的目光落在了眼前的圣水上。距离上次施展能力已经过去了太久，只要圣女现在平安无事，借由圣水便能直接与对方建立感应。可就在圣女之力发动的瞬间，预想中的回应完全没有出现。这突如其来的异变，直接让他的脸色彻底大变。属于自己的圣女之力，为何会突然间彻底断绝了联系？无论尝试多少次联系，依然彻底中断。中央神殿安静的反常，圣女也已很久没有公开露面。本以为没有消息便是好消息，对方应当平平安安。可埃斯特心里却总是悬着一股不安。窗外大雨倾盆，神殿那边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深夜的房间里，埃斯特再次从噩梦中惊醒。这段时间，他反复梦见帝国覆灭的惨状，这绝不是什么好预兆。冥冥之中定有大事发生。他决定立刻再试一次，用圣水重新建立联系。万一真正的圣女早已收到神明的启示。突然间，埃斯特手背传来一阵剧痛，原本暗淡的纹路瞬间绽放出耀眼的金光，手背上的图案竟然直接显现为完整的圣女印记。可按照常理，只要圣女塞斯皮亚还活在世上，印记就绝不可能完全显现。难道那位圣女已经凶多吉少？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眼前原本清澈的圣水竟在瞬间化作惨淡的血红。这种异象从未发生过，帝国的神殿内部必然爆发了惊天巨变。神殿深处，其他人全被调去筹备最后的仪式。偌大的房间里，只剩下病床上的塞斯皮亚，他早已虚弱到了极点，全凭一抹执念死死支撑。拉维恩缓缓走到床前，眼神里毫无怜悯，他冷笑着嘲讽对方居然能熬到现在，给家族添了无数麻烦。即使陷入绝境，塞斯皮亚依旧守口如瓶，绝不透露下一任圣女的身份。但拉维恩早已不在乎，因为在他眼里，继承人的身份根本无法改变即将降临的结局。拉维恩神色阴沉的逼近，断言对方今天注定难逃一死，死硬抵抗不过是多受折磨。他心里比谁都清楚，神明选中的继承人根本不是自己，但有家族与神殿在背后撑腰，下任圣女的位置早就被他死死掌握。随着汤药被强行喂下，拉维恩以为自己掌控了全局，可塞斯皮亚却看得无比透彻，假的永远真不了，即便算计好了一切，冒牌货也终究无法替代真正的圣女。远方的命运深处，真正的神选之人早已悄然苏醒。谁也没有料到，临死前的塞斯皮亚居然留了后手。只要真正的圣女还活在世上，拉维恩的阴谋就永远无法得冲。就算今日命丧于此，他也要拉着对方一起下水。话音未落，病床上爆发出一股极其强烈的金光，拉维恩彻底惊呆在原地。还没等他回过神，塞斯皮亚最后的诅咒已然降临，沾满血腥的双手注定坠入泥潭，充满野心的红眼中将迎来惨烈下场。随着神圣力量燃尽，塞斯皮亚彻底咽下了最后一口气。一个濒死之人竟能释放出如此恐怖的反扑。就在拉维恩心惊肉跳之际，门外突然传来了急促的敲门声。拉维恩心里还在快速盘算，死人绝不可能再出来搅局。还没等神殿内部理清头绪，拉维恩就抢先站了出来，得意地向世人宣誓，自己才是如今唯一的圣女。拉维恩面不改色地扯起大谎，宣称塞斯皮亚早已交代好一切，就如同安静睡去一般。这场戏演得严丝合缝，神官们被骗得团团转，纷纷感慨塞斯皮亚鞠躬尽瘁，还反过来安慰演戏的拉维恩。见大局已被彻底掌控，拉维恩立刻顺水推舟，催促众人通知长老会筹办葬礼，更要尽快定下一任圣女。他当众宣称自己接过了遗志，以后整个神殿都由他说了算。那是个阴冷的冬日，圣女病逝的消息瞬间传遍帝国，官方宣称她是因病离世，首都将举办为期3周的国葬。积压已久的重重疑团，圣女何时患病，又为何隐瞒，全被举国的哀伤彻底掩盖。噩耗很快传到了公爵府，皇帝下旨让个大家族族长2天内必须赶往首都。本拿着通知，早已安排好行程。德温最关心的只有一件事：埃斯特现在怎么样了？本轻声汇报着情况。埃斯特一大早听到了风声，心里难受，已经一个人跑去散步。从小在神殿长大的他，听到这个噩耗又怎能受得住？埃斯特独自走在庭院里，连绵的大雨终于停了下来。今天清晨，女仆带来了惊天噩耗，中央神殿正式对外宣布，圣女塞斯皮亚已在昨晚病逝。埃斯特看着手背上的烫痕，昨夜印记突然完全显现，原来竟是因为这件事。塞斯皮亚生前曾亲口许诺，会倾尽全力为他挡下风雨，让他只需专注积蓄力量。如今最后一道屏障彻底倒下，未来的惊涛骇浪只能由他自己去面对了。怀着对塞斯皮亚的深深愧疚，埃斯特一个人越走越远，他心里止不住的后悔，要是自己能再强大一点，或者早一步建立联系，事情是不是就不会变成这样？不知不觉间，他竟然一路走到了训练场，正好碰上了维克托。维克托有些纳闷，问他为何大清早跑来这里，看他状态不对，还特意关切地询问缘由。埃斯特没有多说，只说心里乱想一个人，安静。话还没说完，远处就传来了焦急的喊声。裘德听说他连早餐都没吃，心里实在放心不下，一路小跑着追了过来。看见埃斯特神情不对，裘德急得直接跳脚，甚至怀疑是旁边的维克托惹事。维克托自知理亏，赶紧溜开，生怕再被卷进这场误会。等周围彻底清静下来，裘德这才小心翼翼地提起今天早上传开的圣女噩耗。刚听到时他也只是遗憾，可转念一想，受影响最大的人就在眼前。裘德犹豫着问出担忧：圣女
这一走，他会不会打算回神殿去？毕竟现在的世上，她才是唯一正牌的圣女。听完这话，埃斯特斩钉截铁地摇了摇头，这里才是他的家，他哪里都不会去。圣女离去固然让人伤感，但现实已经逼到了眼前，既然自己成了唯一的希望，属于他的使命就再无退路。埃斯特还在心里发愁，不知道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。裘德伸手戳了戳他，直接打断了他的胡思乱想。裘德笑着劝道：“你平时就是太聪明，想太多，与其瞎折腾解决不了的事，不如先照顾好自己。越是迷茫的时候，就越不能空着肚皮。吃饱喝足之后，好主意指不定自己就冒出来了。”这话一下子把埃斯特点醒。塞斯皮亚用性命换来的时间，可不是拿来颓废消沉的。既然如此，没什么好说，先去餐厅大吃一顿，打起精神应对接下来的挑战。埃斯特彻底打开了心结，喊着要大吃一顿补回精力，拔腿就冲向了餐厅。后面的裘德直接看傻了眼，急得在后头大声嚷嚷：“暴饮暴食会撑坏肚子的。”按照规矩，圣女离世的国葬整整持续3周，全城百姓挂花哀悼，贵族们也纷纷换上素服前往神殿。埃斯特乘马车赶到现场，才知道父亲早在3天前就已经被召进了皇宫。维克托特意交代，把花放下就赶紧回去，别在神殿多留。可埃斯特心里直打鼓，当初自己提出要来参加葬礼，本以为父亲会坚决反对，没想到居然松口了。埃斯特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按理说4大贵族的成员这次都得全部出席才对。德温倒是不紧不慢，直言只要有合理的借口，想避开这场热闹并不难。可这看似平静的国葬现场，难道真能这么平安度过？埃斯特诚恳地向德温请求，希望能去送塞斯皮亚最后一程，毕竟塞斯皮亚生前为他付出了太多。德温听完有些纳闷，以为他说的是过去在神殿的日子，但埃斯特心里比谁都清楚，当初塞斯皮亚承诺会一直撑下去，直到他真正成长起来，那时他年纪尚小，根本听不懂这句话的分量。可如今他全明白了，自己能跟家人平安生活到现在，全靠塞斯皮亚一人替他挡下了风雨。要是没有这份守护，神殿怕是早就找上门了。塞斯皮亚默默承受了那么多，这最后道别的机会，他无论如何都不能错过。埃斯特踏进了神殿大厅，悼念的人群陆续赶来。塞斯皮亚的肖像画前早已摆满了鲜花。德温此前反复交代过，把花放下就要立刻赶回去，能争取到这难得的机会，他心里已经很满足了。看着肖像画上熟悉的面容，埃斯特在心里深深道谢，正是有塞斯皮亚多年的默默庇护，他才能安稳走到今天。愿塞斯皮亚能在女神身边安息。献完这束白百合，最后的告别也算圆满了。这里毕竟是神殿的地盘，多留1秒就多一分危险，他必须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本想放完花就撤，结果怕什么来什么，还没走到门边，直接迎头撞上了拉维恩。拉维恩显然起了疑心，当场开口叫住了他，还直言看他十分眼熟。这时候要是假装没听见直接走，反而更惹人怀疑。既然避无可避，那就只能正面应付了。埃斯特转过身，礼貌地打了个招呼，承认自己当年曾在神殿待过，如今已是特尔西亚家族的一员。埃斯特直接报出了现在的名字：埃斯特·德·特尔西亚。这话一出，拉维恩整个人都愣住了，旁边的侍从赶来催促，拉维恩还想拉着埃斯特单独聊聊。可埃斯特根本不给机会，直接拿父亲在等自己当理由，把话给堵了回去，说等悼念期过了再谈。维克托也已经赶过来接应，这地方确实不宜久留。临走前，埃斯特轻轻留下一句：“愿女神的祝福与你同在。”这句曾经最熟悉的祝福，让拉维恩站在原地半天没反应过来。可谁也没有注意到，远处的楼廊上，达蒙正静静看着这一切。维克托护着埃斯特走出神殿，走在长长的台阶上，埃斯特这才后知后觉地发现，自己再次面对拉维恩时，竟然一点也不害怕了。要是放在以前，光是碰上面他都会吓得不知所措。可现在身后有了坚实的后盾，心里全是踏实，甚至开始想念父亲和哥哥们了。可还没等走到车前，前面的路突然被人死死挡住。看清对方一身帝国骑士的装束，维克托当即一步跨到前面，将埃斯特护在身后，厉声斥责对方没有规矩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了一声轻笑，对方开口解释自己只是一时焦急，想找特尔西亚家的大小姐聊聊。来人竟然是达蒙，他在这个节骨眼上突然现身拦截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达蒙直接走上前来，问埃斯特还记不记得他。简单的礼节交涉过后，埃斯特本想赶紧脱身，这地方多待一刻都是风险。可达蒙根本不打算给他机会，见他急着要走，索性开门见山，他直截了当地抛出个致命问题：你跟拉维恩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这句话一出，局势唰的一下全变了。达蒙怎么会突然提到拉维恩？他到底知道了些什么？面对达蒙突如其来的质问，埃斯特神色自若，直接装作听不懂。达蒙却不打算放过他，直言刚才在神殿楼廊上已经把一切看在眼里，他很好奇究竟是什么秘密，能让不可一世的公爵千金露出那种慌乱的神情。埃斯特这才意识到自己的一举一动早已被盯上，他淡定地解释，不过是老友叙旧，没别的内容。达蒙听完轻笑一声，直言他胆子可真够大。接着他又提起2人初见，当时在皇家花园里，埃斯特就敢直视他的眼睛，毫不客气地当面顶撞。埃斯特心里很清楚，眼前这个男人可是未来的帝国主宰。埃斯特赶紧打圆场，说那不过是年幼无知，让殿下别往心里去。达蒙却笑着摇了摇头，说自己不仅没生气，反而很中意他当年的脾气。这突如其来的亲密举动，把旁边的护卫都看傻了。紧接着达蒙直接抛出重磅炸弹，既然大家利益一致，不如直接订婚。
埃斯特整个人都懵了，问他到底什么意思。达蒙倒是一脸理所当然，未来的皇太子配公爵独女，这在帝国绝对是强强联手，对双方权势都有好处。这突如其来的求婚让埃斯特难以置信，他当场委婉的拒绝，希望殿下能收回成命。被当场拒绝之后，达蒙根本不打算放手，硬拿贵族圈的规矩压人，甚至伸手拽住埃斯特，扬言要直接去找大公谈判。就在局势僵持不下时，身后突然传来沉稳的声音，大公德温顺着台阶缓步走下，直言迟迟等不到女儿，这才亲自找了过来。看到父亲及时赶到，埃斯特终于松了一口气。德温的眼神瞬间冷了下去，要达蒙把刚才的话当着他的面再讲一遍。刚才还咄咄逼人的达蒙，这下彻底没了脾气，只能硬着头皮找借口，说只是路过打个招呼。德温冷哼一声，直接把话对了回去。看着眼前这个狂妄的男人，埃斯特心里直犯嘀咕，当着自己父亲的面，他竟然还敢这么嚣张。德温冷冷地看着达蒙，主动提起刚才听到的动静，达蒙却一脸无所谓，反问大公是什么意思。接着他索性把话挑明，说自己和埃斯特都到了适婚年纪，既然女方还没有婚约，那谈婚事又有什么不可以？听到这，德温的眼神瞬间冰冷，达蒙却根本不在乎，继续自顾自地往下说。德温压起火气，问他到底想表达什么。达蒙直接亮出底牌，说自己作为帝国的三皇子，确实有意要娶埃斯特为妻。这话一出，德温周身的气压低的吓人，那股怒火根本藏不住。埃斯特在一旁吓了一跳，生怕父亲当场发飙，赶紧出声响要拦下。他连忙向父亲解释，说自己对这门婚事毫无兴趣，接着转头警告达蒙，希望殿下能适可而止。德温直接把话接了过去，语气里满是嘲讽，直言以达蒙现在的处境，这门婚事恐怕没安什么好心。达蒙一下子被噎得说不出话。埃斯特有些疑惑，不知道父亲指的是什么处境。德温毫不客气地揭开他的伤疤，直言宫里最近传闻不少，大家都在质疑皇太子候选人的资格，尤其是一个被废黜的皇后的儿子，到底配不配坐上那个位置。这番话直接戳中达蒙的痛处，他整个人彻底阴沉下来，警告大公说话别太过分。达蒙冷笑一声，直接拿皇室身份压人，警告德温说话注意分寸，否则就是对皇室的侮辱。面对这种威胁，德温道也干脆直接不痛不痒地道了个歉。达蒙见状，话锋一转，说看得出来大公很宝贝这个女儿。德温根本不避讳，直言埃斯特就是他最珍贵的人。达蒙笑了笑，表示今天的事可以当没发生，但他对埃斯特是志在必得，甚至暗示自己为了达到目的，已经不在乎用什么手段了。这明摆着就是威胁。德温冷冷地回了一句自己会记住的，随后便带着人直接离开。可刚准备上马车，埃斯特就要到一个意外消息，他们居然要直接回领地。这突如其来的决定让埃斯特心里直犯嘀咕，难道京城要出大事了？维克托在一旁提醒，悼念仪式一结束，他就要立刻去皇宫和父亲会合，然后直接动身离开。埃斯特心里清楚，父亲能答应让他来神殿，已经是极大的让步了。不过他心里还憋着疑问，忍不住开口打听父亲之前说的那番话到底是什么意思。维克托愣了一下，随即反应过来，问他是不是指最近宫里的那些传闻。埃斯特有些意外，没想到这事连维克托都听说了。维克托解释说自己也是从骑士团朋友那里听到的。接着他压低声音透露，除了原本唯一的候选人三皇子达蒙，现在居然又冒出另一个继承人选，而且传闻都说这个新候选人比三皇子还要名正言顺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，难道那个传闻中比三皇子更名正言顺的继承人真的是诺亚？埃斯特坐在回程的马车上，心里愈发肯定一件事，侍从提到的高正统性继承人绝对就是诺亚。自从那天夜晚相聚之后，两人虽然无法经常见面，私下里却一直保持着书信往来。诺亚在信里鲜少提及行踪，暗地里却早已在积蓄力量。令人始料未及的是，面对突然杀出的继承人，皇室与各大贵族势力竟没有任何一方公开反对。埃斯特瞬间明白过来，诺亚正在用尽全力兑现当年对他许下的承诺。埃斯特正沉浸在思绪中，车厢内突然传来德温的声音。德温开门见山地质问女儿究竟和三皇子认识了多久。埃斯特心中陡然一惊，连忙开口解释，当年随父亲进宫时确实见过一面，但也仅仅是打过招呼，两人根本没有任何交集，自己也不知对方意欲何为。德温听罢面色沉了下来，车厢内的气氛瞬间冰冻到了极点。埃斯特不安地看着父亲，心头不由得打起鼓来。德温此刻再也压制不住怒火，三皇子平日里横行霸道便罢，今日竟敢当面出言不逊，甚至把算盘打到了女儿身上。面对父亲排山倒海般的怒意，埃斯特明白父亲彻底动了真格。德温随即转过头来，无比郑重地向女儿保证，在这世上没有任何事情比他自己的意愿更加重要。德温直言绝不会允许任何人对他产生半点不敬之意，女儿将来要找的另一半必须是懂得珍视他的意中人。有了父亲这番强有力的撑腰，埃斯特终于敞开了心扉，坦白自己从未考虑过婚事。虽然在贵族社交圈中，这个年纪订婚是属寻常，但他更珍惜眼下的生活，能陪伴在父兄身边便已足够。这番真心话直击德温的心坎，他爽快地向女儿承诺，既然女儿如今全无意向，订婚之事便无限期推迟。马车缓缓向前行驶，埃斯特的心情却再次沉重起来。面对眼下的危局，根本没有闲暇顾及儿女情长。圣女离去之后，拉维恩必然很快就会找上门来，埋藏深处的秘密，如今注定再也无法隐瞒。返回府邸之后，埃斯特主动前去拜访德温。德温虽然不知道父亲是什么人，但也知道父亲对自己的重视。他知道父亲对自己的重视，自然也知道父亲对儿子的重视。
德温对此感到有些意外，毕竟女儿极少如此专程登门，便询问是否有什么要事商谈。埃斯特先行施礼道谢，感激父亲抽出宝贵时间见他。德温向来对女儿极尽偏爱，直言要是为了女儿，自己随时都准备着。然而面对父亲无条件的信任，埃斯特内心却愈发沉重忐忑。那些深埋在心底多年的秘密，究竟该如何向父亲坦白？埃斯特经过再三犹豫，坦言接下来的话或许难以令人相信，过往从未有人选择相信过他，他是经过深思熟虑才决心说出隐藏的真相。紧接着，他抛出了一枚震撼至极的炸弹，自己才是这一代真正的圣女。埃斯特向父亲坦白，早在被公爵府收养之前，自己在神殿便早已接收到了神谕，而且圣女力量的觉醒也早就全部完成。口说无凭难让人信服，德温尚沉浸在惊愕之中。埃斯特已径直走到桌前，准备用事实证明一切。伴随着金黄色的光芒轰然绽放，原本沉睡的花苞刹那间怒放盛开，这无可辩驳的铁证彻底印证了他的圣女身份。埃斯特接着吐露心声，当年刚进入神殿时，自己早已失去了求生的念头，不仅是因为遭受酷刑虐待，更让人心死绝望的是，无论他如何呐喊自己才是真圣女，根本没有任何人愿意相信。当年他甚至将拉维恩视作救命稻草，哭泣着哀求对方伸出援手，换来的却只有冷嘲热讽以及无情刺骨的背叛。历经了几世轮回的折磨，他早已习惯了失望与冷眼，以为这次说出真相，父亲同样难以接受。然而还没等他开口道歉，德温便温和地打断了他。德温微笑着轻声说道：“我相信你。”简单的一句话让埃斯特瞬间愣在原地。德温柔声开导女儿，能够将压抑已久的秘密坦白，究竟需要鼓起多么巨大的勇气？随后他给女儿吃下一颗定心丸，哪怕全天下人都不选择相信，我也绝对会永远站在你这边，因为我们才是一家人。说罢，德温张开双臂，将女儿紧紧拥入怀中。漫长14世的痛苦挣扎，那些曾经无人理会的绝望呼救，在这一刻终于得到了最真挚的回应。有了誓死守护他的家人，他悬挂了整整14世的心终于彻底安定了下来。埃斯特看着眼前的父亲，心底依然带着几分不安。他压低声音试探问着，自己圣女身份要是暴露，会不会连累整个家族？毕竟神殿那些豺狼狂徒做事向来不择手段，到时候怕是要惹来灭顶之灾。可德温却连眼皮都没眨一下，当场给女儿吃下一颗定心丸。在这片土地上，谁也别想动特尔西阿家的人，哪怕有人敢碰他女儿半根汗毛，他也定要让对方血债血偿。德温越说怒火越盛，直言早就看神殿极度不顺眼，对方要是敢硬来，哪怕直接开战也绝不姑息。豪横的发言把埃斯特吓了一跳，德温瞬间收敛了漫天怒意，眼神里全是掩盖不住的温柔。他极其认真地告诉女儿，是不是圣女根本无所谓，他只要埃斯特能随心所欲活着，哪怕要跟全天下为敌，特尔西阿家也会拼死守护他到底。听到父亲这番霸气告白，埃斯特终于说出了真心话，他再也不想回那冰冷的神殿，只想留在这个家里，和父亲哥哥们安稳生活。德温笑着一口应下，埃斯特在心里暗暗发誓，也许未来的某一天，自己就能将前几世的惨痛经历全都毫无保留地告诉他。重来整整14世，他从未奢望过能被世人信任，直到12岁那年父亲出现，他绝望的命运才被彻底改写。而此时的另一边，帝国朝堂早已暗流涌动，三皇子在夺嫡的关键古眼上私下紧急密会拉维恩，逼他在圣女大典前公开站队。拉维恩一眼就看穿了他的企图，突然杀出的神秘继承人彻底打乱了三皇子的阵脚。他这是狗急跳墙，急着拉神殿为自己站台背书，只要拉维恩以圣女之名发声，皇位宝座便非他莫属。随着那个神秘继承人的声浪愈演愈烈，朝中各大势力平衡眼看就要轰然塌陷。拉维恩心里清清楚楚，放眼全天下能搅动如此风浪的，除了诺亚，绝不可能再有第二个人。还没等拉维恩深入细想，神殿长老会就已经彻底坐不住了。祭司卢卡斯亲自登门，转达了长老会的死命令。面对如今失控的死局，要求拉维恩火速跟三皇子结盟。拉维恩对此底气十足，直言自己早就布好天罗地网，绝不会辜负神殿的期望。随即他直接掏出了代代相传的神殿圣物，准备强行大干一场。见他胜券在握，卢卡斯悬着的心终于放下，带领他前往中央神殿的最深处。中央神殿深处的禁忌大门，平素只有长老与圣女有资格踏入。卢卡斯在旁低声提醒拉维恩，掏出代代相传的圣物钥匙。只听冰冷的锁链咔嗒解开，沉重的大门被徐徐推开，门后的光景震撼全场。大殿正中央赫然供奉着当年女神留下的神圣水晶，这正是唯有圣女方能守护的至尊法宝。可自从上一任圣女陨落，神圣净化仪式就彻底中断。拉维恩缓步凑近查看，原本纯洁无瑕的水晶深处，竟然隐隐泛起嗜血的红光。要想维持水晶的庇佑之力，必须由真圣女定期进行净化。看着眼前受尽污染的水晶，拉维恩信心满意的伸出双手，急切的想要证明自己就是合格圣女。不料手掌刚碰到水晶的瞬间，一股强悍无匹的排斥巨力猛然轰出，将他整个人当场弹飞开来。拉维恩瞬间彻底瘫倒发懵，象征神圣权柄的神圣水晶竟然在疯狂排斥他的接触。旁边的卢卡斯见状惊慌失措，连忙开口打圆场安抚，解释说这只是暂时性排斥，等圣女印记正式觉醒，水晶自然就会全心接纳。
拉维恩顺水推舟应承下来，可他心里根本不想再拖延半刻。为了抢在继位大典之前把圣女宝座彻底焊死，他决定必须强行加快进度。然而只有拉维恩自己心里最明白，刚才根本不是什么临时反应，而是那至高无上的神圣水晶从灵魂深处将他彻底否定。拉维恩心底比任何人都清楚，这浩瀚天地间确实存在一位得到神谕的真圣女，而他自己不过是个冒牌货，根本不是被神明眷顾的选民。可既然走到了今天的高位，帝国与神殿早已将他推上神坛，无论到底有没有资格，这万人尊崇的圣女宝座，他都绝不可能拱手让出半步。既然名不正言顺，那就动用手段除掉真正的圣女，把那个抢走他光芒的人彻底抹杀，这片天下就依旧由他主宰。大雨滂沱的街道上，一辆马车悄然停靠。约书亚侯爵早已在雨中等候多时，披着斗篷的客人冒雨而至，连忙把人往里请。算起来，距离对方主人第一次联系卢西安都已经过去了整整4年。对方低声应下，直言自家主人对这次会面极其看重，筹备了整整4年的秘密，终于要在今天掀开大幕了。卢西安一边跟着走一边坦白，当初刚听说对方主人的计划时，他压根就不相信。毕竟老皇帝死死把持着皇权，朝廷又早被神殿彻底掌控，在这么烂的局势下，还想联合新兴贵族组建新势力，在他看来简直天真的可笑。听完这话，窦朋克并没有生气，反而表示自家主人早就料到了，当年没人敢拿着生锈的铁剑去撞神殿这块硬石头。卢西安却话锋一转，但对方主人的这份决心确实大大出乎了他的意料，尤其是看到埃斯特接手商业区后，把底下那些产业经营得有声有色，卢西安的态度终于彻底变了。卢西安一眼就看了出来，埃斯特手里的那些生意背后全都有这位主人的影子。对方倒也没隐瞒，直言侯爵果然消息灵通。卢西安忍不住感叹，权力和金钱向来扯不清，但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连埃斯特也会被卷进来。对方连忙澄清，这件事埃斯特其实并不知情，他只是作为大股东在暗中帮忙，等时机成熟自会向他坦白一切。卢西安还没缓过神来，屋里就传来一道久违的声音，问他还记不记得自己的模样。卢西安抬头一看，整个人当场愣住，站在眼前的居然是消失很久的诺亚皇子。当年见到使者本杰明时，他就猜到了背后的主子是谁，可卢西安万万没想到，如今的诺亚不仅安然无恙，甚至早已掌握了翻盘的筹码。诺亚热情地请卢西安坐下，表示积压了多年的秘密，今天终于能好好谈谈了。关于联手翻盘的计划，还有帝国深处藏着的真相，他准备毫无保留地全都交代出来。转眼间几周的时间悄悄流逝，神殿那边却一封接一封地发信，天天催个不停。埃斯特看着桌上的信件，心里直发愁，这些信根本就不是寄给特尔西阿千金的，神殿的目标分明就是他名下的那座矿山。神殿信里写的那些套话，简直把算盘珠子都崩埃斯特脸上了，打着为百姓播撒恩泽的旗号，非要在他刚兴起的商业区建神殿，说白了就是看这里富起来了，想跑来抢钱。当年这片地还是一片荒芜时，神殿连半点支援都没给过，老百姓遭难他们不管，如今商贸繁荣了，倒跑得比谁都快，借着所谓的赐福，把高价卖圣水说的冠冕堂皇，本质上就是借机搜刮钱财。埃斯特气得当场提笔回绝，这都不知道是他第几次拒绝了。神殿这帮人当真是死缠烂打，正思索着怎么应对，眼前突然多了一道熟悉的身影。埃斯特抬眼一看，来的人竟然是丹尼斯。丹尼斯这次过来可不只是顺路拜访，他专门抽空跑这一趟，就是想给埃斯特送个大惊喜。等埃斯特跟着走到桌前，整个人都看呆了，桌上摆满的全是王都最难买到的精致甜点。埃斯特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几个月前随口提了一句，丹尼斯竟然一直默默记在心里，这次一从王都回来就专门全给买了过来，又温柔又体贴，连这种小细节都能记住。埃斯特还在暗自感叹，丹尼斯在外面一定很受欢迎。丹尼斯甚至连他最爱的茶都备好了，正准备好好享受下午茶，结果还没来得及动口，一道不满的声音就传了过来。裘德直接抓了个正着，直言丹尼斯想独占埃斯特，这可太不厚道了。丹尼斯也不甘示弱，直言明明是他自己来晚了，两个人你一言我一语，谁也不肯退半步。其实裘德这次过来也是专门给埃斯特送礼物的，他拿出一枚精美的粉水晶胸针，特意选了最衬他的样式。丹尼斯还在一旁打趣，问他是不是又跑去拍卖，会乱花钱。裘德赶忙解释，这可是上次讨伐魔物得来的战利品。埃斯特爱不释手，心里直夸哥哥们既体贴又温柔，可他哪里知道这份无微不至的关怀跟丹尼斯一样，同样是专属于他一个人的独一份。一家人正温馨的聊天，仆人却突然跑进来打破了平静，直言家里来了一位稀客。塞巴斯蒂安勋爵突然登门，管家把塞巴斯蒂安请进客厅，让他先稍等片刻。独自在大厅里的塞巴斯蒂安不断给自己加油打气，告诫自己绝不能怯场，办完正事立刻就走。话音未落，裘德就抢先一步走了过来，好奇他怎么没提前打招呼，是不是碰上了什么急事。塞巴斯蒂安嘴硬得很，直言府上可不止他一个熟人。裘德听罢忍不住发笑，调侃他最近胆子变大了不少。说话间，丹尼斯也从走廊另一头赶来，笑着同他打招呼，夸他比过去长高了许多。然而还没等塞巴斯蒂安回应，眼前的画面就让他整个人当场愣住。只见埃斯特从身后缓缓走出，带着微笑向他轻轻问候。塞巴斯蒂安一见到埃斯特，说话立马结结巴巴，只能强撑着硬扯天气。
两位哥哥哪有那么好糊弄？眼神瞬间变得古怪，当场拆穿他的小心思，这分明就是冲着自家妹妹来的。面对两位哥哥的威压，塞巴斯蒂安虽然极力辩解，气势上却彻底败下阵来。几人这一打去，气氛反而变得轻松热闹。打闹过后，塞巴斯蒂安这才清了清嗓子，说出今天的真正来意。下周就是他的18岁生日宴，准备什么礼物都不重要。他这次冒着风险跑来一趟，竟然是为了亲自向埃斯特发出最诚挚的邀请。塞巴斯蒂安鼓起勇气，当场邀请埃斯特做他18岁生日宴的舞伴。话音刚落，裘德立刻跳出来拆台，吐槽他怎么还没放弃，每年都问，难道就不嫌累吗？丹尼斯也温柔提醒妹妹，不想去直接拒绝就好，反正这家伙明年肯定还会再来。埃斯特心里其实很清楚，从他13岁那年开始，只要一有宴会，塞巴斯蒂安就会跑来邀请他。哥哥们有些好奇，他屡屡拒绝，是不是心里早有了想一起去的人？埃斯特嘴上说着不需要舞伴，可要说内心毫无波澜，那绝对是假话。虽然这些年彼此一直保持联络，但仔细算起来，也有好几年没真正见过面了。上一次相见还是很久以前的生日宴上，那个深藏心底的名字再次浮现在他的脑海。埃斯特越想越觉得郁闷，与其这么无休止地耗下去，倒不如痛快一点。他当场改变主意，答应做塞巴斯蒂安的舞伴，这可把塞巴斯蒂安给乐坏了。丹尼斯心里有些纳闷，以为妹妹是怕这家伙明年继续缠人，这才不得不妥协。可埃斯特却摇了摇头，坦言自己只是不想再等待了。毕竟某人好几个月没写过一封信，嘴上说的好听，现实中连个影儿都见不到。既然对方压根没当回事，他也没必要继续傻等下去。塞巴斯蒂安欢天喜地辞别离开，哥哥们只能无奈摇头。不过是一场普通的生日宴，去一趟倒也无妨。丹尼斯和裘德又争吵起来，两个人越说越起劲，都觉得自己才是舞伴的最佳人选。从礼仪风度一路扯到体魄身材，谁也不肯服软。埃斯特被夹在中间，头大不已，干脆在心里盘算起工作，假装听不见这俩人的争吵。可还没亲近2秒，哥哥们就齐刷刷转过头来，非要他当场做出选择，挑出一个最喜欢的。这下把埃斯特给难住了，手心手背都是肉，选谁都要得罪另一个。看着两双死死盯来的眼睛，埃斯特灵机一动，当场亮出了终极答案。他最喜欢的分明是父亲。埃斯特的回答直接把两位哥哥整不会了，选父亲算怎么回事？这根本不在选项里，任凭哥哥们怎么抗议，埃斯特的态度坚如磐石，反正再问100遍答案也绝对不会改变。远在另一边的父亲突然莫名其妙打了个喷嚏，一旁的诺亚还在打趣说这肯定是有人在背后念叨他。结果德文压根没心思开玩笑，一句话直接把天给聊死。他可不是跑来听废话的，有什么正事最好立刻说清楚。这天聊的诺亚心里直嘀咕，德温可真是一点幽默感都没有。说笑归说笑，正事可一点耽误不得。诺亚收起玩闹心思，问起之前提到的那个计划，得到了肯定的答复。诺亚脸上浮现出意味深长的笑容，看来筹备了这么久的大事，终于要正式拉开序幕了。两人落座后，直接切入正题。诺亚开门见山，如今最有望登基的是三皇子，而背后的最大靠山正是中央神殿。德温对此一点都不意外，中央神殿的肮脏勾当早已逃不过他的眼睛。诺亚接着道出真相，原本皇室与神殿平分秋色，可自从自己身上落下了诅咒，神殿打压皇权的动作就越来越狠。他们之所以与三皇子联手，就是想把整个皇权死死踩在脚下。听完这番话，德温也亮出了自己的底牌。当年皇室封他为大公，就是想借他北方战场的威势，强行维持朝堂平衡。可若是让三皇子抢先拿到继承权，这平衡可就彻底破了。到时候连德温自己都别想再独善其身。拉开话匣子后，诺亚直言不讳，绝不能让三皇子顺利拿到继承权，否则整个帝国迟早会被神殿吃得干干净净。德温可不听空话，直接追问他的筹码，暗中筹谋这4年到底拿出了什么真本事。诺亚也不含糊，坦言卧薪尝胆4年，早已暗中拉拢了掌握经济命脉的新兴贵族，如今这些实力派全都站在了他这一边。见对方确实有备而来，德温收起轻视，追问他最终目的。诺亚不再隐瞒，要德温在接下来的储君表决中，把关键的铁票死死砸在他身上。以前只有三皇子独霸朝堂，如今诺亚主动站出来正面宣战，这场皇权的争夺战这才刚刚开始。按规矩要想继承皇位，不仅自身功绩得过关，还得拿下4大公爵家族的支持。可眼下的形势并不乐观，三皇子背后有强力靠山，另外2家要么选择中立，要么家主因病退隐。就算德温选择站队，诺亚依然占不到任何便宜。诺亚心里明白，这绝对是一场硬仗，在议会召开前，他必须动用所有能用的筹码。见对方决心已定，德温放下手中的茶杯，当场应下了这件事。这一表态让诺亚喜出望外，连忙向他致谢。其实德温心里很清楚，这位7皇子确实有些本事，当年在边境不仅亲自主持赈灾，还修水渠防旱灾，干的可都是造福百姓的实事。诺亚这一出手简直打得太漂亮了，谁能想到当年被神殿死死压制的人，如今能发起这么狠的反击。皇室一纸通告直接拍了下来，严厉指责神殿高价卖圣物敛财，不仅长期偷税漏税，还要立刻对他们查账。通告一出，神殿那边当场炸锅，大祭司克里斯佩更是勃然大怒，直呼皇室大逆不道。在他看来，一个本该等死的人绝不可能有这般胆量。手下赶忙请示应对之策，
大祭司克里斯佩态度极其强硬，在他眼里，神殿绝不能向皇室低头。无论诺亚怎么折腾，储君的位置早就是三皇子的囊中之物，因为神殿手中还捏着最大的底牌。另一边，宴会的消息很快传开，塞巴斯蒂安这次玩出了新花样，他打算在生日宴上办一场难得一见的假面舞会。埃斯特听得一头雾水，戴着面具，连谁是谁都分不清，这舞还怎么跳？但这种舞会的特别之处，恰恰就在这里，只要戴上面具，所有人的身份和地位都不复存在，大家只凭本心起舞。话锋一转，裘德又聊起了舞会的玩法，只要戴上面具，谁也认不出对方是谁。听起来确实挺有意思，连埃斯特在一旁听着都觉得贵族们的花样可真多。就在这时，丹尼斯特意跑了一趟，把刚才遗忘的东西送了过来，原来是特制的舞会面具。不光哥哥们有份，对方甚至还给埃斯特专门准备了一个。打开一看，竟然是个镶满宝石的兔子面具，做工精致又可爱。看到这么精致的东西，埃斯特心里虽然喜欢，却又有点吃不准，就怕自己戴上去不合衬。裘德在旁边热心催促，让他赶紧戴上试试看。埃斯特害羞的连连拒绝，非要等到去了舞会现场再说。转眼间，奢华的舞会正式拉开帷幕，会场内部气氛热烈，各路名流聚集。然而当特尔西亚家几位成员刚一露面，全场所有人的目光便瞬间齐刷刷扫来。很久不曾公开露面的丹尼斯再次现身，直接用行动彻底印证了外界的传闻，他与塞巴斯蒂安交好的消息居然是真的。还没往前走几步，便有投机的贵族争先恐后上前套近乎。面对众人奉承与殷勤，丹尼斯应对起来依旧滴水不漏，举手投足间展现出无可挑剔的贵族从容，连旁观的埃斯特都看得非常明白。即使许久不出来应酬，哥哥在顶尖社交场上依然游刃有余。埃斯特原本心态平稳，打算优雅的向前打个招呼，结果话音还未落，便有不长眼的贵族青年跑来强行搭讪。奉承的话还没说完，裘德就一步跨出挡在妹妹身前，以妹妹性格怕生为由，三言两语便将对方冷面撵走。丹尼斯刚想劝弟弟别太鲁莽，裘德却理直气壮的反驳，外面的坏男人太多，必须时刻保持最高戒备。万万没想到，向来沉稳的丹尼斯这次居然举双手赞成，也认为多提防外人绝不会错。两位哥哥一左一右死死守护，直接组成了严密的保镖小组，让中间的埃斯特感到既无奈又好笑。眼看距离舞会下半场开幕还有时间，趁着舞伴塞巴斯蒂安尚未抵场，埃斯特决定先去露天阳台吹风透气。埃斯特独自走向安静的阳台，清风拂面来，紧绷的神经瞬间放松下来。他甚至开始暗暗打起小算盘，若是等会儿哥哥们邀请他去郊游，干脆就顺水推舟答应下来，到时候带上精美的饼干与果酱，光是构想就觉得心里甜滋滋的。正当他浮想联翩之际，腿上突然感到一重，似乎有什么小小的身躯直接扑了过来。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埃斯特猝不及防吓了一跳，连忙低头仔细打量，竟然是个软糯可爱的小家伙。眼前的小宝贝奶声奶气打着招呼，埃斯特这才瞬间看清，这居然是好久不见的小珍妮。他连忙蹲下身子，拉着小家伙温柔地聊起家常，询问对方最近过得好不好，在家里乖不乖巧听话。小家伙乖巧地点着头，显得格外惹人怜爱。然而还未等两人多聊几句，身侧便陡然传来一道浑厚的呼唤。还没等埃斯特回过神来，小家伙已经欢快地扑向了神秘来人。迎面走来的中年男人气场极其强悍，开口说话却充斥着长辈的温柔，打趣说再胡乱跑回家就要被妈妈训斥。小家伙赶忙向父亲介绍眼前的恩人。埃斯特凝视着面前的男人，越看越觉得这张脸无比眼熟，这分明与塞巴斯蒂安神情如出一辙。他瞬间猛然反应过来，眼前这位气度非凡的大人物正是四大公爵之一的卡特公爵。埃斯特不敢怠慢，连忙上前行礼，非常客气地报上了自己的家门。卡特公爵也立刻认出了眼前之人，随即露出和蔼的笑容，做了自我介绍。卡特公爵态度显得极具亲和力，直言家里的孩子们做梦都在念叨他，并顺口关心他在舞会上是否习惯。这极为随和的举止，瞬间让现场的气氛变得无比融洽。卡特听完后满脸皆是欣慰，顺势与他耐心地聊起家常，坦言妻子很早以前就屡次提及埃斯特，当年珍妮重病缠身之际，全靠有他在身边无微不至的照料。说到此处，卡特神色有些自责，怪自己平日里公务繁忙，每当家里遇到难处时总不在场，多亏了埃斯特的默默付出，不仅安抚好了幼小的孩子，还神奇般的让珍妮的病情彻底好转。他坦言自己一直渴望见见这位大恩人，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，甚至还担心今晚招待不周怠慢了贵客。如此体贴客气的态度让埃斯特感到受宠若惊，连忙挥手示意。然而还没等二人把话说完，旁边的小珍妮却突然挺身而出，误以为父亲在故意欺负人，直接张开双臂挡在前面，高声叫板，严肃警告爸爸绝对不许欺负埃斯特。小珍妮这奶声奶气的警告不仅没有起到任何威慑作用，反而将卡特公爵瞬间给蒙翻了。卡特笑着伸手抱起女儿，打趣直夸小家伙对埃斯特是真够黏糊。露台上的氛围一时间轻松畅快到了极点，客气地告别了这对父女。舞会的重头戏下半场终于即将开启。昏暗华丽的走廊深处，大量宾客已经陆陆续续戴上了神秘面具。埃斯特也取出此前收到的昂贵宝石面具，端庄地戴在了自己的脸上。谁知还没等他一步正式入场，走廊尽头的位置，一道极其熟悉的身影
就以迎面径直走来。刚才擦肩而过的短短一瞬，埃斯特隐约觉得对方一直在凝视自己，可是现场宾客全都佩戴着面具，一时间根本无法确认究竟是不是错觉。眼看下半场舞会即将正式打响，前方还有好几位重磅贵宾等待打招呼，他此刻也顾不上过多琢磨，赶忙转身向大厅方向快速步入。然而越是心急就越容易突发状况，脚踩高跟鞋走得过于迅疾，鞋底突然一滑，整个人瞬间失去平衡，轰然向前倒去。就在这千钧一发的生死关头，一道黑影犹如疾风般唰的一下冲了过来，极其稳固的将他死死揽入怀中。还没等埃斯特彻底站稳身形，对方就已贴近耳畔，低声提醒他万事小心。那语气之中甚至带着几分难以掩饰的熟人，开口便极自然地喊出了他的名字。这突如其来的亲密接触让埃斯特整个人都懵了，他急忙抬头看去，想看清这个男人的真面目。面具下的那双眼睛透着无比熟悉的温柔，这世上能有这种眼神的，除了他还能有谁？男人微微一笑，缓缓摘下了黑色面具，果然是诺亚。所有的伪装彻底卸下，在这喧嚣的舞会角落，两人的视线终于撞在了一起。看着眼前这张熟悉的笑脸，埃斯特悬着的心终于落地，他忍不住开口询问：戴着面具怎么还能认出自己？诺亚只是温柔的回答，全凭直觉。可这里是戒备森严的舞会，没有邀请函跟本进不来，诺亚却表示自己自有办法。眼看下半场舞会就要开始，埃斯特拉起他走向偏僻的走廊，必须找个没人的地方说话。两人趁着四下无人摘下面具，刚一进屋，埃斯特就再也忍不住了，急切地追问他这段时间的去向，为什么连着几个月都不回信？诺亚一脸歉意地解释，自己这段时间实在太忙，虽然很想给他写信，但身边的眼线实在太多。埃斯特立刻反应过来，问他是不是因为皇太子选拔，为了去积攒之前提到的力量。诺亚笑着承认了，好在现在终于能喘口气，这才找机会跑来看他。看着眼前的诺亚，埃斯特有些出神，一段时间不见他不仅长高了许多，也变得更加英俊挺拔。他突然有些不好意思，担心起自己今天的打扮是否得体。诺亚看着他提起了另一件事，问他是否听说了联姻的事，毕竟达蒙居然主动向他求婚了，即使有神殿在背后撑腰，那家伙显然也开始焦急了，否则绝不会急着拉拢特尔西亚。诺亚心里很清楚，达蒙为了达到目的向来不择手段，但他怎么也没想到对方居然把主意打到了埃斯特身上。为了探探口风，诺亚曾主动向德温打听特尔西亚家族是否有意联姻，当时德温回答的斩钉截铁，家族根本没有这个打算。听到这个回答，诺亚顿时松了一口气，可还没等他把心放回肚子里，德温紧接着又补了一句，他压根没打算把女儿嫁给任何人。这话一出，诺亚直接愣在了原地。德温的态度非常明确，只要埃斯特自己不愿意，这辈子谁也别想强迫他订婚。诺亚有些犯难地嘀咕，女孩子总归是要成家的，总不能一辈子不嫁人吧？德温却理直气壮地反问，有特尔西亚家族在背后撑腰，他们完全养得起女儿一辈子。不过转念一想，只要埃斯特现在不急着订婚，对自己来说就是最好的消息。埃斯特忍不住抱怨起来，问他这段时间到底去了哪里，甚至连矿山附近的那个家都没回。诺亚有些无奈地解释，自己最近一直在外面奔波。接着他突然话锋一转，笑着问他是不是一直在等自己。这一下直接把埃斯特问懵了，他赶紧慌乱地辩解，自己只是看那栋房子一直空着，纯粹是出于好奇而已。看着他极力否认的样子，诺亚突然认真起来，轻声说自己其实非常想念他。这句话一出，埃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。诺亚接着打趣道，一段时间不见，她真是变得越来越漂亮了。埃斯特有些哭笑不得，这家伙逗人的本事真是一点变。诺亚又笑着凑过去问，那自己呢？是不是看起来比以前更可靠了？埃斯特有些不好意思地避开视线，嘴硬说自己可看不出来。看到他这副娇羞的模样，诺亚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。其实埃斯特肚子里有一堆疑问，这整整3年里，诺亚到底去了哪里，又经历了些什么？但今晚这个场合实在不合适，她就像童话里的公主，马上就要赶往下一个舞台。埃斯特有些无奈地解释，自己今天是塞巴斯蒂安的舞伴。听到这个名字，诺亚心里顿时有些不是滋味，他忍不住追问，是指今天宴会的主角吗？埃斯特连忙解释，这只是送给对方的生日礼物，跳完这支舞就结束了，所以今天没办法陪他太久。看着他急于解释的样子，诺亚不仅没有生气，反而温柔地笑了起来。诺亚有些遗憾地表示，今天只能先到此为止了，不过分别纸是暂时的，他们很快就会再次见面。为了给对方吃下定心丸，诺亚主动透露了自己的住处，甚至大方地表示只要埃斯特想他了，随时都可以过去找他。看着对方认真的神情，埃斯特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。临走前，诺亚还不忘半开玩笑的叮嘱，可不能趁着自己不在就一个人玩得太开心，这霸道又温柔的态度着实让人有些招架不住。直到独自走在回去的路上，埃斯特依然有些心神不宁，手背上残留的温度不断提醒着他刚刚发生的一切。还没等他平复好心情，塞巴斯蒂安就急匆匆地找了过来，看到他有些异样，赶忙关切地询问他是不是身体不舒服。另一边的气氛可就彻底变了。大厅深处，凯恩正狼狈地跪在地上不断求饶，拉维恩居高临下的冷声质问，当初是他信誓旦旦的保证埃斯特和戴娜绝没有任何关系，可如今出了这么大的纰漏，光靠哭诉求饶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拉维恩缓缓拿起了鞭子，既然办砸了事情，
就要做好承担后果的准备。拉维恩居高临下的警告自己，现在审问他，其实是在给他机会弥补过错。他甚至直接威胁，这事要是传到他父亲耳朵里，可就不是惩罚这么简单了。像凯恩这种无依无靠的孤儿，随时都会被当成垃圾一样扔掉。这下凯恩彻底慌了，跪在地上拼命求饶，求他千万别把这事捅出去。看到对方这副怂样，拉维恩这才松了口，决定再给他一次将功折罪的机会。而这个任务居然和埃斯特有关，拉维恩冷笑着下达命令，让他去把埃斯特的底查个底朝天，不管是人还是物，只要和埃斯特沾边，哪怕是一粒灰尘也得带回来。拉维恩的怒火彻底压不住了，没用的凯恩居然把事情办砸了，要是早知道会变成今天这样，他当年绝不会受这种屈辱。埃斯特那个曾经被他踩在脚底的锅，如今竟然摇身一变成了公爵千金。那孩子当年粉红色的眼睛，难道真的是圣女降临的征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时间回到5年前的神殿，同伴急忙向祭司告状，说戴内种下的疯性子，整整1周过去，竟然连芽都没发。面对祭司严厉的质问，戴娜心里委屈极了。她明明记得昨天已经发芽了，可现在花盆里却空空如也。同伴还当众指责她在撒谎。祭司根本不听他的解释，认定他没有认真注入神圣力。可戴娜心里比谁都清楚，自己每天都在拼命努力，绝不可能毫无反应。戴娜还想为自己辩解，说早上来看时嫩芽确实还在。可话还没说完，同伴就急不可耐地跳了出来，当众指责他是个满口谎言的骗子。一盆脏水接连扣在埃斯特头上，同伴嘲讽他没有神圣力，只是为了讨好祭司才编造谎言，甚至动手推搡他，骂他出身低微只会拖后腿。就在场面快要失控的时候，路过的拉维恩被声音吸引了过来。看到拉维恩出现，同伴立刻换了一副谄媚的面孔，抢先一步把所有罪名推给戴娜。旁边的同伴也跟着起哄，嘲讽一个卑贱的平民孤儿怎么可能让神殿的花发芽。可谁能想到真相竟然如此卑劣？正是同伴嫉妒戴娜，暗中偷偷拔掉了刚冒头的嫩芽。同伴还急着向拉维恩邀功，指责戴娜不配和贵族相比。拉维恩不仅没有阻止这场闹剧，反而顺水推舟贬低戴娜的出身。接着他假惺惺的出来打圆场，表面上是在宽容体恤，实则直接判定戴娜毫无天赋，彻底把戴娜打入了深渊。拉维恩高高在上地施舍恩赐，劝戴娜赶紧低头认错，声称这是在给他改过自新的机会。孤立无援的戴娜无路可退，只能咬着牙吞下所有委屈。旁边的修女见状，赶紧大肆吹捧，夸赞拉维恩连撒谎的孤儿都能包容。拉维恩表面上谦虚大度，下一秒却主动拉起了戴娜的手。他微笑着提议，既然戴娜神圣力微弱，以后这盆花就由他来带为照顾，甚至还亲昵的以朋友相称。可他心里清清楚楚，施舍这点微不足道的善意，不过是为了彰显自己的高贵。在他眼里，自己才是命中注定的圣女，而卑贱的戴娜只配烂在底层，一辈子跪在地上仰望他。可残酷的现实却狠狠打了他的脸。当年那个任人欺凌的孤儿，如今不仅脱胎换骨，甚至成了高不可攀的公爵千金。巨大的落差让拉维恩极度的发狂，他绝不承认埃斯特是圣女，一个卑贱的孤儿凭什么一步登天？拉维恩在心中暗暗盘算，只要给点甜头，埃斯特肯定还会像以前那样听话，到时候就能继续把他当枪使。至于怎么把人骗过来，他得好好合计合计。画面一转，阳光洒进明亮的房间，埃斯特正看着衣柜发愁。他试了一套又一套衣服，既怕穿得太隆重显得刻意，又怕太随意不够重视。他紧张地询问身边的侍女，自己这身装扮到底合不合适。侍女夸赞完自家小姐的美貌，忍不住八卦起来，到底是去见什么重要的人，能让小姐如此坐立难安？埃斯特有些心虚地移开视线，含糊其辞地说是去见个朋友。侍女却一针见血地拆穿他，问是不是3年前送项链的那位。这句话瞬间让埃斯特红了脸，他没想到自己的秘密早就暴露了。侍女早就看穿了自家小姐的心思，每次给对方写信时，那满脸的期待根本藏不住。如今两人断联了这么久，好不容易重逢，自然会高兴。不过侍女还是贴心地提醒他，千万别表现得太明显，要是让对方知道你天天盼着他，指不定尾巴要翘到天上去。埃斯特这下彻底没了主意，赶忙虚心向侍女请教对策。侍女得意的传授独家秘籍，见面时尽量少说话，保持高冷，这样才能彻底掌控主动权。埃斯特把这些话牢牢记在心里，嘴里不停地小声念叨着。可一想起刚才见面的情景以及手心残留的余温，他的心跳瞬间又乱了节奏。这套所谓的拿捏大法，自己真的能做得到吗？埃斯特在马车旁收拾好圣水，带上这些数粮去见诺亚，算下来应该完全足够了。要是不够，大不了现场再造。毕竟论起神圣力的储量，他根本用都用不完。还没等他上马车，裘德就突然冒了出来，看着那整整一车的行李，裘德满脸疑惑地追问：准备这么多东西是要去见谁？埃斯特顿时心虚到了极点。如果承认要去见诺亚，二哥转头告诉父亲，这趟行程肯定当场作废。慌乱之中，他硬着头皮撒谎，说是要去一趟矿山。裘德听完，直接整个人懵掉。谁会穿着华丽礼服去矿山看石头？眼看谎言实在无法圆上，埃斯特只能紧接着补充，说自己只是顺路去逛服装店。裘德看着埃斯特心虚的模样，忍不住当场开口吐槽：你现在这个样子，简直就像是一只做错事的小狗。本以为这次彻底瞒不过去，没想到裘德并没有继续追问，只是叮嘱他路上注意安全，就这么直接挥手放行了。埃斯特悬着的心终于落地，听到哥哥在一旁委屈的抱怨，说他最近总是忙得没时间陪自己。
埃斯特心里满是内疚，但关于诺亚隐藏的隐情还没查清，现在说出来只会让大家盲目担心，只能在心里悄悄道个歉，想着以后找机会再当面坦白。很快马车就驶向了北方，车厢里侍女一眼看穿他的心思，开玩笑的打趣询问，这次是不是要去见心上人？辈出中心思的埃斯特瞬间红了脸，侍女这下彻底心领神会，怪不得小姐最近情绪波动这么大，原来心里一直挂念着对方。埃斯特被说得满脸羞涩，赶忙小声开口反驳，哪有你们说的那么夸张，真的有这么明显吗？看着他害羞局促的模样，旁边的侍女和维克托偷笑不已。不过埃斯特很快打起精神，严肃地叮嘱身边的所有人，这次偷溜出来见诺亚的事情绝对不能让父亲和哥哥们知道。维克托自然深知利害关系，要是让公爵大人知道这事，全府上下怕是都要吃不完兜着走。就在这时，侍女指着窗外提醒，小姐快看，我们马上就要到了。顺着窗外视线望去，马车终于驶入了诺德伦小镇。看着晴朗明媚的天气，埃斯特满心期待与雀跃，离间到念念不忘的那个人只剩下最后一步。那些所谓装高冷的秘籍，到了关键时刻根本毫无用处。说到底，他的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他是真的太想念诺亚了。沿着小路一路缓缓前行，那栋无比熟悉的木屋终于重新展现在眼前。维克托抬头看了一眼，连忙开口提醒，烟囱里正飘着缕缕炊烟，看来主人真的在家里。这话让埃斯特心中一阵起伏。自从3年前诺亚离开之后，每次来到这片区域，他都会忍不住走到房子前，期盼着推开门就能重新见到他。过去每次满怀期待的跑来，看到的却只有冰冷的空屋，一次又一次的失落堆积，让他后来甚至不敢再靠近。直到今天站在这栋小屋前，看着袅袅升起的烟囱炊烟，他才终于有了真实的触感。那个念念不忘的人真的回来了。就在这时，屋门嘎吱一声推开，诺亚拎着野餐篮走出来，一抬头正好对上了他的视线。诺亚激动地喊出了他的名字，一路小跑着迎了上来，笑着解释说知道他大约这时到，正准备出门去接他呢。埃斯特当场彻底愣住，搞半天对方特意准备这些，纯粹是为了出门迎接自己。诺亚笑着提议去河边散步，还特意提到自己亲手做了三明治。可这话要是传到公爵耳朵里，后面的维克托和侍女怕是要吓半死。埃斯特盯着精致的野餐篮，突然饶有兴趣的打趣询问，这上面的蕾丝花边难道也是你亲手缝上去的吗？诺亚顿时慌了手脚，手忙脚乱的赶忙解释，这只是临时借来的篮子，自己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看着他慌张可爱的模样，埃斯特心里觉得无比有趣。二人一前一后漫步走到河边，看着眼前清澈宜人的风景，埃斯特忍不住大声夸赞起来。诺亚贴心的扶着他坐下，嘴上还假装绅士的打趣，久违的轻松氛围终于让他们彻底放下了拘束。埃斯特尝了一口三明治，直夸这味道简直美味至极，简直不敢相信这居然出自诺亚之手。诺亚有些不好意思的坦白，虽然过程有旁人指导，但他确实想亲自为他做点什么。接着他深情的发出一声感叹，以前只能通过信件联系，现在能这样面对面做着真的很棒。可这话一下子触动了埃斯特的心事，他顺势问出了藏在心中的疑惑，前几个月为什么一封信都没回过，自己甚至以为已经被他彻底遗忘了。诺亚一听急，忙开口辩解，解释当时周围眼线实在太多，根本没办法安全写信。可说到最关键的地方，他却突然停了下来。原来是皇储选拔正式开启了，为了补上之前耽误的时序，诺亚必须四处拉拢势力支持，同时也是为了全力保护埃斯特，才不得不切断所有书信往来。听到这里，埃斯特才恍然大悟，这意味着眼前的诺亚极有可能成为未来的帝国皇储。就在这时，诺亚忽然转过头来，认真的询问他最近过得开心吗？听到这句话，埃斯特微微愣住。在过去通游的岁月里，诺亚总是习惯在信尾问起这句平时而温暖的关心，瞬间将他的回忆拉回到了从前，就仿佛他比任何人都希望埃斯特能够获得真正的幸福。埃斯特认真沉思了片刻，父亲和哥哥们对自己关怀备至，平时学习和做事也过得非常充实，所以他是发自内心觉得自己现在确实过得很幸福。听到这个肯定的答案，诺亚悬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阳光明媚，两人就这么并肩而坐，原本一切都是如此温馨美好。可谁能想到，就在不远处的密林深处，早有一道阴沉暗黑的身影，正死死锁定着他们的一举一动。躲在树林深处的根本不是敌人，居然是偷偷跟过来的裘德和丹尼斯。看着埃斯特出门穿的那么漂亮，裘德这下彻底反应过来了，急得拉着丹尼斯直嚷嚷，那家伙该不会是妹妹的男朋友吧？丹尼斯赶忙让他小声一点。看着远处聊得火热的两个人，裘德心里这酸气直往外冒，怪不得妹妹最近都没空陪他。可那小子到底是从哪冒出来的，居然敢离埃斯特那么近？一旁的丹尼斯推了推眼镜，冷静观察了一阵，突然抛出一个重磅消息，如果自己没猜错，那男人的身份恐怕是个皇子。皇族的人怎么会跑来这种偏僻地方？裘德这下彻底懵了。丹尼斯在一旁冷静地回忆起来，这位七皇子不仅是皇储热门候选人，更离谱的是，他居然还是诺德伦矿山最大的股东。要知道，那座矿山原本是父亲送给埃斯特的礼物，这几年刚发展起来，连神殿都盯着。一个高高在上的皇子，怎么会无缘无故插手埃斯特的产业？再看着远处聊得正欢的两个人，看样子两人明显早就认识很多年了，背后的关系绝对不简单。裘德急的立马就要冲过去掀桌子，却被丹尼斯当场叫停。这要是贸然跑过去，被埃斯特发现，
他们一路跟踪，妹妹绝对得当场翻脸。为了不惹妹妹生气，两人只能压下火气，决定先撤，暗中把这小子的底细查个水落石出。树林里偷看的那2位终于撤退了，可河边这边气氛却突然变了。诺亚看着埃斯特突然凑得特别近，夸他的眼睛好看，这毫无征兆的贴过来，直接打得埃斯特措手不及。埃斯特赶忙伸出手一把将他推了回去，直嚷嚷说太吓人了。诺亚被推开，居然还觉得挺可惜。闹完这一出，埃斯特可没忘了正事，语气立马严肃起来，问他接下来是不是就要和三皇子那边硬碰硬了。诺亚坦白承认，接下来这的确会是一场硬仗。接着他顺口问了一句，自从上次葬礼之后还有没有见过三皇子？埃斯特摇了摇头说就见过那一次，可光是那一次的经历就让人心里极度不爽。那位三皇子根本不把别人当人看，完全随心所欲地控制别人。一想到这儿，埃斯特直接一把抓住诺亚，非常认真地叮嘱他，这次你绝对不能输，要是让那种家伙当上皇储，后果简直不敢想。埃斯特刚喊完，站在他这边，这才发现自己的手还死死抓着诺亚不放。他慌忙想要收回手，可还没等手抽回去，诺亚反手一把将他紧紧握住，坦言自己一点都不介意，让埃斯特就这么一直牵着。这下反倒让埃斯特慌了神，连忙解释刚才只是个误会。诺亚看着他这副模样，顺势把话题转到了他身上，想听听他最近过得怎么样。可话刚说出口，诺亚却突然老实交代说，其实是别人教他，少说话多倾听才能占主动。诺亚看着眼前的人，直接递上一句心里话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在他心里埃斯特永远都是第一位的。这句话一出，直接把埃斯特给说懵了。可还没等他缓过神来，诺亚又顺势开起了玩笑，叮嘱他以后对别的贵族少爷也得这么高冷，干脆谁都别理。埃斯特忍不住问他，你这是故意在逗我吧？诺亚倒是笑得灿烂，直言自己说的全是真心话。场景一转，来到了华丽的城堡里，难得大家能凑在一块吃顿早餐，毕竟这段时间平时里大伙都各自忙得不可开交。裘德突然打破沉默，开口问父亲，您知道关于七皇子的事吗？这话一出，整张餐桌的人全愣住了，埃斯特更是直接呛到直咳嗽。德温有些纳闷，问他怎么好端端问起这个。裘德赶忙解释说，这都是丹尼斯哥告诉他的，听说这位七皇子最近在皇宫里风头正盛。父亲淡淡的接了话，这倒不是假话，这几个月他的势力扩展的极快，甚至都被人提名为皇储候选人了。可裘德接下来的一句话才是重头戏，听说那位七皇子现在正住在诺德伦。埃斯特心里唰的一下凉了半截，还没等他想好怎么遮掩，裘德转头看向他，突然小声道了个歉，上次你偷着溜出门那天，我们其实偷偷跟过去了，正好看到你跟七皇子在一起。这句话一出，全场的气氛一下子降到了冰点。埃斯特这下彻底慌了神，他是万万没想到，那天哥哥们居然悄悄跟了一路，那岂不是意味着他和诺亚在一起的画面全被哥哥们给撞见了？父亲那边更是火冒三丈，那杀气腾腾的阵仗，压迫感直接拉满。这下该怎么跟父亲和哥哥们交代？看大家这反应，绝对是彻底想歪了。德温看着女儿，缓缓开口，当年我因人所求，才破例让你见七皇子，没想到你们如今竟私下见面。埃斯特顿时紧张的说不出话。德温叹了口气，语气缓和下来，我并不是要责怪你，只是担心你卷入皇室的浑水。那位身中诅咒的七皇子诺亚被流放多年，却突然回京，一露面就火速拉拢各方势力。在这个敏感的节骨眼上，他私下接触特尔西亚的千金，外人怎能不怀疑他的动机？听到父亲这番分析，埃斯特彻底愣在原地。虽然哥哥们的话有些偏激，但事情根本不是大家想的那样。德温无奈的叹了口气，大家不是在怪你，而是都在替你捏一把汗。自从七皇子诺亚回宫之后，皇子之间的夺嫡之争愈演愈烈，而我们特尔西亚家族向来只效忠皇帝，保持中立，偏偏在这个时候，七皇子却主动找上了你，这怎能不让人多想？利害关系被父亲直接点破，埃斯特这下彻底无言以对。面对家人的追问，埃斯特终于开口解释，自己只是碰巧遇到了诺亚，多年未见才简单叙旧，而且诺亚是他离开神殿后交到的第一个好朋友，大家真的不用过度担心。德温听后沉默了片刻，埃斯特，我能理解你的感受，但听父亲一句劝，以后必须和他保持距离。埃斯特刚想开口反驳，却被德温直接打断，体谅一下父亲的立场吧，在如今动荡的局势下，我只想保你一生平安。面对家人的连番叮嘱，埃斯特只能乖乖点头答应。裘德在一旁咬牙切齿，要是那小子再敢私下约你，我们绝对要全程盯着他。深夜，埃斯特独自待在房间，看着身旁的小白蛇叹气。家人对诺亚的误会实在太深，明明是自己主动去帮忙，根本不是诺亚在利用他。可这背后的真相，他又该怎么向家人解释？埃斯特轻轻抚摸着小白蛇，虽然心里觉得有些委屈，但他完全理解家人的顾虑，毕竟大家都是因为太爱他。看来以后要是再想见诺亚，不仅要提前向家里报备，还得刻意保持安全距离。不过诺亚当年被流放，短短3年就能带着势力杀回，甚至能与三皇子正面抗衡，这样的手段确实让人佩服。看着诺亚如此拼尽全力，埃斯特也彻底清醒过来，光靠积攒财力根本不够，要想彻底搬到神殿，自己必须主动出击了。他还记得前任圣女的葬礼，那些甚至没进过神殿的百姓，却哭得比任何人都伤心。圣女在百姓心中的影响力，就是神殿掌控帝国的最大靠山。面对神殿这棵根深蒂固的大树，凭自己的一己之力，真的能够撼动它吗？想到这里，
埃斯特有些发慌，甚至对自己产生了怀疑。身旁的小白蛇突然叫了一声，及时提醒他绝不能退缩，现在可不是说丧气话的时候，越是困难就越不能气馁。既然认清了眼前的形势，埃斯特下定决心要先把能查的事情查清楚，只有做好眼前的每一件事，才能真正保护好家人和自己。深夜宏伟的神殿圣堂内，卢卡斯和几位祭司正虔诚地向女神埃斯皮托斯祈祷。深夜的神殿议事厅里，几位大祭司正在暗中会面。卢卡斯率先打破了沉寂，询问大家是否收到了神谕。凯尔表情严肃地回应，神谕里写得很清楚，新圣女降生在7月的星空下。特蕾莎也赶忙补充道，这位大人出自东方的贵族世家。随着神谕被拼凑完整，新圣女的特征也清晰起来。她有着大地般的灰褐色长发，以及像花朵一样的粉红色眼睛。听到这里，所有人鸦雀无声，因为这些外貌特征与神殿推举的人选完全不符。特蕾莎沉声说出残酷事实，这下可以彻底确定，现在的拉维恩根本就不是真正的圣女。几位祭司越讨论越心虚，有人刚顺口提起圣女的名字，就被特蕾莎厉声呵斥。在神殿规矩重于一切，大家心里都十分清楚，如果真的存在另一个圣女，不仅拉维恩的位置保不住，神殿和贵族的利益也会彻底崩盘。在一片慌乱的议论声中，卢卡斯却显得出奇冷静，他直接冷冷地撂下一句话：现在的一切什么都不用变，拉维恩依旧是名义上的圣女。至于那个真正拥有神谕的女孩，卢卡斯嘴角勾起一丝邪笑。神殿当然要把她找出来，但绝不是为了尊她为主，而是要神不知鬼不觉的让她彻底沦为神殿的傀儡。要明白，神殿能有今天，全靠布拉翁斯家族在背后撑腰，这个铁打的事实，谁敢轻易动摇？不管神谕里的女孩是谁，下一任圣女都必须是拉维恩。比起底细不明的民间丫头，名门出身的拉维恩才是支撑帝国信仰的最佳人选。若让身份成谜的人当圣女，只会给帝国带来无穷后患。这番话说到众人心坎里，大家纷纷点头附和，悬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在这群神殿高层眼里，神谕真假根本不重要，家族利益和权势才是唯一的筹码。说白了，神殿这群人权势利益至上，为了稳住贵族势力，拉维恩的圣女之位绝不能动摇。但为了防止节外生枝，他们打算在仪式举办之前，把那个神谕女孩彻底找出来。神殿上下顿时忙活开来。镜头一转，拉维恩正走在神殿走廊上，看着周围破旧的建筑，心里充满抱怨。那些捐给神殿的钱都去哪了？在破败处举办仪式，圣女的脸面还往哪贴？正当他心里犯嘀咕时，手下修女急忙跑了过来。修女上前关切询问，拉维恩顺势叹气，装出一副忧国忧民的模样，直言过阵子就是救治仪式，若不把破旧神殿好好翻新，只会给神殿脸面抹黑。修女大惊失色，提醒这事须经长老会批准。拉维恩根本不予理会，强行把布置任务塞给修女，完全不给对方拒绝的机会。表面上装得温柔大方，转过身心里全是嫌弃，只觉这群修女办事笨手笨脚，一点眼力见都没有。还没等他走远，远处的异样动静突然吸引了他的注意。拉维恩刚走到走廊，就被前方的侍卫吸引注意，他竟然直接叫住了对方。这一喊把侍卫卡利德吓了一跳，旁边的同伴更是一脸懵。高高在上的拉维恩怎会认识底层的侍卫？拉维恩表面客客气气，目的却绝不简单。他直接叫出卡利德的名字，随后抛出一个重磅炸弹：你还记得那个叫戴娜的孩子吧？关于那个孩子，我有话要对你说。镜头一转，奢华书房的桌案上悄然落下了一封密信。听完手下的汇报，布拉翁斯公爵彻底坐不住了。神谕中的圣女居然不是拉维恩。黑衣人跪在地上面露难色，直言这消息来自神殿高层。神谕中提到的特质，拉维恩身上一点都没有。这一代的圣女恐怕真的另有其人。听到这个结论，男人根本无法接受。布拉翁斯家族与帝国历史同在，初代圣女曾许下誓言，祝福将永远眷顾布拉翁斯家，这项传统几百年来从未中断。按理说，第15代圣女绝对只能是拉维恩才对，为何偏偏到了这一代就出了差错？可事实不容反驳，那位拥有灰褐色长发的神谕女孩早已悄然降临世间。看着描述中的画面，男人整个人都坐不住了。难不成预言是真的？真正的第15代圣女居然真的另有其人？镜头转到现在，埃斯特带人来到领地最偏远的地方，这里处于两家交界边缘，放眼望去破败的跟贫民窟没两样。因为偏远又没有神殿庇护，一旦遇到魔兽袭扰或疾病，老百姓就只能硬扛，伤亡惨重的让人心惊。按帝国规矩救济百姓需经神殿批准，领主家族想管也插不上手。可看着眼前的惨状，埃斯特心里很清楚，这背后的水比想象中更深。这里是两家领地交界的贫民窟，原本埃斯特只是好奇，想来看看贫民窟孩子的现状。此前在哥哥陪同下看过的那些地方还算过得去，可眼前这片废墟，比他小时候住的地方还要凄惨。身边的裘德低声提醒，把兜帽拉好，这次只带了几个侍卫，且都留在了村口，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埃斯特越看心里越凉，这里完全处于无人过问的绝望状态，光靠单纯捐赠钱物根本改变不了任何事情，甚至连基本温饱都保证不了，更别提孩子的健康与教育。就在他一筹莫展时，突发状况打破了平静，一个小孩猛地撞上埃斯特，随后撒腿就跑。裘德顿时急了，连忙询问埃斯特是否受伤。那小子撞了人连道歉都没有，跑得倒挺快。可埃斯特站稳之后，整个人却彻底愣住了，他断断续续的吐出几个字：大麻烦来了。裘德有些摸不着头脑，连忙追问到底出了什么大麻烦。埃斯特支支吾吾，这才说出了真相，刚才撞他的那个小孩居然是个小偷。
他刚才感觉身上动了一下，等回过神来仔细一摸，随身带着的金币袋子已经被那小子顺走了。这话一出，身边的人彻底懵了，在这穷乡僻壤的地方丢了重金，这下事情可彻底闹大了。